陛下，您看此人如何？像，真像，简直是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恍惚间，正义耳边突然响起了2道截然不同的声音，一道尖锐，一道沙哑。嘿嘿嘿，陛下，此人可是我等费尽千辛万苦才找到的，有了此人，陛下就可以安枕无忧了。尖锐声音响起，明显带着讨好。呵呵呵，此事大半干得不错，朕自有奖赏。咳咳。沙哑声音干咳了一声，又道：就是有些黑，身形也削瘦些，气质和朕有些不一样。陛下乃是真龙天子，山野村夫，能长得和陛下有3分像，就已经是天大的福气了，又岂能真的和陛下相提并论？尖锐声音继续道：陛下您放心，将此人多养上些时日，自会变得和陛下一般无二。奴婢再找人教授他一些礼仪常识，多多培养，自会为陛下您分忧解难的。如此甚好。正义挣扎了一下，眼前终于是渗出了一丝微弱的光芒，很快就清醒了过来。这才发现眼前居然是一座雕龙画凤、造型十分精致的房间，而他眼前也站立着2道截然不同的身影。一人年约40，面庞白净，下颌无须，身穿紫色蟒袍，手持拂尘，腰身微曲，满脸堆笑，妥妥的太监模样。而另一人则年约20，身形削瘦，面色红润，身上居然穿着明黄色的五爪龙袍，眼神十分明亮，正好奇地打量着自己。你们是什么人？陛下，此人醒了。太监人影上前一步道：大胆，来之前咱家交代你的事情都忘了吗？还不快快见过陛下？正义脑袋一晃，随即一股陌生的记忆很快就充斥在了他的脑海中。原来自己穿越了。前一晚上自己还在宿舍通宵玩游戏，下一秒就出现在了这个名为大禹的国家。记忆中自己只是一个山野村夫，名字居然和自己一样，也叫做正义。一日进城卖柴时，突然被人掳掠而走，由专人看管，一路蒙面被带到了这里。后来才知道，自己居然因为长相和大禹陛下有9分相似，被郑王身边的大太监王忠义看中，秘密将自己抓入皇宫，做那皇帝影子之事。所谓影子，便是替身，专门为皇帝处理一些不必要亲身涉险的事情和地方。根据正义自己理解，这个世界有些类似于前世的春秋战国时期，10几个国家互相倾轧征伐，大战时常发生。有皇帝、亲王、诸侯会特地培养或者寻找和自己相似的人作为影子，以保证自身安全。而此时的正义，无疑就是被大禹当今皇帝郑永帝郑元洛寻来的影子。这不就和前世自己曾经看过的那个电影一样吗？艾大半不必紧张，郑永帝摆手道：此人将成为寡人的影子，又岂能做一些卑微跪地之事？以后若是习惯了，又如何替代寡人？陛下英明，像，还真像，寡人从未见过有如此相似之人。郑永帝啧啧称奇，随即道：正义是吧？以后你就是朕的影子了，只要你乖乖听话，朕保你一世荣华富贵。正义这时也反应了过来，既来之则安之，先把当前危机度过去再说，不能让眼前2人发现自己已经不是原来的正义，只能是装着惶恐不安，紧张道：是，草民知道了。不错，声音也有几分相似，不过语调往下压更像了。王忠义卑微道：陛下圣明。对了，陛下，奴婢已经叫来了进士房的总管，由他亲自为正义施展宫刑，保证3日便可下床，到时候奴婢会亲自带人教导正义的。什么？宫刑？草了，这老小子要阉了我！正义这才反应了过来，皇宫之中除了未成年的皇子和轮值的侍卫外，只能有一个男人，那便是皇帝。而自己要成为皇帝的影子，就要待在皇宫中。想要一直待在皇宫中，就不能是男人，只能是太监。不要啊，老子还是处男呢。郑永帝开口了，被人发现了此人又该如何？影子自该是隐秘的，如今知晓正义身份的，除了眼前的郑永帝和大太监王忠义外，就再无3人。将正义请来的那几位侍卫早已经被秘密解决。陛下放心，只需要给此人戴上面具就可，再严令任何人不得探寻此人身份。如此，郑永帝开口道：先不近身，此人寡人还有大用。正义这才长舒了一口气，保住了弟弟，其他是什么都好说。这是王忠义迟疑了一下，很快就想起了什么，默然无语。大半，此人就交给你了，从明日起便教导此人一些规矩。郑永帝道：3个月后前往太庙祭祀祈福之事，便由此人前去。是，陛下。郑永帝走了，大太监王忠义在留下了几句半许诺和半威胁的话之后也走了。临走前还吩咐了驻守在房间周围的侍卫，一旦其内有人要离开，格杀勿论的命令。真是头疼，怎么穿到这个世界了？正义揉了揉脑袋，倒在了床上。
稍微想了想，又从记忆中得知这个世界居然是个武道世界，有武者飞檐走壁，非伤人不在话下，更有传说中的先天高手气贯长虹，遇见杀人于万军当中取上将首级不在话下，侠以武犯禁。正因为有这些武道强人的存在，经常犯下累累血案，甚至有皇帝被武道强人所刺杀，先皇就是死在刺客刺杀之下的。正因为如此，才证明了影子的重要性。人在皇宫，不是太监，也不是皇帝，该怎么办？在线等，挺急的。正义微微抬起了头，系统，身为熬夜党，骨灰级书虫，当然知道穿越者的必备法宝了。几息后没反应，他又抬起了手臂，没戒指啊，腰上也没什么玉佩、玉珠。老爷爷没反应。神仙看看身上也没纹身。妖怪几息后，正义脸色一变，又尝试了一下深蓝、主神空间、穿越，整个人跟跳大神一样蹦来蹦去，根本没什么反应。正当正义有些绝望的时候，一道明亮的黑白两色光芒突然在他脑海中迸发，那是一面镜子，或者说一面青铜色古镜。与此同时，一股微弱的精神波动出现在了他的脑海中，名称阴阳宝剑。根脚混沌中孕育的第一面古镜，可随着岁月流逝而成长，吸纳阴阳二气，穿越岁月长河，照应诸天万界，赋予宿主无穷伟力。命主正义，天赋阴阳。这阴阳宝剑，金手指，这就是我的金手指。正义一翻身坐了起来，仔细地观察着脑海中的景象。那是一面青铜古镜，直径约有10寸，厚度也有半寸。细细看去，宝剑正面是黄铜色镜面，仿佛照应着什么，却什么都看不清。宝剑背后上还有大量玄奥的纹路，充斥着莫名的气息。细细看去，像是日月星辰，又像是山川河流，十分古怪。阴阳宝剑，天赋是阴阳，阴阳是什么？阴阳人。正义喃喃道，想起了刚刚走出去的太监王忠义，语气中全是古怪和疑惑。不管怎么样，阴阳宝剑是我的金手指，始终要搞明白它的作用。至少我现在身处皇宫，对皇帝还有用，不会莫名其妙被干掉。想一想这个动乱的世界，连皇帝都要寻找影子保命，可想而知普通人过得该如何凄惨。正义来到窗前，发现窗户都是被人锁死的，只能隐约望见远处的天空。阴阳宝剑不知道有什么作用，最好的办法就是找个安全的地方藏起来，搞清楚它的作用。但我又处于皇宫之内，还是皇帝的影子，危险。想想历史上的皇帝还有影子的下场，他就不寒而栗。我不能就这么便宜死了，我要练武。这个世界可是有着武道之路的，想避免被杀或者病死、毒死之类的意外，就得踏入武道先天绝世高手。到时候哪怕是有万军围杀，我也能从容离去。想到这里，正义心里暗暗下定了决心。还好我现在是皇帝的影子，可以暂时借助他的权势来修炼武道。若是穿越成太监什么的，那才是欲哭无泪。就算是能荣华富贵，有个鸟用。不过影子这个身份实在是太尴尬了，随时都会成为替死鬼，除非能成为真正的皇帝。先不急，暂时还是安全的。我毕竟是影子，哪怕出去也会在侍卫的守卫下先练武。他在房间转了转，很快就又回到了床边。这房子虽然古色古香，而且十分幽静，但毕竟只有100多个平方，一眼就能看完，没什么意思，只能是等明天了。第二天一大早，王忠义果然带着一个白胡子老头来找自己了。此人是陈玉书陈老夫子，乃是翰林院学士，今日就由他来教导你的学识。陈老夫子可是正安8年状元，你可要跟随陈老夫子好好学习。是，王公公。此时的正义脸上已经戴上了一张古怪的面具，薄如蝉翼，完美的覆盖了他的脸庞，外表却是一个面容僵硬的中年男子。陈老夫子奇怪地看了一眼正义，他也搞不懂正义是什么人，只是忠实地完成自己的任务。今日老夫所讲内容为《论语·学而第一》。那个陈老夫子，我不认字。陈老夫子和王忠义面面相觑，正义也是无奈。这个世界的文字和前世的文字十分相似，但又截然不同。王忠义也是哑然失笑，毕竟是山野村夫，而且孤身一人，又从何学的文字？陈老夫子，先从最基础的学起吧。这是。陈老夫子只能无奈的点头，重新教起了最基础的文字。很快，半天时间一晃而过，正义也是学会了上百个文字。毕竟都是象形文字，殊途同归。不过他并未展示出来，
只是尝试写出了10来个字。不错。王忠义见此也是微微点头，悟性不错，接下来便学习宫廷礼仪吧。这次换了个礼部官员，为正义讲解一些必要的宫廷礼仪。这期间，王忠义也是经常不在，毕竟他是郑永帝的心腹，不可能一直陪在正义身边。接下来几天的时间，正义一直在学习这个世界的文化常识和宫廷礼仪，同时还在接触一些朝廷知识。毕竟他要做皇帝影子，势必要接触到朝廷。除此之外，他的饭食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什么人参鹿茸、熊掌燕窝，各种珍贵食材都任由他食用。短短10天时间，他的体型就开始充盈起来，皮肤气色也发生了变化。这一日，正义在王忠义的带领下，大早上卯时大概5、6点的时候，就穿着一身太监服饰，居然踏入了太和殿。这里可是皇帝和文武百官商议政事的地方。大早上5点就把人喊醒，太特么没有人性了。要是自己做了皇帝，上朝，百官跪拜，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有事启奏，无事退朝。臣有本启奏。一个穿着朱红色朝服的老头跪了下去，启奏陛下：清河郡大旱3年，颗粒无数，百姓一子而食，为恐生大变，还望陛下下旨赈灾，令免除清河郡今年赋税。准奏。陛下万万不可！又有个老头跳了出来：陛下，赋税乃是国家重视，万万不可随意免除。王忠义悄悄后退，来到正义身边，低声道：第一个大臣乃是礼部侍郎赵俊，清河赵家出身；第二人则是吏部侍郎田文镜，还有此人是御史大夫王贺。正义这才恍然大悟，原来今日自己的任务是认识这满朝文武。王忠义又悄悄道：这几日你一直跟在咱家身边，咱家带你认识这满朝文武。是，王公公。嘿嘿嘿，今日还有一场好戏呢。什么？很快，王忠义口中的好戏来了。启奏陛下，又有一身穿青色朝服的中年男子走了出来，恭敬道：唐王谋逆，其党羽一干人等已经尽数被捉拿归案，请陛下判夺。此人乃是皇城司统领马敬武，乃是陛下心腹。王忠义道：你的身份连此人也不知晓？正义心头一凛，皇城司不就是特务机构？郑永帝声音不含一丝感情道：唐王郑元彻谋逆，但毕竟是朕的亲兄弟，先帝在时曾教导朕要兄友弟恭，唐王不忠，朕不能不义，褫夺唐王一切封号，流放南越郡。南越郡乃是大于新晋开发出来的郡城，归顺大于不足30年。其地路途遥远，瘴气毒气繁多，野兽出没，传闻还有鬼物游荡。且此地山野之民极难驯服，经常冲击府衙。20余年间，死在南越郡的官员已经有100余人，流放南越基本上等同于死人了。唐王幕僚、母族、妻族及其余人等诛9族，唐王谋逆。这是郑永帝登基后所经历的谋逆大案。2年前，郑永帝登基，当时有资格与郑永帝争夺皇位的，正是当时的唐王郑元彻。其母族乃是琅琊郡大族孙家，更有贵妃之位。唐王本人更是从小接触军事，在军中历练10余年，在军中有极大声望。谁知最后坐稳皇位的竟是郑永帝。为夺皇位，唐王甚至引兵冲击皇宫，却被当朝宰相杨玄肃击败，兵败被捕。因其谋逆干系到了大量朝中官员，尤其是镇守凉州、滨州的镇北军，是以拖了2年之久才有了结果。唐王一脉，除唐王本人被流放南越郡外，其余一干人等全部被诛9族。这是郑永帝登基以来第一件大事，是以引起了整个大禹震动，甚至于周围数个国家也引起了不少议论。杨玄肃，正义望了一眼大殿下所有朱红色官袍为首的中年男子，此人年约60，发须皆白，但眼神明亮，精神高昂，明显是位武道高手。他便是当朝宰相杨玄肃。传闻郑永帝之所以能登基为皇，一切都因为他得到了杨玄肃的支持。正永3年3月16，唐王一脉官员、幕僚等亲眷超6000人被斩首示众，人头滚滚，血流成河。尤其是唐王老师当士大儒唐孝祖，更因为在狱中大骂郑永帝，被凌迟处死，其族更是被诛了10族。此案震惊天下，使得百官侧目，郑永帝名望煊赫滔天，一时无两。诛10族啊，这唐孝祖还真是孝顺啊，足以名留青史了。房间内，正义称奇。可不是，一旁的王忠义也是笑呵呵道：这唐孝祖啊，以前可是陛下的幕僚，却因为一些事情投靠了唐王，没想到笑到最后的可是陛下。陛下深恨着唐孝祖，
原本还想着唐孝祖能回心转意，没想到此人却依旧在狱中大骂陛下。盛怒之下，陛下不得不……说着，王忠义还伸手做了个下切的动作。朱十族，公公英明。郑义凑了过来，小声道：“公公可否知道陛下因为什么原因才和这唐孝祖分崩离析？”王忠义瞥了他一眼，道：“郑义啊，咱家看你机灵好学，又因为你的身份才告诉你一些事情。这唐孝祖已死，你以后再也见不着他，又何必知道这么多呢？”郑义心头一突，连忙道：“公公教训的事，不知今日公公。今日任务便是带你巡视皇宫，告诉你一些陛下经常去的地方，免得到时候搞错了。”是，公公。在王忠义的带领下，郑义了3天时间，将大半个皇宫转了一圈。那是太和殿，陛下和诸位大臣举行朝会的地方；那是永寿宫，太后居住的地方。以后会带你进去熟悉一下太后和太后身边的人。那是乾熙宫，没事别往那里去，那可是冷宫，里面都是一群疯女人。那是坤宁宫，皇后娘娘居所，皇后娘娘可是太后娘娘的侄女儿，与陛下从小便相识，小心别被她认出来了。那里是交房殿，崔贵妃居所，崔贵妃出身清河崔家，乃是陛下最宠爱的妃子。一圈下来，郑义发现了一个奇怪的事情，这位郑永帝实在是太勤快了，一天12个时辰，几乎有8、9个时辰都在处理政务，前往后宫的次数屈指可数。而后宫的妃子数量也是极少，除了皇后崔贵妃外，就只有另外3位妃子之位。至于之下的嫔位、贵人、才人等，他并不知晓。仿佛是看出了郑义的疑问，王忠义道：“陛下新登，勤于政事，对于后宫之事并不怎么上心，是以后宫女子稀少，牵扯到皇家秘闻，郑义不敢多问。”经过这几天的相处，郑义稍微摸清了一些王忠义的脾性，再加上和其他小太监、小宫女的闲聊，也大概得知了王忠义和郑永帝的关系。在郑永帝还是晋王的时候，王忠义便是郑永帝的贴身太监。一朝登基，王忠义也是鸡犬升天，成了大于皇宫大监，掌管整个皇宫。不敢说权势滔天，但也是2、3人之下，万人之上。对于郑永帝也是十分忠心。综合自身因素，考虑了好几天的郑义，还是将想要学武的事情告诉给了王忠义。毕竟身在皇宫，身边时刻都有太监监视，他的所作所为根本逃不脱王忠义的眼睛。既然如此，何不摆明了说？学武。王忠义上下打量着郑义，眼神阴晴不定，嘴角还带着若有若无的笑容。你想学武？郑义忐忑不安道：“是的，王公公，我想的是，万一遇到刺杀时，我还能自保，好以后继续为陛下效力。咱家不管你想要练武，所为何事，记住你的身份。”王忠义冷声道，随即一把抓住郑义肩膀，双手飞速在他身上摸索了起来。郑义这时眼神才大变，这看似弱不禁风的王忠义，居然也是一位武道高手。哼！数息后，王忠义冷喝一声道：“骨龄已大，经脉闭合，根骨下等，就算是给你这天下最高明的内功心法，也练不出什么玩意儿，最多练一些下等的横练功法而已。人分3、6、9等，武道功法嘛，当然也分3、6、9等了。最上等着，当然是高明的内功心法了。比如说太医道的长春功，金蝉寺的转轮经，又或者拜月教的9转轮回功等等，都是名震武林的内功心法。想要练习这些高明功法，根骨、悟性、机缘缺一不可。如今名震天下的那些宗师、先天高手，超过9成9都是修炼内功心法的人。而肉身横练之法，像什么金钟罩、铁布衫、铁砂掌、五虎断门刀等等，都是一些大陆货色。王忠义沉默数息后道：“陛下年轻时也曾练习过武道，等咱家禀告给陛下后，再由陛下定夺。”郑义大喜道：“多谢王公公。”深夜，太和殿，郑永帝惊讶道：“你说什么？影子要练武？”“是的，陛下。”王忠义迟疑道：“陛下，奴婢看这小子有着其他心思，要不……”先不急。郑永帝沉思数息后道：“让他练，不过只能练横练之法，高明的内功心法不要教给他。长春功吧，只是太医道的养生功法，能滋润气血，延长寿命。朕也练过，找到一个合适的影子不容易，不能随意浪费了。”“这是陛下。”突然这时候，门外传来一道声音：“谁？”“回陛下，奴婢进士房总管赵大海，奉太后之命给陛下送来了今夜的嫔妃牌子，请陛下翻牌子。”很快，一个体型微胖的太监走了进来，手上木盘上还放着几块标志着妃子的牌子。郑永帝原本平静的脸色，很快就变得烦躁起来，甚至有些厌恶。他摆摆手道：“朕今夜还要与大臣商议边境战事，你退下吧。”“这，陛下，太后那里。”“退下。”“是。
待进士房太监离开后，郑永帝问道：“八伴，让你准备的事准备的如何了？”王忠义连忙道：“陛下放心，人选已经准备好，乃是一心进宫的女子，出身青州，由青州泰山郡郡守李如言所献。如今青州大旱，不少黎民百姓都卖儿卖女，死女便是。”青州吗？郑永帝摇头道：“先解决朝中之事，青州之事可暂缓。”是，带他去吧。若真能如此的话。是，陛下。王公公，这是带我去哪？黑夜中，郑义奇怪地问道。他本来都准备睡了，谁知王忠义突然找到了他，还让他穿上了龙袍，也不知道干嘛去。嘘，陛下，马上到了。陛下。郑义心中一动，这时候他是皇帝了。他偷偷地看了看四周，脑子里已经在想着逃跑路线了。很快他就被带到了一处巨大的宫殿内，宫殿灯火通明，一对又一对小太监、小宫女四处游走。一看到郑义来，几乎所有人都跪地拜道：“陛下万福，起来吧。”王忠义一甩拂尘，淡声道。二人继续前行，来到了一处精致的房间内，招手示意房间内的宫女太监出去后，王忠义小声道：“陛下，今日您便在此地休息吧。”啊，没任务。王忠义眼神古怪，低声道：“小子，今夜你可是要享福了。”说罢便招招手，随行的两位侍女立刻走了进来。为陛下宽衣。诺。两个只有16、17岁，长得也十分可人的小宫女，两双小手当即在郑义身上游走了起来，很快就将他脱的只剩下亵衣。搞什么啊？郑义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低声道：“王公公，今晚这是搞什么鬼啊？”王忠义道：“安心睡觉就行了，有什么事咱家会在门口守着的。”说完便走了，只留下莫名其妙的郑义。奇怪，算了，睡觉。他顺手拉过旁边的被子躺了下来，说是睡觉，但暗中却还是睁开了双眼，时刻注意着周围的环境。不多时，正当他迷迷糊糊的时候，房间又被人吱啊一声推开，好几个人走了进来。郑义连忙坐起身，却见王忠义带头4个小太监扛着一床被子走了进来。王忠义连忙伸手向下压，示意郑义躺下。很快4个低头的小太监将肩膀上的被子放在了床上，跪地行礼后又走了出去。王忠义道：“陛下，早些休息吧。”说完也走了出去，顺手还闭上了房门。看着这陌生而又熟悉的情景，他哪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借住！靠！郑永帝和王忠义居然给自己送女人，这不就是前世那些宫斗剧当中那些嫔妃贵人小主的出场方式吗？果不其然，那被卷起来的被子突然蠕动了起来，一个黑发如瀑、皮肤嫩白的女子从他脚下的被子钻了进来，慢慢地拱到了自己身前。感受着温热颤抖的娇躯，郑义也不禁倒吸了一口凉气。陛下！娇嫩的声音响起，当即使得郑义回神。你是？此时的少女虽然还有些清秀可爱，但脸上满是通红，含情脉脉地看了一眼郑义。陛下，奴婢闭合，还请您怜惜。交泰殿另一间内室，郑永帝面色阴沉，烛光跳跃，照映在他削瘦的脸上，显得越发难看。吱啊一声，王忠义推门走了进来。陛下，事情可办妥了，那人已经送进去了，想必现在……王忠义说了半截，郑永帝面色如常道：“为了大于天下，朕只能如此。影子，一辈子只能是影子，哪怕是他的儿子。”王忠义躬身道：“陛下放心，此事不会有第4个人知晓。想必今夜之后，朝堂流言便会退却。那宫女真能怀孕，那谣言也会不攻自破。若是能产下皇子……”郑永帝瞥了他一眼，冷漠道：“皇子，如若他真能产下皇子，那便是我大于王朝下一任君主，届时影子就没有必要存在了。”王忠义连忙跪下叩头道：“是，陛下。”半个时辰后，有进士房太监在门口小声喊道：“陛下，陛下，时间差不多了，您……”王忠义赶了过来，挥手示意进士房太监退下。王公公，陛下这……陛下兴致正浓，不必打扰。是，王公公。又半个时辰后，房间内终于没了动静。王忠义微微点头，进士房太监连忙道：“陛下，时间到了，奴婢们进来了。”等了熟悉后，数名太监依次而入，将碧荷重新包了起来。郑义面色也有些尴尬，看着这好几个太监，还有面色潮红、满脸羞意的碧荷。陛下，留还是不留？郑义这才想起来，这些都是嫔妃侍寝的规矩，只有留什么，那当然是好东西了。还没等他说什么，王忠义就道：“当然要留了，先送他回宫。”是。进士房太监望向郑义，躬身道：“陛下，奴婢告退。”
随后几人抬着碧荷离开，迅速退了下去。很快房间内就只剩下了郑义和王忠义二人。王公公，这滋味如何？郑义尴尬道：还好。这可是你天大的福分。王忠义半威胁半羡慕道：天家的女子，以后任你品尝，这可是你小子18辈子都修不来的福分。如果能诞下一男半女，那可是大于朝未来的太子皇帝。郑义连忙道：王公公您放心，小人一辈子都会对陛下忠心耿耿，绝无二心。你很聪明，聪明人才能活得更久。王忠义道：好好休息吧，不要乱跑，也不要乱说。是。待王忠义离开后，郑义脸色终于是变了。糟了，替皇帝生孩子，这特么什么事啊？那郑永帝脑子被驴踢了，还是说他是个太监？郑义心思一转，想到了这段时间在宫里听到的小道消息。登基3年，只有一后四妃看，而且勤于政事，很少前往后宫。最主要的是，郑永帝年近而立之年，居然没有一个孩子，哪怕是公主也没有。没想到郑永帝居然想出了这么个方法，让自己代替他去完成皇帝的工作，睡皇帝的女人。这特么不就是会乱后宫？这件事就算是不传出去，他迟早也是个死。不管是皇帝的威严、皇家的清誉，亦或者男人的面子，他都必须死。等碧荷怀孕或者是产子，最晚则是产下皇子，到时候我必死无疑呀。不过还好，郑义强行使自己安静了下来，眼神则开始变得兴奋起来。要是之前我可能没办法，只能等死，但是现在我好像搞清楚了阴阳宝剑的作用。就在刚刚，他和碧荷完成成人之礼时，脑海中的阴阳宝剑终于是有了动静。郑义躺在床上，心神重新深入脑海，阴阳宝剑依旧静静地漂浮着，不同的是，有2道古怪的气息一直萦绕在镜子背面，正被逐渐吸收。这是什么东西？郑义语气有些奇怪。在第一次和碧荷完成成人之礼时，他就感觉到了脑海中阴阳宝剑的震动。他刚开始还没注意，还以为是幻觉，所以拉着碧荷又来了一遍。完事之后，果然又是一股古怪的气息出现在了阴阳宝剑之内。阴阳宝剑，阴阳宝剑，怪不得叫做阴阳，原来是要女人啊。不过这到底有什么用？他屏息凝神，注意力一直放在阴阳宝剑上。很快，伴随着这2道气息的融入，阴阳宝剑背面一道纹，颜色变得更深一些。随即一道道字迹出现在了阴阳宝剑的镜面上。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6。吸收纯阴之气，习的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吸收阴之气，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内力加5。吸收阴之气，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内力加1。这……郑义下意识眨巴着眼睛，这什么玩意儿？寿命增加16岁，还有习得白莲轮回降世神功，这名字怎么这么奇怪？白莲教，卧槽！诸天万界第一造反教派啊！论造反，谁都没他们专业。不对，我特么是研究阴阳宝剑的能力啊！郑义连忙收敛心神，开始集中精神观察起了阴阳宝剑。寿命增加，还有内力增加，也就是说，我和女子双修能增加寿命，还有获得她所修行地功法和内力。但为什么第一次有5点内力，第二次只有1点？只有第一次有效，或者说处子，那岂不是说我只要不断的和女子双修？情报不足，没办法查明啊。他心思一动，突然道：镜子啊镜子，能不能显示一下我现在的实力？就像是游戏属性一样。阴阳宝剑仿佛听懂了他的意思，镜面再次一闪，出现了一行行字迹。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58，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1层6100，综合实力不入流。看着阴阳宝剑的说明，正义很快就捋清楚了它的用处。寿命58点，这还是加了16点的原因。难道说我本来只能活42岁？靠，这么短命！不过我却依靠双修，额外获得了16点寿命。也就是说，每次双修，我都能从女方身上获得好处，但好处可能会根据双方好感度、当前状态或者是功法难易程度而决定的。第一次能获得寿命，第二次就只有功法内力了。正义喃喃道：看来我有了反抗的本钱了，只要不断的双修，就能获得寿命和功法熟练度，增加寿命，长生在望。功法熟练度，那先定个小目标，先修他的宗师境界。正永3年4月6日，大于发生了一件大事。唐王在被押送到南越郡的时候，途经牛头山时，居然碰到了一群山贼袭击。押送官兵
和这群山贼鏖战1个时辰后，居然狼狈退走，唐王被杀。这件事在大禹引起了轩然大波，几乎所有人都认为是郑勇地下的手。但这件事很快又被另一件事给淹没了下去。要打仗了。因唐王被杀，镇守凉州、滨州的镇北军居然有一步哗变，引得整个凉州、滨州大乱。与大禹凉州、滨州相接壤的乃是吴国。吴国民风彪悍，擅长骑射，趁大禹处理唐王和镇北军之事时，吴国3王子亲率铁骑跨入凉州，连下12城，掳掠人口，金银牛羊无数。因镇北军哗变，凉、滨2州居然无可战之兵，只能任由吴国之人在大禹境内随意掳掠。当日郑永帝连忙调集青州、云州、海州3州兵力前往凉、滨2州镇压叛乱，同时抵御吴国。这些事都和郑义没有关系。此时的他正在皇宫教场内跟随王忠义习武。这位是供奉院金牌供奉杨绍勇，以后你就跟着他学武吧。王忠义背后跟着一位体型魁梧、眼神明亮的中年男子。以正义的眼神来看，眼前这位杨绍勇完全担得起武林高手4个大字。眉目如剑，双臂孔武有力，气度不凡。杨绍勇心中也有些奇怪，本来在衙门好好当差的，谁知道却被王忠义这位大太监找了去，言明是要教导某人学武。之前他还以为是要为某位亲王之子、大臣之子等教导，没想到直接被带入到了皇宫。正义微微点头道：“以后多多麻烦杨师傅了。”杨绍勇心中猜测，连忙道：“不敢当，贵人，以后属下会每日进宫教导您1个时辰，您看。”2人纷纷望向了王忠义。王忠义淡漠道：“只要不误了陛下的事就成，每日未时进宫，不可随意游荡，明白吗？”杨绍勇连忙道：“是。”王公公。王忠义离开，杨绍勇这才道：“敢问贵人之前学过何种武功？”正义摇头道：“一个也没学过，不知属下可否为贵人检查一下根骨？”可以。杨绍勇猜不透正义的身份，只能是以贵人相称。而正义呢，也不可能说明自己的身份。数息后，杨绍勇尴尬地退了回来。根骨下等，这怎么练？而且他还发现了一件事，正义脸上居然戴着人皮面具。虽然是上等的人皮面具，但是对于他这种久经江湖考验的武林高手来说，一眼就能看穿。不过这都是皇家之事，他可不敢随意打听。沉吟数息后，杨绍勇道：“贵人，王公公命属下教导你的武学名称为武林断体术，还望贵人能用心修行。”武林断体术。正义眼神一亮道：“有什么说法？”武林者，乃虎、鹤、蛇、鹰、猿等5种生灵为主，观测其动作与神态而研究出的一种武道功法。按此功法修行，可掌握5种不同拳法与腿法，同时夹杂相对应的呼吸法与药语，可锤炼武者体魄，打下基础。虎之凶猛，鹤之灵动，蛇之狡诈，鹰之敏捷，猿之暴虐，均在其中。同时，此功法也是吴大禹王室最擅长之炼体之法。达官贵人、皇亲国戚几乎每人都会学习。原来如此。正义点头道：“还请杨师傅教我。”是，贵人。杨绍勇恭敬道，随即展开身形道：“首次接触武道者，手中练腿与下盘，请贵人先扎一炷香的马步。”啊，扎马步。杨绍勇示范了一下，正义也只能是跟着练习。大日高照，2人一教一学，时间很快便过去。第2日继续练习。刚开始正义还有些不习惯，不过一想到为了活下去，只能是咬牙坚持。马步、踢腿、提锁、打熬力气。刚开始杨绍勇根本没有教导武林断体术，而是教导一些基础的练武方法。练完之后，正义回到房间后还偷偷练习俯卧撑、蛙跳、开合跳等锻炼方式，再加上吃好喝好，晚上还有小侍女伺候的药浴，体魄飞速增长。直到10日后，杨绍勇才点头道：“贵人，你的体魄已经练得差不多了，今日我便教导你真正的武道功法——武林断体术。”虎拳多以爪功为主，仿效猛虎扑食、跳跃而形成的拳法，手重刚猛。杨绍勇一边说着，一边施展身形，开始演示拳法。霎时间，他身形一动，腰身微曲，双手成爪，仿佛变成了一头真正的猛虎一般。含胸拔背，沉肩坠肘，身法吞吐伏沉，劲由腰发，催打指尖。整个人如猛虎下山，拳风刚强凌厉，气势凶猛。拳风扑面，正义眼神却是无比的狂热，仔细地记住了杨绍勇的每一个动作。随后，正义自己便开始练习。杨绍勇不时在旁边教导：“贵人，速度慢了，虎拳说是拳，但是以爪法为主。贵人，
双爪凌厉，你的力气太弱了。贵人，你的腰腹力量也太弱了，还得继续扎马不？贵人。当日晚上，郑义在泡完药浴后，软绵绵地躺在了床上。这一天的练习强度可比前几日累多了。不过他精神却还是十分亢奋，眼睛闭着，但精神却是集中在了脑海中那面骨镜上。我今天已经练了武灵断体术，不知阴阳宝剑。识海中，阴阳宝剑依旧是静静地漂浮在半空，没有任何动静。没动静？难道我猜错了？还是说武灵断体术只是炼体功法，不是内功？白莲轮回降世神功来源太奇怪了，我不能显露出来，而且我也没办法控制，只能是通过双修获得。不管怎样，先练武，这是我现在能想到的唯一保命方法了。接下来半个月时间，郑义一直练习武灵断体术中的虎拳，很快就从刚开始的陌生不适应逐渐掌握。又过了几日，杨少勇找到了郑义，贵人已经熟悉了武灵断体术，今日属下便教导你一部养生内功长春功。长春功？郑义惊讶道，修仙功法？不怪郑义这么惊讶，主要是这个名字实在是太经典了。什么长春功、长生经、长春经的，只要和长生二字有关，就妥妥的修仙功法。修仙功法？杨少勇也是愣了一下，哑然笑道，贵人在开什么玩笑？那修仙功法只是传说中存在的，属下活了40多年，可从来都没有见过呀。郑义来了兴趣，那杨师傅可知这世上是否有仙人，或者说炼气士、修士？这杨少勇愣了一下道，应该没有吧，我只记得30年前大禹攻占南越时，曾经有一伙人可驱使毒虫攻击，可惜还不是被我大禹军队给灭了。还有蜀州、云州等地也曾听闻有什么仙人出没，可惜从来都没有人见过。没有吗？郑义喃喃道，不过还是将这件事记在了心里。修仙啊，作为穿越者，谁不想？贵人，不要想那些虚无缥缈的事情了，属下这就教您长春功。杨少勇道，习武切记好高骛远，必须一步一个脚印向上攀登，尤其是武灵断体术和长春功都偏向于养生功法，更需要常年累积，否则练武不练功，到老一场空。长春功和武灵断体术有什么区别？当然有区别了。杨少勇道，武灵断体术只是普通的炼体功法，而长春功却是我太医道最著名的养生功法。修行长春功可凝练内力，可滋润气血，修补暗伤，使得自身耳聪目慧，精神焕发。最主要的是，长春功也是一部养生功法，修行越高深，寿命越长。吴太医道老祖便是依靠长春功活了221岁。吴之师祖，太医道当今掌教，如今已经是156岁高龄了。我太医道上下修炼长春功，足有数千人，全都是长寿之人。郑义眼神猛地一亮，连忙道，大修行者长春功多久能入门？资质普通者3个月内便可感知到内气，资质优异者1个月左右。那你当时用了多久？属下用了3日。这算什么？内门弟子标准吧。杨少勇也有些得意，吴太医道当中能用3日感知到内力者只有30余人。郑义心中一动，突然问道，杨师傅现在的功力在武林中算什么？有具体排名之类的吗？还有境界划分什么的？武林排名？杨少勇想了下后道，武林中确实有不少好事之人，按照功法、战力和名气对武林高手进行排名。不过我太医道是大于国教，吴太医道所有弟子算是半个官家之人，是以不入武林排名。至于武林境界划分，大致分为3品高手、2品高手、1品高手、宗师境界以及最强的先天高手。在杨少勇的解释下，郑义很快就了解了所谓的武者境界。能单人匹马和10位全副武装军事厮杀者，可称为3品高手。可别小看3品高手，能被称为高手者，全都是苦修10余年才能达到的境界。10余年如一日打熬力气，苦修功法，并且擅长厮杀者，就已经超过了武林9成9的人。毕竟武林很大，有很大一部分人都只是修行了几手3脚猫功夫，或者是胆大包天者，就敢进入武林闯荡。这些人都只是武林中的炮灰。能单人匹马和100位全副武装军事厮杀者，可称为2品高手。能单人匹马和1000位全副武装军事厮杀者，可称为1品高手。至于宗师境界武者，那可都是一宗祖师或者是一族之长，乃是某个势力的最强之人。此种武者不可以常理度之，杀人只在转瞬之间。万军之中取上将首级，说的便是宗师境界武者。至于先天高手，说到这里的时候，杨少勇眼中也满是崇拜和敬仰。先天高手体内内气后天转先天，呼吸之间便可恢复自身气力，可凝气成丝，御剑杀敌，更有掌控精神秘法，无形之中操控心神，十分恐怖。而这种武者数量也是最少，
整个大鱼屈指可数。对于杨绍勇的说法，郑义十分赞同。能在武林中获得名气的人，那可是千里挑一，甚至是万中无一的人。就好比前世网络上一个叫做战鹰的围棋选手，他的排名是所有职业围棋选手倒数第一，但是他在面对业余选手的时候，先让五子都能把对手杀得屁滚尿流，可想而知他的真正实力该如何。这个世界也是一样，所谓三品高手也是从无数武林人士中杀出来的，先天高手啊。郑义也有些向往，若是自己成了先天高手，区区皇宫怎么可能困得住自己？贵人不必好高骛远，先凝聚内力再说。杨绍勇笑道，在半个月后，属下便要前往外地公干，届时会有其他人来替代属下教导贵人的。郑义心中一动，杨绍勇要走，看来这也是郑永帝控制自己的手段之一了。和外人待得久了，迟早都会察觉到自己的身份，毕竟能留在皇宫内皆有太监随时跟随的人，猜测的范围也就那么几个。多谢杨师了。教授完长春宫内功心法后，杨绍勇又点明了许多练功诀窍和注意事项。郑义盘膝冥想了大半个时辰，没有任何动静，而杨绍勇也早已离开。随后半个月时间内，杨绍勇一直在教授他长春功。可惜也许是因为根骨资质的原因，他一直都没有感知到内力，不免有些气馁。不过他也并未放弃，而是一直根据杨绍勇的教导用心练习。除此之外，他每日也在王忠义的安排下和碧荷双修。长春宫不见动静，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反而不断增长。如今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已经接近了第一层顶峰，马上就要突破。深夜，太和殿，郑永帝削瘦的身形从宽大的桌子上坐了起来。你说什么？那小子到现在都没有感知到内力？王忠义笑道，是的，陛下，那小子跟随供奉院金牌供奉杨绍勇已经快2个月时间了，一直都没感知到内力，这资质跟陛下您相比，可真是与你之别啊！呵呵，毕竟是凡夫俗子。陛下，还有一事奴婢要向您禀告。哦，什么事？那杨绍勇好像察觉到了那人身份。杨绍勇，太医道的人。郑永帝敲打着桌面，淡声道：蓝月郡那里不安稳，派他去看看吧。是，陛下。以后教导影子的话，由供奉院每10日轮换，待其练完武灵断体术和内力踏入长春宫第1层之后，便停了吧。郑永帝道：影子不需要太多的想法。是，陛下。郑义再次睁开了双眼，眼前依旧是古朴的珠帘。练武吧。这1个多月的时间来，他的生活习惯十分规律。早上起来，先是修行长春功半个时辰，随后俯卧撑、仰卧起坐、开合跳各100个，接下来便是吃饭、早课。下午便是扎马步，修行武灵断体术。至于白莲轮回降世神功，他根本没办法修炼，别说有人教授了，连个功法口诀都没有，只能是靠着每天和碧荷的双修。是以每次双修的时候，他都鼓足了劲，一晚上至少3、4次。值得一提的是，杨绍勇离开后，王忠义给他带来了新的师傅赵无极，一个眼神阴沉、头发有些白的老头。来之后，他什么客套话也没说，就只是教授武灵断体术和长春功。教完之后，一刻也不想多留，直接离宫，搞得郑义连想说话的人都没有。值得一提的话，教授自己文化课的老师也换了2拨人了，就怕自己和外人熟悉起来。而讲的内容也全都是一些君臣父母、纲常伦理、天地君亲师之类的内容。在郑义看来，这不都是一群洗脑话术吗？这对于普通人或者说偏僻山村出身的郑义前身来说可能有用，但是对于现在的郑义来说毛用都没有。不过表面上他当然不可能让人看出一直表现得十分正常，对于皇室、对于郑永帝的忠诚也越来越多。不只是教导他的老师，就连伺候他的宫女、太监、守卫外门的侍卫也是经常轮换，搞得自己一个熟人都没有。这一日，王忠义突然找到了自己。这2日先别练武灵断体术，休息一下，后日前往太庙祭祀祈福。郑义这才想起来，之前自己刚被请到皇宫时，就曾说过要替代郑永帝前往太庙祈福。他连忙问道：王公公，这太庙在哪里啊？皇城西侧，距离皇城不过半个时辰路程。怎么，你有事？没事没事。王忠义道：郑义，做好自己分内的事，荣华富贵享之不尽，但若是有2心的话。郑义心头一跳，连忙道：王公公哪里的话，小人怎么可能不听话呢？
正因为有您，小人才能从那鸟不拉屎的地方来到这皇宫大院。知道就好。王忠义一甩拂尘，转身离开。郑义心里则是继续问候王忠义和郑永帝18代祖宗。正永3年6月1日，郑义在2名新的侍女伺候下，换了一身新的龙袍，五爪金龙。今日的他已经揭去了人皮面具，以真面目示人。细细看去，他果然和郑永帝有9分相似。如今穿上龙袍，头戴冠冕，又有珠帘倒挂，和郑永帝简直一模一样。周围太监、宫女、侍卫、大臣等等，根本无人发觉此时的郑永帝已经换了一个人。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天生民而立之君，君者奉天而安养思民者也。今日朕律文武百官前往太庙祭祀祈福。在太监的念诏下，无数侍卫、宫女、太监簇拥着郑永帝前往太庙祈福。在他背后，则是身穿盛装的文武百官，林林总总足有上千人。朱雀大街两侧，无数百姓跪拜行礼，山呼万岁。而郑义也从趁机马车轿辇往外看，欣赏皇城美景。却见皇城内古朴建筑林立，不时有高楼哨塔耸立，周围还有大量军士随行，看上去十分繁华。随着郑义走出皇宫，太和殿某处隐秘大殿内，郑永帝正独身一人坐在角落，眼神无比阴沉。呵呵呵，朕这次出行给尔等一次机会，就看尔等是否能抓住了。太庙位于皇城西侧，乃是大禹王朝供奉先皇之位。大禹立国356年，先后经历21帝。在王忠义的带领下，郑义如提线傀儡一样不断的祭祀祈福，直到大半天之后，天色渐暗才逐渐返回。马车内，郑义也是有些累，不过还是努力维持着威仪。就在这时，队伍突然停了下来，前方出现了一阵骚乱。等了一会后，队伍还不见前行，郑义就觉得有些奇怪。这可是皇帝出行啊，队伍怎么能停下来？他揭开窗帘问道：王大半，发生什么事了？在外，他要称呼王忠义为大半，以示亲近。王忠义躬身道：陛下放心，奴婢已经派人查看了，还请陛下返回轿辇内，不要露头。很快，一个小太监一溜小跑的跑了过来。回老祖宗，前方朱雀大街出云楼倒塌，废墟占据了朱雀大街一半大路，队伍无法前行。禁军统领询问是否转到文昌路，王忠义稍微思索下后道：转到文昌路，从文昌门入城。是，老祖宗，陛下有令，转到文昌门。队伍直接转道，朝着文昌门行去。而此时轿辇内的郑义却是感觉到了不对劲。转到了，有意外。朱雀大街直对皇城，是在宽敞的道路，周围居住的还都是皇亲贵族、富豪商贾，楼宇怎么可能会坍塌？而文昌门位于皇城东南侧，两旁有翰林院、状元楼等地，道路狭窄，房屋众多，怎么走那里？再说了，皇帝出行，还有禁军随行，这不对劲。他连忙看透过窗帘，看了一下四周，周围景色果然发生了变化。糟了，我特么该不会成了钓鱼的饵了吧？想想郑永帝那阴沉的眼神，郑义心中直打鼓。不行，不能留在这里，但又没办法走开。王忠义那条老狗，我必须得自救。偷偷朝着外侧看了一眼，不见王忠义身影，也不知道跑哪里去了。他揭开窗帘望向外面，有宫女、太监随行。噗噗噗！就在这时，远处突然传来了一阵震破空声，随即10余道身影从两侧房屋跃起，纷纷朝着郑义的轿辇杀来。杀了狗皇帝，为吴王报仇！刺客，有刺客！噗！护驾！啊！霎时间，整个队伍人仰马翻，刀剑闪烁，整个街道迅速混乱了起来。杀！混乱的人群中，一个身高足有2米，浑身穿着金刚铁甲的大汉双手持刀，抡起来几乎像是2把旋转的锋刃，当即就将拦路的几个禁军给砍成2半。金刚门气图，目目为陀，快拦住他！禁军中有人大声呼喊，当即就有10余人冲了上来。却见大汉哈哈一笑，大步走来，普通刀剑砍在他身上，几乎只能留下一道白印，而他手中的双刀却是如砍瓜切菜一般，将围上来的几个禁军砍死。除了他之外，周围还有7、8个武林好手，纷纷将冲上来的禁军砍倒在地。轿辇之上，郑义望着如天神下凡的大汉，心中满是焦急。靠了，老子就知道这差事不好办，这才第一次出宫就遭遇刺杀，以后这还了得。就在这时，他眼神突然一变，却见大部分禁军被那大汉和其他几个黑衣人吸引走之后，文昌路左右两侧屋顶突然飞奔过来了10余道身影。
这11道身影在黑夜的映衬下十分模糊，但手中拿着的武器却是让正义心神俱震。弓弩，这玩意特么的可是军械啊，只有军队中才能配备。这群刺客怎么可能会有弓弩？不过紧张的战场已经来不及让正义细想，那10余到手持强弩的刺客已然抬起了手中弓弩。千钧一发之际，正义连忙脱下身上繁重的龙袍，朝着教撵外一扑。噗噗噗！霎时间，10余道弩箭如闪电一般划破长空，当即便穿透了他所乘坐的教撵。多噗啊！守卫在教撵四周的几个禁军当即惨叫一声，扑倒在地。而周围的太监、宫女们更是慌乱，尖叫着逃开。整个教撵直接被射成了刺猬。至于正义，早已经趴在了地上，用旁边禁军的尸体挡在自己身前。不能跑！刺客既然敢在此地刺杀，肯定有所准备。我不能乱跑，只能待在这里等待援兵。这里毕竟是天子脚下，这群刺客就算是刺杀，也只能在短时间内。当第二轮弓弩袭杀过来的时候，目标依旧是教撵，却早已忽略了地下的尸体。正义猜想的不错，地面突然传来了一阵微弱的震动，远处出现了大量火把，正是驻守皇宫的禁军。在得了皇帝被刺杀的命令之后，他们连忙赶来支援。风景扯呼，狗皇帝已经被射成了刺猬，快撤！吾等已经为唐王报仇，快撤！这群刺客来得快，去得也快。当看到正义刚刚乘坐的教撵被射成刺猬之后，连忙后退。但是禁军怎么可能会放过他们，一直在衔尾追杀。呵呵呵，胆刺杀陛下，给咱家留下吧！突然一道阴柔的声音响起，却见文昌路房屋两侧的刺客想要撤退，却被王忠义带着人给拦了下来。原来他早已潜藏到了这群刺客背后，为的就是活捉这几人。只见他轻甩拂尘，柔软的拂尘当即如同蟒蛇一般探出，轻松的就将为首黑衣人给拍倒在地，口吐鲜血，从2楼摔下。在他背后则依旧是10余个身形矫健的小太监，手持3尺清风，施展着鬼魅的身影，游走在这10余道黑衣人身边，不求杀敌，但求刺杀这几人，继而活捉。这王忠义果然是个高手，练的难道是魁宝典？此时地下，正义正透过缝隙看着楼顶辗转腾挪的10几人。这10几个刺客虽然都身经百战，却无一人是王忠义的对手，很快就被他放倒了好几人。不对劲，这王忠义武功这么高，不待在皇帝身边保护皇帝，反而是去追杀刺客。正义突然想到了什么，眼神无比难看。这王忠义，或者说他背后的郑永帝，肯定知道有刺客要暗杀他，所以才让我做了这钓鱼的。该死的，多亏老子机灵，藏在死士下面，否则的话，给老子滚开！战场突然传来一阵炸响，却见被禁军围在中央的怒目维陀突然暴走。不过全身中门大开，疯狂地挥动手中长刀，将包围他们的口子砍杀出了一个大缺口，朝着外围冲去。哼，想跑哪里走！突然又是一阵爆响，却见一道身影从天而降，如同大雕一般飞速朝着怒目维陀冲去。趁着怒目维陀冲锋之际，一掌就按在了他的肩膀上。施毒掌！怒目维陀大怒道：“甘州赵家，死！”来人根本不和怒目维陀搭话，欺身而上，依旧以一双肉掌朝着怒目维陀杀去。区区赵家也敢拦我，就不怕老子杀光你们赵家的小兔崽子吗？怒目维陀怒声道，当即舍弃了手中长刀，一拳朝着来人冲去。一时间，2人身形横冲直撞，疯狂地厮杀在一起。一人拳法大开大合，浑身金刚如铁，气势狂暴；一人掌法阴险狡诈，身形如同鬼魅，周身更有腥臭毒气弥漫。一时间，2人厮杀的范围内，居然无人胆敢接近，不时有倒霉蛋被击中，惨叫着扑倒在地。这是赵无极。正义一眼就认出了教了自己几天的供奉院金牌供奉，没想到实力这么强。这怒目维陀走的是大开大合，横练肉身一路，妥妥的一品高手。而赵无极看起来行将就木，没想到实力也这么强。正义趴在地上暗暗想着，而皇宫方向援军越来越多，厮杀声也越来越小。看来这群刺客被平定也只是时间的事情。不过正义还不想露头，万一有刺客藏起来怎么办？吴王养士10余年，吾等岂会做那贪生怕死之徒？突然又是一阵怒吼声响起，却见被王忠义困住，仅剩的几个黑衣人怒吼一声，纷纷一咬牙，随即浑身一颤，怒目圆瞪，猛地喷出一口鲜血，倒在地上，明显是活不成了。该死！王忠义长舒一口气，咬牙道：“死士，唐王一脉已经被诛尽，怎么可能还会有死士？该死的，
到底是谁？赶来的援军越来越多，很快整个文昌路都已经被禁军所围住。不只是禁军，还有供奉院、皇城司、御林军等军队纷纷赶来。传令，关闭城门，搜捕刺客，把活着的刺客抓入天牢，咱家要亲自审讯。陛下，快找陛下！整个文昌路当即混乱起来。正义也知道是时候出来了，当即翻开尸体站了起来。陛下，您没事吧？朕没事，快来人！前面稿子出了点问题，内容稍微改了一下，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返回掐面看一下。呼，该死的！城北金凤山山神庙，怒目为驼大口喘着粗气，原本狂奔的身形终于是停歇了下来。区甘州赵家也不过如此，呵呵呵。他的胸膛上、肩膀上、背部满是黑色的掌印，如同中毒一般，使得整个人的皮肤看起来有些发黑。就在此时，山神庙内有道人影缓缓地走了出来。人影削瘦，黑衣蒙面，明显也是刺客一员。你迟到了，混蛋！你给的情报是假的，说什么我们有一盏茶时间，谁曾想到禁军来得那么快。怒目为驼猛地走过来，一巴掌就朝着黑衣人甩去，却被黑衣人轻松抓住。若非不是为了混淆，老夫绝不会同意让你等参与到此次计划中来。黑衣人冷笑道：既然如此，尔等去死吧！什么？怒目为驼心中大惊，当即抽身后退。但黑衣人的速度比他更快，几乎瞬间便侵入到了他的身前。手中一闪，一把雁翎刀出现在手中，红光闪过，一刀就朝着怒目为驼脖梗砍去。百战血煞刀，你是？噗！话音未落，大号头颅冲天而起。废物！黑衣人冷漠道，眼神却猛地望向了南方。那个方向烟火跳动，明显是追查的人。来得那么快，看来狗皇帝早有所准备。不过还好，尔等查不出什么。他身形一晃，立刻撤离了这里。半炷香时间后，大量兵马围住了这里，也很快发现了怒目为驼的尸体。禀大人，发现一具尸体，是刚刚参与刺杀陛下的怒目为驼为一惊。还发现什么了吗？皇城司统领马进武皱眉问道，眼神也是十分阴沉。天子脚下居然发生了刺杀陛下之事，他这个皇城司统领要负最大责任。属下经过探查，发现此人伤口有严重血煞，死亡时间不超过1炷香时间，是以属下推测凶手使用的招式来百战血煞刀，而且必是登峰造极之境。百战血煞刀，边军！马进武眼神猛地一变，猛地回身，尔等细细检查周围，我要进宫面上。深夜，整个皇城都因为陛下遇刺一事而暗潮涌动，一队队禁军在大街小巷中穿行，逮捕一切可疑分子。短短几个时辰时间，地牢、天牢人满为患，不时传来厮杀声和惨叫声。这个时候，宁杀错误放过。宵禁之下，任何没有令牌胆敢出现在街上的人物，全都以刺客同党论处。与此同时，皇城某处大院内，黑衣人正跪在一位老人身前，仔细禀告着什么。任务失败了，那小皇帝居然没死。老者沉声道：看来这小皇帝也是早有所准备啊，居然让供奉院的人藏在禁军当中，还有王忠义那条老狗，没想到居然让他突破了。大人，黑衣人恭敬道：接下来我等该如何论处？你先待在老夫府中，待此事了结，老夫便送你返回滨州。老者不怒自威，淡声道：哪怕禁军再大的胆子，也绝不敢搜寻老夫府邸。灯火跳动，照耀在老者身影上。此人居然是当朝宰相杨玄素。是，大人，等一下，老夫还有一事要你去做。杨玄素单手敲打着桌面，眼神中满是嘲弄。看来小皇帝也有着自己的打算。唐王已死，老夫就算是不动手，小皇帝也迟早都会盯上老夫。既然刺杀不行，那就别怪老夫出手狠辣了。残狼，待此事平静之后，你去将这件事传出去，务必让整个天下知道。大人，何事？你附耳过来。数息后，残狼猛地瞪大了眼睛，惊呼道：怎么可能？当今陛下居然……呵呵呵。杨玄素冷笑道：若非如此，那唐孝祖又怎么可能舍弃陛下，投靠唐王呢？此事还是老夫在天牢内看望唐孝祖时，他亲口对老夫说的。这件事若是透露出去，小皇帝又如何继续坐的宝座？他得意到届时尔等只需借助此次机会，继续率军南下，我等便可逼迫陛下退位。先皇膝下成年皇子只有唐王和当今陛下2人，剩下的宁王、亲王不过黄口小儿，又如何逃得了老夫手心？届时整个大于天下，唾手可得。残狼恭敬道：恭祝大人心想事成，我等必将鼎力支持。好了，下去吧。是，大人。皇宫深处，交泰殿，王忠义弯腰站在郑永帝身前，低声说着什么。
火焰跳动之下，郑永帝脸色阴晴不定，不知道在想什么。没一个活口，回陛下，负隅顽抗者尽数被杀，其中亦有死士，口中藏毒，被捕之后咬碎牙龈，中毒而死。王忠义无奈道：“还请陛下恕罪，奴婢无能。”算了大半。郑永帝摇头道：“还查出什么了吗？刺客的身份。”回陛下，初步探明刺客有3股人。王忠义道：“一部分人乃是武林人士，以怒目为驼为易经为主。此人乃是武林组织浮游楼护法之一，一身横练金钟罩，早已进阶1品之境，可惜却死在了百战血煞刀之下。百战血煞刀，滨州边军，该死！”郑永帝咬牙道：“杨玄素到底在干什么？边军哗变至今都未解决，还有5国进犯，他居然要求和。”王忠义道：“陛下，这第2股人便是滨州边军，奴婢没想到他们居然将强弩带到了皇城，若非不是有影子在，陛下您凶多吉少啊！”强弩，郑永帝眼神一变道：“禁军，不错，禁军有他们的人，那第3股人呢？”回陛下，第3股人奴婢也不知道。王忠义道：“不过能培养如此众多死士，不是世家大族，便是皇亲国戚，亦或者杨玄素。”郑永帝咬牙道：“朕早该想到是他，没想到他也按捺不住了。陛下，万万不可轻举妄动。”王忠义连忙劝道：“如今边军哗变，5国入侵，青州、滨州亦有民乱，若朝廷再乱的话……”郑永帝深吸一口气道：“朕知道了，只要南越郡稳住，朕便能调集龙翔军北上。”可恶！沉思熟悉后，王忠义又道：“陛下，有件事老奴不知该不该说。”何事？也跟那影子有关。他宠幸碧荷亦有1月有余，消息快瞒不住了。后宫不知道有多少人的影子，想瞒当然瞒不住了。今日刺杀碧荷在哪里？听从陛下吩咐，也随着去了。郑永帝道：“碧荷救驾有功，赐贵人位分，未必贵人。”是陛下。外界暗潮汹涌，可惜跟正义没有任何关系。刺杀结束后的当夜，他就被禁军一路保护到了皇宫内，再有几个小太监户送返回居住之地，随即就被看管了起来。那几个小太监郑义也认识，正是被王忠义培养的死士，一个个看上去弱不禁风，但下手一个比一个狠辣，妥妥的杀人机器。这世界太危险了，我到底该如何处置？睡觉时，郑义都在想这个问题，脑海中阴阳宝剑依旧静静地漂浮着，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现在的他只能靠这个，但是要双修啊！而且直到现在，只有碧荷一个人，还是个小宫女。哪怕他身负白莲轮回降世神功，但他也不可能显露出来。接下来的几日，郑义依旧苦苦锻炼武灵断体术和长春功。然后他发现了一个古怪的事。之前教导他的金牌供奉赵无极不见人了，取而代之的则是另一位名为唐镜的银牌供奉。和赵无极不一样，这唐镜年约30，十分健谈。当问及赵无极时，唐镜摇头道：“可惜啊，昨日陛下遭刺客刺杀，赵大人身先士卒，却不幸战死。”闻言后，郑义也是愣住了。那个看上去一副宗师派头的赵无极，居然死了。前几天还活生生的教导自己学武呢。想到这里，郑义更是坚定了自己要苟下去的决心。毕竟每和一个女子双修都能增加寿命，这不就跟长生一样吗？长生在手，他不可能再去冒险了。不过自己的身份能让自己继续苟下去吗？随后几日，郑义一直在唐镜的教导下练习武艺，而在他的刻意结交之下，他也从唐镜口中探查到了不少情报。比如供奉院乃是大禹王朝立国之前就建立的机构，每年费大价钱拉拢江湖人士以及诸多门派，派遣门内好手于朝廷内任职。他们的任务很简单，要么保护皇家之人，要么教导皇亲国戚，大家士族子嗣习武。明面上如此，但在武林当中，供奉院却被称为朝廷鹰犬，名气不怎么样。除此之外，供奉院内分为铜牌、银牌、金牌3种供奉。刚入供奉院者便是铜牌供奉，武道修为至少也是在3品高手左右，而银牌供奉则是根据完成任务、实力等等评测，大都在2品高手左右。好比唐镜出身蜀州唐门，也是一位2品高手。至于金牌供奉，武道修为至少也是1品高手。宗师，根据唐镜所说，如今供奉院内只有2位宗师高手手持玉牌，整个朝廷之中，此2人只听从陛下之令。除此之外，还有一些朝廷八卦、奇闻异事等等，令郑义大开眼界。比如说前几日的刺杀之事，黄承思查明乃是滨州边军所作，气得郑永帝在朝会上大发雷霆，一连撤掉了包括帝都府尹、
禁军统领等13位3品以上大员之位，更是召回了一部分龙翔军，驰援滨州。龙翔军乃陛下亲军，也是大禹朝最精锐的部队。30年前开疆拓土，占据南越郡一战，便是由龙翔军所作。龙翔军大统领徐慕军更是一战成名，如今镇压南越郡，使得南越郡以老夷少不敢动弹。如今为了镇压滨州边军哗变，郑永帝不得不召回了徐慕军。徐慕军可是我大禹第一军神，其实力20年前就已经是一品高手了，如今差不多都要踏入宗师境了吧？唐静一边喝着郑义偷偷藏下来的御酒，一边说着，语气十分激动，说不定已经是先天高手了呢。郑义也在一旁说道：“先天高手啊，我大禹到底有几位先天高手？据我所知，太医道那位掌教应该是，还有就是江湖最大组织浮游楼也应该有，不然也不可能在数个国家围剿之下还能安然无恙。”浮游楼，郑义第一次听到这个组织名字，不由得问道：“那是什么组织？”嘿嘿嘿，唐静笑道：“浮游楼啊，只要你有钱，浮游楼什么都能给你搞来。你可以当它是情报组织，也能将它看作商会，更能视为杀手组织。”说到这里，唐静不由得闭嘴了，眨了眨眼道：“据我所知，前几日刺杀陛下的那位怒目为驼为易经，便是浮游楼的一位护法。”原来如此。郑义不由得抿了一口御酒，这浮游楼还真是古怪啊。正永3年8月初3，徐慕军亲率龙翔军踏入滨州，第一战便阵斩滨州叛军首领黄甫之，坑杀边军7万，朝野震惊。一时间，弹劾徐慕军的奏折如雪般飞入大禹朝廷，但郑永帝仿佛看不见一般，对满朝文武的抗议根本没什么反应，依旧出兵出粮支持徐慕军，更是任命徐慕军为兵粮冀3州节度使，统管3州所有军事大权。一时间，徐慕军风头无两，天下侧目。短短半月时间，徐慕军如秋风扫落叶一般清扫滨州乱军，并与5国3王子率军对峙于天白山。数日后，战报传来，徐慕军大破5国大军，镇斩5国3大1品高手，并且重伤5国宗师阴山山主莫青山。随后，徐慕军亲率大军收回滨州12城，并且侵入5国境内。消息传来，举国欢庆，朝野震惊。郑永帝也是兴奋的在朝堂不断大笑，眼神狂热，一连颁布了好几道诏令。而就在此时，一道令天下震惊、令无数官员侧目的消息，却是从皇宫内流传了出来。当今天子登基3年的郑永帝郑元洛是个天阉，无法生子。此消息来源十分隐秘，但还是以极快的速度传遍了整个国都。短短数日，便朝着周围州郡传去，甚至连周围几个国家都已经知晓。陛下居然是天阉，真的假的？当然是真的。陛下快30岁了吧，到现在都没有一儿半女。听说后宫那几位娘娘可都还是完璧之身啊，我怎么听说当今天子喜好南风，要不然宫里怎么那么多太监？嘿嘿嘿嘿。流言如风暴一般传遍了整个大禹。朝野之上，庙堂之中，江湖武林，到处都在议论这件事。皇亲国戚、高官富甲、贩夫走卒，几乎每个人或担忧，或兴奋，或神秘。而就在这股流言愈演愈烈时，皇宫内却依旧平静。混账，该死，全都该死！交泰殿，郑永帝猛地将桌子上的奏折全都推倒在地，恶狠狠道：“查，给朕查！流言从哪里传出去的？所有人都不要放过，全都抓起来，全都抓起来！”是，陛下，微臣这就去办，这就去办。大殿之下，皇城司统领马敬武一边擦汗，一边连忙退出来。这么多年来，他可从未见过陛下这么暴怒。难道说那件事是真的？待马敬武离开后，郑永帝像是泄了气的皮球一样，无力地瘫倒在了地上。大半，你说这件事到底是谁传出去的？王忠义也是满头大汗。这时候，哪怕是他一个言语出错，也有可能被郑永帝赐死。他连忙躬身道：“陛下，奴婢不知。不过能知晓此事之人，除了后宫外，就只有您那位老师了。”唐孝祖。郑永帝猛地睁开双眼，杀意一闪而过。他并不是天阉。20年前，前太子牵扯到了一桩谋逆案中，太子被废，人也被囚禁。当时的他亦有争夺太子之位的机缘，谁知被有心人盯上，派遣精通床围之事的女子悄悄入府行那勾引之事。年轻人血气方刚，又如何抵挡得了娇媚女子勾引？是以连续几年，他夜夜笙歌，甚至一夜对付10几个如狼似虎的女子。那女子更是献上了虎狼之药，整日只想着男女之事。年幼身体，
如何经得起这般摧残？不过几年时间，他的精力便已然耗尽，再也无法雄起。后来才知道，此事是唐王母妃琅琊郡孙贵妃所主导。是以在成为太子，并且成功争得皇位后，立刻对唐王一脉举起屠刀。至于自己的老师唐孝祖，也是在一次意外中得知了自己的身体情况。不能生子的王子，如何当得了这天下共主？所以才转而投向唐王，差点使得皇位落他家。想到这里，郑永帝对唐孝祖的恨意更深。后宫，唐孝祖到底是谁？王忠义小声道：“陛下，奴婢手下曾听闻，唐孝祖被关在天牢时，杨相曾亲自前往视察。当时以为杨相是为了劝解唐孝祖，如今看来，应该是从唐孝祖口中得知了此事。杨相，杨玄素。”郑永帝语气当即变了。这件事若是从杨相府中传来的话，那岂不是说……就在这时，门口突然有小太监敲门道：“陛下，太后命人带话，请您前往永寿宫一叙。”母后。郑永帝猛地站了起来，深吸一口气道：“传令给母后，朕这就过去。”是，陛下。小太监连忙退了出去。王忠义迟疑道：“陛下，太后此事唤您过去看看。”是，陛下。王忠义躬身退下，安排轿辇朝着永寿宫方向行去。郑永帝之所以在失去了唐孝祖之后还能登基为帝，全是靠了这位太后。永寿宫，一身华服、面容威仪的太后独身而坐。郑永帝走进去后招招手，王忠义连忙退了出去。皇儿拜见母后，愿母后身体康健。起来吧。太后轻轻扶手道：“陛下请坐。不知这么晚了，母后唤孩儿来有何要事？”太后轻看了一眼郑永帝，淡声道：“按理来说，哀家不必搭理前朝之事，但此事毕竟涉嫌皇家之事，前朝不稳，后宫又如何安稳？母后教训的是，如今朝廷流言四起，皇帝准备如何做？”郑永帝连忙道：“儿已经命皇承司严查此事，抓住散播流言者，杀无赦。”糊涂！太后冷声道：“你这么做，岂不是给外人明说那流言是真的？母后教训的是……”哎，太后摇头道：“你还是和以前一样，心思太多了。若非不是如此，你也罢了。”太后继续道：“如今唯有一计，可解你燃眉之急，请母后示下。宁王侧妃已经有孕，但还未传出去，皇帝可以暗中行那替代之事。”太后直接道：“毕竟是皇家子嗣，你找一个听话的女子假装怀孕。”什么？郑永帝猛地抬头，不可置信地望向了太后。替代宁王之子？那岂不是说这皇位以后就是宁王一脉的？他迟疑道：“万一是个女孩呢？”是男孩。太后冷声道：“哀家说是男孩，就一定是男孩。”看着太后的眼神，郑永帝明白了，什么怀孕，什么宁王之子，也都是假的。只要有女子配合，10个月之后，他就能抱来一个男孩。他心思一转，立刻道：“母后请放心，朕暗中派黄承思前往南越郡寻到了一位医道奇人，此人号称和医死人肉白骨，朕经他妙手调理，已经好了不少，而且前日已经宠幸了一位宫女。”是吗？太后上下打量着郑永帝，摇头道：“罢了，最多3个月时间，届时如若还是不行的话，就只能如此了。至于那个宫女，给个名分就行了，一切以朝廷为稳，你明白了吗？”是，母后。回到交泰殿，郑永帝眼神依旧无比阴沉，眼中满是挣扎。王忠义小心翼翼地凑了过来：“陛下，影子那边还好吗？”“还好。”王忠义道：“此子也是个勤勉的人，天分虽然不高，但很刻苦。对朕的忠心呢？”“此子对陛下绝对是忠心耿耿。”王忠义立刻道：“滇地君亲师，此子早已牢记心中。前几日刺杀之事，奴婢并未在他身前，他若是有2心的话，完全可以趁此机会逃走。可是他还是待在原地等待禁军增援。凡夫俗子能享受荣华富贵，早已是天大恩赐，又怎可能轻易放弃？”郑永帝敲打着桌面，淡声道：“既然如此，那就靠此人了。若此人能替朕诞下龙子，朕会给他一个痛快。”“是，陛下。”黄承思出马，大肆抓捕散播流言之人。短短7日时间，就已经抓了数百人。此举却更使得流言愈演愈烈，最新流言甚至说如今的郑永帝根本不是先帝之子，而是狸猫所化。而就在这种情况下，郑永帝换来了进士房的人。进士房总管跪在地上，双手捧着木盘，心中满是紧张。他当然也听到了这个流言，但今夜陛下居然主动换来了他，要翻牌子。3年了，这可是陛下登基以来第一次翻牌子。朱红色的木盘上横放着6个造型精致的木牌：皇后娘娘、崔贵妃、淑妃、德妃、端妃以及碧贵人。
这6人中，皇后娘娘乃是太后侄女，与陛下青梅竹马，关系极好。崔贵妃则是清河崔家千年世家，也是陛下登基前的盟友。淑妃则是当今宰相杨玄素之女，名为杨环，年幼时都有国色，2年前被陛下收入后宫。端妃龙翔军统领徐慕军之女，幼时曾游历江湖，嫉恶如仇，曾一人一刀杀尽专做采生折割之事的丐帮之人。德妃兵部尚书李长风之孙女，喜好兵法，也算一奇女子。碧贵人半月前曾在陛下遇刺时保护陛下，刚刚被封为贵人。看着这6张牌子，郑永帝满心纠结，最终还是抓在了最边上的一张木牌上，随手翻了过去。这也是他一直将碧荷隐藏起来的原因。救他吧！是，陛下。贵人才给了贵人位分吗？储秀宫一脸娇俏的碧荷正坐在铜镜前梳妆，可爱的脸蛋上却有些愁容。圣女，一个小太监突然钻了出来，低声道：教内传来消息，让您尽快打听到朝廷对青州的动向，这对我教大事十分关键。碧荷皱眉道：我被陛下封为贵人才几日，怎么可能打听到这么重要的事情？再说了，我只是陛下一介玩物而已，每夜只做那事，我连留宿陛下龙床的资格都没有。这小太监也无奈道：这几日宫内宫外都有陛下天烟流言，不过你我是知道陛下龙精虎猛，绝不是外界流传的那样。在属下看来，圣女您出头的日子不远了。真的吗？碧荷双手合十道：为了圣教，碧荷必会好好伺候陛下的。对了，教中还有何要事？有。小太监道：是关于淑妃和杨玄素的。杨玄素乃是我教大敌，教主希望您能暗中接触淑妃，与其交好。就在这时，院外突然传来了进士房太监激动的声音：陛下临幸碧贵人。随即数个太监鱼灌走了进来，满脸堆笑道：恭喜碧贵人，贺喜碧贵人，陛下马上来了，您要不先沐浴等等。碧荷连忙站了起来，惊喜道：公公，是真的？那还有假？快伺候碧贵人沐浴。郑永帝临幸碧荷的事情很快就传遍了整个皇宫，几乎所有宫女和太监都羡慕地望着碧荷所居住的储秀宫，但关于郑永帝天烟的流言依旧存在。第2日，郑永帝下旨册封碧荷为嫔，为碧嫔住所改为永春宫。一时间，碧荷在宫中风头无两，不少太监宫女全都争抢地入职永春宫，为碧嫔服务。而此事也引起了朝廷不少人的议论。姑母，皇帝哥哥到底是怎么想的吗？居然要去临幸一个小宫女，还把她封为嫔。永寿宫内，一个千娇百媚的大美人儿搀扶着太后的胳膊，不断地撒娇着。好了，灵儿，别晃了，哀家脑袋都要被你晃晕了。太后笑着拍了拍皇后侄女儿的肩膀道：你可是当朝皇后，得注意皇后威仪，吵吵嚷嚷成何体统？皇后依旧撇着嘴道：这不是在姑母你这里吗？外人面前我肯定不这样。皇帝哥哥已经好久没来我这里了。太后突然认真道：灵儿，你给哀家说实话，以前皇帝去你那里到底有没有行周公之礼？皇后缩了缩脑袋，咬牙道：皇帝哥哥以前去我那里只是谈论一些家事和诗词，每到晚上时他都会以政务紧急离开，当时不是唐王谋逆吗？好了，哀家知道了。太后拍了拍皇后的手道：灵儿，哀家还有其他事，你先下去吧。是，姑母，侄女告退。皇后离开后，太后喃喃道：主草。太后，老奴在。一个体型微胖年约50的姑姑走了进来，恭敬道：去查查这几日有没有出身南越郡的名医入宫。是，太后。宰相府。杨玄素惊讶道：什么？皇帝居然宠幸了一个宫女？是真的，大人，小奴买通了进士房的太监，确实有一宫女被陛下临幸，而且留了龙金座为记录。听宫中流言，陛下早已宠幸此宫女1月有余。属下道：此事有不少人知晓，今日陛下更是册封这宫女为碧嫔。碧嫔。杨玄素喃喃道，随即呵呵一笑道：此乃欲盖弥彰之意，宠幸谁不好，非要宠幸一介宫女，看来陛下是真的不行了。父亲，那我们要行动了吗？旁边杨玄素大儿子杨光兴奋道：身为禁军统领之一，他掌握了禁军1/3的兵力。先不急。杨玄素摇头道：联络浮游楼那边出了点问题，上次我们杀了他的一位护法，看来是不想再接这个单子了。浮游楼又如何？杨光皱眉道：凭借我们现在的实力，完全可以以天子师德占据皇宫，掌控皇帝，逼其禅让。不急。杨玄素道：龙翔军逼退5国，5国3王子被杀，我想5国是不会善罢甘休的，老夫要等5国大兵压境，让徐慕军无法腾出手来，再逼皇帝将皇位禅让给亲王，届时木已成舟，他徐慕军再强也只能捏着鼻子认了，还是爹英明。杨玄素又道：继续传播流言，我要让这流言传遍整个大禹，天子无法生子，而立之年还未有一儿半女，我看他这皇位还能不能坐下去？
对了爹，滨州那边怎么办？杨光又问道。那徐慕军实在是太强了，他刚一入滨州就压得整个滨州喘不过气来，根本撑不了几日。而且孩儿猜测，那老不死的实力可能已经踏入到了先天境。先天境又如何？杨玄素道。我和他斗了大半辈子，早已看清了此人。此人12岁从军，50余年来一直为大禹南征北战，对大禹朝廷忠心耿耿。而这就是我们的机会。他忠于的是大禹朝廷，而不是郑永帝。只要我们趁着他还在滨州，以最快速度胁迫郑永帝禅位于亲王，他也无可奈何。再等五国发动大军，我等里应外合将其灭杀。届时整个大禹便是老夫的囊中之物。杨光大喜道：父亲英明，那我们现在要如何做？我已得到密报，青州有乱民作乱，背后有白莲教引子，老夫会派你前往青州平乱，到时候以尽力招揽乱军，让其冲击周围冀州、青州等地，尽力拖缓龙翔军，让其无法分心。如果有机会暗中联络白莲教，老夫有大用。一旦五国围住徐慕军和龙翔军，那便是吾等的机会。孩儿明白了。杨光道：不过爹真的要和白莲教联系吗？那群家伙可是狼子野心。狼子野心又如何？杨玄素淡漠道：只要能登上大宝，区白莲教，老夫翻手即灭。又一次运动结束之后，看着脑海中出现的白莲轮回将士神功，内功加1的字迹后，正义不由得暗自点头。这大半个月来，他几乎天天都和碧荷双修，得亏碧荷暗中修行白莲教内功心法，否则早都被正义给拆散架了。至于碧荷这个白莲教妖女混进皇宫要干嘛，那就跟正义没关系了，无外乎刺探情报，在皇宫扎根钉子之类的活动了。要说刺杀皇帝，短时间来看还没那个行动。趁着外面太监还没喊时间，正义搂着碧荷说些情话，抓紧时间恢复体力，等会再来一次。这可都是内力啊！此时的碧荷小脸蛋也是十分红润，眼睛都能滴出水来了，柔声道：陛下听说您要派兵镇压青州那边的民乱，是派哪位将军啊？正义心中警惕心一动，问道：你问这个干嘛？臣妾家就在青州呢，家里还有母亲和弟弟，臣妾担心家人。出征之事大臣还在商议，到时候就知道了。哦，小美人儿，休息好了没？看朕再和你大战300回合。呀，陛下又要打仗了。数日前，有青州乱民冲击东平县衙，焚毁县衙，杀光县官，开仓放粮，并且纠集乱民，挡住了郡兵的袭击，一时间风头无两。周围郡县的款民闻者立刻相应，一时间乱军居然就聚集了数十万大军，围困清河郡郡城。求援奏折如雪般飞入京城，为首者乃是青州一私盐贩子，名曰黄杰，自号天龙大将军，旗下乱民更自称黄天军。除了他之外，还有共18位反贼，自立为王，割据山寨郡县，不时朝着周围郡县发动袭击，攻破府衙，杀朝廷命官，裹挟乱民朝着隔壁的冀州、禹州等地蔓延。可惜这些跟正义没什么关系，他就算是想管也管不了。每日依旧是不断的习武双修，实力稳固增长。值得一提的是，他的长春宫突然突破了，也许和修行了白莲轮回将士神功有关。自那之后，原本教导他的供奉院供奉全都消失不见，看来是被王忠义和郑永帝被撤了。他们需要的只是一个影子，而不是能伤人的傀儡。对此正义也没什么意外，他早已想到。不过他也在旁敲侧击之下，从几个供奉院供奉口中探明了白莲轮回将士神功的来源。原来这白莲轮回将士神功果真是白莲教的正派神功之一。修行此功法，内力隐蔽诡谲，可轻松流转全身，且能随时隐藏自身真正修为，除非有强者亲自贴身检测丹田，否则是无法检测出修行者真正实力的。数日后，朝廷派遣禁军统领杨光率领2万禁军，配合青州郡兵，一部分滨州边军驰援青州。而郑永帝此时却是在交泰殿内大发脾气。该死的杨玄素居然带走了2万禁军，青州民乱，调集周围郡兵镇压就是了，为何要大动干戈调动禁军？该死的！陛下请消消气，万万不要气坏了身子。王忠义在一旁劝解道：杨玄素居然能调动禁军，那就说明那些禁军已经是他的人了，剩下的禁军可全都是陛下您的人啊，那他为何要在此时调走禁军？这老奴不知道罢了。郑永帝揉揉脑袋道：影子那边如何了？陛下，那小子山野出身，从未娶妻，如今得了碧嫔，那可是10岁之位，一夜至少3次。王忠义道：但不知为何碧嫔直到现在都还未怀有身孕。还没有身孕吗？郑永帝皱眉道：难道他也有问题？这不应该吧？
朕这边快撑不住了。郑永帝皱眉道：越前朕以南越郡神医之事搪塞主了母后，但必平之事过后，太后经常派人前来游说，目的不外乎为了灵儿罢了。除了他之外，崔贵妃、淑妃、德妃、端妃背后全都派人，他们为什么就是不信呢？朕只想要个儿子。王忠义不敢言语，只能等着郑永帝发现。影子，影子，必平，必平。他喃喃道：既然一人不行，那就两人；两人不行，那就三人。朕就不信生不出孩子。传进士房。是，陛下。进士房太监很快捧着木盘走了进来。郑永帝伸手在几个木牌上来回考虑了一下，咬牙道：既然你想看，那朕就让你看个够。淑妃杨环，当今宰相杨玄素之女。今夜陛下留宿永和宫。淑妃，今天换人了。看着王忠义在前面带路，陌生的宫殿，郑义不禁挠了挠脑袋，这是要干嘛？他还想和碧荷继续聊聊理想呢，就差10来点，他就能修成白莲轮回降世神功了。不过一想到今晚会碰到新的女人，郑义也不禁期待了起来。永和宫，看着牌匾上的名称，他很快想到了今夜安排的人是谁。淑妃杨环，这郑永帝还真是大方啊，3妃之一都舍得。臣妾见过陛下，和之前碧荷不一样，杨环身为淑妃，其父更是当朝宰相，根本不需要被太监抬到交泰殿，他有自己宫殿。爱妃平身。郑义微微抬手，学着郑永帝的语调说话。数个月的模仿，使得他早已完全模仿了郑永帝的一言一行。外人在此根本分不清他和郑永帝的区别。谢陛下。清脆软糯的声音响起，身穿青色宫装的杨环缓缓地站了起来，含情脉脉望向郑义。郑义也趁此机会打量着杨环，他可是听人说过，这杨环从小就有国色，不知道多少人追求。此时一看，果然如此。他长发披肩，双眸明亮，五官秀美动人，皓腕玉臂纤细温润，衣着华贵且得体，侧立一旁，宛若一朵含羞的朵，令人忍不住多看几眼。杨环出身诗书世家，整个人温文尔雅，尤其是眼神无比明亮，满是书卷气息。爱妃，天色已晚，陪朕歇息吧。是，陛下。灯光渐暗，雪梅绽放，暗香浮动。数个时辰后，郑义精神焕发，心神早已沉浸到了阴阳宝剑当中。果然不出他所料，阴阳宝剑的镜面上再次出现了一行行字迹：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9；吸收纯阴之气，武艺加100；吸收纯阴之气，情艺加100；吸收纯阴之气，根骨增强。什么东西？郑义脸色有点古怪，心神连沉入了脑海。阴阳宝剑上一道道字迹正显示着他刚刚确实获得了奖励。武艺100点，情艺100点，加这么多。不过这有什么用？他现在要的是保命的东西啊，给武艺、情艺没用处啊。难道说？他看了看怀里还在休息的杨环，心里冒出了一个想法。这杨环是个平，只会琴棋书画之类的，武道功法一概不会。这就对了，毕竟是皇帝的女人，只需要长得漂亮，琴棋书画就行了。你练一身武艺，有什么企图？郑义不禁摇了摇头，还想着杨环会给自己其他惊喜呢。不过，这个根骨增强是什么意思？根骨，难道根骨增强了，我的练武资质也会变强？不过它的来源是哪里？他下意识地摸了摸身下的杨环，杨环立刻娇嗔道：陛下让妾身休息一下好吗？爱妃，好好休息，朕不过是想到了些许事情。郑义眼神突然一亮，根骨，难道说这杨环的根骨、体质、资质某方面要超乎常人？难道是那个？他刚刚在和杨环运动的时候，就察觉了杨环体质的不对劲，很容易动情。休息一会儿，二人又开始运动。大半个小时后，郑义终于是确定了什么。龙珠春水，这杨环居然身负10大名器之一，怪不得和他双修之后，居然能增强自身体质。不愧是皇帝的女人。继续。郑义在这里辛勤耕耘，而在交泰殿内，郑永帝却是走来走去，怎么也睡不着。影子，淑妃，对不住了，若是你能怀孕的话，就能暂时骗过你父亲，再给我一点准备时间。翌日，经过一晚上的双修后，郑义果然发现他的习武资质变强了。武灵断体术，以前一些不清楚的诀窍，或者是很难做出的一些动作，今天都能随意做到。就连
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和长春宫的内力也在缓慢增长，即将突破。果然，杨环的体质果然不一样，只要我能继续和他双修，就能。随后的时间内，正义一到晚上就会被郑永帝安排双修，不是碧荷就是杨环，其中去杨环的次数明显要多于碧荷，这就引得后宫内其他几个妃子醋意横生，尤其是皇后，几乎天天往太后和陛下那里跑。太后还好说，总能混过去，但是郑永帝这里却只能是以政务繁忙搪塞，连皇后面都不敢见。皇帝哥哥是不喜欢灵儿了吗？想到皇后离黛玉的神情，郑永帝心里满不是滋味。他和灵儿可是青梅竹马，实在舍不得把她让给影子。可惜，郑永帝一直在纠结，而郑义却十分开心。两大内功心法全都突破了一层。可惜长春宫他根本没有后续功法口诀，只能停了下来。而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因为有碧荷的存在，一直双修，一直长。正义灵性淑妃的事情还是传到了杨玄素的耳中，而他也只是冷哼一声：“小皇帝急了，想要通过华儿来牵制老夫吗？可惜啊，做大事者又怎会被儿女私情所拖累？”半个月后，正义和杨环刚刚运动完，正躺在一起说着情话。接连这么久的双修，杨环一颗心也全都放在了正义身上。毕竟此时的正义可是真龙天子。陛下您好厉害，呵呵，爱妃你也不错，等会让宫女烧点热水洗洗吧。呢。正义搂着杨环，心里却在回想着刚刚阴阳宝剑的异常。刚刚双修即将结束时，脑海中的阴阳宝剑突然微微震动了一下，从上缓缓飘荡出了两道不同的气息，想要进入杨环体内，被他立刻制止住了。经过探查，这两道气息截然不同，一道温暖如初阳，一道冰冷如清水。心思转念间，他很快得知了这两道气息是什么：先天阳之气，先天阴之气。先天阳之气进入女子体内，可使得女子怀孕，诞下男子；先天阴之气进入女子体内，可使得女子怀孕，诞下女子。也就是说，杨环命中注定有双生子。电光火石之间，正义心思一动，拦住了先天阳之气的流动，任由那道先天阴之气进入了杨环体内。女子，郑永帝的目的就是想要靠自己为他生儿子，而一旦生下儿子，他虽说不会必死无疑，但也是九死一生。他绝不能给郑永帝生下儿子，就算是生，也只能是女儿。抱着杨环，正义心中猜测到先天阳之气，先天阴之气，也就是说，我能控制女子生男生女，这也太奇葩了吧！还有杨环怀孕，也不知道对这大于朝廷会有何种影响。下次找碧荷试试。果不其然，在一次和碧荷双修时，他主动调动阴阳宝剑中的阴阳二气，又有一阴一阳两道先天之气被他调动起来，没有丝毫犹豫，又是一缕先天阴之气进入了碧荷体内。你不是想要孩子吗？诺，给你。不过全都是女儿哦。这段时间他依旧一直被禁足在别院内，不过也从其他太监、侍卫闲聊时获得了一些外面的情报。大禹和吴国终于是开战了，滨州、凉州、冀州等和吴国接壤的郡县全都遭到了吴国的袭击。因为吴国全民皆兵，而且国民十分擅长骑射，而大禹境内没有太大的草场，马匹也不多，使得开战初期，大禹郡县只能是依靠城墙来抵挡吴国大军。对于流窜在境内的吴国骑兵，没有任何办法。整个北疆也只有徐牧军手下的龙翔军是吴国大军的对手。除此之外，还有青州民乱，晋军统帅杨光入侵，经历大小战斗30余次，虽然剿灭了好几个叛军首领，但却使得剩下的叛军集合了起来。其中最大的有3股，分别是黄杰的黄天军、白莲教的白莲军，还有天命教的天命军。这天命教原本是出自于西域的一个教派，在大禹建立了天命教分派。谁知这一届的天命交斩断了和西域总教的联络，更是自立为王。趁着青州民乱时，拉拢了不少武林人士和乱民，冲击官府，成为青州最强的3大乱民势力之一。3大叛军联合起来，和杨光的大军发生了好几次战斗，互有胜负。青州民乱进入到了最难的拉锯战状态下。而就在这时，2件喜事传遍了整个大禹朝廷，淑妃杨环、碧嫔碧荷全都怀孕了。
正永3年10月11，永和宫，一位发须洁白的太医以帕革手，仔细地为淑妃诊治。检查时间后，他神色一变，连忙跪地道：“恭喜淑妃娘娘，贺喜淑妃娘娘，是喜脉。”真的，淑妃绝美的脸蛋上满是惊喜，语气都开始颤抖起来。陈太医，您没诊错吧？陈太医道：“淑妃娘娘，陈行医已有30余年，其他病症不敢说，但是女子妇科之病，臣有99%把握。淑妃娘娘这必是喜脉，已有2月月龄。好，太好了！”淑妃喜极而泣，旁边的姑姑连忙道：“多谢陈太医，快看上。”多谢淑妃娘娘。10余个太监、宫女跪了一地，欣喜道：“恭喜主子，贺喜主子！”全都看上，全都看上。姑姑继续道：“娘娘，现在当务之急是要先通知陛下呀。”对，快去通知陛下。对了，还有我父亲。淑妃连忙道：“快派人出宫通知父亲。”是，娘娘。淑妃怀孕之事迅速传遍了整个皇宫和朝廷，几乎所有人都朝着永和宫望来。淑妃娘娘怀孕了，真的假的？不是说陛下那个不行吗？你听谁说的？我可在进士房待过，陛下龙金虎猛。淑妃有孕，若是再产下龙子，这……听说皇后娘娘摔了一个翠玉乱之盆，那可是她平日最喜爱的瓶啊。崔贵妃那里也派人来看了。郑永帝也是第一时间来到了永和宫，激动地都说不出话来。好，淑妃干得不错，你是我大余朝的恩人啊。淑妃害羞道：“陛下谬赞了，这是臣妾应该干的。传令，赏淑妃蜀锦3000匹，10万匹丝绸，永和宫上下均有封赏。谢陛下。”淑妃，若是你能产下龙子，还有另外封赏。淑妃心中一动，龙子啊！她下意识地抚摸了一下自己肚子，若是龙子，极有可能是大于未来的储君。淑妃又道：“陛下，臣已有身孕，这段时间可能不能来陪陛下了。”懂，朕懂。郑永帝道：“爱妃好好养胎，朕不会再打扰。传令太医院派遣专人为淑妃安胎，一应安胎药物优先提供给永和宫。”是，陛下。淑妃也盈盈拜倒在地，多谢陛下。走出永和宫，郑永帝原本激动的表情终于是缓和了下来。王忠义凑了过来：“陛下，此事告诉影子吧，让他也高兴高兴。”诺。王忠义低声道：“陛下，若淑妃娘娘能诞下龙子。”郑永帝面不改色道：“龙子，若真是龙子的话，那么他也就没有留下的必要了。”是，陛下。就在这时，又有一个小太监激动地跑了过来，一下子扑倒在地，摔了个滚地葫芦。王忠义上前一步，皱眉道：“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陛下，陛下！小太监激动道：“永春宫碧嫔娘娘也有喜了，碧嫔娘娘也有喜了，真的假的？陛下真是太厉害了！”一炮双响，周围太监、宫女全都惊愕，心里议论纷纷。而郑永帝也是面色潮红，数息后才道：“好，哈哈，真是天佑我大余，哈哈。”与此同时，宰相府，杨玄速一巴掌将桌子上的笔墨纸砚全都推到了地上，震怒道：“你说什么？华儿怀孕了？”是，相爷。前来传令的太监战战兢兢地跪在地上，说话都开始打颤。相爷怎么这种反应？您女儿怀孕了，不应该很开心吗？怎么这么愤怒？父亲，杨玄素次子杨康快步走来道：“父亲这是太高兴了，公公不必挂怀。来人，取100两纹银，还请公公喝茶。”前来通知的太监当即喜笑颜开道：“多谢相爷，多谢二公子。”杨玄素这才反应过来，很快就收敛了心神。康儿，多亏你了，他有2子1女，小女儿早先嫁给陛下，为淑妃。大儿子杨光掌管禁军，武道修为也踏入2品，而小儿子杨康则最新闻道，有状元之才，如今正在翰林院进修历练。父亲何苦烦恼？小妹有了身孕，对我等来说也是好事。好事？杨玄素皱眉道：“华儿既然怀孕，那就证明小皇帝没事，对于我等的计划可有很大影响。”杨康摇头道：“父亲着想了，在我看来，小妹有了身孕，与我等才是最优选择。徐慕军的龙翔军还在和五国对峙，短时间内是打不起来的。还有大哥在青州，还未收服乱闽，局势也并未糜烂。我等不如再等等，等徐慕军被五国缠住，无法分身，等大哥收服青州乱民，等小妹诞下龙子，最好立为太子。这样，我等自可推举小妹之子为帝，又何苦禅让给那亲王？”杨玄素眼神猛地一亮道：“好主意，还是康儿机敏，老夫居然没想到那么一步。左右不过1年时间，父亲又何苦这么着急呢？好，那就再等等。”淑妃和碧荷都怀孕了，听着王忠义来给自己传信，早有所准备的郑义还是露出了一副惊喜的模样。太好了，太好了，孩子！王忠义冷漠道：“记住，这是陛下的孩子，不是你的。”是。
正义忙不迭地点头道：“当然是陛下的孩子了，就是不知道是男孩还是女孩。嘿嘿嘿，生下女子便是长公主，生下男子那可是太子。”王忠义道：“不过这些就跟你没什么关系了。”是。正义道：“这就跟我们村子一样嘛，生下儿子就有土地传承，没有儿子的就只能进山打猎了，还是儿子好啊。我们村东头的地主王老太爷就是这样，老夫人生不出儿子，几个庶出的儿子为了家产大打出手，实在是太凄惨了。”王忠义道若有所悟地看了他一眼，随即道：“你干得不错，这些都是赏你的。”拍拍手，立刻有小太监捧着一些东西走了进来，无外乎金银罢了。正义立刻抓了一大把金子塞到了王忠义手里，这些请王公公和诸位公公喝茶。你很不错，到此。几人离开后，正义也是直起了身子，连看也不看桌子上的金银一眼。被困在皇宫，金银对他来说和废纸没什么区别。两人都有孕了，前后也就差了1-2天，看来我猜的不错。正义的语气也有些古怪。先天阴之气入体，两女果然怀孕了，而且必然是女子。不过这也是自己的女儿啊，活了这么久还是第一次有孩子。正义此时的心里也有些特殊的感觉。他闭目沉思，阴阳宝剑镜面上再次出现了一行字迹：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76，功法白莲轮回将士神功，第一层100，综合实力3品。如今的他实力已然踏入3品武者之列，在武林中也算是初露头角，但是在整个皇宫当中却什么也算不上，实力还是太差了呀。不过已经有了一丝反抗之力，我现在急缺的还是时间，最多7-8个月。孩子生下来后，若是男孩我必死无疑。可惜啊，郑永帝到头来会发现他只能生下女儿，嘿嘿嘿。交泰殿，郑永帝单手敲打着桌面，问道：“大半，影子表现如何？”回陛下，影子很开心。开心吗？是啊，该开心，毕竟也是他的孩子。说到这里的时候，郑永帝下意识地捏紧了拳头。王忠义迟疑了一下道：“陛下，奴婢有句话不知道该不该说。”什么话？如若淑妃和碧嫔诞下龙子的话，太后和皇后那边怎么办？王忠义小声道，一边说还一边在打量着郑永帝的眼神。皇后毕竟是皇后，若淑妃和碧嫔没诞下龙子还好，若是诞下了必会是储君，若是太后和皇后。大半，我知道你的意思。郑永帝长舒一口气道：“罢了罢了，将淑妃和碧嫔交给影子，不过是想试验一下他能否为朕诞下龙子。既然他有能力，那太后和皇后那边也只能如此了。碧嫔一介平民，没有任何背景，就算是诞下龙子也保不住。而淑妃呢，她父亲乃是杨玄素，一旦诞下龙子，必会被杨玄素推举为太子。太后和皇后以及外戚势必会反弹。为了我大于天下，皇后必须有孩子，而且必须是龙子。奴婢知道了。”王忠义弯腰快速离开，很快进士房的太监就快步走了进来。陛下，请您翻牌子。也许是因为皇宫有2位娘娘都怀有身孕的因素，进士房总管说话的语气都有几分轻快。郑永帝伸手准备翻牌子，突然愣住了。皇后的牌子呢？回陛下，皇后来了月事，这几日无法侍寝。天意。郑永帝摇了摇头，随手翻了个牌子。今晚就在这吧。是，陛下。进士房总管迅速离开，前去通告，让被翻牌的嫔妃做准备。咸福宫，端妃徐青鸾正在宫内开辟的教场内习武。只见他一人一刀在教场内游走，手中雁翎刀上下翻舞，空中甚至都传来了一阵刺耳的摩擦声。呵，却见他娇喝一声，手中雁翎刀斜斩而过，甚至在前方空气形成了一道刀气，顺势就将一架习武用的木桩斩成2段。端妃徐青鸾乃龙翔军统领徐慕君之女，自小喜好舞刀弄枪，而徐慕君对徐青鸾也十分溺爱，一身武艺倾囊相授，百战血煞刀。如今端妃徐青鸾的实力已然踏入到了1品境界。3年前，徐青鸾因召入宫，被赐端妃，其封号可谓是包含了徐慕君和郑永帝的期望，希望他能端庄贤淑。可惜端妃依旧我行我素，不能让2人如愿。呼！盏茶时间后，他终于停了下来，胸脯微微浮动。等候一旁的2个宫女立刻迎了上来，一人擦汗，一人恭敬地端过茶水。仔细看来，端妃并不是绝美，看上去有些英武之气，英姿飒爽，但她的身形却十分修长，尤其是一双长腿和腰肢，在特制轻纱练功服的衬托下，显得越发矫健和英气。徐青鸾抿了一口茶水，
望向教场门口几个太监，问道：“剑羽，那是什么人？”一旁正在擦汗的小宫女惊喜道：“恭喜娘娘，贺喜娘娘，那是进士房的人。今夜陛下翻了您的牌子。”闻言，徐青鸾眉头一皱，眼神深处还有一丝厌恶。若非不是父亲之命，他岂会入宫为妃？他所希望的还是战场和武林。尤其是一想到眼神阴沉的郑永帝和这段时间的流言，对郑永帝的喜欢怎么也提不起来。不过他毕竟是徐慕君之女，想到进宫时父亲对自己说的那些话，他只能是摇了摇头道：“我知道了，为我洗漱。”是娘娘。深夜，郑义也在王忠义的带领下朝着咸福宫走来。公公，今夜我们去哪？到了你就知道了。王忠义道：“今夜的娘娘可不好伺候，办完事少说话，别被她发现了端倪。”不好伺候？郑义奇怪道：“后宫内还有不好伺候的人？等会你就知道了。”在王忠义的带领下，郑义很快就来到了一座城墙高耸的宫门前。古怪的是，位于皇宫内的后宫殿宇门口居然有2座箭塔。这，郑义也发现了古怪之处，下意识地望向了那2座箭塔。咸福宫，端妃。王忠义这才道：“端妃出身军旅，自小喜好舞刀弄枪，陛下也是宠爱，特意命人为端妃将咸福宫一部分改建为了军营，这还真是宠爱啊！”陛下驾到！王忠义一声呼喊，一群太监、宫女立刻簇拥着一位身形高挑、身穿越白色宫装的少女走了出来。臣妾拜见陛下。看到这少女的模样，郑义眼神也猛地一亮。这女的好高啊！以郑义的眼神来看，端妃身高至少也在1.75米左右，尤其是那一双大长腿，实在是最完美的炮架子啊！不愧是徐慕君的女儿，听说她从小练武，也不知道实力如何。等了数息也不见郑义开口，王忠义立刻暗中推了他一下。可，爱妃平身，谢陛下。端妃轻声道，盈盈起身。走近之后，郑义才发现这少女眼神孤傲，神情淡漠，走起路来身形依旧高耸，看得郑义眼神都直了。女王，妥妥的女王范啊！这双大长腿，若是有丝袜的话，简直是极品。再加上高跟鞋，不愧是皇帝啊！3宫6院这么多极品女人等着他临幸，就算是为了这么多后宫女子，郑永帝也必须死。爱妃，夜深了，陪朕休息吧。直到此时，端妃的脸蛋才有些发红，看上去越发的美艳不可方物。不过她还是深吸一口气，勇敢地走了上来。陛下，臣妾为您更衣。大半个时辰后，一股纯阴之气冲入了阴阳宝剑内，清晰的字迹再次出现在了镜面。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9。吸收纯阴之气，习的百战血煞刀。吸收阴之气，百战血煞刀，内力加10。吸收阴之气，根骨增强。郑义大手猛地一顿，百战血煞刀，根骨增强，这是碧荷和淑妃的加强版啊！他立刻将背对着自己的端妃翻转了过来。陛下，爱妃，朕教你一个新的玩法啊！啪！坤宁宫内，皇后一把就将手中的茶杯摔在地上。你说什么？皇帝哥哥去了端妃那里？是的，娘娘。侍女跪在地上，娇躯瑟瑟发抖。端妃，皇帝哥哥怎么去了端妃那里？皇后不可置信道：“他以前不是最不喜欢端妃吗？说她女子就乖乖在家里相夫教子什么的，怎么今夜去了端妃那里？”小宫女低声道：“奴婢听进侍房的公公说，皇上本来今夜是想来娘娘这里的，但娘娘昨日刚刚来了月事，命进侍房的公公下了娘娘的牌子，陛下随手一翻就翻到了端妃娘娘。”混账！皇后捂住了自己的肚子，脸色难看道：“进侍房那些废物怎么不提前提醒本宫？快去把我的牌子挂上！”着急的皇后连本宫也不自称了。万万不可呀，娘娘！小侍女连忙拦住了皇后：“娘娘您月事还未退去，万万不可侍寝，伤身不说，若是惹得陛下不高兴了。”唉，听到侍女这么说，皇后也只能长叹一口气。她很清楚侍女这么说是对的，但是一想到今夜本该是自己的荣宠，却便宜了端妃，就气不打一处来。端妃，徐青鸾，此事本宫记住了。她咬牙道：“告诉进侍房的太监，待本宫月事结束后，第一时间将本宫的牌子挂上去，明白吗？”是，娘娘。凌晨寅时，徐青鸾拖着不方便的身子，亲自为郑义穿衣。享受着徐青鸾的服侍，郑义也有些心疼道：“鸾儿，这些小事让剑羽他们做就行了，你多休息一会儿。”徐青鸾脸庞还是有些微红，柔声道：“服侍陛下，
是切身应尽的任务，切身不碍事的，辛苦你了。昨夜通过阴阳宝剑从许青鸾身上不但获得了百战血煞刀这个功法，根骨和习武资质还获得了增强。大喜之下，他就一直在徐青鸾身上几乎没怎么下来。要不是王忠义催着要去上朝，他铁定都不起床。这时候的他才真正知道了什么叫做从此君王不早朝。很快收拾妥当，爱妃先休息，朕去早朝了，恭送陛下。待王忠义带着正义离开后，端妃也在剑雨的搀扶下站了起来。恭喜娘娘，贺喜娘娘。端妃眼神也是有些奇异道，数年不见，陛下居然变得如此阴武，尤其是精力旺盛，一点也不像传闻中那么羸弱。剑雨道，哎，娘娘您不经常出去，可能不知道，这段时间关于陛下的流言多了去了。咸福宫外，正义坐在轿辇上休息，王忠义凑了过来，传音入密道：陛下昨日享受的如何？多谢王公公了，小人没齿难忘。呵呵呵，为了陛下，奴婢粉身碎骨不在话下，但陛下如此劳神费力，精力可还充沛？正义心中一动，和利用阴阳宝剑双修，他根本感觉到不疲倦，更别说还有好处可拿。累点又如何？王忠义又道：待一道身为道教祖庭，大于国教，听说其内有锁阳秘术，可揶揄使女，金刚不到。正义收敛心神，正色道：还请公公教我。回到别院后，正义再次望向了阴阳宝剑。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95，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一层100，百战血煞刀第一层25，100，综合实力3品。从端妃徐青鸾身上一夜双修，居然获得了25点百战血煞刀的熟练度。不得不说端妃的诱人之处，更因为她的体质资质异于常人，应该是后宫女子之最。看来只有和资质、根骨、悟性越强的女子双修，她获得的好处也就越多。可惜了，碧荷怀孕，进士房不可能将她的牌子挂出来。我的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卡在第一层，没法突破了。难道真的要等8、9个月，碧荷产子出月子？不过还好有端妃在。百战血煞刀，这是刀法，亦是内功心法，乃是军中第一人徐慕君所创，妥妥的杀道功法。以刀法融入心法，是最擅长厮杀的刀法。与人厮杀时，越杀越强，且能将自身内气与煞气相结合，发挥出的威力更大。最主要的是，这个功法对于武者的根骨、资质并不是太看重。只要你有胆量，敢在战场上与敌厮杀，那么随着杀的人越多，内力也就越多，实力也就越强。大于王朝数十万军队当中，至少有一大半人都在修炼百战血煞刀。当然了，普通士兵修炼的只是普通的刀法，并无内功心法。而正义从徐青鸾身上获得的百战血煞刀，无异于是最正宗的传自徐慕君。普通士兵想要修炼百战血煞刀，必须得步入战场，而我的战场却在另一处。徐青鸾。接下来的几日，正义天天夜宿咸福宫，和徐青鸾双修百战血煞刀，一日千里，很快就突破了第2层。他能感觉到自身丹田处环绕着一团狂暴的气息，能被他随意调动。而白莲轮回降世神功所修炼出来的内力，则是乖乖地盘旋在一个角落，不敢争锋。同时这几日，正义也通过王忠义、小太监、侍卫之口，得到了大于朝廷不少情报。正永3年10月13日，徐慕君大破五国大军，攻占五国边境雄关黑山关。自此五国内陆无险可守，数10座城池都暴露在了徐慕君的兵锋之下。而就在此时，杨玄素却以军粮紧急、两国交好的奏折，严令徐慕君不得随意调动军队驻守黑山关。朝堂之上，郑永帝大发雷霆，但户部尚书却以青州民乱，无法运输军粮为由，使得郑永帝不得不下达了驻守命令。正永3年10月16日，黄天军、白莲教、天命军3军合一，奇袭大余军驻地，击溃阳光所率禁军，突破大余军围困，冲出青州，踏入冀州。自此，青州、冀州、海州、滨州等北方4州之地，尽是乱民天下。龙翔军也被乱民和五国压缩在了滨州与黑山关内，粮草通道、支援通道尽数被切断，龙翔军成为了一道孤军。郑永帝不得不一连颁布12道圣旨，严令徐慕君撤军，镇压民乱。也就在这种混乱的情况下，正义依靠徐青鸾与百战血煞刀，睡出了个2品武者。
交泰殿别院。正义盘膝而坐，体内内力如长江般奔涌不休，充斥在四肢百骸当中。他能感觉到这股力量随时都有可能爆发而出，尤其是在脑海中，关于百战血煞刀的刀法招式如走马灯一般在眼前划过，仿佛修炼了无数遍一样。可惜，身为影子，他根本没办法拿刀，也只能在脑海里锻炼了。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95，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一层100，百战血煞刀第三层250-10000，综合实力2品，闭合怀孕无法双修，白莲轮回降世神功依旧无法增长。不过还好有端妃徐青鸾接棒，短短1个月时间内就将百战血煞刀冲到了第3层，综合实力也踏入了2品境界。可惜他这个2品境界是睡出来的，没有任何厮杀经验，跟个小白一样，刀法招式什么的也没人喂招，也不知道管用不管用。先天之气又凝聚了2道，不知道该怎么处置。阴阳宝剑当中又有2道先天之气凝聚，这2道先天之气就代表着2位后裔，一阴一阳，阴者可诞生女子，阳者可诞生男子。那2道先天之气凝聚在阴阳宝剑上，也不知道有没有坏处。现在看来，只能将先天之气灌入女子体内，让其怀孕。正义迟疑道：“我这算什么？送子观音？就是不知道先天之气诞下的孩童对我有没有什么好处。”不知为何，正义隐约感觉到，以先天之气诞下的孩子对他十分重要。第6感，心血来潮，贵人，贵人！就在这时，门外有小太监小声喊道：“来了。”正义答应一声，也许是郑永帝忘了，又或者是他们对自己放心了。伺候自己的小太监已经有3个月没换人了，如今门口的小太监小橙子已经和自己混熟了，还有另外几个小太监。他的一些关于大鱼朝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还都是从他们口中得知的。打开房门，一个清秀的小太监立刻迎了上来：“小橙子，有何要事？”“王公公来了。”天色渐暗，王忠义因沉着一张脸来到了别院，打发走其他人之后，小声道：“陛下，今夜翻了皇后的牌子。”“皇后？”正义迟疑道：“怎么这么快？不是说陛下和皇后青梅竹马吗？万一被发觉了？”王忠义摇了摇头道：“陛下那边快撑不住了。今日皇后直接跑到太和殿大闹了一番，诸多臣子也在劝谏陛下。”正义心中一动道：“王公公，皇后到底身份，居然敢在太和殿放肆？”王忠义想了想道：“你今夜就要去皇后那里，咱家还是跟你明说了吧。你只知道皇后是太后的侄女，但太后背后可站着范阳卢氏一族。范阳卢氏乃是开国功臣，大于建朝300余年，卢氏总共出任过10余位宰相，3省6部、翰林院、御史职位更是数不胜数，乃是当今天下最大的门阀势力之一。”他声音又低了低：“当年陛下能成功登基，也是靠了这几家门阀，所以今夜之后，不只是皇后，还有崔贵妃那里，你都得去。再加上端妃，小子，你可有福了。”正义心中一动道：“对了，王公公，那天您说的锁阳秘术。”呵呵呵。王忠义笑道：“这么心急吗？早给你准备好了。此物珍贵，不能带人叫你，你只能自己摸索了。”说罢便扔过来了一本薄薄的书册，转身离开。而正义则如获至宝般将其拿了起来，顺势翻开。这小册子不单纯是内功心法秘籍，居然还有栩栩如生的画册，男女以不同的姿势，从而被动增长男女精力。这种姿势还真是古怪，厉害厉害，不愧是古人，内功流运转，行走周天。这话也是国手，黑白分明。交泰殿别院外，王忠义在小橙子的簇拥下走了出来，神情十分恭敬：“小橙子啊，干爹儿子在，你经常陪伴此人，此人还算听话吗？”小橙子连忙道：“干爹放心，贵人十分听话，终日不曾离开别院一步，干得不错不错。”王忠义继续道：“这段时间看好他，除了咱家与陛下外，任何人都不得进入，明白吗？”“是，干爹，儿子知道了。”小橙子想了下，低声道：“干爹，不知这贵人是？”“你想知道？”王忠义皱眉道：“此人身份，你最好不要打听，否则小心你的脑袋，明白吗？”“是，干爹教训的是，孩儿梦浪了，干好你的事。”“是。”深夜丑时，正义在王忠义的带领下来到了坤宁宫。之所以选这个时间段，完全是为了等皇后困乏不易察觉而来的。来早了，皇后要拉着和自己讲话，一来二去发觉不对劲了怎么办？陛下驾到，恭迎陛下！一身盛装打扮的皇后连忙迎了上来，含情脉脉地望着正义。
平身吧。郑义也趁机仔细打量着皇后。若说端妃是一朵遗世独立的寒梅，那么皇后便是热情奔放的牡丹，雍容华贵，国色天香，尤其是眼角的一颗泪痣，更显得妖娆娇媚。谢陛下。皇后盈盈起身，来到郑义身边，顺手搀扶住了郑义的胳膊。皇帝哥哥，你怎么忍心让灵儿等这么久？这种感觉，三二弟看不出来啊。郑义笑着道：灵儿，朕这段时间确实是有些忙碌，边关战事，青州民乱。哼！皇后娇哼一声道：那你还是端妃那骚狐狸那里。端妃是骚狐狸？郑义瞥了他一眼，那你是什么？朕本来是想来你这里的，但为了你的身体着想。二人说着便走入了寝宫，灯光昏暗，气息旖旎。皇帝哥哥臣妾的身子已经好了吗？皇后一声娇嗔，让郑义魂都酥了。红烛帐暖，被翻红浪，天空中的月亮都羞得被云层遮挡住了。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9，吸收阴之气，根骨增强。看着脑海中阴阳宝剑镜面浮现的自己，郑义摇了摇头。别说端妃了，连淑妃都不如啊。不过嘛，他拍了拍面色潮红、昏昏欲睡的皇后。皇帝哥哥，灵儿乖，翻个身。正永3年11月2日，徐牧军率龙翔军将黑山关留给边军驻守，自己率龙翔军南下。正永3年11月15日，徐牧军率龙翔军击溃天命军，杀敌12万，俘获无数。正永3年12月初7，白莲教、黄天军、天命军联军齐攻龙翔军，龙翔军溃败，徐牧军孤身一人冲入军中，杀天命军统帅，同时俘虏白莲教副教主啸天弥勒。两战过后，乱军如惊弓之鸟，四散奔逃。徐牧军武道修为曝光，先天境大于王朝第2位先天境强者。战报传回，郑永帝大喜，朝廷震动，无数人为徐牧军请功。正永4年1月初3，徐牧军传回军令，龙翔军损失惨重，就地驻守大同，绞杀乱军。一时间，朝廷风向突变。但在杨相命令下，朝廷百官依旧上表恭贺，赏赐徐牧军。大办，你说徐牧军到底在想什么？深夜，交泰殿内，郑永帝一手扶额，语气淡漠道。王忠义不敢乱说，只能道奴婢也不知，许是龙翔军交战数年，损伤惨重，不得不就地休整吧。镇压南越郡，驱除五国，还有青州乱民，龙翔军就算是铁打的，也经不了这么长时间的厮杀，是吗？郑永帝道：他徐牧军可是先天境高手，乱军之中取上将首级如探囊取物耳，他若是愿意，龙翔军又怎会受这么大损失？陛下。郑永帝摇了摇头道：黄承思给他传去密信，收到回信了吗？还没。杨相那里呢？也没动静，不过从手下人传来消息看，杨相好像在等淑妃生子。淑妃生子？郑永帝脸色微变，咬牙道：是啊，淑妃万一生下龙子，那可能竞争太子宝座啊。不过还好，皇后、碧嫔还有德妃都已经怀孕，朕就不信他们都生不出龙子。这几个月来，郑义根本就没有休息的时间，天天不是在皇后宫殿里，就是在端妃那里，而且趁着这个时间段，连德妃也没逃出郑义的手掌心。可惜的是，德妃和皇后一样，也妥妥的是个嫔。双休之后，只能增长根骨，再没有其他好处了。崔贵妃呢？郑永帝突然问道。她还在告病。是，陛下。王忠义道：3月前崔贵妃突然落水，就一直告病，直到现在，进士房也就没有将她的牌子挂上来。清河崔家，呵呵呵，还真是一群老狐狸啊！知道杨相势大，不想掺和进来吗？郑永帝冷笑道：可惜，身在皇家，身不由己啊。王忠义不敢回话。沉默数息后，郑永帝突然又问道：端妃那里是什么情况？后来的皇后和德妃都已有身孕，她为何直到现在都没有身孕？她若是有身孕的话，想必那徐牧军也会投鼠忌器。王忠义道：此事奴婢也很奇怪，那影子去端妃宫里次数最多，而且经常通宵达旦，但端妃居然这么久也没怀孕，实乃奇事。皇后、淑妃、德妃、碧嫔都已怀孕，看来和影子没关系。这太医给端妃好好瞧瞧身子，明白吗？是，陛下。咸福宫刚刚运动完，郑义搂着徐青鸾继续说着情话。这几个月的陪伴，郑义和徐青鸾关系突飞猛进。毕竟是出身军方，徐青鸾敢爱敢恨，尤其是这几个月郑义龙精虎猛的体魄，早已经深深地迷恋住了他。
一颗心全都掉在了正义身上。此刻的他气息平缓，崇拜地望着正义道：“陛下，臣妾有罪，都这么久了，臣妾居然还不能为陛下诞下一儿半女。”谁说爱妃有罪了？正义捏着他的下巴抬了起来，得意道：“朕还想多和爱妃多待上几日呢，怎么舍得爱妃怀孕？”这句话是真的。皇后、淑妃、德妃都是普通女子，双修只能增强根骨和寿命。经过这几次实验，他也探明了寿命增长的因素。当前女子多少岁，她双修之后就能获得多少寿命。碧嫔虽然身负白莲轮回降世神功，但早已怀孕，而且已有4个月身孕，根本不可能双修。崔贵妃一直告病，深锁宫门。之所以不让端妃怀孕，当然是为了阴阳宝剑的双修。毕竟百战血煞刀和根骨增强是此刻的正义急缺的。这几个月的耕耘，除了让皇后、德妃怀孕外，就全在端妃身上了。功夫不负有心人，经过这几个月的耕耘，他的百战血煞刀熟练度已然达到了6520-10000，再坚持几个月就能突破第3层了。到时候他的综合实力就能踏入一品。一品武者呀，在整个武林当中也算是一方强者，在大于军制中便是将军之职。还好百战血煞刀是内外同修，不看重内力，只有真正施展刀法时散发煞气，才能被其他人察觉。否则正义和端妃日日交合，普通功法的话，迟早都会被他发觉的。在他综合实力没有踏入一品时，他是绝不会让端妃怀孕的。又2个时辰后，徐青鸾徐睡去，正义则是在王忠义的陪伴下返回交泰殿。王忠义挥手，示意周围太监侍卫走远一些，低声道：“陛下，奴婢已经派遣太医为端妃诊断了。”给端妃诊断？正义惊讶道：“诊断什么？如今后宫之中只剩下端妃和崔贵妃没有怀孕，还望陛下多多耕种啊。”我已经很努力了，端妃也很努力，那就再努力点。这好吧。队伍行至御园一侧时，一道鬼魅般的身影突然从御园外侧的水池中前出，以极快的速度朝着正义扑来。王忠义瞬间感应到了，整个人身形力客户在正义身前，衣袍无风自动，整个人迅速迎了上去。有刺客！护驾！砰！半空中，2人双掌相接，立刻传来了一阵沉闷的响声。黑衣人迅速后退，而王忠义也是踉跄着后退了数步，脸色极其难看，嘴角还有鲜血渗出。寒冰独掌，玄冥老人，不好！陛下！他连忙回首，却见已经有另一道黑影从墙角的大树上跃下，如同一只大雕一般朝着正义扑来。哈哈哈！皇帝老儿，纳命来！眼见此人扑来，正义深吸一口气，眼神无比明亮，体内内力如长江般奔涌。以他的目力，已经能看清楚扑过来的刺客是一位眼神阴厉、杀气森然的老者。他右掌直拍，其上有森森寒意涌动。千钧一发之际，正义体内内力疯狂涌动，霎时间便挣脱了老者的气机封锁，而后伸出右手抓住轿辇一侧，猛地翻身跃下，朝着咸福宫的方向急速狂奔。杀人了！有刺客！救驾！快救驾！他长生有望，脑子抽了才会和刺客拼命。这2个老头子，刺客一看就不好惹，还是交给御林军对付为好。砰的一声，正义刚刚逃开，玄冥老人一巴掌就拍在了轿辇上，整个轿辇霎时间4分5裂，8个抬轿子的太监也是惨叫一声，扑倒在地。老者愣了一下，下意识回头，这皇帝逃命的速度怎么这么快？护驾！快护驾！有刺客！这时候，皇宫内的御林军也是发现了刺客，纷纷朝着这边冲来。老者身形继续跃起，大喝道：“老二，缠住老太监，老子去杀了狗皇帝！”好的，老大！第一个老者暴喝一声，拧身扑上，双掌化为一道残影，将王忠义身形全都封锁住。快救陛下！王忠义大喝一声，只能是转身对付第一个刺客。而此时第2个刺客已经冲了出去，围上来的御林军纷纷惨叫一声，被老者拍倒在地。只要被老者掌风拍到，身上立刻升起一阵寒意，笼罩全身，惨叫着倒地。狂奔中的正义心神大振，这刺客实力绝对在一品之上。哪里跑！背后老者扑了过来，正义连忙拐了个弯躲过了一次扑击。蛇形走位！这老者轻功虽快，但却只能直上直下，还不能做到在空中拐弯。正义一边狂奔，一边蛇形走位，躲过了刺客的3次杀招。混账！御林军呢？快救驾！该不会是郑永帝想趁这个机会干掉自己的吧？正义还是想多了，
等他狂奔出御园宫宇后，立刻有一队御林军冲了出来。陛下，护驾，快护驾！数个小太监率先冲了出来，伸手一抽，便从腰间抽出软剑，护在了正义背后。小太监，王忠义培养的死士，给老夫滚开！寒冰独掌，噗啊！听到后面的剑刃破空声和惨叫声，正义依旧没有回头的打算，依旧是多路狂奔。而就在这时，周围又是一阵混乱，一些御林军突然倒戈而击，对着昔日的同僚下了死手。刺客，又是刺客！啊！快抓刺客，保护陛下！一个浑身是血的小太监扑到了正义身边，大喊道：“陛下，快去交泰殿！去个屁的交泰殿！”正义大喊道：“护送我去咸福宫！快！”他要去咸福宫，不单纯是距离的原因，最主要的是那里有箭塔，有训练过的宫女，还有端妃徐青鸾。杀了狗皇帝，为兄弟们报仇！呼喊声不断响起，一队队刺客和御林军厮杀。但正义根本不管不顾，在小太监和几个御林军的护送下，一口气就冲到了咸福宫门口。开门，快开门！是朕，是陛下，快开门！咸福宫内的太监也发现了正义的身影，当即要打开大门。狗皇帝哪里跑？而这时，玄冥老人当中的老大已然杀了过来。此刻的他满身是血，眼中杀意更甚。该死的！为了此次刺杀，他们谋划许久，不但调集了不少强者，朝中还有内应，了数个月的时间，将狗皇帝来去路线全都查明，为的就是一击必杀。谁能想到，这狗皇帝逃命的速度这么快？对于御林军，死士的守卫没有丝毫停留，反而是一路狂奔，跑到了咸福宫。不是说这狗皇帝天天白天批阅奏折，晚上和妃子还要折腾到天亮吗？体力怎么这么好？给老夫死吧！寒冰独掌，这一掌饱含了他的愤怒和杀意，至少70%功力都集中在了这一掌之上。只要被击中，狗皇帝必死无疑。然而就在这时，一道带着狂暴、血腥、杀意的刀气突然从狗皇帝背后冲出，一往无前地冲向了自己。玄冥老人心神俱震，这一刀他根本无法抵挡。千钧一发之际，他单掌猛地回身，狠狠地拍在了这把雁翎刀之上，趁着一掌一刀的反震之势，迅速后撤。收敛心神后，他才发现刚刚斩出那一刀的，居然是一位身材高挑、英姿飒爽的女娃娃。这女娃娃好似刚刚睡醒，身上衣物单薄，但是眼神却无比锐利。他们此次的目标，郑永帝此刻居然一下子跑到了女娃娃背后，惊喜道：“鸾儿，你来的实在是太好了。”陛下后退。徐青鸾认真道：“此人实力乃是一品之境，鸾儿需全心应对。”好。正义忙不迭地退下，又招来了一大批御林军。玄冥老人道：“百战血煞刀，女娃娃，徐慕君是你什么人？家父徐慕君，呵呵呵，怪不得这一刀已然得了他的真传。”玄冥老人道：“不过今日哪怕是徐慕君在此，也要死。”徐青鸾原本还想着拖一段时间，但此人根本不给他机会，拧身扑上，双手寒气涌动，当即就将徐青鸾笼罩进了其中。杀！徐青鸾暴喝一声，手中雁翎刀立刻散发出一道血腥之气，斩向了玄冥老人。二人身形迅速交错，刀光掌影交错，寒气杀意逼得众人不断后退。正义在一旁焦急，急忙拍着小太监的肩膀道：“快，你们快上去帮端妃！”小太监脸色难看道：“陛下，奴婢只是3品之境，贸然上去反而会害了端妃娘娘，除非王公公在此。”混账！正义怒骂道：“他可舍不得端妃出事，但自己实力又太弱，不能轻易涉险。这几个月来，他天天和徐青鸾双修，他的实力增长了，而徐青鸾的实力也在双修作用下不断增长。此时的徐青鸾也已经踏入了1品之境，但是厮杀经验不足，好几次险象环生。混账！皇宫之中居然有刺客，御林军是干什么吃的？就在此时，远处再次出现一道人影，为首者居然是一位身着道袍、面色如婴儿的老者。他单手打了个1，单脚一点地面，身形立刻如鬼魅一般飘了过来，单掌探出，轻飘飘地按向了玄冥老人。速度看似十分缓慢，但契机封锁之下，却使得玄冥老人老大亡魂俱灭。太医道：“赵素灵，来袭的刺客终于还是退了。”而正义也见识到了供奉院为2玉牌供奉之一的赵素灵。太医道掌教，同时也是宗师劲武者。面对玄冥老人，赵素灵只用了一招，便将其击溃，仓皇而逃。赵素灵追杀上去，后来具体战况也不知如何。
那时候的他早已被匆匆赶来的王忠义护送而走。离开前，郑义拉着徐青鸾的小手说了不少情话，惹得徐青鸾激动不已。同时郑义也发现王忠义也受了不小的伤，嘴角带血，双目迷离，就连走路都有些发虚。将郑义送回交太殿别院后，就迅速离开，找到了郑永帝。陛下，大办是伤势如何？郑永帝也早已知道了皇宫内有刺客，是以根本没有出交太殿大门。影子的作用可不就是为了现在吗？好不容易等王忠义回来，他连忙迎了上来。陛下，奴婢的伤势不打紧。王忠义连忙道：来袭的刺客乃是武林中有名的玄冥老人，这两人乃是双胞胎，心意相通，同修玄冥独掌，哪怕只是一品之境，但若是联手，连宗师境武者都能对抗。此二人出身武国，已经被武国通缉了10余年，就算是要刺杀，也应该刺杀武国皇帝啊，为何会出现在我大余？郑永帝脸色阴沉道：如今武国黑山关被夺，若非不是青州民乱，徐慕军大军早已冲入武国境内，若此时朕被武国刺客刺杀，大半觉得对谁最有好处？武国还有杨相。郑永帝长舒一口气，这老狐狸终于是忍不住了。大半，徐慕军那里回话了吗？回了。如何？徐老将军说，若是有圣旨，他必将以最快速度返回帝都。不过什么？不过他说大同郡周边亦有乱民，他若要回京的话，就只能独身一人返回。他一个人？郑永帝咬牙道：他一个人有什么用？王忠义道：陛下，徐慕军可是先天境武者，一人足以对抗一军。呵呵呵，不过是武林传说罢了。郑永帝冷漠道：大军围困，管你宗师先天，就算是杀不死，累也累死了。王忠义默不作声，不敢说话。大军围困，武者又不是石头，怎么可能待在原地被你围杀？再说了，只要武者刺杀大军统领，或者是军损超过30%，必将崩溃。陛下终究还是不清楚武者的重要性。暗影卫呢？奴婢已经暗中训练出30余位小太监，实力都在3品高手之境，并且从太医道那里得来了群星困斗阵，足以困住宗师境强者。徐慕军。郑永帝咬牙道：去，把影子带过来。是，陛下。很快正准备休息，一脸懵逼的郑义很快就被王忠义带到了郑永帝身前。见过陛下。影子。郑永帝刚想说什么，突然一愣，眼前的少年是昔日的影子。他还记得大半年前第一次见影子时，那个拘谨、紧张和唯唯诺诺的少年，而近日一见影子，仿佛是见到了3年前登基的自己。朝气、自信，英姿勃发。不知为何，他心里居然浮现出了一丝嫉妒之情。沉默数息后，郑永帝很快反应了过来。影子，给你一个任务。郑义心中一动，拱手道：还请陛下明示。半年，不，3个月。郑永帝伸出3根手指头道：给你3个月的时间，让端妃怀孕，这是朕的命令，明白吗？郑义心头一紧，道：是，陛下。下去吧。是。回去的路上，郑义回想着刚刚回见郑永帝的情景。杀意，郑永帝的杀意终于是忍不住了吗？也就是说，我只剩最后3个月时间了。既然如此，黑暗中郑义眼中也闪过一丝杀意。既然你不想让我活，那你也别活了。郑永3年12月15，郑永帝再次遇刺，刺客乃武国武林人士玄冥老人。还好有大鱼供奉越狱牌供奉赵素林出手击退刺客，否则郑永帝危矣。郑永帝震怒，下令彻查皇宫，杀太监351人，杀宫女232人，杀御林军72人，被下天牢、地牢的人更是数不胜数。一时间，朝廷人人自危，连私下谈话都无人敢做。朝廷之事郑义根本懒得搭理，在得了郑永帝的命令后，只要一到戌时吃完晚宴，他就被王忠义半押着来到咸福宫，日日操劳，夜夜笙歌。而郑永帝呢，则躲在交泰殿深处内，不断的批阅奏折，十分辛苦。1个月之后，整个皇宫内再次恢复了生机，而所有人望向咸福宫的眼神都充满了羡慕。陛下也太宠爱端妃了吧，这都大半个月了。这个多月来，除了那几日端妃来月事时间外，陛下几乎天天都在咸福宫啊。哼，陛下天天在又如何？肚子不争气，想生还生不出来呢。淑妃和碧嫔还有几个月，差不多5个月吧，马上了。还有皇后娘娘、德妃他们，也不知道哪位娘娘能诞下龙子，那肯定是淑妃娘娘了，她最受宠爱。深夜，咸福宫，青鸾趴在郑义身上道：陛下，臣妾无能，
不能为陛下诞下龙子。郑义无所谓道：“鸾儿何苦说这些话？只要朕辛勤耕作，鸾儿迟早都会有身孕的，放心。”徐青鸾娇嗔一声道：“陛下可是天子，怎能说这些话啊？”嘿嘿嘿，天子又如何？朕喜欢就行。郑义瞥了一眼阴阳宝剑道：“鸾儿，你可要加油了啊！陛下，您还要来吗？”乖。随后1个月内，郑义天天留宿在咸福宫内。经过他不断的耕耘，徐青鸾越发的光彩照人和风神异彩，而他的百战血煞刀也在这一天突破了第3层，综合实力已然踏入了1品之境。奇怪的是，在踏入1品之境后，他和徐青鸾继续百战血煞刀的熟练度再也不增长。他推测应该是已经到了一个瓶颈，除非徐青鸾有突破，或者是他自行摸索，才能继续增长实力。时间紧迫之下，他果断地往徐青鸾体内注入了一道先天阴之气，结束了这段时间疯狂的双修。1品武者，此刻的他已然有了自保之力。郑永帝接连被刺杀2次，而且我听闻这几日朝堂又不怎么安稳，看来杨相这是要动手了，机会这不就来了吗？郑永4年2月2日，龙抬头。新年伊始，宰相杨玄感上奏陛下，要举行祭天大典。自吴皇登基以来，吏治清明，海清河晏，风调雨顺，百姓安居乐业。5国入侵也被陛下击退，更有开疆拓土之功。朝堂之上，杨玄感沉声道：“吴皇得过3皇，功高5帝，自该祭祀天地，以正无大于天下正统。臣等附议。”朝堂之上，至少有70%官员下跪，银和阳相之奏折。龙椅上，郑永帝气得肝疼，下意识地望向了还站着的几人，但这几人只是站着，却无人说话。此事在议。退朝之后，相府之内，杨玄感与数位幕僚正在商议。杨相，为何要让陛下举行祭天大典？陛下虽然勤政，但也达不到举行祭天大典的程度吧？尔等知道什么？杨康道：“此举便可让我等暗中调动兵马军械，以备未来之用，还能打击其威信，尽失民心。”他唰的一声打开折扇道：“古往今来，皇帝者，有资格祭天者，无一不是开国之君，亦或者再造乾坤者。陛下还差那么一丝。”杨相高明，不愧是杨相。如今淑妃孕期已有4月之龄，最多再半年时间便可诞下龙子。淑妃一旦诞下龙子，便是我大禹储君，不是还有皇后吗？皇后，呵呵呵，皇后又怎能比得上杨相之孙？底下人纷纷附和，杨相也是得意万分。此举还有一好处，只要陛下点头同意，那……相爷，相爷！突然有手下快步跑了进来，也不顾大厅内数位幕僚奇怪的脸色，连忙跑到杨相跟前。杨相眉头微微一皱，但也深知属下能在这种情况下还打扰他，必有要事，只能是暗下心思，狐疑道：“有何要事？”相爷，端妃怀孕了。什么？杨玄感猛地站了起来，咬牙道：“此事真假？”手下人道：“相爷，年前因5国刺客一事，陛下清理后宫，将我们的探子杀了不少，但还有几个隐藏的比较深的。今日凌晨，他们耗费了极大的力气，才将这个消息传了出来，千真万确，做不得假。父亲，发生何事了？”杨康奇怪道。杨相距离他们稍远，是已不是听得很清楚。杨玄感是一手下退下，道：“端妃怀孕了。”什么？端妃怀孕？徐慕君有后了？几人议论纷纷，当即就有人道：“相爷，端妃怀孕，不管是男是女，对于我等来说都是坏消息。”不错。又有幕僚道：“如今之事，徐慕君被困大同府，不得回京，做官我等争斗。但若端妃怀孕，徐慕君有极大可能返回京城。徐慕君乃是军人，他还敢弃数10万军民不顾，扔在大同府？臣兄说的不对，徐慕君想回来的话，无人能挡。如今已经是箭在弦上，不得不发。相爷，好了，别吵了。”杨玄感开口道：“当务之急，号召百官上表，逼陛下祭天。”陈永志，相爷，属下在，你去负责关儿进军，让其以最快速度返回京城。是。王广，相爷，属下在，你去联络京城各大武馆，让他们出人出力，听我命令。是。相爷。卡儿，父亲，告诉天命蛟，他们若是想要入主大禹，就出1位，不2位宗师强者，否则的话就别来找老夫了。是。父亲。寨方，杨相，一个明显不似中原人模样，身形低矮，面色有些发黑的男子站了起来。你的蛊虫确定有效？呵呵呵。寨方冷笑道：“我的蛊虫当然有效，只要你的人将其放在郑永帝所食食物内，蛊虫便会逐步吸食他的精力，最多3个月时间，他就会暴毙而亡，谁也查不出他的死因。按照我的意思，直接给他下最炽烈的蛊虫，保管他在1时3刻内暴毙。”不行。杨相皱眉道：“短时间内郑永帝不能死亡，本相还要等他禅位呢。”哈哈哈。在杨玄感的安排下，
在场幕僚纷纷告辞离开。而此时皇宫内，郑永帝却是无比的激动。梁太医，你说的可是真的？端妃怀孕了。老太医跪地道：陛下，千真万确，端妃已有1个月身孕，老夫以性命担保。好，咳。郑永帝突然咳嗽起来，下意识地捂住了胸口，差点呼吸不上来。梁太医连忙凑了上来搀扶住郑永帝：陛下，朕没事。咦？梁太医刚好按住了郑永帝的手腕，奇怪道：陛下，您的脉象好生奇怪，这怎么回事？郑永帝皱眉道，任由梁太医继续搭脉。数息后，梁太医跪地道：陛下，您是否这段时间来感觉精力不济，十分嗜睡，而且头晕眼，心悸体寒？你怎么知道的？陛下，您这段时间实在是太过操劳了，还望您多多休息。朕知道了，你给朕开个提神的方子，下去吧。这是陛下。梁太医退下，郑永帝则是长舒了一口气。端妃怀孕，这实在是太好了。杨玄感，朕看你还有什么伎俩？哈哈哈。正永4年2月初3，吏部、户部13位官员上表，吴皇得过3皇，功高5帝，自该祭天。郑永帝不允。正永4年2月初8，大理寺32名官员上表，吴皇祭天。郑永帝不允。正永4年2月初15，国子监76名教授联名上表，吴皇祭天。郑永帝不允。同时，国子监200余名学生聚会，反对郑永帝祭天，被禁军驱除。正永4年2月28日，百官上表，吴皇祭天。有老夫子撞柱而亡，是夜天降暴雪，银装素裹。正永4年3月初2，郑永帝下旨祭天。是夜，有禁军暗中打开城门，无数军士一拥而上，亦有武林人士从黑影中掠出，率先出手绞杀护卫御林军。杨相高呼：陛下昏庸，被小人蒙蔽，无受先皇嘱托，辅佐吴皇。今有王忠义一干阉党蛊惑陛下，妄议祭天，实乃大不敬。清君侧，诛阉党！清君侧，诛阉党！清君侧，诛阉党！在不断的高呼声中，无数禁军从午门涌入，杀向交泰殿。交泰殿内，听着外面的呼喊声和厮杀声，郑永帝气得浑身发抖。他身侧的王忠义更是气得牙根痒痒。好吗？上表让皇帝祭天的是你们，逼了皇帝1个月的是你们，清君侧的还是你们，到头来使盆子都扣到我头上了，实在是太欺负人了。王忠义当即道：陛下，让奴婢出去杀光他们。不急。郑永帝咬牙道：我们钓了这么久的鱼，不就是为了这天吗？传令御林军于太和殿外抵挡叛军。是，陛下。在郑永帝的命令下，一队队御林军从皇宫内各处冲出，于太和殿外构建防线。终于，杨相进军杀到，两方同为大鱼，朝精锐部队当即厮杀在了一起。进军后，身为读书人的杨康也是披了一身铠甲，望着混乱的广场凝声道：父亲，陛下好像早有所准备，那又如何？此刻的杨相雄姿英发，大声道：耳目传来的情报，郑永帝麾下不过御林军一部分禁军，还有他手下的死士罢了。龙翔军被困南越郡和大同府，边军大部已被废，而且还被五国与乱军牵制。老夫麾下不但有禁军，更有武林人士相助，再加上天命教、浮游楼，哈哈哈！今夜老夫乃是天命，关二杀诺西绿绿。杨相背后，一道全身连马匹都覆盖铠甲的阳光挥手一扬，背后立刻有全副武装的骑兵冲锋而出，杀向御林军。杀！一声怒喝，又有数百道身影从周围宫殿、宫墙上跃出，手持长剑、大刀、巨斧等武器，从侧面杀进了御林军当中。武林人士大禹以武立国，是以京城内足有上百座武馆，而这些武馆当中，一大半都被杨相以各种手段拉拢。如今冲入御林军当中，当即杀得御林军人仰马翻，不断后退。杀！陛下有令，杨相谋反，诛杀杨相者，赏万户侯。杨相谋反，杀杨相者，赏万户侯。怒吼声中，又有2部人马从周围宫殿冲出，一队身着锦衣，凶悍异常，乃是黄承思。为首者马进五手持鬼头大刀，连砍好几个叛军。另一队则是供奉院供奉，他们实力最低都是3品武者，虽然只有上百人，但却如一道礁石一般挡在太和殿前，任由叛军如何冲锋也不后退。供奉院，杨相冷漠地望着挡在御林军身前的人影，
转身道：“巴哈尔护法，这群人就交给你了。尊敬的大鱼杨相，希望今日过后，你会遵循于我等的交易。”这里只有2道人影，为首者颧骨高耸，通红幽蓝，明显不是大鱼人士。另一人则身穿红袍，连眉毛都是红色的，眼神狂热。天命教，放心吧，杨相道，只要今日能逼迫郑永帝禅位，滨州、藏州便划分给天命教传教，为你们到场。一言为定，一言为定。杀！为首一族怒喝一声，整个人迅速化为了一道幻影，熟悉之间便越过了禁军，杀进了供奉院中。在他背后，天命教教主杨天剑亦是狂笑一声，身形紧随其后。有2大宗师境武者出手，当即杀死了数位供奉院武者。御林军军阵当即崩溃，不断后退，留下了一地尸体。追！叛军追杀，大军继续向前。咔儿！杨相喊住了杨康，道：“你去带人在太和殿、交泰殿周围殿放火，务必要牵制住宫内其他人。火烧！”杨康惊讶道：“父亲，如此一来，就算是我们胜了得到的，也只是一地焦土啊！只是在这几个大殿放火，后宫、侧殿等地不要动手。”杨相道：“以火攻，便可尽早逼迫郑永帝的后手。他就算是有伏军，也不可能全部招出。待会二龙子出生，便是大禹朝新任皇帝。”这是父亲。叛军继续围杀，而在斩查时间过后，太和殿、中和殿、保和殿周围殿宇燃起熊熊大火。交泰殿外，望着熊熊燃烧的大火，郑永帝脸色变得极其难看。该死的，杨玄感疯了，竟敢放火焚烧皇宫！不能再等了，让赵氏和暗影卫出手吧。是，陛下。王忠义一挥手，一道身形诡异的小太监从阴影中掠出，杀向了叛军。大半，再让人去把仙种请出来。大禹仰视300年，为的可不就是今日吗？这王忠义迟疑道：“陛下深系大禹万千百姓安危，奴婢离不开陛下。要不让小橙子去吧，他性格沉稳，绝不会误了事的。”郑永帝沉吟了一下，道：“哥。”王忠义招来小橙子，小声的说了几句，小橙子忙不迭的答应，快步退了出去。交泰殿外，赵素林和一位体型富态的员外郎也是朝着叛军走去。哎，老子只想喝酒玩女人，这杨玄敢发什么疯啊？居然敢掀起叛乱！麻烦麻烦！员外郎一边走一边摇头晃脑道，言语中满是怨怼。贤王爷可千万注意了，老夫感觉到今日叛军气息有些不对劲。赵素林接话道，言语中满是谨慎。贤王爷，先帝18弟郑永帝皇叔，从小便展现出惊人武学天赋，可惜却是个浪荡子，对皇位不感兴趣，整日流连武林与青楼。但即便如此，也在55岁时踏入宗师境界，乃是供奉院内唯2的玉牌持有者，亦是大禹皇族唯一1位宗师境武者。哦，难不成有先天高手？也许有。赵素林答应一声，掠出交泰殿宫墙，伸手一甩，立刻有3尺剑气掠出，将2个骑兵连人带马斩成2半。契机牵引之下，立刻和天命教总教护法巴哈尔厮杀在了一起。晦气！贤王爷也是暗骂一声，冲入叛军当中，拦住了天命教教主杨天剑。一时间4人厮杀不休，气息翻滚，周围军士居然无人敢近。交泰殿偏远，郑义也跃上了房顶观看远处的厮杀战场。杨相谋反，郑永帝几乎将所有侍卫都调去抵挡叛军了。守卫在他院外的侍卫早已撤去，就连太监、宫女也不知道跑到哪去了。这也是他一直等的机会。杨相谋反，郑永帝一定有后手。徐慕君，郑义悄悄摸出别院，顺手偷出了一件太监的衣服，套在了自己身上。怪不得之前逼着我往端妃宫里跑，一直和端妃造化，肯定想到了这里，用端妃和他肚子里的孩子拉拢徐慕君。这么久了，搞不好徐慕君已经藏在皇宫某个角落了。杨相谋反，必输。穿好之后，又在脸上抹了一把泥，辨清方向后，立刻朝着交泰殿的方向摸去。一凭武者之境，只要不是碰到杨相手下那几个宗师境武者，就不会有事。不多时，交泰殿已经近在眼前。那个谁，快过来，跟着咱家有要事要做。皇宫内，诸多禁军、御林军、暗影卫、武者、供奉院继续厮杀，而郑义却是在小橙子的带领下，来到了交泰殿后殿一座假山前。除了他之外，还有另外3位小太监。他也不知道为何在这关键时刻小橙子来这里，不过还是耐着性子等了起来。假山？难道有密室？郑永帝怎么不自己来这里？小橙子走到假山前，仔细甄别了起来。干爹说机关就在这里，到底在哪？他在假山上摸索了数息后，终于惊喜道：找到了！伴随着咔嚓一声，
假山突然朝着两侧分开，很快出现了一条密道。都跟咱家下去吧，等下记得小心一点，不要乱嚼舌根。诺！4个小太监恭敬道，随即鱼贯进入了假山。一条只容一人行走、蜿蜒向下的通道出现在正义眼前，向下走了不到盏茶时间，就出现了一座巨大的密室。这密室明显打造许久，都是以石刻为主，看上去十分古朴。在这里还有数个老太监伺候。待小橙子拿出一份令牌后，为首老太监恭敬道：“吾等在这里守护50余年，终于要出去了吗？”小橙子道：“奉陛下口语，带仙种出去。”仙种。老太监恭敬道：“我。”随即在老太监的带领下，几人继续向前。正义的脸色越发古怪。仙种？那是什么？修仙者？周围环境越来越古怪，出现了几座房间，教书的私塾，数十张画像。正义认识，这些画像都是大禹朝历代先帝的画像。直到最后，进入出现了几个晾衣杆，上面还搭着不少衣物，以及婴儿的尿布、衣物等等。2个大约7、8岁的小女孩正在门口玩耍。看到老太监带着几人过来，连忙跑了过来。陈爷爷，今天要带我们玩什么啊？老太监摇头道：“简儿、鱼儿，今天爷爷来是找你们父亲的。”父亲，父亲，父亲，陈爷爷找你。很快，一个身穿文士袍的青年走了出来，在他背后还跟着一位美妇，拱手道：“陈老，您找我？这些人是？”老太监道：“东云先生，这些是陛下派来的使者，您需要陪他们出去一趟。”陛下。被称作东云先生的青年眼神一亮，道：“可是陛下需要我等了。”太好了，杰儿、鱼儿，快过来，父亲带你们见陛下。要见陛下了吗？太好了，老夫子们一直在教导我们忠于陛下，我只见过陛下的画像，这次终于能。不必了，小橙子连忙出言阻拦道：“陛下只需要一人，东云先生随行就好。”东云先生连忙道：“我杰儿、鱼儿乖，就在这里等父亲回来。”不嘛不嘛，我就要见陛下。娘亲说我以后长大了会嫁给陛下呢，我也要去。我也是，我也是。乖。东云先生给身后美妇使了个眼色，美妇连忙走上来，将2个小孩子哄走了。走吧。小橙子一声令下，几人迅速带着东云先生朝着外面走去。东云先生看着走在他前方的青年文士，正义满心疑惑：这谁啊？仙种？他就是仙种。大禹朝怎么会有仙种？这就是郑永帝的后手。压抑着心中的疑惑，正义还是跟在了他的背后。很快几人走出了地宫，迎接他们的是远处冲天的大火和喊杀声。叛军已经杀到了交泰殿了。正义几人来到交泰殿，果不其然，双方兵马正在交泰殿外广场内厮杀。更远处则是4位宗师劲武者对峙，甚至打塌了不少宫殿。小橙子连忙走了过去：“陛下，东云先生带到。”“干得不错。”草民东云峰见过陛下，愿吾皇万寿康健，寿与天齐。东云峰浑身激动地行大礼参拜，语气无比狂热。20余年的洗脑生涯早已将他洗成了只知道忠于郑永帝的死士。东云峰，等下就靠你了。是，陛下。东云峰激动地站了起来，站在他身后不远处的正义心里更疑惑了。靠他？一个普通人怎么改变局势？远处杨玄感冷漠地望着交泰殿前的郑永帝，眼中满是野心。终于到了，只要拿下郑永帝，整个大禹就将是我们的。玄冥老人一声令下，2个发须白、眼神邪异的老人走了出来。郑永帝就交给你们了，抓住他！呵呵呵，希望杨相能谨遵吾皇的盟约。放心，杨相道，本相说一不二，只要你2人能抓住郑永帝，本相便割让滨州。哈哈哈！好，2人大笑一声，当即施展身形，冲向了郑永帝。杨康凑了过来：“父亲，真要割让滨州给5国，这么大的事，想必朝中大臣不会同意。权宜之计罢了。”杨相呵呵一笑道：“本相得到情报，那徐慕君并不在大同府，极有可能身处皇宫。”皇宫？杨康倒吸了一口凉气道：“那父亲还要？郑永帝在钓鱼，老夫何尝又不是在钓鱼？”杨相自信道：“徐慕君而已，老夫早有所应对。只要今日抓了郑永帝，杀了徐慕君，大禹朝才会安稳。”徐慕君？杨康担忧地望向战场，却见玄冥老人如同2只雄鹰一般扑向了战场。2人踩在军士肩膀，脑袋上飞速向前。距离交泰殿不远处的时候，突然落地，一人出左手，一人出右手，狠狠拍在一起。同时，另外2只手则齐齐挥出。寒冰独掌，寒冰独掌，吃！刹那间，便有无穷蕴含着寒意的内力喷涌而出。但凡抵挡在内力身前的军士，全都惨叫一声，冻得浑身发抖，软软的瘫倒在地上。
二人如同两只远古蛮兽一般，疯狂地朝着郑永帝的方向冲锋。挡在二人身前的士兵供奉愿金银牌供奉，居然无一人是他们的对手。二人联手，足以和宗师境武者拼杀。赵素林和贤王爷不在，无人是他们的对手。眼见距离郑永帝只剩下不足100米距离，二人狂笑道：“郑永帝，吾皇有令，请郑永帝前往我5国一关，是急是急。”郑永帝呢，却依旧冷漠地注视着二人，仿佛在看2具尸体。就在此时，一道体型魁梧的中年男子身影突然从交泰殿内走出，眼神只是一闪，杀意狂涌而出。向前一步，周身甚至卷起一股气浪，吹得周围人须发散乱。高手，宗师武者！玄冥老人心中巨震，下意识回头，却见来人伸手一抓，一把普通的雁翎刀被他抓在手中，随手朝着玄冥老人的方向一斩。霎时间，一道狂暴的血色刀气如海啸一般涌出，顷刻间便斩在了玄冥老人老大身上。噗！一刀斩下，玄冥老人老大即刻失手分离，秒杀。百战血煞刀！徐慕君！徐慕君！玄冥老人老二被吓得胆裂魂飞，当即也顾不得身处战场，转身就逃。纵身跃起，脚踩在身侧士兵脑袋上，短短几个呼吸就已经冲出了上100米之远，但依旧是迟了。只见徐慕君跨出一步，周围空间仿似不存在一般，一步便跨到了玄冥老人老二背后，伸手只是一抓，就将他的脑袋抓住，随后轻轻一拧，咔的一声，玄冥老人老二的脑袋瞬间就被扭了下来，随后落地，一人一刀如同猛虎入羊群一般，杀得叛军人仰马翻，手中根本没有一合之敌。就连远处和赵素林等人厮杀的天命蛟二人也被吓得心神俱震，不断后退。这就是先天境武者吗？郑永帝身后，郑义也是倒吸了一口凉气。宗师境武者的战力，他曾亲眼见识过，当时还以为已经是此时最强了，没想到还有先天境武者。一人成军，不外乎如此了。有徐慕君在，大势已定。这个所谓的仙种好像多余了。就在这时，战场再次发生了一变。徐慕君，你果然在这里！杨玄感望着在战场上横冲直撞的徐慕君，眼神当即一变。父亲，我们……杨玄感伸手阻挡住了杨康，身形后退，让出道路，来到一个老者身前。这老者鹤发童颜，身穿古怪的火红色道袍，胸前是一道火焰纹章。他斜靠在轿辇上，旁边还有2个娇俏的小丫鬟为他按摩，眼神微闭，右手还把玩着一颗火红色的核桃，左手一顿一顿，仿佛在回想着什么有趣的事情。火灵子道长，此人便交给你了。眼睛缓缓睁开，眼光随即锁定了战场中的徐慕君。初入先天的武者罢了，本道长反手缉拿。不过，他斜看了一眼杨玄感道：“这与你我之前的约定不符啊！此地可是绝灵之地，老道我施展任何法术都得不到补充，用的可是老道我本体法力。”火灵子道常想要什么，请说出来，本相一定办到。好，火灵子拍掌道：“本道长就喜欢与你这种明白人交易。本道长杀了此人，财物方面自不必说，我要你调集大军，替本道长挖掘大禹王朝历代皇陵，寻找遗物，可好？”挖掘皇陵，杨玄感也是愣了一下，不过思索数分后，还是点头道：“好，本相答应。”哈哈哈，好，一言为定，一言为定。火灵子大笑一声，纵身一跃，整个人浑身火光飘散，居然漂浮在了空中。有人飞起来了，神仙，快看，有神仙！周围人惊呼不已，就连杨康也震惊道：“父亲，这世间居然真的有修仙者？”当然有。杨玄感冷笑道：“为请动浮游楼这位副楼主，本相可是下了血本。此战过后，大鱼将会成为老夫囊中之物。”哈哈哈！火灵子现身，当即引起了徐慕君的注意。他注视着朝着战场飘来的火灵子，眼神中也出现了一丝谨慎之色。修仙者，本将初入先天，正好需要一把磨刀石，老道，你很合适。大言不惭。火灵子暗喝一声，伸手一摸手中火红色核桃。刹那间，一条完全由火焰构成的巨蟒凭空出现，嘶吼一声冲向了徐慕君。来得好！徐慕君大喝一声，身形迅速上前，周身立刻被一道猩红色的气息所笼罩。百战血煞刀，死！轰！煞气席卷，挡在二人之间的士兵尽数被杀。是，终于，煞气和火蛇相撞，煞气席卷，将火蛇绞杀，于是不减地斩在了火灵子身上。但古怪的是，
火灵子身前居然出现了一道金黄色的大钟光芒，将徐木君的这道攻击挡了下来。先天武者，不过练气初期罢了，给老道死！火灵子怪叫一声，手中火红色核桃大放光芒。霎时间，3道火蛇再次出现，摇头晃脑地朝着徐木君冲去。同时他单手掐诀，口中念念有词，随后猛地一踩地面。厉！尖锐而又刺耳的破空声陡然响起，却见火灵子背后突然射出了一道火红色的剑光，瞬间斩向了徐木君。飞剑！火光笼罩中，那赫然是一把长约3寸的袖珍飞剑。徐木君也是怒喝一声，手中燕翎刀疯狂舞动，煞气、刀气从他身上炸泄而出，将袭来的火蛇和飞剑纷纷挡住。一时间，爆炸声、火焰跳动，剑气四溅，不绝于耳。修真者！正义目瞪口呆地望着战场上的厮杀，没想到杨玄感的杀招居然是一位修真者。没想到这个世界居然有修真者，太好了！那岂不是说我有机会修真？有这修真者出手，杨玄感获胜几率大大提升是啊！他看了看四周，所有人的眼神都集中在徐木君大战修真者之上，没人注意他。他想了下，悄悄地后退。既然有修真者存在，那么他肯定是要修真的。只要有女人，他就能拥有无限的寿命。他就不信了，个几百年、上千年还找不出修真者的踪迹。此生他一定要踏入修仙之道。修真者，修真者！还没退几步，郑永帝突然开口道，正义也下意识地停了下来。浮游宗余孽果然还在，东云峰，靠你了，灭杀此僚！诺，陛下！东云峰恭敬道，随即王忠义上前掏出了一把锈迹斑斑的短剑。正义此刻毕竟是一品强者，哪怕此地灯光昏暗，也看清了这把短剑不过3尺之长，整体呈青铜色，上有如同鱼鳞一般的纹。最古怪的是，这把短剑的剑柄处刻画着一头狰狞万分的古怪虫子。东云峰双手捧着短剑，快步来到交泰殿广场前，口中念念有词。东云先祖，吾乃东云一族第71代后裔叩首，今吾族面临大难，不孝子孙，请出先祖佩剑，以精血祭之，望先祖在天有灵，助子孙击溃大敌。随即翻转短剑，倒提剑柄，毫不犹豫地捅进了自己的心口。噗！东云峰浑身一颤，喷出一口鲜血，而心口处的鲜血却是越来越多，全都浸在了短剑之上。古怪的是，什么事都没有发生。郑永帝脸色变得十分难看，王忠义连忙道：“陛下，许是传承时间太久，东云峰精血不足。他不是还有2个女儿吗？快带过来！”嗡嗡嗡。话音未落，那短剑突然传来了一道嗡鸣声，随即猛地射空而起，不断颤抖。生效了，快退回交泰殿！所有人退回交泰殿！在郑永帝的呼唤下，交泰殿外还留下来的护卫、太监等，全都迫不及待地退回了交泰殿。不少人更是趴在门缝上向外望去。此时的郑永帝也顾不得形象，占据了一个最大的缝隙望去，正义也是如此。通过门缝，只见交泰殿外的台阶上只剩下了东云峰的尸体，而那把青铜短剑在吸收了足够多的精血之后，居然缓缓地漂浮而起。随后，在诸多人不可置信的眼神当中，那把短剑居然缓缓地分解开来，化为了10余只只有蚕豆大小的飞虫，嗡嗡嗡怪叫地冲了出去。噗噗噗！这些飞虫速度极快，冲入了人群当中，瞬间便穿透了他们的脑袋，带着满身脑浆飞射而出。不分敌我！这些飞虫居然不分敌我，不管是御林军还是禁军，亦或者是供奉院的供奉，全都在他们的袭击范围之内。短短几个呼吸的时间，就有近100人死在了他们的手中。混乱战场中，这10几只飞虫的体型也随着吞食的脑浆数量增多，体型也开始变化起来。这时候的他们，体型居然足有婴孩拳头大小。正义目力强大，仔细望去，却见这10几只飞虫整体形象如同一只只蚊子。古怪的是，这些蚊子背上生长着2对翅膀，口气更是十分细长。怪物，有怪物！伴随着大量士兵的死亡以及这些飞蚊的成长，终于有人发现了他们的行迹。不少人连忙聚在一起，利用手中的刀剑朝着他们砍去。更有一品武者想利用自身内力将其震死，可惜根本做不到。这群飞蚊速度极快，轻松躲过武者们的袭击。就算是有武器砍在他们身上，也只是晃了晃脑袋，继续飞起来。陛下，交泰殿内，王忠义道：“此虫乃是传说中的仙家妖虫，如今没有主人操控，敌我不分。只要有这10几只妖虫在此，
杨玄素叛军自会崩溃，干得不错。郑永帝微微点头道：“但飞虫一直在外面，我们总不能一直待在交泰殿吧？”陛下放心。王忠义道：“这法器乃是东云一族世代相传的镇族法器，可惜时间久远，早已腐烂不堪。这些飞虫最多只能存在一炷香时间。”伴随着王忠义的解释，周围侍卫、小太监全都震撼地望着那十几只在屠杀的飞虫。这可是仙家之物，传说中的宝物，没想到他们居然也能一管。郑永帝颤声道：“若是朕能修真就好了。”王忠义苦笑道：“陛下，先帝也曾经寻过修仙踪迹，别说先帝了，我大于朝20余位祖宗也都曾寻过，可惜此方世界乃是修仙者门口中的绝灵之地，根本无法修仙。”绝灵之地。交泰殿角落，正义喃喃道：“绝灵之地是什么？没有灵气，还是……”就在这时，交泰殿外的厮杀再次发生了转折。呆！一阶妖虫赤灵纹，还有浮游宗的虫甲化身之术。火灵子的声音再次传来：“呵呵呵，看来今日是老夫的机缘。”轰！沉闷的巨响突然响起，大地开始摇晃，连整个交泰殿都震动不已。发生什么事了？地震了！快跑！不好，是那个仙人，他在……哗啦啦！巨响传来，交泰殿大门被猛地炸开，巨大的气浪和火焰袭来，当即就烧死了好几人。整个交泰殿也在这股火焰袭击下迅速倒塌。陛下，快走！王忠义一把拉着郑永帝飞速后退，其他小太监就没那么好运气了，不是被袭来的火焰烧死，就是被倒塌的木桩、巨石砸死。郑义也早在火焰巨狼袭来的时候拔腿就跑。他虽然没修炼什么轻功，但毕竟是一品高手，跑路速度丝毫不慢。轰！又是一堆巨石倒塌，他连忙转身躲过。跑！不能留在这了，那修士发狂，连徐慕君都拦不住，不能因为一点小事就把性命丢在这里。交泰殿终于完全倒塌，千钧一发之际，他猛地提了一口气冲出倒塌范围，但心神一变，立刻翻身夺回交泰殿废墟册。嗖！果不其然，他刚躲起来，一道身影便从高空飞过。那个修士，他正在被几只赤灵纹追杀，身上金色大钟模样的光芒正在疯狂震动，仿佛随时都会消散一般。徐慕君却不知道跑哪去了，也许被杀，也许也遭到了赤灵纹的袭击。大鱼皇帝哪里跑？火灵子怒喝一声，伸手一挥，飞剑射出，遥遥杀向了另一个方向。那里，王忠义正和几个暗影卫护送着郑永帝仓皇逃命。陛下，快走！王忠义怒喝一声，随即翻身，不顾自身安危，杀向了火灵子，却被火灵子随手一甩，飞剑贯穿胸膛，尸体狠狠地砸在了地上。王忠义死了，这么简单就死了？郑义也是瞪大了眼睛，这个控制了自己1年多时间的老太监就这么死了。嗖！眼见火灵子还要动手袭杀郑永帝，远处却猛然飞来了一道箭矢，狠狠地射在了火灵子身上。砰！箭矢和金色大钟护盾相撞，护盾猛地一颤，而箭矢却是轰然爆炸。谁？他猛地回头，却见远处宫墙之上站着一位手持长弓之人，不是徐慕君又是谁？找死！火灵子咬牙道，伸手一甩，飞剑立刻朝着徐慕君击射而去，另一只手则是朝着地面一晃，火射喷涌，居然冲向了郑永帝刚刚跑到的地方，轰然炸开。嗖嗖嗖嗖嗖嗖！突然，一道道箭矢如暴雨一般从远处袭来，将火灵子周身100米范围全都笼罩在了其中。徐慕君背后居然出现了一队队全副武装、铠甲上纹画着龙纹的士兵。龙翔军。原本驻守在大同府的龙翔军，此刻却是秘密出现在了皇宫内。射！嗖！徐慕君一声令下，又是一堆箭雨爆射而来，不但将他的身形逼得不断后退，连同他的飞剑也在这么多箭雨袭击下开始摇摇晃晃。徐慕君本人更是纵身一跃，双臂横展，凝聚全身内力，一巴掌就拍在了这把飞剑之上。嗡！古怪的嗡鸣声传来，飞剑受到重创，和他心神相接的火灵子当即喷出了一口鲜血。你们这群凡人，给老夫去死！轰！火灵子怒喝一声，伸手抓出数张符箓，猛地朝着天空一扬，恶狠狠地朝着徐慕君杀了过去。待火灵子离开交泰殿后，郑义连忙窜了出来，朝着宫外跑去。修仙者，这就是修仙者啊！这辈子我一定要修仙，只要能找到。郑义，过来！突然一阵咳嗽声传来，郑义猛然回头，
却见一个老太监颤颤巍巍地站了起来。那人影可不正是王忠义吗？他居然没死！郑义迟疑了一下，还是走了过去。王公公，您没事吧？呵呵，死不了。王忠义干咳一声，眼中闪过一道奇异光芒。你过来，随咱家去救陛下。你救驾有功，咱家会求陛下放你出宫，赏赐万金，放我出宫。郑义心中一动，脸上连忙浮现出惊喜之色。多谢王公公，多谢陛下，小人这就去。他激动地朝着郑永帝刚刚被袭的方向走去，王忠义也是侧身让开。就在二人身影交互而过时，二人几乎同时出手。砰！二人双掌相交，郑义原地不动，而王忠义却是噔噔噔地退了好几步，一口鲜血喷了出来。百战血煞刀，一品劲武者，怎么可能？你到底是谁？哪怕重伤至此，王忠义的眼光还在，一眼就看出了郑义所修习的内功心法和当前境界。他怎么也没想到，被他亲自安排进宫的山野少年，实力居然在一品境。端妃，他转头一想，就想到了什么，但也不敢相信。短短1年多时间，他怎么可能将百战血煞刀修行到一品境？郑义摇头道：“王公公，我只想自保而已。”王忠义咬牙道：“你只要跟咱家去守护陛下，陛下必会保证你安全，甚至放你出宫。”这句话你自己信吗？郑义也懒得跟他废话，凝身扑上，一个手刀就朝着王忠义砍去。王忠义虽然是一品武者，但早已身受重伤，气力不济。不过2、3个回合就被郑义一手刀砍在了脖子上，气息断绝，瞪着一双死不瞑目的眼神倒了下去。手刀也是刀，解决了王忠义，再没人能挡我了。他没有丝毫的停留，继续朝着火灵子、徐慕君2人厮杀的反方向跑去。陛下，快保护陛下！谁知还没跑几步，就又有一批人朝着自己跑来。看衣物服饰，居然都是皇城司的人，除了他们，还有几个御林军。为首者正是皇城司统帅马敬武。卑职救驾来迟，还望陛下恕罪。马敬武一个滑铲就跪在了自己身前，语气无比恭敬。陛下为何穿着太监的衣服？难道是其他人给陛下套上去的？是为了保护陛下？陛下，郑义也反应了过来，自己虽然穿着太监服，但是亲近之人很容易认出自己。想到这里，他立刻脱下了身上的太监服，露出了里面平时穿着的常服。即便如此，常服也是明黄色，天子专用。他心中一动，想到了什么，指着不远处的废墟道：“救人！陛下，叛军兵锋正盛，我说救人！”如今火灵子被徐慕君引走，叛军也被御林军、暗影卫、供奉院的人暂时挡住。自己是一品武者，哪怕被乱军发现，也能提前遁走。既然如此，何不做一次那翻天之举？诺！虽不知郑义有什么打算，但是马敬武也只能是遵命。一挥手，10几个皇城司、御林军的人立刻动起手来，在废墟中翻找。很快就有人喊道：“陛下，这里有人！”郑义连忙跑过去一看，废墟下露出的一个衣角却是藏青色的。太监，继续找。这是。很快，不断有人呼喊起来：“陛下，这里有人，是个宫女，这还有个太监。陛下！”黑暗中不断有人聚过来，甚至还有3个暗影卫。他们本能的护佑在正义背后，让正义后背发麻。终于又有一个人喊了起来：“陛下，这里好多人！”他连忙过去，果然发现这座废墟下好似有专人守护，至少4、5个太监扑在一起，仿佛保护着什么。这时仿佛听到了外面的动静，废墟下的人引动了起来。快来人！陛下！正义眼神一闪，看到了其中一个太监身下压着的人影，有明黄色衣角露了出来。明黄色，皇帝亲用。整个大隅只有郑永帝一人才有资格身穿明黄色龙袍。几个太监用力，当即从废墟中挣脱了出来，伸手还要拉被他们守护在下面的郑永帝。郑义立刻道：“此乃叛军！”杀！啊！发现这里人影的御林军愣了一下，旁边的一个皇城司立刻冲上去，手起刀落就将一个太监斩首。御林军的人立刻反应了过来，也是下了死手。啊！大胆！陛下！几个太监惨叫一声，当即血流如注，没了气息。郑义满意道：“干得不错，你叫什么名字？”皇城司连忙跪了下来道：“见过陛下，卑职那时都知审信。你呢？”卑职御林军参将卢烈。你2人进前差遣。诺！把里面的人拉出来。2人立刻动手，将砍死的太监尸体拉了出来，
很快就露出了一道人影，身形削瘦，满身灰尘，看不清样貌，仿佛在昏迷。停！转过身去。诺，刀！沈星立刻将佩刀递了过来，速度很快。前进30步，任何人不得近前。诺！二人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但还是听话的远离了此地，并且拦住其他人不让过来。自己蹲下身子，仔细勘察此人样貌，长相、衣物、肩膀黑痣。果不其然，正是郑永帝。郑义的这一番举动，将原本昏迷的郑永帝给弄醒了。他迷迷糊糊地睁开眼，却发现自己正蹲在自己跟前，眼神冰冷。你……他终于是回过神来，影子，大胆，你要干什么？你……郑义根本不给他说话的机会，一刀就捅了进去。噗！鲜血喷出，郑永帝当即扑街。郑义还不满足，又是对着郑永帝的尸体砍了好几刀，尤其是脑袋。待郑永帝真正死亡之后，郑义又将他身上佩戴的玉佩、珍珠等贴身配饰拿了出来，随即又命人拿来火把，将郑永帝的尸体连同旁边几个小太监的尸体尽数焚成干尸。他就不信，都烧成炭了，还有人能认出郑永帝。做完这一切之后，远处喊杀声也逐渐朝着这边逼来。马进武快步走了过来，陛下，叛军已经逼至交泰殿，还请陛下北狩。话还没说完，就听见远处又是猛地传来了一声爆炸。众人下意识回头望去，却见一道火焰流光狼狈不堪地朝着东南方急速飞去，同时还有火灵子气及败坏的怒吼声：该死，凡人！此仇本真人记住了，大禹王朝待本真人疗好伤之后，要让尔等尽数陪葬。这是火灵子败了，大地震动，远处冰封所至，正是徐牧军带着龙翔军杀了过来。而交泰殿外的杨玄感叛军此时也是哗然一片。射！徐牧军一声令下，又是一道悉数了一大半的箭雨射向了交泰殿前院，当即射死了上百位叛军。陛下！马进武惊喜道：是徐将军，还有龙翔军，我们赢了。郑义也是长舒一口气，不愧是先天境高手，居然能借助地势和冰封击败修仙者。不过这个火灵子也是让他有些疑惑，修仙者的攻击手段就这么点。被阉割过的修仙者。这时徐牧军大步走了过来，此刻的他全身都是鲜血，右胸前甚至有一个碗口大小的伤口，明显是被飞剑穿透而过的。但即便是这样，徐牧军气息依旧沉稳。陛下，他拱手道：此地凶危，还望陛下移步坤宁宫。郑义点头道：徐卿，辛苦你了，为陛下分忧，实乃臣之本分。随后他拜别郑义，继续带军杀向了杨玄感叛军。这时候的郑义心才慢慢的安定了下来，有了徐牧军这个先天高手，杨玄感叛军必败无疑。马进武也连忙凑了过来：陛下，卑职保护您去坤宁宫。先等一下。郑义向前一步，冷声道：暗影卫，护卫不力，赐死。啊！在场几人愣住了，谁也没想到陛下会下达这个命令，尤其是护佑在郑义背后的3个小太监，先是愣了一下，随即有2个小太监毫不犹豫地提起手中长剑，抹了脖子。只剩下一个年龄稍长的太监，先是不可置信地看着郑义，随即仿佛想起了什么，下意识抬起手中长剑。噗！还未等他有所动作，沈星的长刀便贯穿了他的腹部。公公不想走，那就让卑职送公公一程。正永4年3月初2，杨相谋反。正永4年3月初3，龙翔军统帅徐牧军奉陛下密令，深入皇宫，率龙翔军击溃叛军，亲自活捉叛军首领杨玄素。杨玄素家人及其党羽尽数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3月初8，禁军156位6品以上军官，有113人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3月初10，吏部尚书、吏部左侍郎及22位6品以上官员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3月15日，户部尚书、户部左侍郎、户部右侍郎及其36位6品以上官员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3月28日，礼部尚书、礼部右侍郎及其17位6品以上官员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4月初4，大理寺正卿、大理寺少卿、寺正等36位7品以上官员被捉拿下狱。正永4年4月16，杨相谋反几乎牵扯到了6部、9卿、5司2监、2院1府所有部门，超过200位7品以上官员被捉拿于天牢之中。整个大禹朝廷一时间人人自危，中央办事机构几乎陷入了停滞状态。
朱清正永4年4月20日，停朝将近2月的郑永帝终于是举行了大朝。原本吵吵嚷嚷的朝堂，今日却是鸦雀无声。官员个个小心谨慎，不断的偷偷望向龙椅上的郑永帝，以及站在群臣最前方一人徐慕君。杨相倒台，如今整个大禹朝权势最大的当属徐慕君。此时郑义也缓步踏上了龙椅，这1个多月来，他终于是理清了自己的身份以及当前所处的环境。皇帝，他成了大禹朝的皇帝。在李代桃僵之后，他做的第一件事便是下令处死了所有暗影卫。作为郑永帝死士，暗影卫对郑永帝的忠诚度可想而知，但这些暗影卫绝不能留。鬼知道里面有没有知晓自己身份的人，包括小橙子在内，一共36位暗影卫的死士，要么战死，要么被郑义下令处死。除了暗影卫之外，还有平日伺候郑永帝生活的太监、宫女等等，要么被流放，要么借助几个小事褫夺一切身份，打发到皇宫偏远宫殿做事。还有几人直接被下令处死。没办法，想要保证自己的身份，熟悉郑永帝的人全都要死。当然了，后宫几位嫔妃不必处理，毕竟和郑永帝也不熟，熟的还是他郑义。至于皇太后，郑义实在是没办法，只能是打定主意以后少去永寿宫。有事启奏，无事退朝。一个太监走了出来，拉着嗓音道：刘承恩。一个被王忠义压了10几年的老太监，被郑义看中，将首领太监的位置交给了他。知遇之恩下，刘承恩立刻对郑义展现了极大的忠诚度。整个皇宫在他的管理之下，也迅速恢复了平静。有官员站了出来，沉声道：陛下，臣有本启奏。郑义瞧了一眼，微微点头。工部尚书贾永绍。陛下，月前杨逆谋反，毁坏宫中殿宇一共12座，尤其是交泰殿毁坏最为严重。臣等经过测算，此次重建需耗费银钱120万两。郑义道：为何要费如此之多银两？回陛下，交泰殿乃陛下寝宫，其内共有22根千年树林的橡树为房梁，中原地区内无此树，必须从云州或者南越郡运送，是以费巨甚。原来如此，准奏陛下。贾永绍迟疑道：户部。郑义嘴角也是一抽，6部当中被杨相渗透的最严重的部门当属户部和吏部了。现在整个户部超过80%的官都在天牢关着，只剩下10几个看管库房、按读库的倒霉蛋。现在让他们拿出钱来，不免有些强人所难了。郑义望向了徐慕君，其他大小官员也下意识地望了过来。徐慕君动身道：陛下，臣有本启奏。爱卿请说。回陛下，杨逆谋反，抄家所得银两共计8560余万两，黄金1600余万两，房产共有635间，约有12000余顷，其名下店铺、庄园、银号等约有300余间。京郊田地、庄园原还未统计完成，但初步统计单纯田地便有5万余顷。古玩字画、珍珠宝石不计其数，初步统计约有2亿两白银。徐慕君的声音不大，但是说的内容却是让在场诸多大臣心惊胆战。这还只是初步查抄，就已经约有10亿两白银左右。要知道，大禹朝1年的财政也只有4000万白银左右。杨玄素这一倒台，居然给大禹朝献出了10余年的财政收入。听着徐慕君的述说，郑义心中也是暗暗惊叹，这杨相竟然恐怖如斯。这还只是京城查出来的东西，其他郡县属于杨相的财物、土地田产都还未进行统计，想必会更多。徐慕君继续道：陛下，杨逆查抄家产巨甚，臣请陛下下旨减免滨州、青州等地赋税，通告天下，让乱民得知，以安稳平民之心，使得乱民无可用之人。假以时日，青州乱民必会平息。准奏。郑义言简意赅道：除滨州、青州外，幽州、冀州、海州赋税也一同减免3年。多谢陛下，陛下仁慈，万民之福。陛下仁慈，万民之福。诸多官员全部跪下，山呼万岁。只有徐慕君微微低头，以示尊敬。郑义又道：诸君，如今杨逆已除，朝廷百废待兴，户部、礼部、吏部、大理寺等部急缺官员充任，尔等可私下上奏，各自举荐官员于徐清处，由徐清审核后交邮镇批阅，如此可好？话音刚落，底下官员脸色全都变了。出任官员之权交与徐慕君。这当下就有人恭敬道：陛下，此事万不可。徐将军只是龙翔军统帅，如何做那吏部之事？
郑义一看，原来是督察院左都御史卢象卿。卢象卿，范阳卢氏一族，也是太后族弟，卢氏在朝廷中的代言人。徐慕君也道：“陛下，臣乃外臣，对朝中之事不甚了解，恐误了陛下大事，还请陛下另选他人。爱徐卿劳苦功高，又何须这样？”郑义又道：“传令，徐慕君劳苦功高，剿灭杨逆有功，又有救驾之功，可升任武军都督府大都督、大将军，兼任吏部尚书，令这其统领清、冀、海、滨四州所有军队，镇压乱民，抵御五国。臣领旨谢恩。”在场官员心中大振，这个官职足以成为大于朝军部最职。也就是说，整个大于朝数10万军队，除了郑永帝外，徐慕君乃是最高统帅。有此官职，爱卿可参与到官员任免之事中，不可让朕失望啊！这……徐慕君迟疑了一下后道：“陛下，臣遵旨谢恩。另外……”郑义继续道：“杨逆一干人等如何处置？朱卿可否商议出了一个合适的解决方案？”杨逆、诛九族，徐慕君第一个开口道，随即其他官员也纷纷建议道：“陛下，臣请诛杨逆九族，与杨逆亲近者，视其为同党；诛九族，陛下，杨逆同党中亦有攀附者，并未参与叛乱，如今朝廷正在用人之际，还请陛下能从轻发落。”其实，对于杨玄素等一干人等的处置，几个大臣早已商议出了结果。今日不过是走个过场罢了。一番议论后，郑义下达了圣旨：杨玄素诛9族，户部尚书、礼部尚书、吏部尚书等人诛3族，其余5品以下人员，按照其官职与是否参与谋逆等事，从轻处罚，官降3级，继续留用查看。毕竟朝廷没了这么多人，运转可能都会出现问题。郑义宣布完之后，便拍拍屁股回宫了。但接下来关于官员任免的事情，却是吸引了无数人的注意。不管有门路还是没门路的人，全都顶着脑袋往里钻。几个仅剩的6部大员以及其他大臣府中，天天都有人端着各种礼物往里跑。尤其是徐慕君府中，时时刻刻都有人拿着拜帖上门求见。可惜徐慕君军人出身，闭门谢客，府中全是龙翔军把守。他不见任何朝臣，只是和朝中几位大臣商议官员任免的事情。无数官员铩羽而归，但依旧在府外等候着，希望能出现奇迹。整个京城就在平静的湖水下面，却满是潮涌。徐慕君那里不安稳，郑义这里也不怎么安稳。几个嫔妃、皇后，甚至连太后都经常跑来找自己，目的很简单，就是为了要官。陛下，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淑妃求见。听到这个名字，郑义感觉一阵头疼。自从杨玄素倒台之后，身为他女儿的淑妃天天跑来求见自己，为的不就是要给自己的父母家人求情？不想见到这种情况的郑义，只能是咬牙拒绝了淑妃。但如今大局已定，是时候见他了。他考虑了一下后道：“让淑妃进来吧。”诺。很快，一身素白衣裙的淑妃快步走了进来，俏脸上满是哀伤和忐忑，一双瞳孔无比通红，明显是哭了许久。陛下。刚一见面，淑妃就一下子跪倒在地上，臣妾知晓父亲犯了死罪，不求陛下能饶父亲一命，只求陛下看在臣妾腹中胎儿的面子上，让臣妾见一见家人。呜呜呜！郑义脸色古怪道：“你只求见家人一面？”是。郑义默然无语，看着跪倒在地上的淑妃。杨玄素必须要杀。此事过后，淑妃就只是孤家寡人，朝中没有重臣支持，一辈子也只能是个普通妃子。除非她诞下龙子，但那根本不可能。杨环很聪明，知进退，识大体，但即便如此，以后你我还是不要见面为好。好，朕答应你，与你见父母家人一面。淑妃惊喜道：“多谢陛下。”下去吧。郑义突然道：“还有一件事，你若是替朕办好之后，朕可以酌情饶恕1、2人。”杨环眼神猛地一亮，惊喜道：“多谢陛下，多谢陛下，臣妾一定会办好的，一定会。”郑义道：“只限3岁以下，只限女子。”杨环愣了一下，但还是使劲地点了点头：“臣妾领命。”富儿过来。郑义招招手，示意杨环凑过来，便对你父亲招揽的那位火灵子道长十分感兴趣。你若是能从你父亲口中探得那火灵子出身与修仙之事。淑妃下去后，郑义揉了揉脑袋，要不是为了保命和接下来的计划，大于朝这个烂摊子，他是真的不想接手。而从杨玄素口中得到修真之事，也是他的目的之一。修仙啊，他有阴阳宝剑，长生在望，缺的是逍遥。
可惜的是，直到现在，他只见过火灵子这么一位修仙者。东云峰不算，而且这几个月来，他也查遍了皇室典籍，并未发现丝毫与修真有关的内容，就好像特意被销毁了一般。至于为何，他也隐约猜到了什么。历朝历代，皇帝修仙乃是大忌，因为修仙追求长生者将江山弄丢的皇帝不知凡几。也许大禹朝的历代先帝为了禁绝子孙后裔修仙，才销毁了所有关于修真的典籍与记载。至于事情是不是这样，还有待考察。他现在所能知晓关于修仙之事，只有寥寥几人。除了火灵子、东云峰之外，还有徐慕君。他手上可是有着火灵子的那把飞剑。只不过现在并不是询问此事的时候。考虑了一下后道：“承恩，宣徐慕君觐见。”是，陛下。很快，徐慕君进宫。因交太殿被毁，正义只能在中和殿接见了他。陛下，徐卿，朕有一个想法，想与爱卿商议一番。陛下请说。朕想于6部9卿之上，再设立一座机构，名为内阁。正义道从朝中挑选德高望重及克己奉公者入内为辅臣，协助朕管理国家大事。内阁之首为首辅，挑选5或7人，遇大事不决者可举手表决，如何？内阁商议出来政令，再呈交朕批阅，或由朕派人批阅，再行政令。徐慕君很快反应过来，陛下，您这是将宰相之权分化而出，可以看作这样。如此甚好。首任首辅，非爱卿莫属。徐慕君道：多谢陛下，臣必会克己奉公，鞠躬尽瘁。但内阁人选该如何挑选？是挑选6部尚书，还是从其他部门，亦或者从翰林院挑选？朕的意思是6部尚书不入内阁，否则事务繁忙，极有可能产生相反效果。正义道：至于人选，也从6部之外的部门挑选吧。翰林院、大理寺，甚至是青天监都可以。杨玄素谋逆，朝中缺人，只有等从全国范围内重新调集官员。徐慕君沉默数息后道：微臣遵旨。进宫一趟也不容易，去看看儿吧。是，陛下。徐慕君离去，正义又换来了刘承恩。承恩，朕让你组建司礼监如何了？刘承恩激动道：陛下，已经组建的差不多了，全都是宫中老人，为人踏实和机灵，最主要的是他们都对陛下忠心耿耿啊。好，以后内阁交上来的奏折便由尔等批阅分类，挑选重要的再报与朕知晓。诺。刘承恩恭敬道：奴婢必会诚心跟随诸位大臣学习。正义此举完全是复刻前世明朝的内阁制度，国家大事全部交由数位大臣和宦官完成，他自己完全可以当个甩手掌柜，就好比嘉靖、万历一类。数十年不上朝，整个大明朝依旧安稳如泰山。至于之后朝廷如何，关他何事？解决了朝廷之事，将整个朝廷视为自己的资源靠山一类，而他自己完全可以借助朝廷的力量来替他寻仙。当然了，锦衣卫他也着沈星如练组建，原皇城司统领马进武及整个皇城司全都归为锦衣卫麾下，刺探情报、监察百官，权力比皇城司之前还要大。做完这些之后，正义才有空处理自己一直想要知道的事情。承恩，奴婢在。去将地宫内的东云、封一家人全部带来。诺。天牢，此乃京城重地，关押的全都是朝廷钦犯，普通犯人根本没有资格关押在这里。2月前，杨香谋反，牵连甚广，单纯的2品以上大员就关押了7、8位，更别说其他品级稍小一些的官员。至少100多人关押在这里，使得整个天牢热闹得跟个菜市场一般。天牢门口，杨环一身黑袍，将整个人的身体都笼罩住。新任锦衣卫指挥同知沈星恭敬地将令牌递了回去，道：娘娘，天牢重地，等下还望娘娘紧跟在卑职身后，麻烦这位大人了。杨环声音虽然有些伤心，但声音依旧柔美。沈星心中一颤，连忙反应了过来，脑袋低得更深了。不愧是皇帝的女人，实在是个尤物。这种女人也只有陛下才有资格享用。跟在沈星背后，杨环走进了天牢。冤枉，冤枉啊！我有要事禀告陛下，速速前去通传。老夫乃户部尚书，尔等居然敢给老夫吃这种猪食，小心老夫砍了你的脑袋！喊什么喊？什么2品大员，什么尚书侍郎，你们现在只是阶下囚。随着天牢的深入，吵闹声、咒骂声、怒喝声不断传来，空气中也弥漫着一股腥臊和血腥气息。因为关押的人太多了，原本只能关押1、2人的牢房，此刻居然关押了10几人，十分拥挤。不少人更是满脸绝望，嘴里不知道
喃喃说着什么。沈星低声道：“娘娘小心，不要搭理这群人。”很快，沈星便带着杨环来到了天牢深处。这里有几间净室，全都是关押重犯的牢房。其中一间正关押着一位年约60、发须白、面色死灰的老者，正是杨玄素。打开牢房门，杨玄素下意识地望了过来。你是？娘娘小心，奉陛下命令，您可以在这里待1个时辰。本宫知晓，卑职就守在门外，娘娘有任何事情都可以随时召唤卑职。卑职告退。你是？环儿。杨环脱下帽子，杨玄素终于是认出了眼前的人，正是被他寄予厚望、已经身怀6甲的杨环。环儿，是环儿，环儿快过来，让娘亲好好看看。杨环的出现立刻在周围监牢引起了轰动。一个美妇趴在左侧牢房门前，哭得肝肠寸断，使劲地朝着杨环招手。另一边则关押着杨玄素的2个儿子，长子杨光经脉尽断，成了个废人；二子杨康则是惊惧之下得了重病，如今也是昏昏沉沉。除了他们外，还有另外几个7、8岁到1、2岁、几个月不等的小孩子，这些全都是杨玄素的孙辈。父亲，母亲！杨环一声啼哭，下意识冲到母亲跟前，痛哭流涕。一时间，整个牢房内哭声震天，十分凄惨。良久，杨玄素才开口道：“好了，环儿来看我们不容易，哭哭啼啼成何体统？”父亲。杨环望着明显苍老了20、30岁的父亲，满心悲痛道：“为何如此啊？您已是宰相之身，女儿腹中更是怀有龙子。”杨玄素摇头道：“成王败寇而已，如今说这些话又有什么用？再说了，你真当老夫谋反是自愿的？古往今来，皇权与相权本就水火不相容，老夫走到如今这种地步，有几分还是那郑永帝逼的。父亲。”好了，杨玄素摇手道：“郑永帝破例让你来看老夫，看来还是你父钟孩儿的功劳。老夫与家人看来已经是必死无疑了。老夫还真想看看未来的外孙长什么样。”说到这里，杨玄素眼眶也有些发红。父亲。杨环突然像是想起来了什么一样，连忙道：“对了，父亲，我去求了陛下，陛下说只要父亲愿意交代一些事情，他就能破例让我带走2个孩子。”带走2个孩子？杨玄素眼神猛地一亮道：“什么事？先别说，让老夫想想。老夫这一辈子攒下了天大的家产，但家产再大也逃不过黄承思和徐慕君的搜刮，地方上那些田产、矿产和店铺也逃不过当地世家大族的侵占。郑永帝想要的，难道是本相和他国勾结的证据？不对，是火灵子修仙。郑永帝想要修仙秘文。”杨环震惊道：“父亲真是神机妙算，陛下就是让环儿来问问那火灵子的出身以及如何修仙之事。”杨玄素突然大笑起来，郑永帝能将本相逼迫到如此地步，原本还以为是何种人物，没想到也是躲不过修仙之诱惑。本相没输给郑永帝，而是输给了徐慕君。若不是徐慕君的话，父亲。杨玄素语气癫狂道：“郑永帝想要修仙，那本相便助他一臂之力。古往今来，能有多少凡人抵御修仙之诱惑？贩夫走卒、王侯将相，哪怕他是皇帝也是一样，因修仙而灭国者不知凡几。老夫倒要看看郑永帝寻仙会不会将大禹朝给修没了，徐慕君会不会气得打死郑永帝？”哈哈哈！环儿，富儿过来。杨玄素低声道。杨环也是聪慧，将他所讲的内容一字不落的全都记了下来。1个时辰后，杨玄素突然道：“老夫知道的差不多都已经完全说出来了，不过老夫有几句话环儿一定要听。父亲听说自古无情帝王家，我们这位郑永帝更是如此。”杨玄素突然道：“父亲谋反势必会连累到你与父钟孩儿，若是龙子必定会遭人记恨，活不过成年；若是女子的话，说不定还能存活，就连你也会被打入冷宫，终生不得出宫。为保你与父钟孩儿之性命，老夫要为你留下一条计策，或者说让郑永帝重新看中你的计策，最起码能让你在深宫内保命。”杨环正色道：“父亲请说。”郑永帝为寻仙，势必会举倾国之力搜寻。老夫告诉你的这些修真秘闻，你可要将其中7成甚至是9成尽数相告，但剩下来的1至3成，要在郑永帝寻仙不得、踌躇不前时相告。2次，你只有2次的机会。杨玄素冷静道：“这些修真秘闻可保你一世安全，至于中的郑永帝宠爱，没机会的。”杨环眼眶红润，颤声道：“父亲，孩儿知道了。好了，你走吧。”杨玄素摇摇手道：“还有环儿，郑永帝让你带走2个孩儿，你便带走昭儿和灵儿吧。杨昭，杨光长子9岁；杨林，杨康长子7岁。
梁子自小就被杨玄素精心培养，如今正在隔壁牢房内殷切地看着杨环。不只是他们，杨玄素的妾室在听到杨玄素的安排后，满脸绝望。杨环迟疑了一下，道：“父亲，对不起，女儿骗您了。陛下的意思，女儿可以带走2人，但只能带走女孩，而且还是3岁以下。”什么？杨玄素猛地抬头，咬牙道：“陛下，好狠的心啊！这是让老夫绝后。环儿，老夫对不起你。若非不是被老夫连累，那皇后宝座说不定你也能坐上一座。如今只能堪堪保命啊！”深夜，1大2小3个身影在几名太监的簇拥下，朝着乾坤殿走去。交泰殿被毁之后，这2个月来，正义一直居住在乾坤殿。守卫的御林军、锦衣卫数量直接翻倍。可惜，正义最想要的暗影卫已经全部被杀，否则让一群忠心耿耿的小太监守护在乾坤殿周围会更安全。娘亲，我们去哪里啊？娘亲，这里好大呀，那就是星星吗？鱼儿第一次见，好美啊。对了，娘亲，父亲呢？我好久没见他了。我也是。美妇紧张地搂着2个女儿，心中来不及悲伤，只能安慰道：“你们父亲去帮陛下做事了。”真的吗？是我们要嫁的陛下吗？美妇使劲地点了点头，眼神悲切。她早已知晓夫君东云峰的去世，但这种事情却无法和2个女儿如实说明，只能是将这个悲伤藏在心里，好好拉扯2个女儿。谁知今夜，一个太监突然找上门来说：“陛下召见。”美妇心神激动之下，连忙带着2个女儿跟随太监来到了这里。安抚好2个女儿后，美妇小步快走2步，低声问道：“这位公公您好，不知陛下召见我母女3人有何要事？”刘承恩很有自知之明，恭敬道：“夫人，奴婢并不清楚，不过陛下能在此时召见你们，想必有自己的安排。夫人好好想想，等下还是怎么服侍陛下吧。”服侍？美妇先是一愣，随即仿佛想到了什么，娇艳的脸蛋儿一阵红一阵白，心中凄凉，但却不知道该怎么办。心里深处居然还有一丝窃喜。他们一家很早前就被大禹皇室安排在了地宫之内，尤其是夫君从小就是在那里长大，日日夜夜都有专人教导如何忠于大禹，如何忠于陛下。数10年如一日的洗脑之下，他们一家人早已经变成了大禹王朝的死士，或者说郑永帝的死士。哪怕郑永帝让他们去死，他们也会毫不犹豫地动手，就好像那几个小太监一样。娘亲，您怎么了？娘亲没事，快走吧。美妇一拉2个小女孩，低声道：“还记得母亲教导你们的事情吗？”记得，见到陛下一定要恭敬，一定要听话。还有陛下想做什么一定要配合，陛下说的话就是圣旨，陛下不会错的。2个小女孩叽叽喳喳之下，昏暗的道路很快就变得光明起来。乾坤殿已经到了。陛下，东云峰遗孀以及女儿已带到。刘承恩恭敬道，随即美妇便听到了一道沉稳而又威严的声音：“进来吧。”诺。刘承恩低声道：“等下见到陛下后，千万不要抬头，要恭敬。”很快，3人便走进了内室，周围灯光明亮，气息温暖。陛下，下去吧。诺。刘承恩退下，房间内只剩下了郑义和美妇以及2个小女孩。民女李丽珍见过陛下，抬起头来。诺。美妇娇躯一颤，还是缓缓地抬起了头。明亮的灯光下，郑义心里也不由得一动。上次在地宫，灯光昏暗，注意力都在东云峰身上，并没有注意到他背后的美妇。没想到这个女人居然如此娇美，就像是一颗熟透了的水蜜桃，一团红玉下鸳帐，睡眼朦胧酒力微。皓腕高台身婉转，销魂双如耸罗衣。俗话说，女要俏，一身笑。东云峰因郑永帝而死，而此时的李丽珍虽然已经过了守孝期，但下意识还是穿着一身素白长裙。如今跪在地上，以正义的角度看去，散发着一股让人无法直视的光芒。魏王人，在他身侧还养着2颗同样精致如瓷娃娃的小脸蛋儿，正是东云峰的2个女儿，一看也是2个美人胚子。娘的，前世不愧人人都想做曹贼，实在是太诱惑人了。来人，陛下！2个小宫女走了进来，恭敬道：“带着2个女孩先下去，让御膳房安排一些点心给他们。”诺。2个小女孩眼中虽然满是兴趣和惊讶，但还是乖乖地跟着2个女孩走了下去。可郑义轻咳一声道：“东云夫人，东云峰因镇压叛乱而亡，始作俑者已经被朕关押在天牢之中，不日就会宣判诛9族。你这夫仇，朕已经替你报了。”
李丽珍娇躯一颤，连忙跪倒在地道：“民女多谢陛下。”这个角度，平身四座，多谢陛下。李丽珍盈盈起身，小心翼翼地坐在了旁边的八仙凳上，但心神依旧紧张，只敢挨半个屁股，上半身更是停止。正义眼神贪婪，继续道：“朕今夜让你过来，是有要事相询。陛下，请问，民女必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你可知你夫君东云峰的身世，所修功法，或者说修仙界秘闻吗？”正义压抑着心里的激动，道：“还有，他有没有留下来什么东西？字画、书籍、玉佩、玉瓶，这些东西，朕统统都要。修仙界秘闻。”李丽珍歪着脑袋道：“陛下，对修仙界秘闻，民女知晓的不多，但夫君在世时，曾经让民女背过一部典籍，说这是他东云一族的传族秘典。”传族秘典？正义眼神猛地一亮，道：“可有书籍笔记存世？”没有。李丽珍摇头道：“夫君说。”说着，他还小心翼翼地抬头看了正义一眼。正义当即道：“朕恕你无罪。”说：“诺。”李丽珍轻声道：“夫君说，他曾经将那本秘典默写了下来，但却被先帝销毁，而且还受到了先帝的惩处。自那之后起，夫君便再也不敢默写任何典籍了。”原来如此。正义单手敲打着桌面道：“你能默写下来吗？”可以。李丽珍道：“但那篇典籍字数繁多，而且有许多生僻字和言语不通之处，民女需1天时间即可。”1天时间吗？正义点头道：“1天时间，朕还是等得起的。回去之后，就待在乾坤殿，不着急，慢慢写，不要出错，朕等得起。”诺。李丽珍连忙起身道：“民女遵命，不必多礼。”正义道：“还有吗？先夫曾经提到过一次，好像提到过什么伏幽宗，天地大变，灵气溃散什么的。”李丽珍又仔细了下后道：“好像还提到过，整个大周以前都是伏幽宗的。”伏幽宗吗？正义心中也是一动。杨玄素谋逆那晚，曾经听到郑永帝提到过伏幽宗余孽几个大字。伏幽宗和伏幽楼有什么关系？后者是前者残留下来的组织。伏幽宗残党，难道说大禹皇室，或者说其他国家皇室都有关于修真界的记载和典籍？他因为是影子的原因，所以不清楚。还有，根据李丽珍所说，还有他的猜测，这片大陆或者这个大洲以前是一个叫做伏幽宗的修真宗门天下，但因为天地大变，灵气溃散，伏幽宗接连崩溃，继而被其他宗门或者势力入侵。那东云峰祖先明显也是其中一支。最终经过上千年甚至是数千年的繁衍和演变，才变成了现在这个模样。陛下，民女就知道这么多了，还望陛下见谅。无事，你算是帮了我的大忙，这些事情都得他一一验证和查询。今日还有另外更重要的事情。正义眼神灼灼望向李丽珍道：“今日得见夫人，乃天幸也。”上前2步，居高临下望着李丽珍，一把就抓住了她那温润的小手。不知夫人今宵愿与朕同席共枕否？李丽珍浑身一震，心中更是狂跳，不敢置信的抬头望着正义，随即连忙低下脑袋。妾能侍奉陛下，乃三生有幸。红烛帐暖，被翻红浪。1个时辰后，阴阳宝剑镜面上一行字迹，引得正义猛然睁开了双眼。吸收阴之气，习的东云灵虫穴技法，吸收阴之气，根骨增强，没加寿命。看来想要增加自身寿命，只有处子才有效果。东云灵虫血技法，这是修仙之法。正义连忙忍着心中的激动，开始仔细查询。和之前所获得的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和百战血煞刀不一样，这东云灵虫穴技法居然在他脑海中形成了一道道清晰的字迹。仔细冥想，这一道道字迹仿佛亘古存在，十分清晰。洋洋洒洒3000余字，记录的居然全都是以自身精血如何祭炼灵虫的内容。展查时间过后，正义缓缓地睁开了双眼。好消息，确实是修仙典籍。坏消息，只是一篇写祭灵虫的秘术，以自身精血祭炼灵虫，培育灵虫，再驱使灵虫杀敌。威力和自身所控制的灵虫有关，灵虫数量越多，质量越多，所形成的虫海战术就越强。除此之外，控制灵虫还和自身的神识强度有关，神识越强，才能控制越强、越多的灵虫。这东云灵虫穴技法只是术，而不是法，不过也聊胜于无了。对了，李丽珍所说的东云秘典，该不会就是这本东云灵虫穴技法吧？搂了搂李丽珍，娇躯又是缠了上来。陛下，
年少不知阿姨好，错把少女当作宝。怪不得曹贼最爱少妇，原来如此。你一拍屁股，他就知道换个姿势；你一躺下，他就知道坐上去；你一站起来，他就知道跪下；你一跪下，他就知道撅起来。而少女拍一下他只会回头疑惑地问你：你拍我干嘛？这李丽珍不愧是熟透了的蜜桃。正义道：珍儿，以后你就住在后宫，朕给你一个贵人的位分，如何？李丽珍红着脸庞道：借听陛下的。对了，珍儿，东云峰到底是什么身份？还有你？李丽珍道：夫先夫何种身份，妾身不太清楚，只知道他们东云一族世代居住于地宫之内，由皇室专人照顾，听闻已经流传了好几百年了。具体情况妾身并不是很清楚。至于妾身，则是孤儿出身，20余年前由一群太监购买，私下训练。妾身在一处宫殿内训练了3年，随即便被嫁给了先夫。太监正义很快反应了过来，原来大于皇室一直在暗中秘密招揽孤儿，继而培育成死士。暗影卫如此，李丽珍亦是如此。她明面上是东云峰的妻子，暗地里却是暗影卫。暗影卫到底还存不存在？刘承恩知道吗？正义心中想到，还是说皇宫里还有我不知晓的地方？此事必须让刘承恩查清楚。正义心里突然浮起了东云峰一家人住的地方，难道说珍儿，你一家人居住在地宫内，还有其他人存在吗？李丽珍想了下后道：经常还有好多小太监进出，气息很冰冷。暗影卫果然在地宫。对了，阴阳宝剑还提示刚刚跟蛊获得了增强，难道说？正义拍了拍李丽珍，听话的跪了起来。一番查看之后，正义果断确定李丽珍也有名气，玉窝凤栖，普通男人根本招架不住。怪不得东云峰看着年轻，身子骨那么单薄，完全是被吸的。正永4年4月22日，册封明女李丽珍为贵人，居翠屏殿，随行者还有其2女儿东云杰与东云瑜。不少人都在疑惑李丽珍的身份，区区民女身份，还带着2个女儿，居然能一步登天，成为贵人。不少宫女都十分好奇，暗中议论，不知道这李丽珍用了什么妖术，居然能迷惑皇上。要是这贵人位分是他们，该有多好啊！但很快就从乾坤殿中流传出来了一连串的消息。李丽珍乃东云峰遗孀，东云峰于杨逆谋逆当晚为救陛下身死，陛下特意照顾其遗孀，乃天大的恩赐。此事过后，再无人敢在私下议论李丽珍及其2个女儿了。毕竟其先夫为救陛下而死，护驾之功，这可不是普通人能获得的。翌日，淑妃杨环求见。正义心中一动，这是从杨玄素那里探查到了关于火灵子的消息。快宣！陛下，陛下！刚想宣杨环觐见，却又看到刘承恩快速走了进来。陛下，徐大人求见。哪个徐大人？徐慕军大将军。这……让他等等。刘承恩迟疑道：陛下，徐大人好像很急。有多急？战事。正义顿了顿，道：那让淑妃等等吧。是，陛下。中和殿大殿内，徐慕军大步走了进来，恭敬道：陛下，徐爱卿何事这么急？陛下，因杨逆谋逆一事，边疆战事再起。徐慕军道：武国皇帝请动了阴山老祖，如今整个滨州已进落武国之手，青州乱民也已经侵入冀州、海州等地，臣若再不走的话，恐生大变。阴山老祖？正义奇怪道：先天强者？不错，阴山老祖乃武国唯一位先天境武者，入先天已有30余年，哪怕是臣也不能说完全胜过此人。徐慕军道：如今龙翔军损失惨重，臣只能从仅剩的禁军、边军中调集精兵。正义心中一动道：徐卿，武国战事就交于你，那青州乱民如何处置？有合适人选推荐吗？徐慕军沉吟道：陛下，臣请调集云州郡兵入侵，剿灭叛军。云州总兵苗修与臣有旧，其人颇通兵法，知人善任，其麾下云兵身经百战，令行禁止，尤其擅长山林作战。青州山高林密，刚好适合云州军，再加上天命教教主杨天剑被臣所杀，另外2军也是损失惨重，云州军必可平定叛军。杨玄素谋逆时，曾有天命教协助，出动2位宗师劲武者。天命教教主杨天剑被徐慕军所杀，天命教总教护法巴哈尔重伤逃遁。至于其他人武者，或杀或抓，早已崩溃。正义点头道：既然如此，那就依爱卿所言，擢升云州总兵苗修为征东将军，统领青州所有郡兵，总领青州军事。多谢陛下信任。徐慕军道：陛下，若没其他事情的话，
臣先行告退。徐卿请留步，你准备什么时候出发？征兵征粮事务最快3日，3天。郑义道：徐卿有几分把握击退五国？5-5之数罢了。徐慕军道：五国不弱，几乎全民皆兵，弓马娴熟，年年都会入侵我国边境，掳掠人口财物，我国边军只能防守，无法主动出击。再加上有阴山老祖出马，臣亦没有十分把握。不过请陛下放心，老臣哪怕是身死，也绝不会再让五国一兵一马渡过苍龙江。苍龙江大于北部第一天险，从东自西咆哮而过，最宽处足有近100里之地，横穿凉州、滨州、海州、青州等6州之地，一切就靠徐卿了。郑义想了下，直接开口道：徐卿数月前杨玄素谋逆，曾请动一位名为火灵子的修仙之人。此人？陛下。徐慕军道：此人已被微臣连同军阵之数击退，损耗严重，短时间内是不敢再入我大鱼巢的。朕的意思是，我大鱼巢还有没有修仙之人？郑义道：若是有的话，完全可以收归朝廷所用，供奉院。没有。徐慕军摇头道：大鱼不可能存在修士。郑义惊讶道：为何？徐慕军脸色古怪，轻声道：因为我大鱼所在的这片大陆乃绝灵之地，没有丝毫灵气存在，修士不可能在此地久待。郑义心中一动，绝灵之地，那哪里有修士？臣也不知。徐慕军道：陛下，修仙之事缥缈无踪，微臣活了这么多年，也只见过火灵子一人。传闻1000年前天地大变，修仙之人修行最重要的灵气退散，无数修士陨落。如今就算是有，也大都躲在隐秘之地，苟延残喘。陛下又何苦寻求他们？还有，陛下。徐慕军正色道：大于国训，凡大于郑家子嗣不得修仙，还望陛下谨遵大于历代先祖遗训。看着一脸正色的徐慕军，郑义也知道从他这里的不出什么消息了，只能敷衍道：朕知晓了，徐卿放心。朕担心的是，那火灵子被徐卿重伤击退，但却未身死。其离开前曾经说过要返回复仇，万一此人返回后，我等无法抵挡，又该如何？所以朕才想着招揽其他修真者，以抵御火灵子。徐慕军道：陛下放心，火灵子被臣重伤，短时间内是无法恢复的。依臣猜测，他至少需要3至5年的时间来疗伤。3到5年。郑义皱眉道：那3-5年之后呢？3-5年之后。徐慕军冷声道：赖臣继续调集大军，围杀此人。陛下，据臣所知，修士之间竞争残酷，每每都会有暗杀背叛之事发生。那火灵子受杨玄素蛊惑，参与谋逆，继而被臣击成重伤，消息难免不会走漏出去。想要获得修真机会与典籍的强者，并不在少数。也许此人早已死在了其他人手中了呢？郑义眉头一皱，他很不喜欢这种将命运交给其他人手中的感觉。也许，或者，太笼统了。他要做的是一劳永逸，是斩草除根。不过此时他也只能按照徐慕军所言道：徐卿所言极是，朕明白了。如此，那微臣告辞了。徐慕军告辞离开，郑义却是喃喃道：绝灵之地只见过火灵子一人，那又如何？谁也别想打扰老子修仙。还有关于火灵子的威胁，3到5年嘛，得想个完全的法子。快宣淑妃。很快，淑妃杨环带着2个小女孩走了进来，一个2岁多，穿着特制的球衣，扎着2根马尾辫，粉雕玉琢十分可爱。此刻正拉着他的衣角，奇怪地看着周围。2个多月的牢狱生涯对于他来说并没有什么记忆。另一个还只是个婴儿，被杨环抱在怀里，正在沉睡。杨环明显是哭过，此时眼眶通红，看上去十分可怜。陛下。杨环盈盈跪倒在地，旁边的小女孩也听话地跪在一旁。唉，长舒一口气，若是有可能，他也不想处死这么多人，尤其还有小孩。但国法无情，皇权更无情。杨玄素既然敢叛逆，那么就要承受失败的后果。起来吧。诺。杨环拉着小女孩站了起来，道：陛下，这2个是臣妾的小妹，2岁1个月的叫杨雪晴，9个月的叫杨雪宁，都是臣妾姨娘所生。姨娘所生，那就不是嫡女了。你很聪明，起来吧，你身怀有孕，不要久跪，赐座。郑义招招手，示意宫女进来，将2个小女孩带了下去。现在将朕想知道的事情说出来吧。诺。杨环坐在椅子上道：陛下，臣妾确实是从父亲那里得来了不少关于修仙之人的情报。郑义言简意赅道：说那火灵子乃是浮游楼副楼主，修为好像是炼气9层。杨环道：浮游楼总坛在我大鱼西南方向的虞国境内，距离我大鱼足有万里之遥。他也是通过浮游楼在我大鱼的分坛处联络上了浮游楼总坛，耗费极大代价才请动了那位火灵子。可有联络浮游楼方式？有，但父亲说浮游楼好像很不愿意和朝廷皇室合作。哦，这是为何？听父亲说，
好像是周围10几个国家的朝廷皇室曾经得罪过浮游楼，具体情况臣妾就不知道了。可有修真功法？没有。可有其他修士消息？没有。可知道我大余境内有没有疑似出现修士的地方，或者修士聚集的地方？这……杨环想了下后道：父亲说过，好像先帝征战南越时，曾有南越山民驱使毒虫毒物袭击大军，疑似修士。原来如此，又是南越郡。正义道：还有吗？有。细细说来，按照父亲所说，除了南越郡外，好像海外还有修士存在的消息，但海外实在是太远了。数个时辰后，杨环带着2个小女孩离去。从今往后，整个杨家只有他们3人相依为命了。而正义却是望着杨环离去的身影，默然无语。从杨玄素口中并没有得到关于修仙界确切的消息，但无疑也指明了3个方向。第一，浮游楼，也就是火灵子出身的地方，远在万里之外的虞国。那虞国乃是个岛国，境内有上千座大小不一的岛屿。想要在虞国境内寻找浮游楼总坛，无异于大海捞针。不过这也是个门路，和朝廷皇室有间隙，不愿意为皇室朝廷办事，那简单，朕派其他人接近就是了。第二，南越郡，此地乃是大虞朝新晋收服的地方，为占据此地，大虞朝足足战死了10余万人。大战厮杀时，有南越郡南越人驱使毒虫、毒物伤人，给大军造成了不小的麻烦。直到现在，还有一部分龙翔军镇压在南越郡。南越郡也有可能派锦衣卫先行查看。对了，我不是有东云灵虫血技法吗？需要寻找灵虫来血祭。蛊虫也应该算是灵虫吧。正义心思转念到，可令南越郡官员、本地世家上供上好蛊虫，尝试祭炼。我自己还是乖乖待在皇宫吧。还有第三，海外。想到这里，正义缓缓摇了摇头。海外的范围实在是太大了，鬼知道这个世界有多大。而且大虞朝也有海境，少有远航的大船。想要探查海外，还得建造大船，不断派遣锦衣卫出海查探。海外，除了海船外，还得火炮。火炮！正义眼神猛地一亮，若是我有火炮的话，想想火药是怎么搞的，初中好像学过，一硝二黄三木炭，得找人研究研究。若是有大量火炮或者炸药的话，也许也能成为抵御火灵子的一大法宝。毕竟徐牧军都能在军阵的协助下中伤火灵子，那么大规模、大当量的火药炸药也能做到。3条路子，不对，还有第4条。正义突然道，不管是徐牧军还是杨玄素，都没有绝对把握证明大虞朝或者其他国家没有修士的存在。只要朕下达招贤令，穷极大虞财物寻找，或者是将整个大陆全都统一，朕就不信找不到修士的踪迹。不管是东云峰还是杨玄素，都提到了其他国家、其他皇室。大虞朝廷都有东云峰一家有先祖传承之气，其他国家的皇室难免也会有相似之物，只要他们在，就一定会留下蛛丝马迹。这就是我的机会，哪怕是大海捞针，也要把他们全都捞出来。刘承恩，奴婢在，随朕前往地宫。诺。地宫内，正义再次见到了上次接待小橙子的老太监。老奴陈连仓见过陛下。眼见正义到来，为首老太监连忙跪下。陈连仓，正义猜测道：暗影卫可在？暗影卫在。陈连仓疑惑道：陛下，新一批暗影卫培育时间还没到，怎么果然在这里？正义直接道：2月前杨玄素谋逆，暗影卫已经全部战死，朕想调集一批新的暗影卫护卫。按照陛下命令，想要调动暗影卫，必须要有暗影令。不过陛下，新一批暗影卫还得1年时间才能培育完成，现在调集得不偿失。为何如此之慢？陛下，想要培育暗影卫，必须挑选6岁以下根骨优秀者，从小培养。陈连仓道：从小阉割、打熬力气，服用药物催发潜力，还有修炼特定功法，这都得需要时间。武道修为最低踏入3品境界，还得完成特定的任务，这些都需要时间。正义心中一动，不愧是皇家培育死士的地方。可惜之前那几个暗影卫被他刺死了，否则也算是他手中一份力量。不过那几个暗影卫有很大可能认出自己的身份，他们必须死。他又问道：如今正在培育的暗影卫有几人？回陛下，男子33人，女子16人，共49人。陈连仓道：不过1年之后，有资格担任暗影卫的人只有9个名额，这49人足足要死上一大半。正义默然，看来不管哪里都有竞争，好好培养。正义道：如今大虞正在用人之际，只要保证这群人的忠心，可酌情降低任务难度。这……陈连仓迟疑了一下，还是道：谨遵陛下命令，那只需半个月，老奴便可为陛下带来20位暗影卫。好，朕等你的好消息。
带朕巡视一下暗影卫训练基地。诺。在陈连仓的带领下，正义等人继续前往地宫深处。这是一座占地面积极大的宫殿，深足有30余米，有30余座宫殿，上百座房屋在此。其内不止有居住之地，还有地下水晶、训练场地等建筑。此时正有数10个小太监正在教场内练功。陛下，暗影卫男女分开训练，男子为太监，女子为宫女。男子从小净身，修炼功法为天阴童子功，外修分筋错骨手、疾风剑法；女子也是从小挑选合适人等入宫，教习皇宫规矩，修炼功法、素女心法，外修折眉手、玉女剑法。女子暗影卫呢？正义心里突然冒出了这么个想法。他一直见到的暗影卫都是男子，也就是太监。那女子呢？都在后宫，保护太后、皇后以及各宫娘娘。这些人也是一股力量。看完男子训练场所后，又来到了女子训练场所。果然和那群臭太监不一样，能在此地训练的每个女子长相至少都是清秀，也有几个底子很好，稍微打扮一下就是个大美女。而且这里的训练场所还有一股奇异的香味，全都在刻苦训练。陈连仓，老奴在，暗影卫就交给你了，希望半年后你能给朕送上满意的人选。诺，陛下。对了，将如今还活着的暗影卫名单交与朕一份。诺。从陈连仓这里很轻松就获得了现如今还存活的暗影卫名单。可惜太监已经全部死亡，只剩下了6位女子暗影卫。果然不出正义所料，这6位女子暗影卫全都被安插在了太后、皇后和几个寝宫内，几个妃子，一人一位。正义暗中将这6人换来，每人都下达了各自的守护任务。3日后，徐牧军大军出征，正义亲自送行。一番繁琐的仪式之后，正义拉着徐牧军的手道：“徐卿即将出征，朕没什么好送的，却有一首诗相送。莫将洗耳恭听。大风起兮云飞扬，威加海内兮归故乡。安得猛士西守四方。”正义借助前世诗词道：“此行路途遥远，还望徐卿能保重。若能踏破5都，朕许你永镇北疆。朕与鸾儿还有他父钟孩都在等你凯旋归来，永镇北疆。”这是要许诺？陛下放心。徐牧军心中一动，皇帝居然有此才气。大风起兮云飞扬，好霸气的诗词。是为知己者死。他当即道：“莫将此去，必定踏破黑山关，直捣5国皇庭。那朕等你的好消息。”陛下，内阁组建之事，末将已经完成了初步事宜，具体大臣任命还是得靠陛下了。正义道：“朕知道了，陛下，末将到此。”出征。呜！伴随着号角声的响起，徐牧军率先骑马离开。随后，1万龙翔军、2万禁军、骑兵等征集而来的兵马，逐渐跟随在徐牧军背后，摇摇踏向远方。无数大臣、官员遥望徐牧军身影，不知如何作想。回到乾坤殿，见到了早已在此地等候的徐青鸾。此刻的他已经有了4个月的身孕，肚子稍显圆润。正义连忙迎了上去：“鸾儿，你身体不适，怎么亲自来了？”徐青鸾眼眶有些微红道：“臣妾只想再看看父亲。”鸾儿放心，徐青一定会没事的。朕许久不去鸾儿宫中，鸾儿显得越发温润了。正义牵着他的小手道：“今夜朕去你宫里。”陛下。徐青鸾娇嗔道：“臣妾还怀着身孕呢，无碍事。”正义道：“朕问过太医，4个月身孕对房事影响不大，朕小心一点就是了。”陛下。正永4年5月12日，有官员上表细数杨玄素谋逆、贪污、渎职等136条罪证，样样罪证铁证如山，不容翻案。正永4年6月11日，正永帝下旨，杨玄素抄家，诛9族，秋后处斩。其麾下一干人等各有处置。张贴告示，无数居民聚拢在皇宫外告示栏墙前观看。有文士大声念道：“宰相杨玄素深受皇恩，却心怀2心，犯谋逆大罪，诛9族，秋后问斩。”哗！围观的人群当即发出了一声惊叹，人潮涌动，全都兴奋地议论着：“宰相要被诛9族，这可是天大的事啊！那杨玄素该死，这次陛下又要杀个人头滚滚啊！”就在这时，又有身着红衣公公缓步走出宫门，手中还捧着一张告示。2个小太监连忙接过太监，将其贴在了告示墙上。又有告示了，这次是什么事？梁老夫子，请您念一念。一个身穿文士袍的老头揉了揉眼睛，凑过来仔细观察，眼神随即一变。与此同时，有识字的人突然大声喊道：“寻仙令！”这张有段诗词用的不是很恰当，
此处已经更改，还望见谅。朕常闻天下有仙矣，仙者，逍遥也。朝有北海木苍梧，袖里青蛇胆气粗，朕心神向往之。有好事者大声朗读寻仙令的文章，吸引了更多的人前来。不少普通人根本不认识字，只是听着云里雾里，也不知道在讲什么。不过还是耐着性子等人念完，随后迫不及待地问道：“夫子，这公告上讲的是什么啊？寻仙令，陛下居然要求先问道。什么？真的假的？这世间真有神仙？告示上说，有修仙之人主动觐见者，赏万金，赐封号，赐侯，赐田产庄园。有禀告仙人踪迹或者仙迹者，一经查明，亦有封赏。民间若有能人异士者，也可前往觐见，亦有封赏。万金，赐侯，陛下这是下了大血本啊！怎么可能？老夫我活了60-70年了，一个神仙都没见到。皇帝寻仙，这天下要乱了。徐大将军刚走，陛下就搞出了个寻仙令，这……晋升，郑永帝颁布寻仙令之事，迅速传遍了整个京城，而且还不断地朝着大禹13州方向传去，也是在朝廷、江湖内引起了不少轰动。传闻郑永帝为了寻仙，特意在皇城外新盖了一栋楼宇，赐名为白玉京。传闻郑永帝为了寻仙，将手下皇城司改为锦衣卫，为的就是搜寻天下宝物与仙人踪迹。传闻郑永帝为了寻仙，是受杨玄素所诱惑。无数消息在大禹江域内流传，各个版本的都有，让人眼缭乱，让人目不暇接。然而1个月过去了，那皇榜居然没有一个人撕下。郑永帝寻仙这事就仿佛扔到湖水中的一块砖头，涟漪不断，但很快又沉静了下去。此时的郑义却是在乾坤殿内望着眼前的一张名单，陷入沉思。这是徐慕君交予自己关于内阁人选的初步拟定，足有10余人，全都是朝中3品以上大员，有新任的6部尚书，也有翰林院、督察院等重臣。第一批内阁成员7人，完全由徐慕君推荐，然后郑义自己决定。至于以后的内阁成员人选，到时候再说。除了徐慕君外，还需要6人。他拿起笔，在名单上挑挑拣拣，回想着每个人背后的势力和能力。督察院左都御史卢向清，太后族弟，算是外戚，可入内阁。监察御史王泽，大同王家。大理寺卿李元昊，清流出身。郑义挑挑拣拣，总算是挑出来了6个看得上眼的人。这6个人分别归属外戚、世家、军方、清流、皇家等势力，互相牵制，又互相合作。再说了，他这么做不过是维持大禹稳定，好让他有时间、有精力寻找修仙之道。谁也别想打扰老子修仙。至于大禹会不会乱起来，权臣、外戚、世家什么的，正所谓枪杆子里裁出真理。只要自己将兵权牢牢掌握在手中，这群人也只和秋后蚂蚱一样崩不起来。至于如何掌握兵权，他也有自己的打算。就在这时，刘承恩小步走了进来。陛下，马敬武求见。哦，郑义眼神一亮道，看来寻找浮游楼之事有结果了。数日前，他曾经让马敬武根据杨玄素留下来的地址上门寻找浮游楼踪迹，也不知道到底找到了没。让他进来。很快，风尘仆仆的马敬武快步走了进来，一脸无奈跪倒在地。陛下，微臣有负重托，那地方早已人去楼空，一个人都没有，而且打扫得十分干净，微臣什么也没找到，连你也找不到。郑义有些失望，不过心里早有所准备。浮游楼既然敢参与刺杀皇帝之事，那么早已安排了退路。马敬武又道：陛下，微臣虽然没找到浮游楼的人，但是从一些武林人士口中得知浮游楼的联络方式。不过微臣毕竟出身官家，还望陛下安排供奉院的人出马，让供奉院的人去接触浮游楼。郑义喃喃道：好主意，人选就选。他的脑海中突然浮现出了一个熟悉而又健谈的人影，唐静。传朕口谕，让供奉院银牌供奉唐静，随你办这件事。诺。马敬武刚刚退出去，又一个宫女急忙忙地跑了过来，被刘承恩拦住。放肆！此乃陛下寝宫，何事如此慌张？公公。小宫女喘着粗气道：淑妃要生了。什么？好歹是一平武者的正义，清晰地听到了小宫女的话音，当即走了出来。摆驾永和宫。诺。永和宫10余个宫女嬷嬷凑在一起，紧张地望着殿内。有杨环的贴身宫女，也有太医院宫女，亦有其他妃嫔的信任之人。而殿内也有宫女进进出出，一片忙碌之色。淑妃杨环的痛苦的惨叫声也不断传出。
正义过来的时候，这里一片繁忙。面对这种情况，他也无能为力，只能是让太医随时待命。毕竟这是自己第一个孩子。娘娘，用力，快用力呀！快出来了，快出来了！哇哇！一炷香之后，婴孩啼哭声响起，众人也是长舒了一口气。恭喜陛下，贺喜陛下！正义长舒一口气道：“刘承恩。”所有人打赏。诺。很快，一个嬷嬷抱着一个包裹在襁褓中的小孩走了过来。恭喜陛下，是个小公主。正义心里早已知如此，毕竟那道纯阴之气可是他渡入进去的，就是不知道拿到纯阴之气。他心中一动，下意识抬头。随着这小孩被抱出来，身上果然萦绕着那股纯阴之气，飘飘荡荡，摇摇晃晃，随风飘散，消失在了空中。这纯阴之气就这么消失了，它有什么作用？正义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不过此时还有另外要事。承恩，奴婢在。淑妃产女后，幽禁永和宫，妃诏不得出入，一干用度不得减少。刘承恩低声道：“我。”自此之后，永和宫便是冷宫。他抱着这个小家伙，看上去干巴巴的，一点也没有杨环的温润丰腴。逗弄了几下后，将小孩交给了早已准备好的奶妈，来到了杨环身前，摸了摸虚弱的杨环：“环儿，辛苦你了。”杨环虚弱道：“臣妾辜负陛下所托，不能为陛下诞下龙子。”正义宽慰道：“环儿放心，女孩儿朕也很喜欢。”杨环这才松了一口气，道：“还请陛下为女儿赐名。”赐名？正义考虑一下，道：“这是朕第一个孩子，也是长女，代表朕之期盼。中自取玉，美好也，美德也。君子如玉，君子之诚。瑶者亦是美玉，品德高尚，宁静致远。正玉瑶，4号瑶池公主。娘娘生了，淑妃生了。”慈宁宫外，一个年长宫女快步走来，一边走还一边大声喊道。大殿内，太后和皇后相对而坐，连续喝茶也隐瞒不住二人的紧张。此时的皇后卢灵儿已有6、7个月左右的身孕，腹部微微隆起，圆润如桃。听到贴身宫女的呼喊声，太后下意识地望了过去。至于卢灵儿，甚至紧张地站了起来。如何？宫女快步走了进来，压抑着粗气道：“回太后娘娘，皇后娘娘，淑妃生了，是个小公主。”呼！闻言是公主后，两人全都松了一口气。公主就好，就怕是皇子。哪怕淑妃母族已经衰败，但只要是皇子，就有竞争宝座的本钱。大禹立国300余年，曾严令嫡长子继承制，但真正成为皇帝的，又有几人是嫡长子？眼见于此，不得不让太后和皇后紧张。还好还好，姑母，淑妃生的是个女儿。卢灵儿拍着越发胸围的胸口道：“杨逆再过2个月就要被诛，届时她没了母族的支持，于我等来说没有任何威胁。”太后却并未附和，而是问道：“陛下起名了吗？”回太后：“起了。”何名？天阶子嗣起名，自有各自深意，往往代表着皇帝对此子的期盼，尤其是皇子更为重要，甚至要请动数位老夫子、宗室之人互相商议，才能确定名字与封号。至于女儿，那就随皇帝自己心思了。起名郑玉瑶，赐瑶池公主。玉瑶，卢灵儿毕竟是书香门第，虽然有些胸大无脑，但很快就反应了过来。姑母，这2个字好像意义相同啊，都是美玉，而且瑶池公主，陛下这是铁了心要求先问到了。太后长舒一口气，摇头道：“哀家也不清楚。陛下自此历经2次刺杀于杨逆谋反之事后，性子大变，与平日相差甚远。他的心思，哀家越来越难猜了。不过这长公主名号美玉，是希望淑妃能独善其身，不要和即将被诛9族的杨玄素一家接触太深吗？”姑母，好了。太后摇头道：“淑妃既然已经诞下公主，你也该放心了，回去安心养胎。”太后娘娘。这时又有一个女官快步跑了过来，语气急速道：“禀太后娘娘，皇后娘娘，储秀宫碧嫔也要生了。”什么？皇后惊讶地站了起来，太后则冷静道：“咦，什么？淑妃和碧嫔2人生产日期本就相近，今日同时生产，有什么好惊讶的？去，速速打探。”诺。宫女离去，皇后又问道：“姑母，若碧嫔诞下皇子，你是皇后，母仪天下的皇后。”太后教导道：“要有泰山崩于前而面不改色的气度，区区一个嫔位，由宫女晋升而来，已经有了天大的气运。没有母族支持，她就算是诞下皇子，对你的威胁也很小。不过也要小心为上，等着吧。”是，姑母。半个时辰后，储秀宫，满头大汗的嬷嬷欣喜地抱着一个小婴儿走了出来，恭敬地抬起手，将孩子递到正义身前。禀陛下，碧嫔娘娘生了，是个小公主。不错，
看啥？正义这次直接接过了他的第二个女儿，仔细查看。后宫几位妃子腹中所怀之子，全都是秉承纯阴之气而生。这纯阴之气除了能令孕妇生女子之外，还有什么效果？直到现在，他也不清楚。果不其然，碧嫔所生女儿身上也有淡淡的纯阴之气，十分熟悉。在他的目视下，如同青烟一般缓缓消散，露出了粉雕玉琢可爱的小脸蛋。这股纯阴之气又消散了，到底什么情况？正义心神沉入脑海，阴阳宝剑依旧是静静地漂浮在半空。他心念一动，一道道字迹从镜面上出现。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133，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一层100，百战血煞刀，第三层10000，综合实力1品。他的寿命本来只有42岁，后来通过阴阳宝剑，从碧河哪里增加了16点，从淑妃哪里增加19点，从端妃那里增加19点，从皇后那里增加19点，还有德妃与皇后前后差不了几天事情，也获得了18点寿命。也就是说，他现在的寿命足足有132点。只要无病无灾，无人刺杀，自己不作死的话，就能安稳活到133岁。但这对于正义来说还是太少了。纯阴之气消散了，阴阳宝剑没反应，正义喃喃道，不断猜测着纯阴之气的作用。难道说要试试纯阳之气？或者说两个加一块？正义还是摇了摇头，压住了脑海中的胡思乱想。不对劲，他心中突然一动，精神集中在了阴阳宝剑的背面。他记得很清楚，初次获得阴阳宝剑时，它整体的颜色是青铜色的，而此时在阴阳宝剑的背面下方却是出现了一丝黄铜色。不对，是两道有些模糊，但确实存在的黄铜色。这是纯阴之气诞生的结果。正义很快猜测到，难道说阴阳宝剑会因为我生子而进行一些新的变化？充能100分比进度，利用纯阴之气生女儿有这种变化，那么利用纯阳之气生儿子呢？正义心思急转，一瞬间想了很多。果不其然，随着他的猜想，镜面上再次出现了一道字迹。根据他的认为，从而产生的特殊数据：先天灵气进度1阶2/10。先天灵气进度还是1阶？什么鬼东西？也就是说，要让我生下10个女儿，才能解锁这个所谓的先天灵气进度。正义很快明白了，心里思索起来。淑妃杨环、碧嫔碧河、端妃徐青鸾、皇后卢灵儿、德妃李长乐都身怀有孕，5个女儿就是5道纯阴之气，还差5道。还有个崔贵妃，不过她身体不好，一直在告假，得派太医好好查查。心思万千，不过还是将这些胡思乱想压了下来，缓步走进了储秀宫。房间内，虚弱的碧河正躺在床上，听到动静后，连忙挣扎着坐了起来。陛下，河儿，你刚刚生产完，不要乱动。碧河低声道：陛下，臣妾无能，没有为陛下产下龙子。正义摇头，怎么每个女人都想给自己生儿子？河儿，不要乱想，不管男女，朕自会一视同仁。多谢陛下宽慰。碧河道：还请陛下赐名，你之名为碧，亦是宝石美玉之名。正义随意想了下后道：那便给孩儿起名为霞。霞者，赤云气也。碧玉青天赤彩霞，与你也算是相得益彰，便赐名正玉霞，赐号金霞公主。正玉霞，金霞公主。慈宁宫内，太后念叨着这个名字，眼神微微有些担心。瑶池，金霞，陛下真的铁了心要寻仙。一旁的皇后兴奋道：姑母，太好了，碧嫔生的也是女儿，现在还有端妃和德妃，不知道他们会生男孩还是女孩。姑母，你说我万一生的也是女儿怎么办？必须是男孩。太后突然开口道，皇后也有些迟疑。姑母，生男生女本是天定，我怎么能强求的来？太后皱眉道，不管如何，嫡子必须是我卢家人，再过4个月你就要生产了，哀家已经准备好了。放心，你生下来的绝对是皇子，也会是太子，未来大于朝的皇帝。这灵儿知道了。卢灵儿心中一动，眼中满是挣扎，但还是咬牙答应了下来。后妃接连产下公主，此乃大喜事，一举冲刷了1年前关于郑永帝天烟流言，就连即将到来的杨玄素被诛9族之事也被压下去了不少。这一日，太后派人突然让自己前往慈宁宫。正义心中疑惑，但还是第一时间赶到了慈宁宫。见过母后，华儿坐。一番交谈后，太后这才说到了正事。华儿，淑妃，
必嫔接连产下公主，其余嫔妃也已怀有身孕。为照顾皇儿与保重龙体，还为了我大于朝江山稳固，后代流传，哀家想为皇儿你举行选秀事宜。选秀？正义愣住了，他没想到今天太后找自己来，居然是为了这件事。听到这两个词，哪怕是他，心里也不由得有些动静。早在查清阴阳宝剑的作用之后，他就动了选秀的心思，但是接连有琐事缠身，一直没法行动。没想到太后居然率先提出来了。不错，太后点头道：“皇儿你登基已有3年时间，而且后宫只有1后4妃1嫔1贵人伺候，后宫数量太少了。先皇后宫最多时曾有70余位嫔妃，子嗣高达100余人。如今你的数位皇叔都在各自封地，为你镇守江山，亦是我大于屏障。而皇儿你至今也只有7位嫔妃2位公主，相比较于先帝少了许多。是以哀家准备昭告天下，搜集13以上、18以下优异女子充实后宫。”正义压抑住心中激动，迟疑道：“母后，13岁太小了，可否提高年龄？女子13而婚，乃是天定，哪里小了？”太后道：“再说了，13岁的女子才是最好调教的时候，否则年纪一旦大了，性子定了，后宫恐生变故。这一切都听从母后安排。”对此正义只能表示赞同，大不了进宫后养上几年再说。他抄了杨玄素的家，国库殷实，养上几百个秀女，还是做得到的。太后道：“对了，皇儿，你对所选秀女有何条件？哀家会给负责此事的人安排一番。”条件？正义心中突然移动道：“母后，儿臣这里还真有一个要求。”什么要求？儿臣想多纳一些武林中名门正派之女，最好是有品级的武者。为此，年龄可以放宽到20岁，只要是处子就行。他有阴阳宝剑在身，当然是要多纳一些武林高手、高品武者了。就好比端妃徐青鸾和碧荷，短短1年时间就能将他的实力提升到了1品之境。既然靠自己练不到1品，那就靠其他人，1个不行那就2个，10个不行那就100个。量变始终都会引起质变的吗？这江湖人士，太后担忧道：“江湖儿女多情也多怨，大肆充实后宫恐生变故，而且江湖女子身负武功，有的还有高深内力，万一心有不忿以力压人，又该如何？最主要的是，哀家担心万一有女子因为其他事情对皇儿不利的话。”正义道：“母后，而臣纳的又不是恶贯满盈、杀人如麻的邪门歪道，只需要从太医道、真武教、龙虎山、蜀山剑派等名门正派，或者是武林世家中挑选秀女便可。这些武林正派和武林世家女子从小习武，但亦有诗书传家，想必不会碍事的。武林世家、武林宗门，这个大禹朝虽说是皇权社会，但却是皇帝、世家与武道共分天下。整个大禹朝13州、56郡、1000余个县，几乎每个郡县都有强大的武林世家或者宗门。这些武林世家和宗门盘踞在各自地盘，互相争斗又互相联合。而每个州内则会有一座或者数个传承1000年的武林世家或者武道宗门把守。京城周边还好说，皇权下乡，但是在一些偏远州郡内，几乎已经达到了只听宗门之令而罔顾朝廷的地步。比如说，现在大禹武林中公认的第一武道宗门，也是大禹朝国教太医道。整个太医道门下弟子足有3万余人，记名弟子更是不计其数，与大禹皇室休戚相关，以及传承了数百年了。正义想要搜刮一批身负内力、武林绝学的女子高频武者，还真有几分难度。再一个，正义又道，武林女子身负绝学的同时，身体素质远超普通女子，不但能自我保护，还能静心教导子孙后裔，免得整天病恹恹的。若是宫中女子全都如崔贵妃那样天天告病，那成了什么样？天子选秀大都由皇后或者太后主持，只有通过他们，正义才能挑选到合适的人选。这样啊。太后考虑了一下后道：“哀家自会上心的，多谢母后。天子选秀要先从各郡县开始，集中到州府，最终送到京城，其中所耗费时间至少需要半年左右。新入宫秀女还要经过专人培训，也得耗费时间。等正义看到新选的妃子和秀女时，大半年都过去了。对了，皇儿，崔贵妃那里如何了？派太医去看了吗？”“去了。”正义道：“该医回禀，崔贵妃因落水一事感染了肺疾，需要长时间静养。”“肺疾？”太后道：“让她静养吧，毕竟是清河崔家的女子。”“是。”从慈宁宫离开，正义忍不住回头看了一眼这座宫殿，这便姨母后还算是做了一件好事。就在这时，刘承恩匆匆忙忙地走了过来。“奴婢见过陛下，何事这么着急？”“启禀陛下，皇城外的巡仙令被人接了。”“被人接了？”正义很快反应了过来，“你是说有人接了朕的巡仙令？有修仙之人？”
恭喜陛下，贺喜陛下！刘承恩奉承道：“陛下诚心感动苍天，终于派下修仙之人指引陛下踏上仙家大道。”少拍马屁了。正义笑道：“接榜之人呢？”回陛下，接了寻仙令的乃是一同而来的3人，此刻正住在皇城外的驿馆内，随时等待陛下召见。3人，正义原本还以为只有1个人呢，没想到居然有3个。现在就让他们入宫，等一下。正义皱眉道：“3天后，3天后朕会在中和殿接待他们。还有，你去地宫一趟，让陈连仓来一趟。上次地宫之行，他才知道这统领暗影卫的老太监陈连仓，居然是一位宗师境高手。果然皇宫内卧虎藏龙，也不知道还有没有隐藏起来的强者。还有供奉院的赵素玲，让他也来一趟。有2位宗师境强者暗中保护，这3人就算是有其他企图，他也不惧。再说了，赵素玲也算到家之人，对修仙一事，赵素玲，太医道，他怎么把太医道给忘了？太医道中还有一位活了100多岁的老祖宗呢，他们是否会知道修仙之事？诺。3日后，中和殿，皇后、端妃、德妃3人坐于大殿上方，正在闲聊。右侧角落还坐着一位美妇，李丽珍。在正义的命令下，除了坐月子的淑妃和碧嫔外，后宫内的几个佳丽全都出席。今日是正义检测那3个接下寻仙令奇人异事的日子，特意将后宫几位妃子带到，也是为了他们解闷。端妃妹妹，你身孕已经将近4个月，但肚子怎么一点也看不出孕象？身为皇后，卢灵儿自然有资格坐在主座左侧，这可是让姐姐好生羡慕呢。今日的皇后盛装出席，大红色凤袍又有金色丝线点缀，显得越发雍容华贵。而坐于她对面的端妃却依旧是一身月白长袍，遮住微微隆起的腹部，眼角有暗红色眼影，越发显得英姿飒爽。皇后娘娘言重了，妹妹曾经修习过军中武道，体质自然要强于普通女子了。端妃自然道：若是皇后娘娘需要，臣妾可以将一些女子断体之法送于娘娘。不必了。卢灵儿依旧是笑颜如道：女子本就该在府中相夫教子，打打杀杀成和体统，还好端妃妹妹嫁给了陛下。端妃眉头一皱，她实在是不喜欢这种场合，但是陛下传令，她又不得不来，只能是暗自生闷气。皇后娘娘话可不是这么说的。一旁的德妃突然开口道：德妃乃是兵部尚书李长风之女，自身虽然没有习武，但却和出身龙翔军的徐青鸾交好，当即反驳道：数月前杨逆谋反，由乱兵冲击后宫，还多亏了端妃娘娘组织宫内太监、宫女击退了他们。还有上次陛下遇刺，也是端妃娘娘保护了陛下。若是有可能，妹妹我还也想习武呢。你们……卢灵儿气结，整个皇宫内后宫嫔妃数量太少了。淑妃之父涉嫌谋逆，自身生的又是个公主，如今已经被打入冷宫，一辈子都不可能出来。端妃和德妃又有同样出身，早已建有攻守同盟。至于碧嫔和珍贵人，他瞥了一眼坐在右侧下手搂着2个女儿坐立不安的珍贵人，眉头就不由得一皱。皇帝哥哥真是的，什么人嘛，都要给嫔位和贵人身份，实在是太有失皇家身份了。还好姑母出了个主意，给皇帝哥哥选秀女，到时候自己虽然会和别的女人分享皇帝哥哥，但却能稳固自己的地位，整体来说还是很划算的嘛。端妃和德妃坐在一起，小声地说着什么，也不搭理皇后。听说有3位奇人异士接下了陛下张贴的寻仙令，也不知道到底是不是修仙之人。我听人说啊，这3人各有各的本事，这几天在京城闯下了偌大的名声呢。哦，都有什么能力？听说有一人善使掌心雷，能招出天外雷霆。李长乐小声道：听说有人亲眼所见，那人一掌下去，就将一棵2人合抱的大树炸成2半。这么厉害？还有啊，有一人擅长饲养灵兽，他手下有一只狼狗，能听懂人言，让他做什么就做什么。这有什么稀奇的？徐青鸾奇怪道：军中有驯兽师，也能让兽类做到如此听话。不是啊，听人说那个狼狗能写人字呢。这么神奇？那第3个人呢？第3人啊，好像说侦测风水、寻龙点睛之术。风水、寻龙，此人还真是不怕死啊，居然敢来陛下面前点化真龙。2女窃窃私语，引得皇后频频侧目，想要加进来讨论，但却又怕失了身份，气得她一直拿自己手帕生气，差点撕成2半。娘亲，我们在这里干什么啊？娘亲，这个糕点好好吃，等下我能不能带回去一些？杰儿和鱼儿凑在李丽珍跟前，小声地说着。而李丽珍不但要坐正保持坐姿，还要时刻小声提醒2个女儿不要太过放肆，心里很焦急。若非不是必要，她是真的不行接触宫中其他嫔妃。
毕竟自己什么身份自己很清楚，能被封为贵人已经是天大的恩惠了。这一世只想着将2个女儿拉扯大，嫁个好人家就是了。陛下驾到！就在这时，门口传来了刘承恩的高呼声，众人连忙站了起来。很快，正义踏入中和殿，所有人都行礼道：“臣妾见过陛下。”都平身吧。正义大步走到主座落座，在他背后则跟着2道人影，悄咪咪地隐没在了龙椅背后角落。陈连仓、赵素玲，诸位爱妃，今日乃是自朕寻仙之后的大事，此3人传闻都有仙家艺术，乃是我大禹之福。正义道：“承恩，宣这3人觐见。”诺。刘承恩大声道：“宣接寻仙令3人觐见！宣接寻仙令3人觐见！宣接寻仙令3人觐见！”政令传达，很快就有3位不同模样的男子在太监的带领下快步走了进来。方外之人雷鸣子见过陛下，草民陈狗儿参见陛下，在下胡八风见过陛下。3人入内，表现个不一样，纷纷行礼道。正义道：“以3人一同接下朕所设寻仙令，可否认识？”3人一愣，为首雷鸣子立刻道：“陛下，我们3人不认识，只是在接寻仙令时恰好碰到的。”“是啊，陛下，我也不认识他们2人。”其余2人纷纷答话。第一人雷鸣子身穿青色道袍，胡须柔顺，确实有几分仙家气派，但是肤色较黑，破坏了整体仙风道骨的感觉。第2人陈狗儿衣物更是简单，好像还不是很合身，不知道的还以为从哪偷来的。在他身旁还蹲坐着一只半人多高的狼狗，乖巧地趴在他身边。至于第3人则穿着一身杏黄色道袍，面色蜡黄，手上已有粗茧，长的也是獐头鼠目，3角眼，还有2撇胡子，弯着腰，十分恭敬。以正义的目力和直觉，确实能感觉到这3人有些异于常人之处，但具体是哪方面？正义道：“平身，多谢陛下。3位义士，朕下发寻仙令，意图招揽天下仙家或是能人异士。”正义直接道：“只要3位有任何不同于常人的能力，且对大禹有好处，朕自有封赏。若真有仙家秘法，朕可赏赐万金、田产、府邸、美人，不在话下。”正义一番话，听得3人全都纷纷激动。雷鸣子率先道：“陛下，草民的艺术乃是真正的仙家法术，掌心雷。只要草民一掌下去，不管巨石还是树木，哪怕是军中铠甲，也能被炸得稀巴烂。”哦，正义来了兴趣，那就请雷鸣子道掌先展示一番。若真是掌心雷，仙家法术，赏万金。多谢陛下。雷鸣子贪婪地舔了一下嘴唇道：“还望陛下让人带来一副铠甲，草民亲自演示。”好。正义一个眼神，守护在身侧的卢炼立刻着人搬来了一副铠甲。这是一套全身锁子甲，由百炼金铁制成，能抵挡大部分冷兵器袭击。众人来到殿外，历练也早已将铠甲套在了一座木桩之上。雷鸣子独身一人站立在铠甲30余米处，大声道：“陛下，还请周围人退出10丈之外，我怕伤到其他人。”正义点头道：“好。”他倒想看看这雷鸣子到底在搞什么鬼，是真的掌心雷，还是说……周围嫔妃、太监、宫女等等迅速后退，饶有兴趣地望着雷鸣子。这就是雷鸣子啊，真有几分仙风道骨的气质。传闻他的掌心雷声若雷霆，瞬间就像是被天雷炸了一样。没想到我小门子也能见到仙家之人。周围人群议论纷纷，而雷鸣子则是得意一笑。今日之后，他雷鸣子大名将会响彻整个大禹。他曾经试验过，一发掌心雷足以将一品武者炸死，前提是他不要跑。不过今天嘛，面对的是一副套着铠甲的木桩，他更有信心了。嘿嘿嘿，等下老夫的掌心雷必会令这群人刮目相看。万金赏赐啊，我雷鸣拿下了，到时候想必陛下也会高看我一眼，也许还能赏个国士之位坐呢。哈哈哈！他心神激动，心里大笑一番后，立刻稳住了心神，深吸一口气，右手缩回了袖口，抓住了遗物，随即暴喝一声：“看我掌心雷！”嗖！以正义的眼力，只看见那雷鸣子突然凭空朝着木桩挥出一掌，随即一颗圆溜溜的东西被他甩了出去，砸在了铠甲之上。轰隆！随即剧烈的爆炸声响起，当即就将那面铠甲炸得粉碎。铁片、木屑被炸得四散飞舞，吓得周围人惊呼一片，不断后退。还有几个倒霉蛋被飞射而来的贴片划破了脸蛋，痛苦的惨叫起来。就连他自己也被吓得狼狈后退，差点一个踉跄栽倒在地上。保护陛下！护驾！快护驾！刘承恩也被吓了一跳，一边喊着一边挡在了正义身前。周围的锦衣卫也是下意识地冲了上来，抽出长刀对准了狼狈的雷鸣子。这是他第一次炸铠甲，没想到威力这么强，飞出来的铁片差点将自己
喉咙给割了。不过这些都没关系，我这掌心雷威力这么大，想必陛下……雷鸣子下意识抬头望去，却见郑永帝正惊骇地看着自己以及背后被炸得稀巴烂的铠甲，当即的一抖：“陛下不用紧张，这是我掌心雷所造成的后果，仙家法术，威力自然很大。”这时候的正义才回过神来：“靠！什么掌心雷？分明是火药、炸药啊！就是不知道这小子是怎么改造的，居然能令这玩意一碰就炸。威力虽然比不上手榴弹，但相比较于这个世界已经很强了。”鼻子稍微一闻，还能闻到明显的火药味道，还真是卧虎藏龙啊！没想到只是一个寻仙令，就找到了他一直想要找的人。他原本还想从工部找人，或者是提醒他们呢。毕竟工部也有专门掌管平日节日时期用的烟官员，有烟就代表有火药，有火药便能制造炸弹。不过现在看来，正义当即道：“你这火药是哪里来的啊？”雷鸣子愣了一下，随即结结巴巴道：“是什么火药？我这是掌心雷啊！”正义也懒得和他废话，当即道：“拿下他！”诺！卢炼答应一声，当即带着锦衣卫走了上来。雷鸣子被吓了一跳，当即道：“别过来，别过来！你们就不怕我的掌心雷吗？”他做事又要挥掌，几个锦衣卫当即下意识地停了下来。刚刚铠甲被炸碎的场景，他们可是亲自看到的呀！万一……嗖！就在这时，一道鬼魅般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了他的背后，一指点在大椎穴上，整个人半截身子一麻，当即无法动弹。这时候，陈连仓才慢悠悠地走了出来。在雷鸣子恐惧的眼神中，陈连仓在他身上一阵摸索，很快就摸出来了一样东西，一个用牛油纸包起来的包裹被拿到了正义跟前。别过来，原地打开。陈连仓当即打开，正义离远一看，赫然是4颗龙眼大小，整体呈现出黑色，表面还有一层蜡光的药丸，或者说袖珍型炸弹。赵素玲突然凑了过来，小声道：“陛下，此物好像是我道门炼丹之物。”哦，赵真人见过此物？不错。赵素玲道：“此物与我道家炼丹之物有几分相似，传闻数百余年前，有道门前辈炼丹时加入的原材料十分繁多，不知为何突然产生了爆炸，威力之大，甚至将整栋丹房炸毁。其多多为金、汞、铅、硫磺、磁石、硝石等等，后逐渐被踏入研发出烟、火焰之物，平日节气、节日之时燃放，尤其是新元节之时。”那就是了。汞、硫磺、硝石等，可不就是炸药的原材料吗？看来此人根本就不是什么修仙之人，也并未掌握修仙秘法，而是利用火药一类之物骗人。正义道：“江湖骗子而已。”不错，陛下。正义笑道：“不过此人也算是个人物，居然能研发出此物。刘承恩，奴婢在工部可有掌管烟或者是熟悉烟火药之官员？”这……刘承恩迟疑了一下，道：“奴婢得亲自问问。”速去速回，问清之后将此人带过来。诺！刘承恩快步离开，而正义则是让人将这4颗袖珍炸弹带走，踱步到了雷鸣子身前，解开他的穴道。诺！陈连仓将其穴道解开，谁知这人身子当即一软，居然瘫倒在了地上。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正义冷漠道：“你到底是何种身份？从实招来，否则真就砍了你的脑袋！”是。雷鸣子连忙道：“小人真名叫雷石头，出身蜀中青阳宫。青阳宫内大都是清修炼丹之士，小人从小就在丹房做事，学了一手炼丹本事，尤其是炼制这掌心雷，人才啊！这是。”正义问道：“张真人，蜀中青阳宫你可知？”赵素玲点头道：“知道，也是名门正派之一。关中存有《太上藏功感应真经》一书，其中记载了炼丹、重要、冥想、阵法、内修等道门典籍，十分珍贵。关中可有先天强者？无。可有修真之人？这路途遥远，微臣已有30余年未去过青阳宫。”赵素玲迟疑道：“大抵是没有的。”正义摇了摇头，这些武道宗门把持地方政权，罔顾朝廷法令，听调不听宣，实乃朝廷大敌。可名门正派还好说，至少表面上会服从朝廷。至于那些魔道、邪道门派，更有黑道帮派，丝毫不将朝廷法令放在心上。假以时日，必要将这些武道宗门镇压，穷极整个天下宗门，搜集修真典籍与功法。雷石头，草民在！雷石头浑身一个机灵，还以为正义要杀他，连忙喊道：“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嘿嘿嘿。背后陈连仓突然冷笑道：“你这犯的可是欺君之罪，按律当斩。”雷石头更是吓得瘫倒在地：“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
草民不是有意的。正义瞥了一眼陈连仓，这老太监还真会揣摩人心。雷石头，朕问你答，答得满意，朕可以饶你一命，甚至给你一场天大的富贵。雷石头连忙跪了起来，大声道：陛下，陛下请问，草民一定会知无不言，言无不尽。很好，朕问你，这掌心雷是如何制作的？回陛下，此物乃是微尘以硝石碎末为主，混杂了木炭、硫磺等物炼制，火药成分比例不同罢了。正义又问道：没有火焰引信，你是怎么令它碰撞爆炸的？这……雷石头迟疑了一下，顾左右而言之：此法是你的秘密，在外界足以可以成为传承下去的祖传秘方，但是在这里，正义冷漠道：欺君之罪，还是火药秘方，你自己挑选吧。是，小人明白。雷石头连忙道：小人在里面添加了鬼火，稍微碰撞之后便会产生火焰，继而引爆掌心雷。鬼火？什么玩意儿？难道说雷明子真的有修真之物？不对，鬼火稍微碰撞就产生火焰。靠，这他妈是白灵啊！正义被吓了一跳，这小子揣着一堆白灵和火药混在一起的药丸到处跑，居然没被炸死，运气这么好，自己还离他这么近。你……正义指了指雷石头，真不该是要夸他是个天才，还是命大。陛下，陛下！这时刘承恩快步走了回来，在他背后还跟着一个身穿藏青色官服的中年男子。陛下，工部员外郎斩亮带到。中年男子快走几步，恭敬地跪倒在地上，微臣工部员外郎斩亮，见过陛下。陛下，刘承恩介绍道，此人便是工部少见会制作和保管烟与火药的官员，宫内节日食烟等一干用度，全由此人掌管。斩亮，陛下，此物你可识得？正义指了指4颗掌心雷，当即就有锦衣卫将其递了过来。看了数息后，斩亮当即道：陛下，有些像工部纯粹的霹雳雷，但体积似乎小了很多，工部可否研制？这可以，不过需要时间。斩亮迟疑道：不过陛下，若是有研制此物的人在此，研制此物的人在这里。正义道：雷石头，草民在，给你一个将功折罪的机会，与斩亮一起为朕研制出100颗掌心雷，朕便赦了你的死罪，如何？草民谢主隆恩，谢主隆恩。雷石头大喜过望，原本以为必死之境，没想到陛下居然让自己研制掌心雷，当即打保票道：草民必不会让陛下失望，带下去吧。是。看着雷石头和斩亮离去，正义招手示意如练过来。这2个锦衣卫看着他，一旦想要逃走，格杀勿论。诺，如练也退了下去，而正义又转身望向了另外2个奇人异士。所谓的雷明子被揭穿，给2人造成了不小的震惊和冲击。此刻2人眼神都有些紧张，不过还是在强撑着。正义道：二位既然敢接朕的寻仙令，那必是有几分本事，若有真本事，朕必不会吝啬封赏，但若是敢欺瞒朕，那可就是欺君之罪。是，草民知道。陈狗儿，草民在。陈狗儿被吓了一跳，忙不迭地喊道：你有何本事？草民会培育灵兽。陈狗儿连忙将背后的狼狗拽了出来，一下，此灵兽不但能听懂人言，主人任何命令它都可完成，甚至还识人语、书人字，神异无比。陈狗儿背后那只神似狼狗的小兽爬了出来，仰着脑袋发出了一连串的呜鸣声。陛下请看，这便是草民培育出来的灵兽，名为九儿犬，传闻生了9只耳朵，所以才能听人言，小人是。陈狗儿大肆介绍，那只黑狗也是蹲坐在原地，讨好的点点头。正义看着这只狼狗，怎么看怎么觉得不对劲，这真的是灵兽？他绕着这只狼狗走了一圈，一旁的陈狗儿紧张的满头大汗，周围几个嫔妃也凑了过来。卢灵儿率先道：这狗好丑呀，身子那么小，脑袋那么大。徐青鸾也疑惑道：我怎么闻到一股血腥味？李长乐道：狗吃肉，当然有血腥味的。娘亲，这只狗狗看着好凶，大狗狗。血腥味，正义心中一动，这才反应过来，狗身上有血腥味不假，但是这可是皇宫，陈狗儿和他手中这只九儿犬在入宫见驾时，势必会被宫中太监进行洗漱，以免冲撞了贵人。为何这九儿犬在洗漱之后还有一股血腥味？除非……陈狗儿，让你的九儿犬走2圈，走2圈。陈狗儿愣了一下，但还是说道：是，陛下。狗儿，走2圈。话音刚落，这只狼狗便站了起来，绕着他走了2圈。他走路的姿势也很古怪，脑袋向下，臀部高高举起，步履蹒跚。相比较于普通的犬类，这只九儿犬根本就不像是一只狗，反而像是
这时候的正义终于是反应了过来，眼中杀意一闪而过。陛下！背后赵素玲也像是想起了什么，低声道：“子午好像是。”大胆！正义怒喝一声，陈狗儿被吓得一个机灵，下意识地跪倒在了地上。陛下，怎么？你好大的胆子！正义怒声道：“居然敢在朕眼皮子底下施行采生折割之事，不错。”被他称为九儿犬的狼狗根本就不是什么灵兽，而是被他一手炮制的幼童。所谓采生折割，乃是职业乞丐中最歹毒凶恶的一种，人为的制造一些残废或者怪物，以此为幌子博取世人的同情，借此获得路人施舍大量的钱财。比如说断手断脚、瞎眼割鼻，更有甚者，将小孩的四肢折断或者是扭曲，形成一个个怪物，继而借此获得路人大量施舍。而眼前这只九儿犬无疑是其中最凶残的手段，将幼童浑身皮肤剥下来，保证其不死，再以特殊手段将一头狼狗皮毛剥下来，趁着双方血液还未干涸，将狗皮披在幼童身上，形成所谓的人形犬，再进行训练，让其以杂耍、驯兽等方式骗取他人财物。此术十分凶残，且毫无人性。被撕下皮肤覆盖狗皮的幼童，往往活不过3-5年，便全身溃烂而死。此人该杀！采生折割，卢灵儿奇怪道：“什么意思？”徐青鸾脸色却是一白。曾经短暂闯荡过武林的他，当然知道采生折割之事，连忙拉了一下卢灵儿，小声道：“皇后，此事你还是不要知道的为好。”“为什么？我偏要知道。”“哼，你！”一旁的李长乐嘿嘿一笑，小声道：“那采生折割啊，是将幼童的手脚全都折断。”数息后，卢灵儿脸色猛然变得一片苍白，极其难看，连忙转身跑到旁边池塘边干呕起来。徐青鸾皱眉道：“长乐，你招惹他做什么？”“哼，我才看不惯他那作威作福的臭脸。”几女小声议论，而另一边的陈狗儿已经浑身瘫倒在了地上，被吓得浑身发抖，屎尿乱流。他一家子都是干这个的，已经形成了一个不小的组织，尤其是自己更是其中的佼佼者。他可以保证从他手中制作出来的人犬10年内不会死亡，赚了大笔黑心钱。这次是在手下和周围人的起哄下，才想着接了寻仙令，先骗一股钱财，等被发现前赶紧逃走。没想到才刚见到皇帝没多久，就被发现了他的手段。正义也懒得听此人狡辩，冷漠道：“拉下去，凌迟。7子及同居家口虽不知情，流放南越郡，为从者斩。”卢练跪地道：“我饶命！”陈狗儿这下真的是瘫了，倒在地上涕泪横流，周围人却满是厌恶之色。2个锦衣卫走上来，提着他走了下去。凌迟。另外召太医前来喂他看看。诺。正义说的正是这个被陈狗儿炮制的人犬，也不知道在太医的手法下能否存活。还有，正义继续道：“此人必然有组织帮手，待锦衣卫去查清楚，全部捉拿归案。敢反抗者，杀无赦。”诺。卢练领命而去，而正义却是回头死死地盯着最后一人。胡八风，你最好说一些令朕感兴趣的事情，否则的话……话音未落，胡八风扑通一声就跪倒在了地上。陛下饶命！陛下饶命！草民确实会寻龙点睛，勘探风水，但草民并不是什么风水师，而是盗墓的，对吧？赵素玲随口道：“陛下，此人出现第一眼，微臣便已经看出了此人的身份，身负水火邪，身上还有软尸香和尸体的腐烂味，居然敢来诓骗陛下，实在该死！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胡八风跪在地上不住的磕头，此刻他什么话都不敢说，只能不断的祈求饶命。盗墓的摸金、搬山、谢岭，对于盗墓，正义也有几分兴趣，不过一想到自己的身份，当即就兴趣缺缺。普天之下，他除了修真秘典外什么都不缺，用得着通过盗墓获取财物吗？除非有修真之人的墓。正义当即道：“先把他关起来，别放他走了。”诺。3人都被带了下去。正义无奈地摇了摇头。原本还以为真有修真之人来接榜，没想到却是3个骗子。不过这3个骗子也给了自己不小惊喜。火焰、盗墓，至于陈狗儿的采生折割，必死无疑。就在这时，有太监迅速走了过来。“陛下，滨州战报。”徐慕君。正义眼神一亮，一把接过了太监手中的战报。徐青鸾也连忙走了过来：“陛下，父亲如何了？”正义一目十行看完战报，眼神古怪道：“徐青，
居然杀了一位修真者。正永4年5月9日，徐牧军率大军启程，增援滨州。正永4年5月17日，徐牧军独率龙翔军骑兵费8日时间进入滨州，首战便击退五国大军，解了滨州之围，聚拢大军。正永4年5月21日，五国大军包围徐牧军，与徐牧军对峙于苍龙江。正永4年6月18日，徐牧军率麾下3万龙翔军、10万边军，与五国30万大军发动决战。是以两军死伤惨重，尸体横贯苍龙江，江中鱼虾争先吞食。6月27日，五国大军败退，徐牧军坑杀五国12万将卒，率军追杀。正永4年7月20日，五国大军退回黑山关，据险死守，徐牧军于苍龙城内驻扎，与黑山城五国大军对峙。两军陷入了长时间的对峙状态。正永4年8月初7，徐牧军遇刺。中和殿内，郑义望着手中徐牧军写给自己的私信，心中不禁暗暗惊叹。徐牧军率军前往滨州，不过3月时间，便将入侵的五国大军给逼了回去，同时还对五国形成了威逼之势。按照徐牧军所说，如今两国损失惨重，不宜再战。尤其是大禹，北方民乱还未除尽，军中粮草供应不及，必须停战休养生息，否则大禹危矣。面对此种请求，郑义心中也有了主意。停战是要停，但什么时候停，该怎么停，还是得靠战场输赢来决定的。现如今他们大禹有战场主动权，在谈判桌上当然能占据一定优势，而且郑义也有自己的打算。最多2-3年时间，等工部研究炸药火炮成功，势必还要和五国做上一场。再一个，他望向了私信中的最后面内容。正永4年8月初7，徐牧军遇刺，刺杀者乃是一位隐藏在地下的修士，趁徐牧军外出巡视军营时突然出手袭击。但今日的徐牧军早已不是当时的徐牧军了，先天劲武者再加上夺自火灵子手中的飞剑，当即反杀了那位袭击者。根据徐牧军描述，那位五国修真者实力很弱，和火灵子一比，几乎有云泥之别。火灵子自称炼气9层，而这位袭击者实力最多也就炼气3层而已。非但没有飞剑等法器，连施法也是靠着不同符箓。被徐牧军反应过来之后，欺身而上，一剑消手。五国果然有修士，虽然很弱。正义眼神明亮道，也许除了五国外，大于周围的南诏国、雪云国、邻国、山国等国家都有修真者的存在，只是我没找到而已。看来要加快速度了，只有大禹稳定下来，我才能全心巡线。几日后，大朝有事启奏，无事退朝。刘承恩话音刚落，就有人站出来道：“臣有本启奏，陛下，我国与五国大战已有1年有余，生灵涂炭，死伤惨重。如今北方4州竟有乱民，粮草道路断绝，臣恳请陛下退军，镇压北方4州乱民。另五国与我国乃邦交，如今五国遣使求和，还望吾皇派遣礼部官员接洽。”龙椅上，正义旦默道：“礼部尚书何在？”新任礼部尚书孔祥思快步走出道：“陛下，臣在，与五国使者接洽和谈一事，全交由你去办，务必不要令朕失望。”诺。又处理了几个小问题后，正义直接道：“朕有意于6部之上组建内阁，挑选合适人选入阁为官，统领百官，处理国家大事。”此事在数个月前就已经从皇宫内流传了出来，是以在场大臣都不怎么意外，不少人还在猜测率先入阁的7位大臣都会是谁。最前方几位大臣更是暗中点头。陛下此举看似分了宰相之权，但真实目的却是限制徐牧军之权。从今以后，大禹朝再无宰相，只有内阁。盏茶时间后，刘承恩宣旨道：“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新任内阁首辅大将军徐牧军。”第一个人选公布，当即在朝中引起了轰动。徐牧军怎么是他？内阁首辅啊，这完全就是宰相之位。陛下怎么想的？居然如此信任徐牧军？首辅是徐牧军，不知卢老和崔老。底下人议论纷纷。刘承恩特意顿了一下道：“内阁辅臣，督察院左都御史卢向清；内阁辅臣，监察御史王泽；内阁辅臣，大理寺卿李元昊；内阁辅臣，宗人令正宗兵；内阁辅臣，御史大夫王贺；内阁辅臣，刑部尚书崔景浩。此6人为大禹朝首任内阁成员，替朕管理天下，以安黎民。臣等遵旨。”文武百官尽皆下跪，山呼万岁。内阁阁臣前往中和殿觐见。正义离开，
其他官员也识趣的离开，只剩下卢象卿等6人前往中和殿。卢老，不知陛下留下我等6人有何吩咐？王泽凑了过来，小声地问道。6人中，卢象卿、崔景浩2人权力最大，官位最高，也是2大门阀世家在朝廷中的代言人。而郑宗彬却是出身皇族，乃是当今郑永帝之皇叔。卢象卿摇头道：“不外乎处理杨逆之事而已，最多2月，杨逆一干人等就要问斩了。原来如此，不知卢老如何看待徐大将军？”呵呵，徐大将军圣眷正浓，且是我大于朝廷海神针，老夫又有什么看法？陛下万年，如今正值而立之年，正是大展宏图之时。诸君，吾等自该忠心辅佐陛下，以安天下。卢老说的对。很快，6人就在中和殿内见到了郑义。臣等叩见陛下。郑义道：“平身吧，朱清。今日画儿等来，有3件大事要你们去处理。第一，杨玄素谋逆，牵扯了朝中诸多大臣，百官凋敝，政令不通。朕打算秋后开举恩科，并且增加武举1项，如何？”开恩科？几人一愣，万万没想到陛下居然要开恩科。要知道，大禹朝虽然也有科举制，但那早已经被门阀世家所把控，在科举上摘得魁首，甚至是前几10名的进士之类，全都是各大家族的人。按照规矩，每3年1次科举，没想到郑永帝此刻要开恩科。不过这对于他们来说也是一件好事，如此一来，岂不是能在朝中安插自己人了？几人全都望向了卢象卿。徐慕君不在，几人下意识以卢象卿为首。陛下，开恩科乃是好事，但请恕臣直言。卢象卿道：“这武举又是何物？”武举乃是招揽天下武者的考核，与科举一样。郑义道：“树重武艺，再次军阵，继而兵法韬略。如今北方大乱，边境又被异族侵扰，只有招揽天下有志之士与武者，才能抵御外族。只要能通过武举者，便可赋予偏将，甚至是统领、副将等职，统帅大军。”几人面面相觑，不知该如何回答。郑义又说了一句：“此举朕与徐将军商议过，他也十分赞成。”听闻如此，几人当即道：“臣等遵命。”呵，如今徐慕君威压朝廷，整个朝廷居然没有一人反对。不过徐慕君对朝廷忠心耿耿，他也能放心用他。第2件事便是交泰殿重修之事。郑义道：“朕想将交泰殿改名为白玉京，以供朕之修行。”6人无语。这件事还用得着在这里讨论？至于修行，几人互视一眼，皇帝修行不理政务，这对于他们来说无疑是好消息啊。6人中只有郑宗彬旗帜鲜明地表达了反对。皇帝修行，政务谁管？而且先皇曾经留下遗训，凡郑氏子孙不得修行，但他人威严轻，根本不起作用。第3件事，郑义继续道：“与5国和谈，割地财物赔款之事由你们决定。朕只想要一样东西，请陛下明示，修真秘法。”郑义道：“徐将军传回密报，他受5国修士刺杀，差点身陨。如今5国战败，需奉上5国修真秘法，否则的话，这仗还是要打下去的。”6人又是面面相觑，这是拿来和阁臣讨论的国家大事吗？实在是荒唐。几人迟疑了一下，最终还是在郑义的不断催促下表示了同意。散会后，关于郑永帝一心寻仙的消息不胫而走，很快便传遍了整个京城。陛下要开恩科，实在是太好了。吾上次因为病重而无法参加科举，没想到陛下开恩，开设恩科，实在是太好了。陛下圣明，郑永帝一心寻仙，这是灭国之兆啊！居然拿国家大事和修仙之事扯上关系，实在是太荒唐了。昏君，此事若是传出去，我大禹朝该有何面目面见先帝？听说那日接榜的3人中，有2人都是江湖骗子，但还有1人居然被赏赐千金，并且入为了工部主事。千金买马骨，陛下果然重诺。裘仙问道：“这下子不知道又有多少江湖骗子能人异士前往皇宫了？”朝廷民间议论纷纷，郑义大致猜到，但却并未理会。此刻的他正在查看由雷石头和斩亮一起献上来的掌心雷，也就是火药。陛下，斩亮道：“根据雷石头所献之法，吾等研制出了这种新型的炸药，威力虽大，但很不稳定，使用时必须小心轻拿，且不可接近明火，否则十分容易爆炸。可有解决方法？”“有，减少其中白磷成分便可。”“如此可大规模生产吗？”“可以。”“斩卿，朕有一想法，可否将这些火焰塞进一个坚固的密封场馆内，再在其中放置铁弹之物，引燃火药后，利用其爆炸所产生的冲击力，将铁弹、铁针射出去？”郑义道：“如此如同弓弩，
床弩一般，可否治得？展亮瞪大了眼睛，迟疑道：如同烟一般，此物若是能应用在战场当中，不错。正义道：朕也是想到了此处，若是展青能研制出此种兵器，朕念你手工。遵命，微臣这就去研制。等一下。正义望向了旁边满脸堆笑的雷石头，道：从今日起，你便在工部挂名吧，跟着展青，朕不会亏待你的。雷石头连忙跪下，山呼万岁道：吾皇万岁，多谢陛下，多谢陛下。还有，正义又对着展亮道：朕曾经注意到，开水烧开之后，其气体可使得红毛升起，若是有大量蒸汽存在，可否让更重要的东西升空飞行？这……展亮疑惑道：臣也关注到过这点，不过这有何用？可令人以牛皮缝制大型气球，再在其下点燃火焰，使其升空。展亮绞尽脑汁道：陛下，可是大型天灯？天灯？你说的是孔明灯吧？不错。正义点头道：若是研制成功，大型天灯上天，便可以在其上安置军士，以霹雳火从天攻击。届时，哪怕是天下最大的雄关，我大于军队也能将其攻破。诺，微臣回去这就研制。去吧。二人退了下去，正义也是长舒了一口气。他想让展亮和雷石头研制的正是热气球和枪支。他很清楚，以现在工艺水平，热气球有极大概率研究成功，毕竟没什么高明的技术和原理。但枪支的话，以现在大于冶炼金属的技术来说，很难很难。哪怕是最简单的碎发枪、鸟铳，也很难研制成功。但他给的只不过是一个研究方向而已，剩下的还得这群专业人员。再一个，他也不期望展亮、雷石头能真正的研制出枪支，能研究出红衣大炮之类的热武器，也算是好的。研究火炮，明面上是为了对付五国等一族，但真正的目的却是为了对抗火灵子。谁也不知道他会在什么时候跑过来报复，只能提前准备。就在这时，一个小宫女快步跑了过来。陛下，陛下。何事？启奏陛下。树息后，刘承恩连忙跑了进来。陛下，坤宁宫传来消息，皇后要生了。灵儿要生了。正义道：皇后的生产日也就在这几日，和德妃相差不远。毕竟是皇后，当即道摆驾坤宁宫。诺。坤宁宫外至少有上百个太监、宫女守在外面，7、8个产婆守在门内，不时地端着热水进进出出。门口更是跪着数位太医，都在等待着皇后生产。毕竟是皇后，生产阵仗要远大于淑妃、碧嫔等人，甚至就连太后都在外殿候着。陛下驾到，奴婢见过陛下，臣等见过陛下，免礼平身。正义又是对着太后施礼道：见过母后。皇儿快过来，灵儿快生了，哀家这心跳得好快。正义安慰道：母后放心，灵儿母仪天下，不会出事的。很快，在产婆、太医等人的齐齐努力之下，一道嘹亮的哭喊声终于是从屋内响了起来。菩萨保佑，菩萨保佑，灵儿平安生产。太后惊喜道，神色十分惊喜。是皇子还是公主？华儿，等下你可要为灵儿的孩子起个好名字，这可是你的嫡子。儿臣知道了。盏茶时间后，有嬷嬷抱着一个小婴儿快步走了出来，恭敬地跪倒在地上道：恭喜太后娘娘，恭喜陛下，皇后娘娘生了。太后又急忙问道：是皇子还是公主？回太后是个小皇子。恭喜陛下，贺喜陛下，皇后诞下龙子，实在是大鱼之福啊！陛下有后了，陛下有嫡子了，未来的太子。周围太监、宫女、太医等等一片恭贺，太后笑得极其开心。看赏，哀家今日高兴，全都看赏。诺。太后身边女官盈盈拜道：皇后诞下龙子的消息很快就传了出去，无数人跟着恭贺。而正义本人呢，则是如坠冰窟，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皇子？怎么可能是皇子？他渡入皇后卢灵儿体内的是先天纯阴之气，只能诞下公主，和淑妃、碧嫔他们一样，是无法诞下皇子的。怎么可能？站住！陛下，我说站住！一声令下，所有人全都停下了手中的动作。原本递给正义皇子的嬷嬷被吓得双手停在空中，原本往外跑正准备给其他人贺喜的太监也下意识地停了下来，就连太后也奇怪地望了过来。皇帝怎么了？孩子给我。正义接过了嬷嬷手中的孩子，皱眉望去。孩子很小，脸上也皱巴巴的，看上去就像个小猴子。解开襁褓一看，果然是男的，皇子。但他身上并没有郑玉瑶和郑玉霞出生时萦绕在身上的纯阴之气。这个皇子是假的，或者说并不是自己的孩子。狸猫换太子。
皇帝，太后奇怪道：“你是不是高兴坏了？对了，这可是你第一个嫡子，是我大于未来的太子。”母后。正义回头，眼神微微冰冷。太后出身卢氏，而皇后卢灵儿呢，也是卢氏一族。若说这偌大的皇宫内敢欺骗她的，只有太后和皇后了。她是不喜欢孩子，但也不能给其他人养孩子。而且，这还关系到大禹的传承以及未来自己寻仙的力量。若是皇权旁落，她最大的靠山可就没了。皇儿，此子真是灵儿所生。太后心神一紧，下意识道：“真，当然是真的了，怎么可能是假的？灵儿这么辛苦为你诞下龙子，你……”正义打断了他的话道：“儿臣年前沉睡时，曾梦到过一自称真武大帝的神仙，他言明这一生将会有无数儿女，但绝大部分都是女孩，男儿稀少，故此朕才有这么一问。”他闭目仔细冥想，那股纯阴之气出自自身，他能清晰地感觉到那股纯阴之气还在坤宁宫正缓缓地消散。是了。太后和皇后就算是想行那狸猫换太子之事，也得将其他孕妇接进宫来，生产日期相近，或者说几乎相近。等皇后生产，给那孕妇服下催产药便可。而且为了万无一失，带进宫中的孕妇至少也得有3-5人，否则全都生的是女孩怎么办？承恩，奴婢在。这人封锁坤宁宫，任何人不得出宫，也不得随意传播皇后诞下皇子之事。诺。刘承恩领命，迅速跑了出去，安排锦衣卫和御林军封锁坤宁宫，而自己则是抱着孩子，对着太后道：“母后，与我一同去见灵儿吧，其他人在这里待着。”这皇帝，你……太后还想说什么，正义已然抱着孩子走进了皇后寝宫。太后神情慌乱，但还是一咬牙跟了进去。如今的郑永帝做皇帝已经4年有余，历经唐王谋逆、杨相叛逆，都以血腥手段镇压。声威在整个朝廷一时无两，自身威压深沉如玉，就是俗话说的王霸之气，任何人都不敢违背正义的命令。皇后寝宫内，卢灵儿正虚弱地躺在床上，旁边还有贴身宫女伺候。陛下母后，眼见正义和太后抱着孩子走了进来，挣扎着想要坐起来。灵儿快躺下，你刚生产完，身体正虚弱，一定要静养啊。太后连忙走了过来，坐在床边，双手拉着他的手，微微一压。姑母，卢灵儿语气有些疑惑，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灵儿，朕问你。正义走上前来道：“你可知你生下的皇子还是公主？”卢灵儿脸上一红道：“臣妾还未观看，不过刚刚听嬷嬷说是个男孩，臣妾不负皇命，终于为陛下您诞下皇子。皇儿，你到底生了什么魔怔，居然愿意相信虚无缥缈的梦境？”太后也在一旁帮腔道：“灵儿为你产子，你看看多辛苦，你以后可要好好待她。”看着两女，正义缓缓地叹了一口气，怀中婴儿肯定不是自己的种，他不可能当冤大头为其他人养孩子。太后必定是主使者之一，不管是为了太后的名位，还是为了保住灵儿的皇后之位，亦或者是为了卢氏的权势，但将主意打到他身上来，实在是胆大包天。而卢灵儿，他或许知道，或许不知道，毕竟生产时他又不可能起身看自己的孩子是男是女，靠的只是旁边接生的产婆和嬷嬷。但那又如何？呼，他长舒一口气道：“彩铃。”太后和皇后丈二和尚摸不着头脑，陛下在喊谁？彩铃是谁？很快二人就知道了答案，却见一个侍女悄悄地从门外走了进来，半跪在正义面前道：“暗影魏彩铃，拜见陛下。”你是墨玉？你怎么在这里？陛下。皇后满头雾水，墨玉是她宫中的宫女啊，虽然不是贴身宫女，但也算是亲近之人，平时都在殿外候着，怎么今日却……而太后在得知此女身份后，当即慌乱了起来。暗影卫，由皇帝直属掌管的死士组织，怎么会在这里？身为先帝皇后，她当然知晓暗影卫的存在了。彩铃，说说关于这孩子的事情吧。诺。彩铃道：“陛下，从1个月前开始，坤宁宫总管女官芳草姑姑就暗中接纳了3位孕妇进宫，不知被藏在了何处。这3人，其中2人乃是宫外妇女，第3人却是卢氏支脉一位孕妇。奴婢查了1个多月时间，始终未查出那3个孕妇被藏在了哪里，请陛下恕罪。”卢灵儿惊讶道：“我宫中有孕妇？怎么可能？还有芳草姑姑，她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来？”太后也急了：“皇帝，千万不要听着女子瞎说，芳草姑姑之所以接孕妇进宫，也是为了学习如何照顾灵儿。坤宁宫女官芳草
乃是太后亲自安排到坤宁宫照顾皇后的。那3人呢？哀家不知。卢灵儿小脸煞白，在正义怀中婴儿和太后脸上来回巡视，终于是想到了什么。姑母，你……太后悄悄捏了一下他的小手，咬牙道：“皇帝，哀家是太后，灵儿是皇后，你……”正义将怀中孩子塞到贴身宫女手中，冷漠道：“朕是皇帝。”宣芳草。很快，一个40余岁、穿着打扮十分贵气妇女走了进来，刚一进门就扑通一声跪在了地上。奴婢芳草，见过太后娘娘，见过陛下，见过皇后娘娘。芳草，哀家问你。正义还没说话，太后就忙不迭地问道：“皇后娘娘所生之子，可是你一直照看的？”是，太后娘娘。你接来的那3位孕妇呢？可是为了从他们身上学习如何照顾皇后娘娘。他们人呢？啊！芳草惊讶地抬头看了一眼太后，随即慌乱道：“是这样的，他们3人被奴婢送出宫去了。”看着2人惺惺作态演戏，正义冷笑一声道：“接孕妇进宫学习照顾皇后，那为何不在皇后刚刚怀孕时接进宫，而是皇后马上生产了才接进来？这……”芳草当即慌乱起来，咬牙道：“陛下，因为高龄孕妇很危险，臣妾等必须小心应对。”对，就是这样的。正义也不得不佩服宫中女子的聪明，居然能想到这个理由来应对。他都被气笑了。宣产婆。很快，刚刚给皇后接生的产婆也颤颤巍巍地走了进来，大礼参拜。奴婢见过太后娘娘，见过陛下，见过皇后娘娘。他明显已经听到了房间内发生的事，也猜到了什么，此时浑身发抖，心中无比恐惧。王婆是吧？正义道：“你可是宫中接生老人，朕问你，皇后生产时到底生的是皇子还是公主？”是。王婆吓得浑身颤抖，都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她很清楚，后宫争斗牵扯到太后和皇帝，区一个产婆，一个不慎，就会惹来杀身之祸。王婆，你与哀家可是就相识，哀家待你不薄，万万不可欺瞒陛下。此时太后又说话了。正义不满地望向了太后：“皇帝，此事干系到皇家子嗣，不得不慎重。”太后也是硬着头皮道：“哀家也是为了皇帝你好啊。”是皇子。王婆说出这句话之后，身体一软，瘫倒在了地上。太后满意道：“皇儿，你可听清楚了，连产婆都说是皇子了，你还在疑虑什么？”正义无奈地摇了摇头，若非不是他早就知道正确答案，还真会被太后给绕进去。不愧是上界的宫斗赢家。要知道，眼前的太后并不是郑永帝的亲生母亲，却能一直牢牢把控着郑永帝，甚至能将郑永帝推到皇帝宝座，可想而知太后的宫斗手段。但可惜，他现在面对的是正义。呼，他长舒一口气，开始凝心感知。那道纯阴之气还萦绕在宫中，而且距离皇后寝宫并不远，或者说就在寝宫内。顺着心中那道感觉缓缓搜寻，卢灵儿奇怪道：“陛下，全都静声！”一声令下，在场几个女的全都闭嘴，就连太后也是如此。此时的太后正在用眼神警告芳草和接生婆，眼神无比锐利。两女吓得连忙低下头，不知在想什么。很快，正义就来到了寝宫外殿一座书架前。这座书架十分巨大，直达寝宫顶端，其上摆满了各种书籍和古董。眼见正义来到此地，太后脸色更是难看。皇帝，机关。正义道：“母后，是你自己打开，还是让朕打开？”这时候的太后还在嘴硬，皇帝在说什么，哀家不清楚。哼！正义唤道：“承恩，陛下。”谁知这时皇后却是挣扎地坐了起来，咬牙道：“书架右侧第3架第4个翡翠羊脂玉壶就是机关，我也想知道真相到底是什么。”正义顺势找到翡翠羊脂玉壶，轻轻一转，咔！果不其然，书架迅速移开，露出了背后空洞的空间。沉闷的气味混杂着一道道稀薄的血腥气味从其中传来，同时数道婴儿微弱的哭喊声也从其中传了出去。眼见如此，芳草和产婆两人更是绝望，瘫倒在地上，浑身颤抖。正义带人走了进去，果不其然，转过拐角之后，便发现了此地还有另外数道人影：3个产妇，3个伺候婴儿的嬷嬷。眼见到正义出现，6人吓了一跳，3个嬷嬷连忙抱着孩子跪倒在地，高呼万岁。就连那3个产妇也要挣扎着站起来，把孩子给朕递过来。诺。
3个嬷嬷颤颤巍巍地将孩子递了过来，正义仔细查看。这3个孩子，2女1男，也就是说，皇后或者说太后找来的3个孕妇生了2男1女，而他们抱出去的便是其中一个男孩。至于自己的女儿，正义将眼神放在了左侧的女孩身上，一股血脉相连、奇怪的感觉出现在了心里。此时的纯阴之气恰好从他身上缓缓消散。带着孩子出来，3个嬷嬷带着孩子走了出来。眼见如此，太后缓缓闭上了眼睛。皇后则是猛地直起身子，颤声道：“孩子，哪个是我的孩子？”正义望向了产婆，道：“王婆，再给你一次机会，说出哪个是朕的孩子，朕还能留你一条全尸，否则满门抄斩。”王婆身形猛地一顿，牙齿都开始打颤了，惊慌地抬起头：“陛下，饶命啊！说是那个。”说着，他指向了左侧的女孩。正义缓缓地点了点头。你如何确定？襁褓不同，男子给的是绿底游龙图案，女子则是红底黄明图案，是谁指使你的？正义沉声问道。皇后还是太后？皇帝。太后突然厉声道：“哀家都是为了我大于天下，请陛下。”母后。正义反驳道：“朕之所为，为的也是大于天下，养一个野种，朕恐怕是做不出来。”说到底是谁？王婆被吓了一个机灵，下意识抬头望向了太后，随即连忙低头，颤声道：“是我。”突然，旁边的芳草猛然抬头道：“是奴婢做的，一切都是奴婢做的，和太后娘娘、皇后娘娘没有一点关系。”哦，正义瞥了一眼芳草，也看见太后长舒了一口气。是奴婢。芳草仿佛想通了什么一样，道：“奴婢是看皇后娘娘想陛下想得太辛苦了，每夜都望向乾坤殿的方向，闷闷不乐，所以想着如果皇后娘娘能生下太子，陛下就会多来皇后这里。”芳草姑姑。皇后也是愣住了，没想到芳草居然说出这么个理由，完全是为了自己。正义也是摇了摇头，冷漠道：“为一己私利，居然敢谋害皇嗣，罪大恶极。王婆，赐白绫，全家流放南越郡。芳草，杖毙，满门抄斩。陛下饶命啊！陛下，太后娘娘饶命啊！求求您放了我的家人，求求您啊！太后娘娘。”芳草和王婆凄厉的惨叫声还在回荡，但却依旧是被锦衣卫毫不留情地拉了出去。很快，外面便传来了一阵砰砰砰的敲打声。若说死刑，除了凌迟外，杖毙便是最惨烈的一种了。一个完好无损的人，活生生被木棍砸死，任谁也抵挡不住。不像砍头，眼一闭就没了。皇后寝宫内，所有人都噤若寒蝉，大气不敢喘一声。4个婴儿好像也被这种紧张的气氛给吓到了，当即哭喊了起来：“哇哇哇哇哇！”皇后反应了过来，连忙道：“孩子，快把我的孩子拿过来。”抱着皇后女儿的嬷嬷连忙快走2步，将女儿递给了皇后。我的孩子哇！一旁的太后忍不住道：“灵儿不必伤心，孩子回来就好。”皇帝。随后他又对着正义说道：“芳草毕竟是宫里老人，照顾哀家，照顾皇后已有20余年，劳苦功高。虽然其犯了死罪，但是其家人却是无罪的，还请皇帝能开恩，饶了芳草一家人。”哦，太后准备如何处置？就和王婆一家一样，流放南越郡如何？哼！正义冷笑一声道：“芳草涉嫌谋害皇嗣，母后真要为他求情，若非不是朕今日察觉，皇家子嗣早已被人调包，此子罪大恶极，焉能放过？若是其他人都为了一己私利谋害皇嗣，甚至是更进一步，想着就算是失败了，不过是流放，以一人自身换得家族百年富贵平安，铤而走险做出一些谋逆之事，母后真想如此？”太后脸色也十分难看，只能道：“一切就听皇帝的，承恩。奴婢在。”将那3个孕妇查明身份，全都带下去。诺。很快，寝宫内闲杂人等全都退了下去，只剩下了太后、皇后和正义以及她怀中孩子。正义直接了当道：“母后，此事朕不想深究了，到此为止。后宫不能乱，哀家知晓了。”太后道：“回去后，哀家便前往与阁礼佛，非大事不出阁。”如此甚好。正义点头道：“灵儿，你刚刚生产完，多多休息，此事与你无关，你不要放在心上。”卢灵儿急了，连忙道：“陛下，您还未给我们的女儿起名呢。”起名？正义道：“就叫玉环吧，郑玉环，赐封号郎环公主。”郎环公主。皇后惊喜道：“多谢陛下。还有灵儿，你刚刚生产，需要静养，总理6宫之事就交给端妃吧。”不等她说话，正义就道：“好了，灵儿，
你好好休息吧，朕还有要事。说罢，也不给两女说话的机会，转身离开。陛下，陛下！皇帝。卢灵儿趴在床上，望着正义离开的背影，满是悲痛。呜呜呜！陛下，跟臣妾没关系，真的没关系啊！太后拍着他的肩膀道：“爱灵儿，别喊了，此次是哀家有些心急了。哎，姑母，为何啊？”卢灵儿红着眼睛道：“陛下还年轻，我与他既然有了一个女儿，再给我们点时间，肯定会有皇子啊！你为何这么着急？”太后摇头道：“哀家还不是为你了，为了卢家。你可知，如今皇帝最新修仙，更是组建了一个叫做内阁的机构，统领国家大事。你父亲虽然被选入内阁，但却只是次辅，而不是首辅。首辅可是徐慕君。如今的徐慕君借助镇压杨逆叛逆一事，权倾朝野。如此下去，我卢家势必会与其产生冲突，就连你的皇后之位，也有可能被那端妃夺走。”太后谨慎道：“你若是生下皇子还好，可惜是个公主，万一那端妃生下皇子的话，陛下动了立储的念头。”“不会的，不会的。”卢灵儿连忙摇头道：“皇帝哥哥还是爱我的。姑母，你看他为华儿起的封号郎环公主，那可是……”说到这里，卢灵儿突然停住了。郑玉环，华儿，郎环公主，怎么回事？太后这才道：“你才反应过来吗？郑玉环，华儿，郎环公主，陛下为你长女起名环，与那罪臣之女淑妃杨环一模一样，就是为了警示你我。而且陛下还收回了你的总理六宫之权，交给了那端妃，你还不清醒吗？”太后长舒一口气，又道：“灵儿，姑母要去与阁进修了，以后帮你的机会很少了。还好今日之事由芳草姑姑一人顶住了，可惜皇帝却不给我保下芳草家人的机会。从今往后，哀家身边的人也不会事事为哀家着想了，以后偌大的皇宫就只能靠你了。”皇后脸色悲戚道：“母后，灵儿知道了。”回宫路上，刘承恩快步走了上来。“陛下，那3位孕妇的身份都查清了。”“哦，都是何身份？”“有2人乃是京城周边山村农妇，1月前黑夜被人接进宫中，他们也不知发生了什么，还以为是被歹人强掳。”刘承恩道：“不过第3人却是卢家一个分支女子，早已被接入宫中。那男孩是哪个孕妇所生？”“卢家。”“卢家，很好。”太后正义喃喃道：“此事主导者必定是太后，皇后可能隐约知晓。至于卢相卿，内阁次辅卢相卿。”正义脑海中出现了卢相卿清瘦的老者模样。他已经位极人臣，而且有徐慕君压在他身上，是不会做这铤而走险之事的。反倒是太后，身为女子，最擅长的便是这些后宫阴谋之事。但她又身为太后，没有天大的罪责，是无法给她定罪的。除非……正义心里想到，却见一个小太监匆忙忙地跑了过来。“站住！”刘承恩一步挡在了正义身前。“陛下在此！”慌慌张张的成何体统？小太监扑通一声跪倒在了地上，快速道：“刘公公，您以前说过，若是有沈星沈大人的消息，就率先通报，奴婢才……”“沈星回来了。”正义惊喜道：“在何处？”“回陛下，沈星沈大人确实回来了，如今正在中和殿外等待召见。”“速传沈星。”正义满意道：“你做得很不错，叫什么名字？”“奴婢小桂子，以后就在乾坤殿等候差遣吧。”“诺。”中和殿，风尘仆仆的沈星快步走进来，跪地道：“卑职沈星拜见陛下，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爱卿平身，多谢陛下。”此时的身形相比较于上次见面，看上去苍老疲惫了许多，不过一双眼神依旧精神炯炯，身上好像还有些伤势。半年前，通过淑妃从杨相口中得知了南越郡有可能存在修真者存在，再加上需要南越郡官员和世家献上蛊虫之事，特意派遣沈星带人前往南越郡公干。除了沈星外，马敬武也深入武林寻找浮游楼踪迹，可惜直到现在还没有浮游楼的消息。不过沈星却已经从南越郡返回了，也不知道他会带来什么好消息。正义直接问道：“爱卿此次南越郡一行，可否找到修仙者踪迹？”“回陛下，卑职信不辱命。”“什么意思？找到修仙者踪迹了？”正义神情一动，下意识坐直了身子。沈星道：“陛下，卑职前往南越，先是为陛下搜集珍贵蛊虫，从而见到了南越族大祭司陈月老人。陈月老人不但赠给了卑职一只珍贵蛊虫，并且献上了关于南越族饲养蛊虫的秘法。”正义奇怪道：“一只？”按照陈月老人所说，此只蛊虫名为月光蛊母蛊，可通过吸收月光成长，且可自我繁殖，形成一族。祭炼成功之后，月光蛊可在人体内形成特殊内力，吸收月之精华，形成拥有特殊属性的内力，外放攻击敌人。且月光蛊亦可以在祭祀者的命令下自行飞出攻击。月光蛊吸收月之精华，如此神奇，此蛊在何处？卑职已经交给殿外公公呈上来。
很快，小桂子便捧着木盘快步走了进来。木盘之上放置着一个精致的木盒。正义打开一看，发现其中果然带着一只特殊的虫子。此虫如弯月一般，外表晶莹剔透，像一块蓝水晶，整体看上去又像是一只盘起来的蓝色毛毛虫。在其旁边还放着一本册子，打开随意看了看，是饲养这只月光谷的注意事项。他很快发现了不对劲。这月光谷的饲养、培育秘方，其中有几段内容与他脑海中的东云灵虫血技法十分相似，或者说就是依靠东云灵虫血技法而延伸出来的内容。难道说南岳郡果然和蜉蝣宗有关系？祭炼灵虫，饲养蛊虫？正义压抑住心中疑惑，问道：“还有呢？修真之事？”回陛下，按照陈岳大祭司所说，30余年前黑月族大祭司曾经耗费了大量资源和族人性命，培育出了一只名为鸣牙虫的仙家蛊虫。谁知玉成那日，突然出现了一位全身笼罩在黑雾中的人影，抢夺了那只蛊虫，同时更是残杀了上百位黑月族强者，就连黑月族大祭司也被斩杀，黑月族这才衰败下去。后来他们又在南岳郡领地内偶尔发现此人的身影，不过很快就消失不见，如今已有近10年时间寻不到此人身影了。因为此事只过去了30余年，所以还有不少亲身经历的人存活。从他们口中得知，那黑月族大祭司好像也掌握着仙术，能驱使蛊虫，可惜并不是那位黑衣人对手。黑月族大祭司，正义奇怪道：“就是30年前统治南岳郡的那一族人？”是，南岳郡生存的大都是南岳族族人，其中分为了大大小小数10个不同的氏族。30多年前最强的氏族当属黑月族，可不知为何，黑月族上层上百位强者突然在一夜之间暴毙，这才给了白月族的机会，连同大于朝廷一股攻陷了黑月族大本营，占据了整个南岳郡。可惜直到现在，还有黑月族余孽隐藏在南岳郡深山老林当中，对抗大于朝廷与白月族。所谓白月族，便是归顺大于的南岳族族人。如今的陈岳大祭司便是白月族的大祭司，也是南岳郡地区内威望最高、权力最大的祭司。按照陈岳大祭司猜测，那位抢夺了鸣牙虫的神秘人极有可能是隐藏在南岳郡的修真者。沈星道，其综合实力在先天境武者左右，但是手段很多，最擅长驱使各种毒虫，比他们白月族的蛊虫还要多。为此，陈岳大祭司请求我大鱼调集龙翔军与他们白月族强者联手，一同寻找那位神秘修真者。找到之后，白月族只拿那神秘修真者祭炼蛊虫之法，其他东西尽皆归陛下所有。先天境吗？正义喃喃道。武道人士中最强者便是先天境武者。徐木君、太一道那位老祖宗，还有五国阴山老祖，都是先天境强者，一人足以抵挡万军。但即便如此，他们也能被杀。只要舍得人命，以万千士兵性命相抗，总能将他们累死，继而格杀。此事，正义考虑数息后道：“赖意，陛下，南岳多山无法调集大军，先天境武者可借助山势地形四处游击。”正义道：“别说调集大军了，哪怕10万大军进入南岳，先天境武者也能从容离去，更别说手段繁多的修真者了。告诉陈岳大祭司，先行确定那神秘人的踪迹，如果能交流了最好。只要此人愿意出仕加入我大禹王朝，朕愿意以王爵之礼相赠。”沈星只能道：“哇，沈星，你这次做得很不错，先下去休息几日吧。”正义道：“之后和陈岳大祭司联络之事，还得靠你了。”诺，卑职遵命。沈星恭敬道，快速离开。而正义则凝视着手中的月光谷，陷入了沉思。月光谷、南岳郡、蜉蝣宗之间似乎有什么关联，可以利用东云灵虫血技法来血祭月光谷。不过我得先看看两者有什么区别。回到乾坤殿，正义开始研究东云灵虫血技法和陈岳大祭司教上来的培育蛊虫之法。两者很相似，但细微之处又有极大的不同。确切的来说，东云灵虫血技法是以自身精血炼制灵虫，使得灵虫和祭炼者心神相交，飞速成长。而陈岳大祭司教上来的培育蛊虫秘法，却是以特殊材料等培育蛊虫，让蛊虫自相残杀，继而挑选出其中最优者，再以秘法控制。相比较于东云灵虫血技法，它的培育蛊虫秘法耗费时间更长，培育出来的蛊虫实力也比不上灵虫。既然如此，那就以东云灵虫血技法来培育月光谷，也不知道会产生什么效果。他沐浴焚香，静心冥想。3日后，将自身状态调整到最佳，而后拿出了月光谷母虫。精血乃人体之精，先天之精是人身体的本源之力，精血越强，此人身体状态越强，力量、
精力也就越强，同理，寿命也就越强。也就是说，精血就是寿命。他凝神静气，伸出右手，从食指指尖逼出来了一滴殷红色的鲜血，滴落在了月光谷之上。是，原本正沉睡的月光谷被精血滴落，当即就产生了一道轻微的反应。他身上的精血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被吸收，继而融入了自身体内。这滴精血蕴含着正义的性命、气息、内力，以及利用东云灵重血技法中所记载的秘术，尽数被月光谷所吸收。在正义惊讶的眼神当中，这只月光谷突然蠕动了起来，小小的脑袋微微抬起，对着正义仿佛在嗅着什么。一道微弱的丝线缓缓地出现在了月光谷的身上，就像是绑了一条丝带，看上去十分可爱。这是什么情况？按照白月族大祭司的祭炼蛊虫秘法记载，月光谷炼制成功之后应该是洁白如玉，我这怎么长了一条红色丝线？这就是仙家秘术的原因。精血，正义猜到了什么？心神联络上了阴阳宝剑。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132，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一层100，百战血煞刀，第三层10000，综合实力1品，降了，寿命降低了1年。之前他的寿命是133岁，而在利用这滴精血培育了月光谷之后，寿命降低了1点，变成了132岁。也就是说，我每损耗一滴精血培育月光谷，就要损耗1年寿命。这些技法也太残酷了，哪怕是修士也没有那么多年的寿命来损耗。正义倒吸了一口凉气道：不过我不一样，只要有足够的处子，我就能无限制的血祭蛊虫。他心神一动，又是逼出了一滴精血。这次月光谷更是兴奋，居然在这滴血液中翻滚，飞速的吸收这滴精血。原本洁白的身躯上再次出现了一道血色丝线，2道了。他身子就这么大，感觉大概20滴左右鲜血就能将他全身染红，也不知道全身变红之后会发生什么效果。正义眼神明亮，毫不犹豫地再次滴出一滴精血，滴在了月光谷之上。这次可不一样，月光谷吸收了大半滴之后，居然停了下来，小脑袋突然耷拉了下来，陷入了沉睡。这是吃饱了？正义猜测道，看了一眼寿命还有130点，缓缓地摇了摇头。为了培育一只月光谷，就要损耗我20多年寿命，也不知道会产生何种效果。不过我寿命多的是，随便损耗，看来还得多多增加寿命，才能继续血祭月光谷。想了下后，正义当即道：承恩，去咸福宫。陛下摆驾，咸福宫。很快，正义就来到了咸福宫。身孕越发明显的徐青鸾连忙迎了上来：臣妾恭迎陛下，爱妃快快请起。正义扶着徐青鸾起身，拉着他的小手就朝着宫内走去。陛下，徐青鸾小声道：臣妾身子不适，不宜服侍陛下，要不让翠屏殿的珍贵人来伺候？不必。正义捏了捏他的小下巴道：朕今日是想来你这里休息休息，再说储秀宫离这里也不近，就不用打扰其他人了。诺。翠屏殿就在储秀宫内，碧荷身为碧嫔，乃是一宫之主，而李丽珍呢，则是居住在翠屏殿内。按照祖制，嫔、妃以上妃子才有资格为一宫之主，余下后宫贵人、夫人、美人、秀女等等，只能合住。二人聊了会天之后，正义便搂着徐青鸾上了床榻。不一会儿，徐青鸾红着脸道：陛下，要不让剑羽进来吧，他也……正义脑海出现徐青鸾贴身侍女剑羽的模样，同样的英姿飒爽，同样的眼神凌厉。10几年的练刀生涯，使得剑羽身上有一种和普通宫女完全不一样的气质。先不用，朕忍得住。正义搂着他道：朕只想搂着你，那臣妾帮陛下。良久，正义长舒了一口气道：鸾儿，总理6宫事宜感觉如何？徐青鸾又重新洗漱了一遍后，红着脸道：陛下后宫妃子并不多，臣妾接手之后虽然繁琐，但还算是游刃有余。不错。正义点头道：你身孕已大，再有3、4个月就要生了，大事你做主，一些小事还是交给剑羽他们去做吧。诺。徐青鸾盈盈道：对了，陛下，臣妾接手后宫事宜，当前最大的任务乃是为陛下选妃，不知陛下可有心仪的女子？正义大手动了动，直接道：朕觉得剑羽就不错。陛下。徐青鸾白了他一眼道：剑羽可是臣妾贴身侍女，您把剑羽要走了，臣妾又该如何？刚刚臣妾还说让剑羽来陪您的，您不是拒绝了吗？正义笑道：今日正是属于鸾儿的，又岂能沾染其他女子？哪怕是剑羽也不行。徐青鸾美目一动：陛下，剑羽与臣妾从小长大，情同手足，您真的要收她入后宫，
臣妾希望陛下不要辜负了建宇。放心吧，鸾儿，朕相信你调教出来的女子会和你一样冰雪聪明，识大体。正义道：这样，朕就封她为贵人，待选秀时期一同入宫。徐青鸾惊喜道：臣妾代建宇谢过陛下。大于后宫制，后宫之主为皇后，接下来便是皇贵妃、四妃、贵妃、淑妃、德妃、贤妃、普通妃子、嫔、贵人、美人、夫人、秀女等几个品阶。普通秀女进宫只是普通的秀女，要通过皇帝宠幸或者是立下大功等，才能逐步升阶。而建宇身为宫女，居然一次性被提拔为贵人，只在嫔位之下，足以称为一步登天。随后数日，正义一直在关注着月光谷的血迹进程。5日后，他终于是苏醒了过来。正义继续为其血迹，这次他一共吸收了5滴精血，才再次陷入了沉睡。整个身躯差不多已经有4/5变成了血红色，只有脑部一点还是月白色。看来，随着每次沉睡时间和吸收精血的不同，月光谷也在飞速成长。差不多下次祭祀便能使得其身躯全部变红。这1日，沈星拜别正义，带着锦衣卫、金干和数位供奉院的金牌、银牌供奉，前往南越郡搜寻神秘人的踪迹。而数日后，工部员外郎展明居然也给自己带来了一个惊喜。针对火药、炸弹的研究突破了，大于皇帝居然拒绝了我们的请求。南越郡白越族领地，当今白越族首领，也是如今南越郡势力最大的陈越大祭司送走了沈星等人，喃喃道。他形容枯槁，披风黑红，就连眼神也是无比的浑浊，看上去就像是一具行将就木的尸体一般。在他旁边还站着一位有着古铜色皮肤的肌肉大汉。大祭司为何要求助大于人？我们白越族的勇士也可以踏破黑越族的营寨。数月，白越族第1勇士，若是按照大于武林排名，足以和宗师境武者媲美。陈越大祭司摇头道：数月，你不懂，那黑越族残余族人躲入了旋风黑洞之中，就连老夫也不敢随意入内。看来他们手中果然有传承自当年浮游宗的传承秘法，才能进入那旋风黑洞。30余年，黑越族又找到了能修习仙法的族人了吗？仙法？数月咬牙道：大祭司，您不也会仙法吗？怎么？我……陈越大祭司呵呵一笑道：我灵根低下，修了快100年时光了，也不过炼气3层，此生无法再有寸进。30余年前，为争夺那名牙虫黑越族大祭司惨死，那神秘人又逃入10万大山之中，却游走在周围不肯离去。此人的目的肯定是我白越族传承之气，万万不可被此人夺走。陈越大祭司返回主座上，闭目沉思道：老夫本来是打算继续借助大禹皇帝之手，将那神秘人逼出来，没想到这次大禹皇帝居然不肯派遣大军，难道说是因为筹码还不够多吗？大祭司数月立刻道：大禹人不可信，尤其那龙翔军几乎将我南越一地挖地3尺，还好那徐牧军走了，才给了我们喘息之机。如今我白越族人强马壮，就算是不要大禹人，我们也能找到那个神秘人。然后呢？什么然后呢？陈越大祭司冷笑道：大禹人有一句话叫做调虎离山，我们出动大军去灭杀黑越族，神秘人若是趁虚而入怎么办？此人绝对是浮游宗余孽，目的就是为了我族的传承之气。那道传承之气虽然是1000年前浮游宗的法器，但浮游宗已灭，此物又流落南越上千年，自该是我南越族的传承之气。我们族人居住于此，完全是靠了传承之气。族人在，传承之气便在。你们若是全都被那人调走了，传承之气被此人掠走了，又该如何？陈越大祭司道：30余年前，黑越族的传承之气都已经被抢走，老夫可不想传承之气的另一半也被抢走。呵，也是为何老夫要与大禹朝联合的原因。驱虎吞狼，保佑我南越族移民能继续存活下去。可惜那群黑越族蠢货居然看不清此事，宁愿逃入旋风黑洞，也不愿意交出他们一族的仙法传承，实在是该死。大祭司，我等该如何？陈越大祭司瘦小的身形缩入宽大的座位内，沉声道：我白越族实力还是太小，人也少，为保留我南越人火种，必须借助大禹朝之手。筹码，筹码！大禹朝皇帝不是要天下选妃吗？让月蝉去吧。大祭司沉声道：月蝉是我族最聪慧的女子，从小便能感知到灵气，而且对蛊虫也有着天生的吸引力。虽然不知晓她身父和种灵根，但一定比老夫强。如今虽然只有16岁，但却已经祭炼了琴蛊、醉香蛊和金丝蛊，让她去做大禹皇帝的妃子吧。什么？数月瞪大了眼睛。大祭司，月蝉可是我族最美丽的女孩子，族中至少有1000位勇士都在追求她。您怎么？陈越大祭司冷漠道：1000位勇士，哪怕是1万位勇士，也比不过大禹皇帝。只要他一声令下，就有10万、50万，甚至是100万大军踏入南越郡，为我白越族扫平黑越族，抓住浮游宗余孽。到时候，不止我南越人能保留下来，
我白月族也能有完整的仙术和传承之气传承。为了此目的，只能牺牲一下月蝉了。可是，数月想起了自己那3个不争气的儿子，都为了月蝉争得头破血流。若是让他们得知月蝉要嫁给大禹皇帝，不知道又该闹出什么乱子。大祭司，大禹皇帝能看得上月蝉吗？陈月大祭司瞥了一眼数月道：“你也说过，我族中有1000位勇士都在追求月蝉，大禹皇帝又怎么不会？月蝉身负秦蛊，届时只需子蛊进入大禹皇帝体内，大禹皇帝便会不可救药般的爱上月蝉，肯为月蝉做任何事情，成为大禹皇帝的宠妃，让大禹皇帝为我白月族征战，这才是我们最好的选择。你明白吗？”数月挣扎了数分后，终于是点头道：“是，大祭司。”数月知道了。好，你去喊月蝉来吧。陈月大祭司道：“他是个聪明孩子，我想他会了解到老夫的苦心。再说了，他不是一直在向往外面的世界吗？一心想着要跨出大山，这对于他来说也是一次机会。”可是数月又迟疑道：“龙翔军那位小将军怎么办？他也在追求月蝉啊。”龙翔军，陈月大祭司冷漠道：“区区一个将军，又如何和皇帝相比？而且还是他们大禹朝的皇帝，不用管他。我知道了，我这就喊月蝉过来。”数月大步离开，陈月大祭司这才喃喃道：“只要能夺得黑月族保留的那部仙法，以及抓住浮游宗余孽，老夫做什么都是值得的。”白月族大寨帐篷隔壁的房间内，房梁上突然出现了一道人影，悄悄地摸出了大寨，来到了大禹使者沈星等人的居住地。卑职拜见沈大人。猴子，你回来了，如何？可听到什么秘闻了吗？黑暗中，沈星立刻走了出来。被称作猴子的青年拱手道：“沈大人，卑职信不辱命，确实听到了不少秘闻。”沈大人。又有一道声音响起，却见一个中年男子也走了过来。供奉院金牌供奉杨少勇。和之前相比，此时的他满脸风霜，明显已经在南越郡待了许久。那白月族陈月大祭司实力堪比先天，你确定你偷听到的情报准确？杨供奉放心。猴子立刻道：“我武道实力虽然只有2品，但却精修敛息术和谛听之术，绝不会错的。如果不信的话，杨供奉可亲自去查探。”这沈星也不管杨少勇了，连忙道：“有何内容？速速说来。”诺。猴子当即道说道：“原来那白月族陈月大祭司也是。”一炷香之后，沈星将密信以密语写好，交给了3位锦衣卫，以最快速度返回京城，亲自交给陛下。诺。陛下请看，这就是微臣研制出来的火炮。展亮面色激动地对着正义说着什么，旁边还站着数位工部官员和雷石头。几个人脸色都有些疲倦，明显这段时间一直在完成正义给他们的任务，而正义的脸色却有些古怪。眼前的火炮或者说炮筒比较合适，整体确实是圆形的，金铁铸成，固定在地面上，斜斜向天。但是炮筒却很粗，足有1米左右，黑洞洞的，看上去十分瘆人。展亮道：“陛下，我们曾经试验过，将火药与铁弹装进这炮筒内，只需点燃火药，10息内便可使得火药在炮筒内爆炸，从而将其中的铁球轰出去。”正义嘴角一抽，这特么是火炮？有筒炸弹？他只能揉了揉脑袋问道：“能炸出去多远？”大约10丈左右。10丈，那就是30米左右了。太短了吧？为何不将炮筒缩细一点？正义问道。炮筒越细，炸药所产生的冲击力也会越强，铁弹炸的距离也会越长。陛下，我们也曾经试验过，但是炮筒越细的话，所产生的爆炸会将整个炮筒给炸毁。展亮迟疑道：“这么多天实验，只有这么粗的炮筒不会被炸毁，不过用上10次左右，就必须得浇水降温。冶铁技术不过关吗？”正义摇了摇头道：“有何办法提升冶铁技术？”这展亮想了下后道：“陛下，听闻梧州御剑山庄铸剑技术高超，3尺清风便可承受1000斤重压。也许御剑山庄的冶铁技术要比我等强上不少。若是能将御剑山庄的铸剑师傅请到朝廷。”梧州御剑山庄，正义眉头微微一皱。御剑山庄虽然不是大禹武林中最强的那一波势力，但也不容小觑。整个山庄因为擅长铸剑，被无数武林人士所拥簇。想要从御剑山庄获得铸剑冶铁技术，还真有几分麻烦。此事朕会解决。正义淡漠道：“你继续研究。”诺。一个武林宗门而已，朕看上他们的冶铁铸剑技术是给他们面子，而且冶铁铸剑这么特殊的技术，必须掌控在朝廷手中。区区一个武林宗门，整日研究如何铸剑冶铁，你有什么企图？承恩。陛下，传令下去，让梧州御剑山庄献上冶铁技术与30位铸剑师。诺。这时雷石头连忙凑了上来：“陛下，草民也研究出新成果了，你能看看吗？”正义来了兴趣：“何物？还是掌心雷？哦，不对，是霹雳雷。”雷石头殷勤地让人搬出来了一堆霹雳雷，
介绍道：“陛下您看，这就是我新研究出来的霹雳雷，在其中新添加了粘土、铁片和盐之后，爆炸的威力更强。而且我还给它加了引线，点燃之后大约10息左右就会爆炸。”听到雷石头这么解释，正义很快了解了，这玩意儿不就是手榴弹？陛下，展亮突然道：“雷石头对霹雳雷的改进确实很好，但是此物太重，足有3斤左右，普通士兵根本无法将其扔太远地方，而且威力太大，极易伤到自己人。威力太大？他还怕威力不大呢？怎么能伤到自己人？”雷石头怒气冲冲道：“工部不是正在做那个大气球吗？上次实验用一条狗飞了，斩查时间呢。等大气球研制成功了，完全可以让人战在大气球上飞到敌人上空，把霹雳雷扔下去炸死他们。”正义眼神一亮，下意识地望向了雷石头，这小子还真是个天才。他之所以让人研制热气球，也是这种想法。空对地炸弹轰炸，在普通战场对敌时，完全是个大杀器啊！热气球研制成功了？回陛下，还没有。展亮迟疑道：“可供燃烧的材料太少了，在空中只能坚持很短时间。现在是用什么燃烧的？木炭和石炭。有猛火油吗？”猛火油？展亮眼神猛地一亮道：“有。”微臣这就带人去试试。猛火油？你们干得不错。正义道：“升任展亮为工部郎中，升任雷石头为工部员外郎。多谢陛下。”二人激动的连忙下跪谢恩，尤其是雷石头，原本不过是一个小道士而已，居然能成了6部官员，而且还是京官，不知道有多兴奋。你二人好好研究，若是研究成功，朕自有奖赏。诺。回宫之后，正义继续培育月光谷。随着时间的推移，月光谷身上的血色光芒越发浓郁，深夜至于殿外都能以肉眼看见碗口粗细的月光照耀在月光谷身上，不断的吸收着。吸收完月之精华后，正义收起月光谷，摆驾储秀宫。自碧荷怀孕之后，已有1年时间没有留宿在她宫内。今日进士房前来请安时，才发现碧荷的牌子居然已经挂上了。想起碧荷身怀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当即决定今晚去储秀宫。宫内，正义抱着2女儿金霞公主逗弄了几下，随即交给了姑姑。2个女孩已经有2个多月了，经过喂养，已经变得白白胖胖，和刚出生时的小猴子完全不一样。奶娘明显用心喂养了。陛下，抱走孩子后，碧荷当即靠了过来。生完孩子后，碧荷的身形越发的丰腴起来，越发成熟，尤其是胸前更是散发着一股诱人的奶香，让正义差点闭过气去。陛下天色已晚，臣妾伺候您更衣洗漱。爱妃辛苦。正义轻轻点头，任由碧嫔施行。很快，云收雨歇，碧荷不堪征伐，沉沉睡去。而正义心神却是沉入了阴阳宝剑当，查看了起来。吸收阴之气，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内力加1，白莲轮回降世神功踏入第2层。碧荷实力提升了。正义心中想到，心神一动，阴阳宝剑镜面上再次出现了一行字迹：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125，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2层1/1000，百战血煞刀，第3层10000，综合实力1品，先天灵气进度1阶3%，总寿命降低到了125岁。而白莲轮回降世神功则是踏入了第2层，只不过综合实力还在1品境徘徊。生个女儿就能突破瓶颈，碧荷也是好运气，或者说和纯阴之气有关。正义搂着碧荷丰腴的身子喃喃道：“等鸾儿生产完之后再试试她。”正永4年10月1日，杨逆杨玄素被诛9族。是日，午门外，杨玄素等嫡系子孙、母族、父族等亲属，除淑妃外等人尽数被斩首，人头滚滚，血流成河。菜市场，除杨玄素9族外，前任户部尚书、吏部尚书等官员及其9族、涉案官员等1干人等亦被斩首。50余位刽子手日夜劳作，足足费了4天时间，才将这么多犯案人员头颅砍下。被杨玄素谋逆案牵扯到的大小官员、亲属等，足足4万余人。刚开始时，还有不少人前去看热闹，还有大量无知妇孺争抢热血，以馒头、包子、腊肉等沾染罪人之血，拿回家给自家得了重病的老人、孩子吃食，想要以这种法子来治愈重病。但直到第3天时，已经无人敢前往午门和菜市场周围。原因无他，死人实在是太多了，几乎整条街道都流满了鲜血和碎肉，血腥气味冲天。城外义庄、乱葬岗也是人满为患。最后
在不知名人的建议下，一把大火烧了乱葬岗。熊熊大火不断燃烧，足足烧了4、5日，才慢慢停了下来，使得那块区域充满了肉香，无数野狼、野狗吃的眼睛都发绿，不时的袭扰生人。4万余人被斩首，整个朝廷上下噤若寒蝉，再无人胆敢违背郑永帝之命。更有不少趋炎附势之徒对着郑永帝欧功颂德。郑永4年10月11日，端妃徐青鸾产女，郑永帝大悦，自名为郑玉璇，封天玄公主。传闻天玄公主出世时，北斗七星大放光芒照耀夜空，连月光都隐没云层，半空明亮。屋内青云翻滚，其状若凤，隐有凤鸣。青天监监正赵成红觐见，上表北斗天玄，明亮至月，主天下大变。其主为女，女为阴，为聘，乾坤倒置，天下大乱。郑永帝大怒，斥责青天监监正，斥其官职、封号，贬为庶人。3日后，青天监监正赵成红失足落水而亡，诸臣俱震，上书鸣冤。陛下，星象乃天定，不可不定。陛下，天玄公主主，天下大乱，还望陛下三思。陛下，端妃徐青鸾生下灾星，恐生大变，还望陛下。陛下，青州连续4年大旱，还望陛下定夺。陛下，梧州蝗灾蔓延数10万里。陛下，南州水患淹没良田3万顷，冲毁房屋500所。这几日，郑义几乎天天都能收到10几份关于徐青鸾生下灾星、天下大乱等奏折，可惜全都留中不发，郑义也不见阁臣，惹得朝廷上下议论纷纷，全都斥责端妃徐青鸾魅惑陛下，祸国殃民。更有朝臣上表要撤回徐青鸾总理后宫之权，交还皇后。陛下驾到，咸福宫内，徐青鸾正盘膝儿做运转内息。听闻之后，立刻起身，如燕还巢一般投入了郑义的怀中。陛下，爱妃身体可好点了吗？郑义搂着徐青鸾问道。同样是生孩子，皇后、淑妃、婢嫔几人身躯都有些丰腴，抱起来极有肉感，身上还有一股醇厚的奶香，让郑义十分痴迷。而徐青鸾呢，生完孩子不过几日便可以下床行走，且身形矫健，一点也看不出刚生完孩子的情况。甚至7日之后还能持刀修炼，吓得郑义连忙制止他练刀，整日只能待在房间静养。陛下，臣妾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哦，什么好消息？臣妾突破了。什么突破了？郑义惊讶道，心里也想到了什么武道修为。嘶！郑义倒吸了一口凉气，什么鬼？徐青鸾这么快就突破了？原本19岁的一品武者就已经少见，更别说宗师境了。不对，现在的徐青鸾已经20岁，但20岁的宗师境武者，别说整个大禹武林了，就算是加上其他国家武林，也是屈指可数。看到徐青鸾使劲地点了点头，郑义也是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这么快？徐青鸾天分、根骨和资质这么强，还是说先天纯阴之气？之前是婢嫔，现在又是端妃徐青鸾，那4道先天纯阴之气能使得母体修为提升，但他们都消失在空中了呀？还是说那4道纯阴之气并不是消失，而是融入了天下？因为地处皇宫，几人离得最近，所以对于皇宫或者说后宫内的武者修为提升更快。先天纯阴之气，灵气复苏，每生一个孩子都能给这个世界融入1道先天纯阴之气，也就是修士口中所说的灵气复苏。我居然主导了灵气复苏。郑义脑海中只能浮现出这个想法，不过这只是他的猜测，还需要鉴别。将心中思绪压下去，郑义道：爱妃，对于朝中这几日的非议，你有何看法？朝中非议？徐青鸾眼中煞气一闪而过道：不过是有些大臣想要皇后复出罢了，臣妾该如何，还是看陛下。哦，郑义来了兴趣道：为何要看我？徐青鸾乃是徐慕君之女，从小便性格刚硬，嫉恶如仇。不过豆蔻年华时就持刀杀人，更是在亲卫的保护下闯荡江湖。想让他委曲求全或者低头认输，完全是痴人说梦。陛下若是信，臣妾便自封咸福宫，对外冷宫自居。对内嘛，徐青鸾瞥了一眼郑义，小道：臣妾便偷偷溜出皇宫，找父亲做主去。还有呢，陛下若是不信吗？徐青鸾一把搂住了郑义的胳膊道：那臣妾就一直待在后宫，陪伴陛下。你个小妖精！郑义笑着摸了摸他的脑袋，道：朕自有分别，此次朝廷议论不过是卢向卿主导的手段罢了。你父亲和5国的战士败了。徐青鸾瞪大了眼睛，父亲居然败了，
怎么可能？正因为由这场失败，朝中那些魑魅魍魉才蹦了出来。郑义冷笑道：“不过不必担心，一场小小的失利罢了，朕自有安排。岳丈大人若是一直胜下去，朝中大臣无人敢言语。只不过败了一次，居然蹦出来了这么多人，看来朝廷还是世家的朝廷啊。”正永4年9月30日，吴国又有疑似修士之人现身，两军大战时扮作小兵偷袭徐穆军，徐穆军败走。两国和谈失败，大余军后撤，两军以苍龙城、黑山城为犄角，互相对峙。正义正疑惑为何吴国又有修士现身时，徐穆军给了自己答案。又是一位和东云峰十分相似的凡人，借助祖传法器的威力，更是以偷袭之势击伤了他。不过伤势不重，休养几月便可恢复。东云峰祖传法器，吴国也有被圈养的修士后代。就在整个大余因为杨玄素被诛九族，徐穆军兵败而陷入混乱时，又有一道圣旨从大余皇宫内搬出。正永4年10月11日，圣上下旨借朕3旬万寿，允宜特开庆榜，加惠士林。着于本年11月15日举行恩科会试，以复朕简拔人才之意。凡上届科举有功名者，皆可前往京城参与会试，来往盘缠等一干用度，皆由朝廷负责。同时颁布的还有武举一圣旨，内容很简单，便是招揽天下豪杰入京参与武举。只要排名进入前100，便可自由挑选进入大余朝廷任何武职军队任职。禁军、御林军、边军、锦衣卫、供奉院，甚至是龙翔军。夺得前3甲者，可晋升皇帝之面，亦可获得将军之职。武状元者，可独领一军，赐封号。这2道圣旨一出，当即引爆了整个大余文坛和武林。圣上要开恩科，太好了，哈哈，老夫终于有机会了。11月15日，只剩下1个多月了，我现在启程的话，还能赶到。北方6州民乱不休，我看今年恩科南方士子机会更大。还有武举，武者居然也能参加科举，皇恩浩荡。那取你腿子有何用？进入敢与我等读书人一同参与科举。嘘，听京城说文举和武举是分开举办的，两方人马不在一块。武举，看来朝廷已无人可用了，陛下无奈才有此安排。武举，这可是我等的机会啊！只要能进入朝廷，哈哈哈！整个武林、士林，或者说整个大余朝廷都在议论此事，就连周围几个小国也有不少人偷偷潜入大余，想要参与这一届的恩科和武举。天下议论之时，处于风暴中心的皇宫却没有任何动静。恩科、文举、武举都已经交由内阁去办理，每个人各司其职，也算是政令通达。至于因恩科而产生的权臣、世家斗争，正义却并未搭理。乾坤殿内，正义端坐于龙椅上，气息沉稳。一只胖乎乎、大约手指头细长、浑身血红色的小虫子正在他手指上爬来爬去。月光谷，这是他耗费了足足25滴精血以及3个多月月光精华培育而诞生的月光谷。不，应该喊它血月谷更为合适。不管是大小、颜色、模样，还是气息，都远超南越人炼古典籍中所记载的月光谷。速度更快，实力更强。虽然没有做过实验，但正义隐约能感知到血月谷可以轻松斩杀宗师劲武者，就连先天劲武者他也能对付。一只小小蛊虫强大如此，更别说这只血月蛊还是只母虫，可自我繁殖，如今已经诞下了上百只血月蛊虫卵，可惜都还未孵化。陛下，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陈连仓、贤王爷带道：“让他们进来。”心念一动，血月蛊迅速游进了正义的袖袍中，消失不见。很快，2道人影走进了大殿。陈连仓，暗影卫首领，宗师劲武者；贤王爷，大余皇室，供奉院玉牌供奉。微臣奴婢见过陛下。2人先后行礼。正义抬手道：“2位爱卿免礼。皇叔家中可安好？”回陛下，一切安好。正宗贤，先皇之弟，从小便醉心武道，不管朝事，于45岁那边踏入宗师境，直至现在，近20年时间一直在宗师境徘徊，无法探得先天门槛。正义又道：“皇叔，今日唤你来是想问询一下，你这武道修为是否有突破机缘？”贤王爷拱手道：“回陛下，20年的瓶颈又如何能突破？不过自镇压杨逆之后，臣突然感觉到先天瓶颈有些松动，想恳请陛下让臣前往北疆和5国厮杀，说不定生死存亡之际，能侥幸突破先天境呢。”瓶颈松动了。正义心中一动，看来果然和后妃产女有关。
那4道先天纯阴之气就算是消散，那么皇宫或者说后宫中也是最浓郁的区域。待在皇宫中，势必要比待在北疆或者说其他地方突破来得更快。灵气浓度不一样，突破的几率和速度也当然不一样了。正义道：皇叔还是过段时间吧，如今天下动乱，朕还想让皇叔留在京城，多多保护侄儿呢。陛下言重了。贤王爷连忙道：既然如此，那微臣便再待一段时间吧。多谢皇叔。正义又望向了陈连仓道：陈老，你感觉如何？宗师境武者在武林中乃是一方巨擘，开宗立派的人物，而且对正义也立下了大功，正义也是尊敬老人，是以给了起码的尊重。陈连仓激动道：陛下，奴婢的先天瓶颈已然封锁，假以时日必可突破。贤王爷惊讶道：老陈，你这么快？我记得你比我还后入宗师啊，怎么二人年轻时明显相识，还有些熟络？陈连仓道：奴婢也不太清楚，只是这几个月来，感觉这天地元气好像发生了些许变故，能更清晰地感觉到天地元气了。先天境武者最明显的标志便是可以以自身内力操控天地元气，或者说天地灵气，从而达到各种普通武者根本做不到的神妙之处。现在陈连仓能感觉到天地元气，也就证明他的武道修为要快贤王爷一步，或者说陈连仓身处后宫，能更清晰更近距离地感知那4道先天纯阴之气。若是徐慕君在后宫或者说皇宫京城内，他的感知将会更加清晰。此刻的正义心中已然有了决断，他果然主导了灵气复苏。只要是通过阴阳宝剑中纯阴之气所诞生的女子，都能使得先天纯阴之气融入此方世界，从而提升此方世界的灵气浓度。宗师境武者、先天境武者感知会越来越明显，也会使得此方世界的高品阶武者数量越来越多，甚至于修真者。正义心中很快有了决断，看来一些针对修真之事的计划要加快速度了。灵气的增加势必会引起周围环境的变化，尤其是隐藏于世的修真者。修真者增加，他的危险度也会增加，但同时也是他的机会，获得修真典籍，踏入修真界的机会。实在不行，他可以放缓生女儿的速度，让灵气保持在某一个程度。等他的实力提升上去了，或者整个大鱼，或者是他获得了修真典籍，再剩下女儿，利用先天纯阴之气修炼。5道纯阴之气，现在就只剩下德妃李长乐还未生产，短时间内先不生孩子，等我实力和大鱼的整体实力全都提升上去，再生女儿。对了，正义突然又想到，先天纯阴之气能增强此方世界的灵气浓度，那先天纯阳之气呢？有什么用？不过现在并不是考虑这件事的时候，等以后再说。又聊了几句后，贤王爷告退，正义留下了陈连仓。陈老，暗影卫训练的如何了？回禀陛下，20位暗影卫已经全部训练成功。陈连仓道，其中16位太监，4位宫女都等待陛下安排。太监就分配在朕的随行太监内，宫女留守后宫。诺。还有一事，正义继续道，暗影卫培训工作量加倍，不加10倍，给朕大肆搜集根骨资质差不多的孩童，送入宫内修炼。一干药物、金钱，朕会让内库优先发送给你。陈连仓当即瞪大了眼睛，陛下，这10倍之量，那可得需要大量幼年孩童。正义冷漠道，我大于13州，如今至少有1半之州陷入天灾人祸当中，幼年孩童还不好找，朕如此做也是救助天下黎民百姓。诺。人数不够，可从近年来新入宫的太监、宫女内挑选。诺。这时刘承恩再次走了进来，陛下，锦衣卫密信。哦，哪里的？南越郡和梧州。呈上来。南越郡关乎到白月族陈越大祭司和那个神秘修真者，而梧州则是关乎到御剑山庄的铸剑冶铁技术。2张密信字数很多，但正义也是一目十行看完。有意思。正义将这2张密信扔到桌子上。南道黑月族，而后白月族大祭司居然都是修士，虽然只是炼气3层左右的小修士，而2族族人当中都有所谓的有资格修仙之人。白月族陈月大祭司居然还要送朕一个女人，拥有修仙天赋的女人。既然如此，朕就却之不恭了。也不知道与此女子双修会有何种神妙之处。下一秒，正义眼神微微一变，一股冰冷的气息当即从他眼神中渗出。梧州御剑山庄居然想着以山庄内普通铸剑师诓骗朕，暗中更是和天命教、白莲教有所勾结，售出大量兵器军械。朕之前就有所怀疑，叛军的兵器军械到底从何处而来？云州兵入侵已有半年，还未将其尽数剿灭。原来是御剑山庄。
实在是该死！传神机营，神机营乃是郑义特意从禁军中分割而出，以现代手段和兵器训练的部队，人数很少，只有100余人，但却个个都是精锐。最主要的是，他们每个人都配备了火器。这些火器是这几个月来展亮和雷石头等工部官员日以继夜制造而出的。为此，郑义特意在京郊开辟出了一道大型工厂，安排禁军锦衣卫看守。任何工匠进出都要进行3道检查工序，务必保证其中的秘密。并且在郑义的授意下，那块区域已经逐渐改造成了一座大型兵工厂。方圆5公里之内增加了20余个岗哨，还有流动队伍巡查，务必保证其中的安全和秘密。如今的火炮工厂已经有一部分成品开始供应神机营。看着展亮的报告，郑义心中浮想联翩。原本还想利用神机营对付5国黑山关，看来得先换一个目标了。陛下，如今我兵工厂每日可生产霹雳雷150余颗，红衣大炮则是每10日才能生产1架，还有神火喷筒、毒龙神火喷筒等火器。郑义打断了展亮，问道：如今库存总共有多少？展亮想了下后道：回陛下，霹雳雷2400余颗，红衣大炮5架，神火喷筒、毒龙神火喷筒400余架。只不过因为冶金技术的原因，红衣大炮的产出很慢。神火喷筒、毒龙神火喷筒是工部官员依照红衣大炮和猛火油的特性研制出来的另一支武器，外表像是缩小了好几倍的红衣大炮，其中却蕴含了火药和猛火油，像是大号的烟。比如毒龙神火喷筒总共分为5层，装填了5枚毒药丸，射程达到10丈左右，中者利弊。这玩意就相当于是山寨版的霰弹枪。不仅如此，郑义还特意设立了研发基金，只要工部有人能研发出杀伤力大的火器，就能获得金钱奖励，甚至是升官。这不，兵工厂建好才1个月左右，就有数种不同的火炮出世了，如今还在研发。看来每个世界的人类都一样，只有战争才会激发科研技术的进步。火药也是科研技术的一种。足够了，郑义言简意赅道：你先下去吧，继续加快兵工厂的火炮生产。诺。展亮离开，郑义又换来了小桂子。如今的小桂子已经是内侍太监，深受郑义信任。2月前，陈连仓发现小桂子资质不错，将其破例收入暗影卫。如的他已然是一位3品武者。小桂子立刻跪倒在地，等奴婢在神机营待得如何？回陛下，奴婢已经熟悉了神机营内外。很好。郑义扔出一块令牌道：这是神机营的令牌，你带他们出去执行一趟任务，我会让锦衣卫配合你的。诺。小桂子恭敬地接过令牌，大亮，陛下，不知奴婢的任务。去一趟梧州。梧州。小桂子心神一动，下去吧，具体任务去找马敬武，你们2人合作。郑义摇摇手，若是这次任务办得漂亮，朕有意组建东厂，到时候你就是东厂第1任厂督。小桂子眼神猛地一亮。东厂，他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但能被陛下这么看重，一定很重要。诺，陛下，小桂子一定把这次任务办得漂漂亮亮的。小桂子快步离开，而郑义的眼神却变得有些冰冷。御剑山庄，区一个武林宗门，为了蝇头小利，居然敢贩卖兵器给叛军，实在是该死。锦衣卫已经查明，御剑山庄内不过只有1位宗师劲武者，2位1品劲武者，谁给你们的勇气，居然敢和朕作对？半个月后，梧州深夜，御剑山庄外，10余道身影突然出现在了密林中。他们有高有矮，有老有少，有男有女，穿着也不一样，不过各个眼神都十分凶悍和残忍。呵呵呵，我当是谁呢？原来是黑云双煞夫妻。突然一道声音响起，随即一道白眉老者突然望向了左侧的一对夫妻。没想到连你们也成了朝廷的鹰犬。咯。女子娇笑道：什么鹰犬？大家不过都是为了发财罢了，朝廷出的价钱多，我们当然要给朝廷卖命了，你说是吗？白眉前辈。呵呵。白眉老者冷笑道：老夫可是大于供奉院金牌供奉，区锦衣卫又有何资格调动我？供奉院，不愧是白眉前辈，我等只能在锦衣卫里行走。啧。金身罗汉陈金刚、老鸭骨3鬼，还有赤练女魔青骨魔一，这群人可都是名震武林的邪道人物，怎么全都被大于朝廷给收编了？嘿，3品劲武者，大于朝廷愿出每月500两供奉，而且每次任务还会给予重奖，还有大于王室储存地功法秘籍兑换。这份待遇，不知道有多少武林同道挤破了脑袋。咦，林兄，你也来了？10余人低声议论，不过大家都是统一身份，而且也都听过对方的名号，很快就熟络起来。这群人当中，
自然以白眉老者为主。供奉院金牌供奉，那可是一品劲武者。有人问道：白眉前辈，锦衣卫让我们聚到御剑山庄做什么？这次的任务该不会是御剑山庄吧？御剑山庄整体实力虽然不强，但毕竟是一群铁匠，武林中至少有20%人拿着的都是他们铸造的宝剑。这是啊，锦衣卫吃了雄心豹子胆，敢动御剑山庄？不清楚啊，只有御剑山庄发出求救信息，至少能换来30余位一品境强者，还有宗师境前辈。白眉摇头道：应声，老夫只是收到了召集诸位的任务，等御剑山庄信号，一旦发现信号便冲进去。这次任务上面发话了，你们可以自己随意抢掠，任何东西只要你们能带走的就全部带走。不过，白眉老者说话间，周围武林人士眼神全都变得火热。随意抢掠，能带走的全都带走，这不愧是大于朝廷啊，真他妈大方。不过什么？白眉前辈快说，就凭我们这10几个人想要抢掠御剑山庄，找死吧！你傻呀，除了我们肯定还有人呢。你没看见锦衣卫都没人在这里？也是哦，我刚刚好像看见白色夫人和他那几个听头了，那位夫人可是一品境强者。白眉老者摇了摇头，干咳一声，将10几人的注意力再次吸引了过来。上面发话了，其他东西你们可以带走，但是记录了御剑山庄冶金炼剑秘籍，必须上缴。冶金炼剑秘籍要那玩意儿干嘛？那东西很值钱。少废话，朝廷怎么说我们怎么办就行了。那杀人呢？又有人问道。白眉老者直接道，除了一种人，其他人随意杀。御剑山庄涉嫌勾结叛军，早已被锦衣卫盯上了。什么人不能杀？我知道，肯定是御剑山庄的女人。哈哈哈！滚！白眉老者皱眉道：铸剑师，上面严令，所有铸剑师必须活捉，杀1人扣100两。铸剑师，这里是御剑山庄的总部，铸剑师在其他庄子吧？那就得了。今晚先等锦衣卫踏平御剑山庄，我们再冲进去。哈哈哈！一群人议论的越发激烈，而就在这时，明亮的月光下，远处突然飞来了10余道小黑点。热议的众人还没人发现，直到黑点越来越近，才有人发现了什么，指着那些黑点大喊道：快看，那是什么？会飞的鸟？不对，哪有那么大的鸟？圆球？什么东西？众人惊讶时，处于半山腰的御剑山庄内，岗哨也发现了什么，纷纷指着那10余个大黑球说着什么。快看，那是什么？快去禀报庄主，好像有人。很快，御剑山庄庄主，一个面貌威严、身着锦衣的中年男子走了出来，在他背后还跟着数位御剑山庄的高层。那是什么？朝廷的人？朝廷的人怎么可能来得这么快？有人冷笑道：庄主已经下发了英雄帖，天命教、北邙山、白莲教，还有欢喜山、百门、蜀山剑派、北凉剑种等10几个门派都愿意派人相助，最多3个月，我御剑山庄就能聚集天下大半英雄，到时候哪怕是朝廷也会投鼠忌器。又有人说道：我御剑山庄以铸剑闻名，有客上门求取宝剑兵器，又有何理由将其拒之门外？那什么锦衣卫好生无礼，居然以此为要挟要我御剑山庄冶金秘方，这是挖我们的根子啊！锦衣卫又如何？哪怕是皇城司、供奉院的人来我御剑山庄，也要交上拜帖。几人纷纷开口，语气更是冰冷。好了，御剑山庄庄主沈其云道：毕竟是天界特使，我们还是要给几分面子的。如今朝廷北方动乱不休，与朝廷的战事还有镇压民乱都需要钱啊！我等毕竟还是大禹子民，等明日告诉锦衣卫的人，我御剑山庄愿出100万两军费，以供大军行走，把他们打发走吧，别耽误了接下来的生意。100万两，这么多，庄主三思啊！哼哼，100万两能送到北边边军手上的，看能不能有个20-30万两。不过对于我们来说，已经足够了。几人还说着，那10余大球已然飘到了御剑山庄头顶。眼见于此，沈其云脸色更是难看。这到底是何物？居然敢来我御剑山庄！调集床弩，把这群东西射下来。是，庄主。不过庄主，这些大黑球有点高，我怕闯弩。先去试试。是。在沈其云的命令下，整个御剑山庄动了起来。至少上百架床弩发出一阵阵咯吱咯吱的声音，朝着天空中那10几颗大黑球转过去。与此同时，半空中其中一颗大黑球上，小桂子正仔细地查看着身下的山庄。不过此时的他双手紧紧地抓着热气球下面的藤筐边缘，2条小腿剧烈地颤抖着，全身都有些发软。桂公公，我们已经到了，要开始行动吗？小桂子身旁的神机营士兵说道，眼中满是鄙夷。做个热气球就怕成这样了？想几个月前，老子我也没这么怕啊。不过陛下可真是厉害，居然能造出这种能带人飞上天的东西。仙家宝物，看来陛下是修仙有成，否则怎么能让他们这普通人飞上天呢？
而且还有那些东西。他悄悄地看了一眼放置在藤筐内的一堆黑乎乎、香瓜大小的东西，下意识地咽了一口唾沫。这东西才是真正的仙家宝物啊！霹雳雷。这时的小桂子终于是缓了过来，深吸一口气道：“陈将军，我们已经到了御剑山庄头顶，行动吧。”遵命。陈万年将军也是正义特意从禁军中提拔的一位将领。杨玄素谋逆时，正是他带领一部分禁军守卫皇宫，并未跟着杨玄素一起，特意被正义提拔，成为神机营统领。陈万年点点头，旁边的士兵迅速拿起手中旗子，挥舞了几下。旗语。很快，其他10余个热气球上的神机营士兵都收到了命令，一颗颗霹雳雷被他们抬了起来，点燃阴线，直接扔了下去。嗖嗖嗖！大黑球底下有人，那是什么？他们在扔什么？什么人？御剑山庄内不少人抬起头，惊讶地看着天空，而只有位于大殿前的沈奇云脸色突然变得难看起来。带人飞行，这是仙家手段啊！怎么？轰隆！突然，一道震耳欲聋的爆炸声陡然从远处响起，却见远处一座大殿上空突然爆炸，气浪翻滚中，大量砖石、瓦砾被炸得四散飞舞。大殿下面的10几个倒霉鬼当即惨叫一声，扑倒在地翻滚着，还有几个人直接被炸死，残肢断骸，鲜血碎肉流了一地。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又是一连串接连不断的爆炸声在整个御剑山庄内接连响起。轰轰轰轰轰轰！10余息的时间，至少有上100颗霹雳雷被神机营的士兵从热气球上扔了下来，整个御剑山庄都被接连不断的爆炸声和急冲的气浪所掀起。大量房屋、砖石被炸成炸起，一具具尸体也被炸得支离破碎。霎时间，惨叫声、爆炸声、求救声不绝于耳。而作为被神机营重点照顾的御剑山庄大殿早已被炸毁。站在大殿外，包括沈奇云和几个高层，也在第一波轰炸中就被炸成了碎片。一时间，整个御剑山庄内爆炸声不绝于耳，也有不少侥幸存活下来的弟子四散奔逃。快跑！天雷降世！天罚！这是天罚啊！呜呜呜！快跑啊！师妹，师妹快！轰啊！从远处望去，整个御剑山庄几乎都被笼罩在了一座巨大的火焰当中，疯狂地燃烧着。不时有巨大的爆炸和冲击传来，火焰升腾，甚至连大地都开始震动起来。仙家手段啊！朝廷是怎么办到的？难道真的有仙师投靠了朝廷？太恐怖了！山下，白眉老者望着熊熊燃烧的火焰以及不断震动的大地，眼中满是惊骇。他都如此，更别说其他人了，个个瞪大了眼睛望着山上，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朝廷，这就是朝廷的力量吗？还好我们也算是朝廷的人。御剑山庄完了。盏茶时间后，山顶的震动终于是停了下来。白眉老者心神一动，离开道：“诸位朋友，接下来就轮到我们了，为朝廷做事，我们杀呀，抢啊，兄弟们冲啊！”他话音还未落下，就见山林周围突然冲出来了一道身影，至少有好几百人，锦衣卫、武者，还有和他们身份一样的人。该死！白眉前辈，别说了，快抢啊！就是，慢了可就没了。一群人吵吵嚷嚷的，也不顾白眉老者的说教了，当即撒丫子就朝着山上的御剑山庄冲去。天雷轰炸之下，御剑山庄庄外防护力量早已被毁，就连庄内弟子也死伤惨重，10成功力最多只剩下个2、3成。接下来就是他们为所欲为的时刻，快用力，用力啊！德妃娘娘，请您坚持住，快去端热水。皇宫永安宫内，德妃正在生产，厢房外，正义与一干人等正在等待。经历第5次生产，此时的正义已经很熟悉了，一点也没有初为人父时的紧张。端妃徐青鸾却在一旁紧张的不行，不时望向厢房内。陛下，长乐妹妹怎么这么久？不会出什么事了吧？不行，我得进去看看。哎，你又不会生孩子，你去干嘛？正义连忙拉住了徐青鸾，劝道：“就在这里等着，里面有产婆和太医，你急什么？”臣妾这不是关心长乐妹妹吗？哎，放心吧，鸾儿，你就别进去凑热闹了。陛下，你说长乐妹妹会生下皇子吗？不管是皇子还是皇女，朕都喜欢。正义暗中搂着徐青鸾的腰，知道就比如咱的小璇儿。陛下这里好多人呢，谁敢看？周围太监、宫女连忙低下头，也在偷偷笑着。还有碧嫔、甄贵人2人，还有洁儿、鱼儿，也只是坐在一旁面色羡慕。
如今整个后宫中，太后李佛不问世事，皇后又被幽禁坤宁宫，淑妃也被幽禁永和宫，只剩下端妃、德妃、碧嫔和珍贵人几人。端妃、德妃交好，其他2位妃子根本就不是端妃的对手。四女以端妃为尊，都不敢说什么。再加上正义独宠端妃，10日中倒有4、5日都在端妃宫中就寝。剩下的碧嫔、珍贵人只能分拨1、2，实在引人羡慕。此刻的正义却是望向了永安宫东侧，那里是永安宫的殿宇，平日德妃亲属来时居住的地方。而此时却有2人身处不同的厢房。贤王爷郑宗贤，暗影卫首领陈连仓。正义如此安排，也是为了试验那纯阴之气的作用，是否真的和他所想的一样。2人都处于宗师境巅峰，距离先天境只差1步之遥。若是正义猜测正确，在纯阴之气的作用下，2人是否可以突破？能突破的话，大鱼便会拥有3位先天境武者，而他也能更加确认先天纯阴之气的作用了。老臣，陛下让咱俩守在德妃娘娘生子这里干嘛？实在无聊。贤王爷暗中传音无奈问道。陈连仓道：回贤王爷，奴婢也不知，也许是为了保护德妃吧。嘿嘿嘿，如今皇宫大内有你和暗影卫，谁敢放肆？贤王爷嘿嘿一笑道：就连我那嫂子也被你们给。陈连仓道：贤王爷还请慎言，我等不过是为了陛下做事罢了。再说了，太后娘娘一心向佛，整日在与阁内礼佛，自由一点也不受影响，是吗？幽禁太后，我这大侄子可真霸道。贤王爷摇摇头道：不过宗室那里已经有不少言语了，你抽空劝劝陛下，毕竟是太后，就算是做了什么错事，也要看看宗室的面子。前日子有王爷福晋进宫向太后请安，居然被太监拦住，说什么太后身体不适，不宜见客，实在是大胆。奴婢只是奴才，不敢牵扯到皇家之事，贤王爷还是另请高明吧。哎，你这条老狗还真是油滑啊，这不能通融。老奴只听陛下之命令，若贤王爷能说动陛下，老奴这里自无不可。哎，陛下吗？等下德妃产子之后，本王借这个好机会和陛下商量商量，毕竟是一国太后。2人聊天时，太和殿侧的内阁办公处，数道人影也是望向后宫方向。卢相卿、崔景浩2人默然无语，只有其他几位辅臣在议论。今日德妃产子之日吧，也不知能否为我大鱼诞下皇子。陛下已有4女，若是还未有皇子的话，嘘，晋升，此事怎可明说？还没消息吗？应该快了，有消息的话，太监会通传的。整个皇宫、朝廷，不知有多少人望向后宫的方向，仿佛在等着什么。哇呜哇呜！终于，在一阵清脆嘹亮的啼哭声中，房间门被奶娘打开，抱着一个襁褓快步走了出来。恭喜陛下，贺喜陛下，德妃娘娘生了，母女平安，是个小公主。哇，好可爱啊！母女平安。几人神情微微一变，正义却早已知晓，道：哦，看上，恭喜陛下，贺喜陛下。长乐妹妹生了女儿，快抱给我看看。徐青鸾也兴奋地将孩子抱了过来，开心地逗弄着。眼睛和长乐妹妹像，鼻子像陛下，好可爱啊！碧嫔和珍贵人也凑了过来，小声地逗弄着小孩子。呀，好可爱啊！能不能让我抱抱？鱼儿也想生孩子。看着2个粉雕玉琢的小女孩，端妃也吊笑道：你是鱼儿吧？这么小就想生孩子，你是给谁生呀？鱼儿抬起小脑袋道：当然是给皇帝哥哥啦，我和姐姐都是皇帝哥哥的妃子呢。几人脸色全都变了，望向了珍贵人。就连端妃也是看了一眼正义，又望向了珍贵人母女3人。珍贵人，此乃后宫，一些事情我们可以关起门来说，但若是传出去的话……珍贵人也被吓了一跳，连忙拉着洁儿和鱼儿跪倒在地。陛下，端妃娘娘，洁儿鱼儿年岁尚小，不懂事，还望无碍。正义摇摇手道：起来吧，洁儿和鱼儿这么可爱，朕也十分喜欢。鸾儿，洁儿和鱼儿身份特殊，以后你会知道的。东云杰，东云鱼乃是东云峰的女儿，而东云峰又是修真家族传人。他虽然没有修真资格，但保不齐洁儿和鱼儿会有修真资格。不过现在年纪尚小，手上也没有修真功法，只能先养着。反正2个小女孩又费不了多大功夫，而且洁儿鱼儿也十分可爱活泼，每次她去珍贵人房中时，2女还会一直缠着她玩。哪怕是深夜，2个小女孩还会偷偷摸摸钻到她和珍贵人中间，搂着她肩膀睡觉。这2个小女孩早已将她视为父亲的存在。这几女眼神微动，端妃更是皱眉望着珍贵人，开口道：起来吧，
多谢端妃娘娘。洁儿和鱼儿则是站在珍贵人背后，奇怪地望着陛下和端妃。皇帝哥哥和端妃姐姐，这是怎么了？为什么要生气？娘亲拉着他们的小手也这么用力。几人心思互异，正义则是感知着从这孩子身上逐渐消散的纯阴之气，心中暗自点头。看来今天是没有狸猫换太子这个勾当了。太后与皇后做的那事，他现在都心有余悸。待房间清扫干净之后，正义带着徐青鸾和孩子走了进去。陛下，德妃李长乐这会儿已经恢复了不少，低声道：“臣妾无能，无法为陛下诞下皇子。”正义安慰道：“爱妃什么话？女儿朕也是十分喜欢，快点躺下休息吧。”端妃也说道：“长乐妹妹不用担心，反正时间还长着，你肯定能为陛下诞下龙子的。姐姐取消妹妹了。陛下，快给孩子起个名字吧，他好可爱。”正义说出了早已想好的名字，如做气者言慈良，长生长乐乐未央。乐儿，我们的女儿就起名为郑玉央，封号未央公主。未央公主与你名字也算是相得益彰。未央，未央。德妃念叨2句，喜笑颜开道：“多谢陛下。”嗡！就在此时，正义敏锐地感觉到了一股古怪的波动从周围空气中传来。一旁的徐青鸾反应更是紧急，连忙站在正义身侧道：“陛下，这股气息有武者在突破，先天境武者就在皇宫内。”正义心中一动，连忙安慰道：“爱妃好好休息，朕去就来。”好的，陛下，陛下小心。一行人鱼贯而出，而此时皇宫内的御林军也被惊动，不少人纷纷朝着此地跑来，护卫在了正义身前。所有人的目光都望向了永安宫东侧的厢房，或者说2间相隔不过3-5丈的厢房。2股截然不同的气息从那厢房中涌出，其中一道阴森冰凉，恍惚间还有数道黑影从厢房内冲出。离得近的几个御林军在这一刻居然感觉到如坠冰窟，全身发抖。以正义的视线看去，大量黑影笼罩在那栋殿宇之上，影影绰绰，几如鬼魅。恍惚间甚至能听到一阵阵低沉的恶鬼嘶鸣声。那是陈连仓所待的厢房。正义喃喃道：“果然不出他所料，他依靠几位妃子产下的女儿，纯阴之气果然能影响到武者的修为。这次德妃产女，他特意将陈连仓和贤王爷安排在了就近，以期望最早也是最快吸收到纯阴之气。果不其然，德妃产子不过1炷香时间，陈连仓就有了反应。这股气息正是从宗师境突破至先天境的动静。天地元气因武者的修为内力而产生相对应的异象。这股异象持续不过10余息的时间，另一侧的厢房内再次传来了一阵剧烈的波动。嗷哦！青色光芒从厢房内冲出，逼退了陈连仓的黑影。同时，这股青色光芒居然在空中形成了一道仿佛巨蟒的身影，仰天嘶吼：“贤王爷！正宗贤！他也突破了先天境武者。”看2人突破先天时所引起的天象变化，可以看出2人所修功法的不同之处。陈连仓所修功法为黑莲宝典，修出内力阴柔诡谲，富含腐蚀力量，速度奇快，使得整个人气质变得无比的阴森。而贤王爷所修功法正义并不知晓，不过应该也是传自于皇族，拥有磅礴浩荡之气。嗡！半空中2股截然不同的气息互相碰撞，互相侵蚀，又互相撕咬和争夺。但同样的气息则是不断的攀升，气浪翻滚，充斥在整个宫殿内。退！全都后退！正义一声令下，周围御林军迅速后撤，留出了宽大的空地。守住永安宫，任何人不得接近。诺！很快，整个永安宫就被御林军守住，周围还有不少暗影卫的身影护佑在这里。2人突破的时间足足耗费了大半天。端妃等人早已经被正义给打发了回去，直到大半夜之后，2人才突破完成，来到了正义身前。微臣奴婢见过陛下，2位爱卿平身。正义抬手道：“2位爱卿感觉如何？是否突破？”“不错，陛下。”贤王爷率先开口道：“我与老臣2人全都突破至先天境，这股感觉实在玄妙。”正义来了兴趣：“如何突破的？可否告知？”贤王爷望向了陈连仓，陈连仓想了下后道：“陛下，奴婢之前曾经提到过天地元气的变化，今日在德妃产女那一刹那，那股天地元气的变故更加清晰，也就是在那股天地元气的影响下，奴婢才会侥幸突破。奴婢想，贤王爷也应该感知到了吧？”贤王爷点头道：“不错，当时永安宫的天地元气确实发生了略微的变化，这才促使我2人侥幸突破。天地元气变化，果真如此吗？”正义低声道，心里已然有了肯定。
陛下！贤王爷突然又道：“德妃产子，促使我与老臣突破，实乃天大喜事，天佑我大鱼啊！这孩子乃是我大鱼福星，陛下是否已经为其起名？不错，其名为郑玉央，封号未央公主。”未央，未央。贤王爷喃喃道：“好名字，长乐未央，与德妃娘娘的名字也是相得益彰。未央，未央，前朝皇帝宫廷主殿名称，实在大气。李公得此外孙，实乃我朝大幸啊！”李公，李长风吗？兵部尚书李长风，德妃之父，也是朝中大臣之一。徐慕君兼顾北疆战事，无法分身，这令李长风入阁。诺，陛下。贤王爷又突然道：“臣还有一事相求。”皇叔请说。如今德妃产子，朝中又有2位先天强者，此乃天佑我大禹。而太后与皇后皆为陛下至亲，却只能幽居于宫。此事若是传出去的话，恐怕对陛下声望不利。贤王爷拱手道：“皇后乃大禹之母，太后又是陛下之母，二人又无大错，还望陛下看在太后与皇后一心为陛下着想的份上，饶恕二人。”正义单手敲打着桌面，望着贤王爷道：“既然是皇叔求情，那朕自然会慎重考虑。待皇后身子恢复后，便可自由行走。若是普通皇叔求情，正义自然不会同意。但一位先天境武者，却使得他手上筹码多了不少。而且之后他还有事要麻烦这位皇叔，必须得给点面子。皇后可以放，但是太后吗？还是乖乖待着吧。但母后她自愿前往与个礼佛，一心为皇家子嗣祈福，朕也不好拒绝。皇叔你说呢？”这贤王爷苦笑地摇了摇头道：“一切遵从陛下之命。”就在这时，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低声道：“陛下，马敬武求见。”哦，马敬武，吴州吗？快让他进来。贤王爷识趣道：“既然陛下还有要事，微臣告退。”等一下，贤王爷，此事乃是武陵之事，皇叔可留下一同参议。武陵？贤王爷满头雾水，不过陛下已经这么说了，他也只能留下来。很快，马敬武走了进来，神情无比激动。随行的还有小桂子。微臣拜见陛下。微臣见过贤王爷。起来吧。正义抬手道：“有何要事？这么着急见朕？”陛下，这……马敬武迟疑了一下，看了一眼贤王爷。无妨，贤王爷乃皇叔，此事不必逼着他。诺。马敬武当即道：“陛下，吴州传来情报，3日前神机营攻破吴州御剑山庄，御剑山庄3000余名弟子尽数被杀，山门被破，御剑山庄庄主沈其云等一干人等也尽数被杀，无一人逃走。”此话刚落，一旁的贤王爷就震惊道：“陛下，御剑山庄只是一武陵宗门，为何要？”朕记得皇叔府中还有几把出自御剑山庄的宝剑吧？贤王爷道：“不错，陛下，东刃、夏雨还有灿阳，这3把宝剑全都是臣购自御剑山庄。”小桂子，你说吧。诺。小桂子连忙道：“陛下，我等依靠神机营神兵攻破御剑山庄，并且搜刮了御剑山庄名下共200余座铁匠作坊、兵器铺等，从其庄内共搜刮到宝剑8600余把，长刀12000余把，长枪5000余把，斧、鞭、矛不计其数。另搜到明光铠826件，鱼鳞铠1200余件，普通皮甲5000余件，金刚铁盾2200余件。”小龟子还说着，正义和贤王爷的脸色就变得极其难看。武器也就罢了，虽然数量很多，但也在他们的承受范围之内。但是铠甲，大禹律法规定，私藏铠甲3副者，以谋反罪论处。这御剑山庄特么的私藏的铠甲将近1万件，他们要做什么？以谋反罪来说，都算是便宜他们了。御剑山庄才多少人，制造这么多副铠甲，为的是什么？青州乱军？那群泥腿子怎么可能有这么多钱购买这么多铠甲？陛下，贤王爷立刻道：“御剑山庄谋逆，请诛全宗。”小桂子又道：“陛下，奴婢在山庄内搜到了数封密信，此事干系重大，还望陛下。”昏暗的灯光下，正义正在仔细查看数封密信，共7张密信，内容全都是向御剑山庄购买大量武器、铠甲的密信，或者说证据。贤王爷早已经被正义打发走了，此刻正是小桂子说的另一件大事。有人向御剑山庄购买兵器、铠甲之事，正义很清楚。青州乱军、天命教、白莲教，甚至还有黑山关外的5国，都曾向御剑山庄购买武器。毕竟御剑山庄传承300余年，祖上便是以铸剑闻名。其山庄内除了铸剑外，还拥有高超的冶金之法。只要其愿意，在极短的时间内就能从铸剑转变为铸造其他战争兵器的兵工厂，刀、枪、斧，甚至是弩箭、床弩等等。这是正义绝不能容忍的。
也不知道为何大禹皇室这么多年了，居然任由一个能打造战争武器的武林势力活这么久。是他的话，早已经将御剑山庄掌握在手里了。但是这次的买家却并不一样。燕王，这位燕王名为郑宗昭，乃是先帝四弟，也是郑永帝的皇叔。此人当年与先帝争夺皇位，棋差依着不慎失败，皇帝宝座从手中滑走，但却因为其母为当时皇后，跪地向先帝求饶，才免其性命，让其前往封地就藩。原本他早已被褫夺了兵权和政权，只能被封禁在封地内养老等死。谁知此刻他居然借助北的6州动乱，暗中培植党羽，购买兵器铠甲，甚至还在拉拢北地诸多宗门。燕王要做什么？手中信件便是燕王从御剑山庄购买大量兵器的罪证，其中铁甲3000副，皮甲2万副，床弩1000架，更是让郑义侧目。郑义眉头微皱道：“此事还有谁知晓？”小贵子连忙道：“回陛下，此事就陛下您和奴婢知道，连马统领都不知道。你手中可能无人，朕给你50万两白银，朕你组建东厂，可拿镇守御前往京城任何部门招揽人数，主要任务便是监察百官，监察锦衣卫，守卫兵工厂。”小贵子眼神猛地一亮，连忙跪地道：“多谢陛下，多谢陛下信任，奴婢一定会忠心耿耿。陛下哪怕让奴婢去死，奴婢也绝不会皱一下眉头。监察百官，监察锦衣卫，守卫兵工厂。”身为正义贴身太监，小贵子当然知道这3个权力代表着什么。如今的锦衣卫已经隐隐成为大禹朝廷一大权力机构了，旗下探子几乎遍布了整个京城，哪怕是某个官员今天穿的什么亵衣，锦衣卫都能查清楚。整个京城百官已经到了谈锦衣卫色变的程度。至于守卫兵工厂，那更是一个天大的肥差。他小贵子可是很清楚那兵工厂中有什么东西，仙家宝物。起来吧，正义满意的点了点头，朕给你一个任务，这是你们东厂第1件任务，一定要完成。诺，你派人去燕地查清楚燕王的一切动向。正义吩咐道，尤其是城中盐、铁等物资价格，一旦价格要多于平日，立刻联络当地驻兵。不行，燕王胆敢暗中购买大量兵器，看来燕的驻兵早已被其拉拢腐蚀。从供奉院调集3位金牌供奉与你一同前往，一旦发现燕王有任何异动，立刻就地格杀。小贵子猛地抬头，随即连忙低了下去道：“等一下，还是不稳定。”正义又喊住了小贵子，很快就做出了决断：“让陈老去一趟吧，只要查明有谋逆证据，就让陈老亲自出手杀了燕王。”诺。正义现在手上能动用的力量虽然不少，但是先天境武者只有陈连仓一人。贤王爷毕竟是王爷，让他去做刺杀之事，而且刺杀的还是他的皇兄，傻子才去干。藩王犯事，哪怕是谋逆之事，也要被带往京城审讯，继而再由皇帝定夺。这种直接选择刺杀藩王的命令，简直是闻所未闻。不过这些对应正义来说，完全不是事。他又不是真的郑永帝，皇叔这个名号对他来说没有任何意义。他要的不过是大禹的稳定而已。燕王又如何？想必陈老出手，只要燕王手下没有先天境武者或者修士之类的后手，必死无疑。翌日，陛下下旨，梧州御剑山庄私藏兵器铠甲，犯谋反之罪，满门抄斩。同时，超过3000余名原御剑山庄铁匠、铸剑师等也被如狼似虎的锦衣卫从御剑山庄名下的山庄、店铺、兵器铺、铁匠铺内羁押到京城，贬为官奴。而覆灭御剑山庄一战，也因为有大量新晋投靠锦衣卫、供奉院的武林人士参与，如风暴一般迅速传遍了整个大禹武林。御剑山庄一晚上就被锦衣卫给踏平了呀！我可是亲眼所见，有仙师出手，落下无尽天雷，将御剑山庄整个山都给炸成了渣子。老娘我也看见了，先是10几颗巨大的仙艇飞过来，然后就是无数天雷。御剑山庄上万人啊，都被炸成了肉酱。那天雷还有剧毒，我距离好几里地呢，都能闻到。绝对有仙师投靠了朝廷，陛下寻到了真正的神仙，好恐怖啊！无数武林人士热议御剑山庄覆灭一战，还有不少武者悄悄前往御剑山庄原址查看。映入他们眼帘的便是被炸得稀巴烂，到处都是大坑，连地面都被炸得焦黑的半山坡。这下子他们才真是信了。而这3000余位铸剑师、铁匠等，也在10余天之后被送入了京城。在请示了郑永帝后，下达了一条命令：所有御剑山庄铸剑师、铁匠等人贬为官奴，发配兵工厂为奴，任何人敢逃跑者，杀无赦。3000余名铸剑师、
铁匠等人的加入，使德兵工厂制造火药、霹雳雷的速度大大加强。尤其是冶金秘籍，展亮等一干人等在经过学习之后，迅速把握了高级冶金技术。随后则是研制出了新的钢铁，使得红衣大炮的制造速度也是大大提升。而随着恩科的到来，以及为陛下选秀女之事的推行，整个京城一下子涌入了许多人，使得整个京城的治安压力大大提升。甚至连禁军也分出了一部分人守城与维持京城秩序。南越郡野外，一队白越族人构成的马车正在逶迤驶向京城方向。这是白越族线上秀女，也就是月蝉的队伍。身为南越郡土著，也是主动投靠大禹的少数民族之一，南越族的地位在大禹朝很特殊。朝中很多大臣看不上他们，但又不得不拉拢白越族。而白越族所献上的秀女月蝉也并不需要初步海选，验明正身之后便能直接送入皇宫，地位要远超普通秀女，入宫后最低位分都会是夫人，甚至还有可能会被封为贵人。马车内，一位看上去15、16岁，身上佩戴着大量银饰，如同精灵一般的小女孩正掀起窗帘，饶有兴趣地朝着外面望去。在她身侧还蹲坐着另一个活泼的侍女。阿姐，我们走出南越了吗？好紧张啊！月蝉笑道，那可不，大祭司已经答应我了，以后我就是大禹皇帝的女人了。大禹皇帝？侍女阿妮眼睛发亮道，不知道大禹皇帝长得俊俏吗？高不高？白不白？我怎么知道？还有啊，我听说大禹皇帝会娶好几百个女人呢，比族长大叔都要厉害。哼！月蝉娇哼道，我的男人只能喜欢我一个，实在不行我就用琴蛊控制住他，让他只爱我一个人。琴蛊？但他可是大禹皇帝啊，老祭司不是说了吗？呀！站住！就在这时，队伍后方传来了一阵马蹄声，还有大量的呼喝声。侍女阿妮神情当即兴奋起来，是徐将军，阿姐，是徐将军来找你了。说着连忙探出了脑袋，徐将军，我们在这里啊。很快一队全副武装的兵马就掠过了车队，将车队拦了下来。为首是一位体型魁梧、身披玄黑色铠甲的男子。这男子约有20余岁，眼神沉稳，脸颊上还有一条隐约出现的伤痕。他在看到月蝉的马车后，眼神火热道，月蝉，你出来，我有话对你说。玄武将军。熟悉后，月蝉盈盈下车道，我已经被老祭司许配给了你们大禹皇帝，请你不要再纠缠我了。皇帝？那个痨病鬼又怎么配得上你？徐玄武眼神火热道，月蝉，答应嫁给我好吗？我愿意为你付出一切，只要你点头，我立刻带你浪迹天涯，你想去哪里我就带你去哪里。你就不怕你们的皇帝吗？皇帝？徐玄武咬牙道，只要有我父亲在，那皇帝是奈何不了我的。现在整个大禹朝都靠着我父亲呢，谁敢拦我？月蝉摇了摇头，还是抿嘴道，玄武将军，你已有一妻三妾，恕月蝉不能嫁给你，我要嫁的人乃是大禹皇帝。你……这时又有一队兵马追了上来，为首大汉可不就是白越族族长束月。徐将军，拦我白越族马车做什么？快点回来，老子还要和你喝酒呢！束月。徐玄武咬牙道，父亲不在，他根本就不是束月的对手。一番纠缠之后，他只能目送护送月蝉的马车越走越远，气得牙眦欲裂，但又无可奈何。皇帝妹夫，我要是皇帝又该如何？乾坤殿内部，正义盘膝坐在一尊完全由宝玉制成的大鼎前。这大鼎整体呈现出灰白色，足有1人多高，宽也有1丈左右，十分珍贵。院内月光如流水一般落下，照耀的整个大地和正义如同披上了一层月白色寒霜，就连那尊大鼎表面也仿佛出现了一团团寒霜。这大鼎乃是南越郡白越族人献上，名为乌玉王鼎，以南越郡当地特殊玉石制成，有温阳血脉之功效。此物在南越郡还有另外一种作用，培育蛊虫。将蛊虫放入以乌玉构成的器皿当中，可使得它们保持活力，收敛气息，培育效果更佳。而正义这尊乌玉王鼎，则是沈星连同那只月光蛊一同进献而来的，此刻成了正义培育月光蛊，应该说是血月蛊的最佳容器。乌玉王鼎内足有10余只月光蛊在纠缠在一起，互相啃食，互相厮杀，只为了争夺一颗刚刚被正义滴入大鼎内的精血。培育血月蛊。之前那只月光蛊母虫早已产子，第一批产了17颗虫卵。根据东云灵虫血技法和南越郡炼蛊秘法记载，蛊虫类灵虫乃是以数量取胜，但是其中必须要有1只母虫，或者是王虫，亦或者是几只首领级灵虫，才能指挥虫群进攻。
而正义今日所做，便是在培育虫群中的王虫。此法在培育王虫的同时，还能培育灵虫的凶性和杀意，使得这群月光蛊更加凶残。滋滋滋，嘶嘶嘶，17只月光蛊在激烈的厮杀和吞噬，它们依靠幼小的嘴巴啃咬着同类，大口大口地吞噬着。它们一边厮杀，还一边朝着正义精血的方向蠕动，将全身滚在精血当中，不断地吸收着精血的力量。同时，一道道月光也照耀在他们身上，缓缓地渗入体内，治疗着他们身上的伤势，也在弥补着他们体内的月光精华。终于，在一阵厮杀吞噬之后，17只月光蛊只剩下了11只月光蛊活了下来，其他6只月光蛊全都成了这11只月光蛊的养料。他们的身体变得白白胖胖起来，活像是10几只即将作茧的蚕宝宝。不同的是，他们身上出现了一条隐隐约约存在的红色丝线，显露出他们的不同之处。见此情况，正义毫不犹豫地再次滴出了11滴精血，落在了他们的身上。混杂着精血和月光精华的力量，逐渐被这11只月光蛊所吸收。11滴精血就是11年的寿命。普通修真者根本不可能有这么大气的魄力，以自身寿命来培育月光蛊。滋滋滋！突然，这11只蛊虫其中的一只发出了一连串的尖叫声。只见它猛地扭过头，一口就咬在了旁边的同伴身上，大口大口地撕咬着。而被撕咬的同伴也是尖叫一声，反身也和这只月光蛊撕咬了起来。其他月光蛊见状，居然纷纷游走到了其他地方，继续吸收精血和月光精华。咦？正义眼神微微一亮，并未阻拦这只月光蛊，而是饶有兴趣地望着这只月光蛊。其他月光蛊差不多都吃够了，月光精华和精血也吸收足够，会陷入短时间的消化状态。这种状态就使得它们和吃饱了的猫咪一般，需要沉睡一会儿来消化体内的各种能量、精血、月光精华。没想到这只月光蛊居然还有时间和体质来厮杀，看来这只蛊虫的潜力很不一样啊，说不定和母虫一样。斩查时间之后，2只蛊虫撕咬的动静终于是停了下来。最终被撕咬的那只蛊虫直接被这只蛊虫给吞噬一空，连同那2滴精血也被它所吸收。整只虫子的体型要远远超过其他普通的月光蛊，足有圣女果大小。身上月白色的身体也能看清那道血色丝线。其他9只月光蛊嘛，不管是体型还是血色丝线，明显都弱于这只蛊虫。滋滋滋！突然，这只月光蛊微微抬起了头，张口一吐，一道如同指甲盖大小的月刃猛地射出。刺耳的破空声中，这道月刃居然猛地射在了乌玉王顶的边缘，一下子就切下了指甲盖大小的乌玉。好家伙，正义也是惊讶道，这只月光蛊居然这么快掌握了月刃攻击。月光蛊除了普通的撕咬攻击外，还会借助储存在体内的月光精华来吐出月刃。吸收的月光越多，体内所蕴含的法力也就越多，射出来的月刃威力也就越强。滋滋滋！突然，正义的左肩处爬出来了一只足有婴孩拳头大小的血色飞虫。这只飞虫如同飞蛾一般，但却是血红色的。月光照耀在它的身上，表面更是浮现出了一层月白色的光晕。血月蛊母虫，这是正义培育的第1只月光蛊母虫，如今已然成长到了这种地步。他曾经做过实验，血月蛊发射出的月刃呈血红色，一击下去，轻松地穿透了3寸之厚的钢铁。这种威力若是打在人身上，足以杀死先天境武者。血月蛊母虫刚刚一出现，乌玉王顶内的9只月光蛊当即乖巧地趴在其中，脑袋紧贴玉顶。而那只月光蛊呢，居然抬起了脑袋，一双小眼睛死死地盯着血月蛊母虫。嗡嗡嗡！血月蛊母虫展开翅膀，几乎化为了一道幻影，落在了乌玉王顶内，一爪子就将这只月光蛊给扇趴在了地上。老娘生的你，居然敢斗老娘！血月蛊一爪子一爪子拍的这只月光蛊，吓得这只月光蛊不断滋滋滋的乱叫，还四处乱爬，躲避着老母亲的爪子。看到这一幕，正义也有点忍俊不禁，怎么有一种老母亲调皮孩子的感觉？别弄死了，他我还有用！滋滋滋！回答他的是一连串血月蛊母虫的尖叫声。心念一动，阴阳宝剑出现在了脑海当中，一行行字迹也赫然出现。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4113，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2层1251000，百战血煞刀第3层11225100000，
综合实力1品，先天灵气进度1阶5%。因为培育月光谷的原因，寿命只剩下113年了，正义的紧张感越发清晰。110多岁，也就是说我能再活90年，太少了，才培育10几只月光谷就消耗成这样了，以后咋办？还是得尽快让秀女进宫。正义心神一动，血月谷再次爬上了他的肩膀，而他的语气也变得冰冷起来。虫儿，朕有个任务交给你，去吧，别让朕失望了。嗡嗡嗡，血月谷展开薄如蝉翼的翅膀，飞速起身，几乎化为了一道血光射了出去。而他飞行的方向目标则是慈宁宫。血月谷除了能发射出月刃进行攻击外，也有吸收人精力、恐吓人心的能力。既然你不想体面，那朕就给你一个体面。陛下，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参见陛下。今夜去哪位娘娘宫里就寝？就去碧嫔那里吧，顺便还能看看甄贵人，还有洁儿、鱼儿。白莲轮回降世神宫还只是第2层，他要继续努力，尽快突破。诺。正永4年11月15日，大鱼恩科正式举行，全大鱼5400余位读书人齐聚京城，参与恩科考试。此事主考官名义上乃是郑永帝，而具体执行人员却是新任礼部尚书孔祥思。此次恩科考试内容全都由礼部诸多官员列出，郑义亲自挑选设定。从锦衣卫侦查中得知，朝中不少世家、党派势力都在这次恩科中争夺了诸多名次。但因为杨玄素谋逆一案，郑义珠杀诸多官员9族，一时声威震天。是以此次恩科科举考试，朝廷上下无人敢胡来。科举舞弊之事并未产生，最多不过是争取了数个进士、举人名额。不过在科举考试的内容上，郑义做了些许修改，内容多偏向于与五国战事、如何镇压乱民以及安定平民的决策。3天后，考试结束，5000余名参与恩科的举人通过考试成为共试者，只有112人。放榜那天，整个京城都因为此事热闹无比。贡院外来参与的举人、亲属、京城本地人等至少有上万人聚集在这里，人头攒动，全都朝着贡院挤。放榜了，放榜了！哈哈哈，我中了，我中了！唐白虎，有我唐白虎的名字！哈哈哈。没中，老夫已经考了30多年了，还没中，苍天在上啊！112人。恩科科举人员还是这么点，看来此生无望啊！没中，少爷也没中。苏北王安石年24，还未娶亲，快抢！这112人中，世家子弟不足1/3。陛下大安，朱阳逆，据北武。如今朝堂之上，谁敢违背陛下之命？哎，陛下什么都好，就是不该寻那缥缈无踪的神仙。哼！我以高中殿试时必会亲自向陛下上谏，请求陛下撤销巡县令。无数人挤在贡院外，有看热闹的，有查成绩的，还有京城富商抢女婿的。如此热闹之时，正义却并未亲临，而是在关注武举一科。此次武举乃是大于朝廷第1次举行。正常情况下，朝中大臣根本不可能同意此事，但因为唐王谋逆，宰相杨玄素谋逆2事，杀了太多官员和9族，使得皇权高度集中。武举仪式也顺利举行。乾坤殿内，正义正在听从贤王爷的武举汇报。贤王爷身为先天劲武者，而且乃是皇叔，作为此次武举考官，再合适不过了。至于正义，不管是文举还是武举，他都没去。万一有人要刺杀呢？万一出现什么意外了怎么办？他还是乖乖待在皇宫深处，遥控指挥手底下的人去干就好了。贤王爷坐于下手，开口道：“陛下，武举举行得很顺利，不过什么？”正义问道：“皇叔请说，朕早已有心理准备。”贤王爷道：“此次武举乃是我朝首创，是以前来参与考核的人并不是很多，文举5000余人，而武举却只有1500余人，其中大多还是指不入品级的武者，只是练了几手三脚猫功夫，或者是打熬了几年力气，有几手庄家把式的人。这些人根本无法被称为武者。”正义道：“这些人可以全部刷掉，剩下的人呢？”贤王爷继续道：“剩下的人大都出身于4个方向，第一种便是军方，都是被唐王杨玄素谋逆之事牵扯到的部队，比如说禁军，因为合谋逆之罪人走得有些近，经过筛查后并未有嫌疑，从而放出去的人。这群人因为在军中已经待了许多年，是以很擅长军阵厮杀，也许是想靠着这个机会重新翻身吧。第二种，世家子弟。贤王爷道：“如今大多数世家绵延数百年，宗族势力极强，嫡长子继承制之下，有许多庶出或者私生子都被扫地出门。这群人大都只能在家族边缘之位当个掌柜的，
或者是分给几个铺面，也有一小部分人只能通过习武来进入军中，亦或者开设武馆。第三种便是京城内开设的诸多武馆，这群人大多修炼的乃是横练之术，很少有高明的内功心法。这群人的实战能力很强，很适合参军入伍。不过嘛，这群人心性未定，喜好聚众闹事，得耗费大量时间来调教。贤王爷说到这里的时候，正义也想起了什么。杨玄素谋逆那晚就收买了大量京城内武馆武者作为乱军之一，冲击皇宫。这群人有乃卞氏娘，虽然被正义大力清剿了一波，但毕竟还是有不少人残留了下来。第四种便是与我大于朝交好的诸多宗门了。贤王爷道、太医道、真武教、龙虎山、蜀山剑派等宗门出身的弟子，这群人抱着历练的心思来参与武举，不过也不乏有热心公民之人。这群人是我朝廷可以大力拉拢的人，名门正派吗？正义道能通过初次筛选的有多少人？76人。贤王爷道，其中3品武者54人，2品武者18人，1品武者只有4人，至于宗师以上一个人都没有，4位1品武者。正义道都是什么身份？可有皇叔看中之人？有。贤王爷言简意赅道，第一人崔夏武，清河崔家之人，年28，修炼崔家武学，冰火游龙掌，进阶1品武者已有7年之久，有极大概率突破至宗师境。此人虽然是清河崔家之人，但却是旁支的旁支，和主家几乎没什么联络，是可以拉拢的人。还有，此人与崔贵妃乃是远房堂兄妹关系，陛下请注意。崔贵妃，正义眉头微皱，这女子到现在还未见过面，看来得抽空去看看了。毕竟是贵妃，身份贵重，只在太后、皇后之下，也不知当年为何会被郑永帝设为贵妃。第二人赵铁山，原禁军一普通时长，被杨玄素谋逆案牵连，最后查明只是因喝酒喝多了撒酒封伤了几个人，羁押几天后便放了回去。此人修炼功法很杂，什么五虎断门刀、披挂刀法、金刚掌、铁布衫都曾经练过，主要修行功法还是百战血煞刀，是军方下发的简易版本。不过此人天生神力，体魄足有8尺之高，普通横练功法在此人身上显得威力很大。第三人田义光，贤王爷突然笑道，此人微臣很欣赏，颇有几分微臣当年风范。哦，怎么说？此人武道修为唯一品境，但却并不怎么最新武道，所修功法也只是狂风刀法与其自创的轻功身法。但即便如此，此人也是以高超的天赋踏入一品境。他整日流连勾栏妓院，吟诗作对，而且传闻和江湖内数个知名女侠都有点关系，实在是个妙人儿。正义皱眉道，喜好女色，该不会是采贼一类的货色吧？贤王爷摇头道，微臣查过，并不是。此人虽然喜好美色，但却并没有招惹良家妇女，反而是有不少良家妇女和女侠盗追他呢。臣若是年轻个20岁，一定要和此人喝上几杯。哈哈哈。正义也笑了，既然皇叔都这么说了，那么朕也想见见此人。还有一人呢？贤王爷神情突然变得有些古怪，道：第4人是个女人。女人？不错，陈红秀，年31，前骁骑营校尉陈道之女。贤王爷道：9年前，骁骑营校尉陈道被杨玄素以哗变主官，涉嫌谋逆之罪下大狱，斩首示众，其他家人则是抄家流放，直至陛下登基大赦天下，陈家人才被赦免了罪证。整个骁骑营业逐渐被杨玄素拉拢分割，如今只剩下一个空壳子了。后面经过侦查，不过是杨玄素为了拉拢军方，打击异己的手段罢了。那陈红秀当年也不过21岁，已经是3品武者，家人被杀，全族被发配为奴，早已心存死意。待陛下登基大赦天下之后，此人便寻回京城，4年内总共对杨玄素发动了7次刺杀，其中1次差点成功，可惜还是功亏一篑。待陛下剿灭杨玄素谋逆，将其抄家灭族之后，陈红秀便突然消失。没想到此次武举居然再次出现，并且一举击败10余位竞争者，成功完成武举考核，看来是想继承他父亲的衣钵。贤王爷赞扬道：此女嫉恶如仇，生性豪迈，而且为父报仇10余年如一日，实乃军中典范。正义也来了兴趣，陈红秀吗？还真是个奇女子，朕也想见见。陛下，3日后便是殿试，陛下可亲自查看。待贤王爷离开后，正义又喊来了卢练，你带人去查查这些参与武举的人，任何人的背景都要查清楚。诺，只要有人背景模糊或者中间消失几年，这些人朕一律不用。3日后，保和殿文举殿试。正义出的题很简单，2个字：安民。这个题目看似很简单，但是范围特别大。整个考场上100余位举人开始提笔作答，正义也是坐于龙椅之上，饶有兴趣地查看着。此次科举确实出了不少人才，世家子弟有，寒门子弟也有，当然了，出身普通的贫寒百姓一个都没有。贫寒百姓想要活着都十分艰难了，更何况读书科举。此时他的案板上放置着10余张试卷，
这是内阁从5000余份试卷中挑出来的优秀试卷，郑义查看一番后确实不错，其中数人的名字已经被郑义记住。很快殿试结束，诸多考生离殿休息，而郑义呢，则是挑出了那几人的试卷开始查看。崔夏昭又是清河崔家之人，不过此人却是崔家嫡子，也是如今内阁辅臣之一崔景浩之长孙。其人颇有闻名，出口成章，从小便有神童之称。他这份试卷以安民为题，句句全都在解释何谓民，民何故，须安身立命，克己行事，不得陇望蜀。总之洋洋洒洒3000余字，用4个字便可包含乐己复礼。按照崔夏昭之说，农民安心种地，军人安心护卫家园，官员安心管理民众，便可达到安民效果。辞藻华丽，隐隐还有吹捧正义之意。正义淡然一笑，将此人的试卷放在了一旁。不愧是世家出身之人，写个试卷都是4平8稳，辞藻华丽，可惜全都是假大空，什么内容也没有。翻卷了几张后，迅速找到了他想要找的人试卷。王安石，此人出身太原王氏，不过已经是分支的分支，几乎不计。按照锦衣卫调查，此人出生时家中田产早已被卖光，是母亲通过洗衣、织布等活计才将他拉拢大。而此人读书也是靠着在私塾外偷听，后来被私塾夫子收为弟子，才可光明正大学习。此次恩科已经是他第4次科考了。王安石，郑义喃喃念叨着这个名字，又查看了此人的试卷。试卷内容触目惊心，内容虽然不多，但字里行间却让郑义看清了几个字：土地兼并，世家之祸。他深吸一口气，看来此人已经有了舍身成人之意了。又看了几份卷子，郑义当即开口道：宣崔夏昭、李子阳、王安石觐见。很快3位举人在太监的带领下来到了大殿之上。学生崔夏昭、李子阳、王安石见过陛下。崔夏昭、李子阳均是世家子弟，气度风范自不必说。而王安石呢，确实寒门，此时连身上的衣服都有些破旧，不过却洗得十分干净。而等3人试卷令朕最为满意，朕有3问询问。第一问，尔3人可知当地一斤麦子是何价格？这么简单的问题一出，崔夏昭和李子阳2人傻眼了。麦子多钱1斤？他们怎么知道？别说他们了，就连周围的大臣也是面面相觑。殿试问策怎么问这么简单的问题？别说这3个学生了，就连他们也根本不知道麦子多钱1斤。崔夏昭迟疑了一下，道：大概1两银子1斤吧。李子阳也想了下后道：陛下，学生只知读书，对这种商贾之事并不知晓。3人中只有王安石平静道：回陛下，麦子市价为5至7文不等，但有可能因为不同环境、不同地区而改变。便宜的地方5文钱1斤，贵的地方百姓卖儿卖女也只能买上10余斤。怎么可能？旁边的崔夏昭下意识问道：麦子既然这么便宜，百姓为何要卖儿卖女才能买上10余斤？天灾人祸，土地兼并，再加不法商贾横行，囤积居奇，横行霸市，价钱多少还不是他们说的算？这……崔夏昭迟疑了一下，这些情况他根本没接触过，只能是沉默。郑义继续问道：第2问，你3人可下田种过地？崔夏昭、李子阳苦笑一声，纷纷摇头道：陛下，学生并未种过地。而王安石却冷静道：陛下，学生确实种过地，但大部分都是母亲和连娘在种。连娘是何人？捉精。第3问，尔等3人前来京城参与恩课，如何前来？又耗费了几日？3人面面相觑。崔夏昭道：陛下，学生就住在京郊，来京城参与科举，乃是坐马车而来，耗费2日时光。李子阳道：陛下，学生家在陇西，不过自幼却是在京城长大，亦是坐马车前往贡院，耗费1日时光。轮到王安石，却见他脸色也有些古怪。陛下，学生家远在抚州，来时乘船、马车、驴车、步行等等都经历过，到达京城时公耗时21日。郑义点头道：问策已过，你等3人退下吧。诺。3人满头雾水，但还是恭敬退下。朱庆，郑义起身道：此届恩科结束，朕已钦定好了一甲之名。诸多大臣连忙稳定心神。殿试结束了，这么快？一甲3人肯定就是刚刚被陛下亲自问策的3人了。按照那3个古怪的问题，此届状元非那王安石莫属。郑义冷静道：恩科一甲，叹王安石。话音刚落，在场大臣全都愣住了。王安石是叹，陛下在搞什么鬼？刚刚问策3个问题，只有王安石答得最完美啊！王安石是叹，那状元和榜眼。一群大臣小声地议论着，
而诸多大臣最前方的卢象卿、崔景浩几人却是依旧安静，眼神沉稳。陛下这么做是为了保护王安石。榜眼李子阳、状元崔夏昭，放榜吧。诺。太监前去传旨，不多时殿外就传来了一阵喧闹和兴奋的呼喊声。一甲前3名已定，赐进士及第；二甲赐进士出身，第1名通称传卢；三甲赐同进士出身，各有安排。状元崔夏昭受翰林院修撰，榜眼李子阳、探王安石受翰林院编修，其他人等各有安排。文举之后便是武举，而此时刘承恩却突然禀报，有一个意想不到的人求见。赵肃陵。郑义惊讶道，数月前他曾经让赵肃陵返回太医道寻找太医道老祖，没想到数个月过去了，这才传来了消息。快传赵肃陵。很快，风尘仆仆的赵肃陵便大步走进了乾坤殿，施礼后道，回陛下，老祖闭关结束，听闻陛下想要见他，十分欣喜，特意在太医道金黄山设下宝宴，请陛下一叙。去金黄山。郑义下意识道，让他来皇宫不行吗？文举之后便是武举。状元崔夏昭、榜样李子阳、探王安石一甲3人出事后，郑义也很清楚外界的热闹和猜测，不过这跟自己就没有什么关系了。他的目标转而望向了第2日所举行的武举。相比较于人头攒动、热闹非凡的文举市场，武举反而显得有些萧条。此事虽说是武侠世界，但只有宗师境、先天境武者能决定一战之生死，大部分人还都是普通人。见过陛下。贤王爷走了上来，恭敬道，随行的还有兵部、礼部等人。起身吧。郑义抬手道，昨日得到了太医道老祖闭关结束的消息，赵肃陵想让自己前往金黄顶面见太医道老祖宗。思来想去之后，郑义还是准备前往见一趟。皇宫内毕竟有5道先天纯阴之气存在，鬼知道那太医道老祖宗会发现什么。还有一个，太医道毕竟是大于册封的国教，与国同修。太医道有不少弟子都在兵部、供奉院、军部等地任职，与大于朝廷联系十分紧密。对太医道100个胆子，也不敢对皇帝不利。谢陛下。贤王爷带着郑义来到武举考场最上座，所有人作毕之后便道，陛下，数日来武举已经结束，有4人入围了最后的环节，我大于第1届武举状元之位，还得需陛下钦定。哦，是哪4人？崔夏武、赵铁山、田义光与陈洪秀。贤王爷道，这4人均乃一品境武者，一路过关斩将杀到现在，不管是体质测评、骑马射箭、军法韬略，都是各中翘楚，其余人等均不是对手。郑义望向前方，却见一座巨大的擂台，周围坐了不少人。这些人全都前来参与武举的武者，大都是3品、2品境武者。郑义缓缓点头问道，皇叔准备如何做？武举者首重实战，臣想请那4人抓阄后捉对厮杀，胜出者继续比拼，直至另一人认输或者掉落擂台，胜者便是我大于第1任武举状元。郑义道，贤王爷当即起身，来到擂台上，高声道，诸位，今日乃是我大于朝第1届武举殿试，此乃我大于朝首创。一番激情热烈的演讲之后，4位一品境武者相继入场，郑义也是望了过去。第1人崔夏武，此人个子不高，脸庞微黑，相貌平平，穿着也是十分简单，扔进人群找不到的那种，手中抓着一把3尺清风，不过右手却是明显要大于左手。第2人赵铁山，此人出身禁军，身高足有7尺之长，此刻全佩戴铠甲，手上更是抓着一把大刀。青铜色皮肤，面相凶恶，短发甚至一根根炸起，活像是一颗海胆，也不知天生如此，还是所修功法导致。第3人田义光，此人一身锦袍，一副公子哥打扮模样，面色红润，眼神飘忽，上台之后还不断地朝着台下打招呼，手中还抓着一个折扇，说不尽的风流潇洒。那个角落坐着好几个女子，正疯狂地为田义光呐喊，田公子加油，田公子，奴家在回春院等你哦。郑义嘴角一抽，问道，那几个女子是怎么进来的？旁边有兵部官员立刻道，回陛下，那几个女子乃是百门弟子，也是参与此次武举的选手。百门？刘承恩悄无声息地出现在郑义背后，道，回陛下，百门乃今凌城一武林宗派，此宗门都以女子为主，擅长魅惑之术，其宗门内有1位宗师境武者，2位一品境武者，高频武者虽然不多，但却拉拢了2位宗师境，11位一品境供奉。陈连仓和小桂子前往燕的查询燕王谋反一事已经走了半个多月了，如今整个皇宫内也只有刘承恩权力最大。这么多，郑义也惊讶道，
刘承恩则继续道：“此宗门女子最善魅惑之术，这些加入百门的武者全都是贪图美色之徒，不足为虑，全是女子的宗门。”郑义也来了兴致，那他们是如何生存下去的？妓院、船。刘承恩冷漠道：“秦淮河上有超过1/3的船和妓院都是百门所开，甚至我大于诸多郡城中都有百门所开妓院，就连五国、雪云国等国家也有妓院。”郑义心神突然一动，这么多妓院，而且擅长以女子拉拢武者，这百门要做什么？此届秀女可否有百门女子入选？有。刘承恩言简意赅道：“祝婉婉乃当代百门门主亲传弟子，年16，一品劲武者。还有另外3女也是百门武者，不过都是2品劲，16岁的一品劲武者。”郑义也惊讶道：“这种实力甚至比徐青鸾还要强。”刘承恩继续道：“是的，陛下，此女乃是此届选秀中不管是长相、身段还是武道修为都可以排进前3。另外2个呢？南越郡岳禅，一品劲武者，身负南越古术；慈航安、秦清轩，一品劲武者，剑术超神。”慈航安。郑义惊讶道：“尼姑也能选秀女？”刘承恩解释道：“此乃慈航安所修之功法特性。慈航安所修之功法名为慈航忘情功，需弟子多情后继而忘情，才能达到其功法最高境界无情境。此境慈航安弟子心如冰清，不假于外物，且会获得精神秘法，威力极强。传闻秦清轩乃是慈航安100年来最优秀弟子，想必此女士将陛下视为试炼对象了。有意思。”郑义笑道：“百门、慈航安都是奇女子啊，尤其是这百门妓院，可是掌控情报的最大组织和通道啊。就是不知道这百门是特意为之，还是说背后有其他人。还有一点。”刘承恩继续道：“百门与慈航安乃世仇，两者弟子见面后，虽然说不上你死我活，但也会互相针对。如果这2女进宫后，后宫恐怕不稳。”后宫不稳。郑义冷笑道：“只要有朕在，这群女子翻不了浪。”2人说着，擂台上的第4人也走了上来。陈红袖。郑义望去，却见这陈红袖一身红衣，长相普通，但眼神却十分锐利，其中左脸颊还有一道伤痕，使得他整个人更显凶厉。手中武器居然也是一把雁翎刀，握得极紧。陈红袖嘛，为了复仇，也不知吃了多少苦。贤王爷令人拿出2张倒扣的令牌，道：“今日比试以抓阄为主，兵法韬略比试中，崔夏武与陈红袖2人分列第1、第2，就由你2人抓阄来确定比试对手。”话音刚，崔夏武与陈红袖2人便站了出来，随意挑选了一面令牌。崔夏武毕竟出身崔家，哪怕是分支的分支，但也读过不少兵书，是以才能位列兵法韬略第1。而陈红袖也因为先父陈道的原因，家传兵书不少。以一介女子之身，兵法韬略超过了大部分男子，不得不说是个奇女子。至于赵铁山、和田一光，一大头兵，一江湖浪荡子，哪来时间接触兵法韬略？能到此地，靠的也是一身一品劲的武道修为。很快，2人抽签完毕，贤王爷当即吩咐道：“第1场比试，崔夏武对阵赵铁山。”2人当即对上崔夏武对赵铁山。那么陈红袖对上的便是田一光了。崔夏武，我听说过你。擂台上，赵铁山手持大刀，谨慎地望着崔夏武。哦，崔夏武来了兴趣，道：“我的大名居然也传到了京城。从冀州到京城1个月时间，你一共击杀山匪12股，杀盗贼31人，击溃流民7股。我说的可对？不错，哈哈哈，是个汉子。”赵铁山大笑道：“如此才能作为我的袍泽。不过今日的武举状元是我老赵的，比都还没比过，说什么大话？”崔夏武缓缓抽出长剑，冷漠道：“我也有不得不胜的理由，我要让崔家那伙人知道，我崔夏武哪怕没有崔家的支持，也能位极人臣。”杀！好大的口气！赵铁山怒声道，一把抽出大刀斜斩而下。森然冰冷的煞气立刻涌出，在空中划出一道弧线，斩向了崔夏武。百战血煞刀！轰！崔夏武轻松躲开，2人身影当即相交，你来我往厮杀起来。赵铁山擅长刀法，大开大合，每次攻击都用尽全力。百战血煞刀在他手上，居然展现出了一种舍我其谁、泰山压顶般的绝望感。再加上他天生神力，一刀斩下去，甚至能将周围的空气挤压，逼得崔夏武不断后退。高台上，郑义也饶有兴趣地观看着这场比斗。皇叔，你说这2人谁会胜？贤王爷道：“看崔夏武能否撑过1炷香时间。”哦，怎么说？赵铁山走的乃是横练一脉，不管是力气、刀法还是内力，都尤为刚猛。但这股气势很难维持，1炷香时间是他的巅峰状态，此状态的他甚至能一人屠戮100人。贤王爷继续道：“气势一旦衰竭，也就是1炷香之后，他就变为了普通1品劲武者。而崔夏武呢，以微臣的目力，
用的却是太医道的两仪剑法，最善防守。他若是撑过一炷香，赵铁山力竭，再以崔家武学冰火游龙掌近身，赵铁山必败无疑。果然不出贤王爷所料，一炷香之后，赵铁山气力果然衰竭，不管是刀法还是力气，都慢了30%左右。而崔下武也是趁此机会欺身近前，以冰火游龙掌攻敌。两种截然不同的内力在他体内运转，爆发出更强的力道，将赵铁山打得不断后退。赵铁山也是怒吼连连，但他只会一些罗汉拳、铁砂掌等普通拳法，又何尝是崔下武的对手？又是一炷香之后，崔下武最终是强忍着身上的剧痛，将赵铁山逼退到了擂台之下。赵铁山虽然只会一些普通拳法，但是力气远超常人。每对掌之时，他的冰火内力都能冲入赵铁山体内肆虐，但同样的赵铁山的力气也能震得他双臂巨震，骨头都有些发麻。好古怪的内力！擂台下，赵铁山满脸通红，咬牙道。崔下武也是拱手道：“赵兄的力气也是令在下刮目相看，哈哈，以后有机会，老赵我请你喝酒。”好，二人惺惺相惜。贤王爷这时也宣布道：“第一场比试，胜者崔下武。第二场比试开始。”一声令下，陈红秀和田一光也是接连登台。这位姐姐，请了。田一光唰的一声打开折扇，自认为风流道：“姐姐身为女子，本应该。”他话音还未落下，就见陈红秀操着雁翎刀就扑了过来，速度极快，手中雁翎刀也是横斩而过，乃是正宗的军中刀法。田一光神情虽然惊慌，但身形却是不慢，十分轻松的就躲过了这一刀，同时手中折扇也是朝着陈红秀的肩膀点去，被陈红秀反身躲过。二人速度极快，顷刻间便交手了4、5招，不过都是陈红秀急砍，田一光不断以轻功身法躲开，不时利用手中折扇挡下陈红秀雁翎刀，同时还不断出言挑衅陈红秀，意图让他分心。此把折扇居然也是金刚制成，能轻松挡住陈红秀的雁翎刀。陛下，这次不等正义发问，贤王爷就识趣地说道：“陈红秀所用刀法也是百战血煞刀，以及另一些军中砍杀刀法，很常见。至于他所修内功心法，微臣还真没看出来。”田一光因为其在武林中老爱惹事，所以苦修轻功，打不过总能跑得过。陈红秀若是没有什么压箱底的本事，这一战应该是田一光赢了。正义也是微微点头，这场比斗和第一场比斗差不多，就是看谁能先耗光对手的力气与内力了。不过这是比武，又不是生死拼杀，一些杀招都还是被禁止使用。二人这种打法也是引起了周围人的议论，尤其是刚刚败北的赵铁山，更是不忿地喊道：“小白脸，你他妈的算什么男人？有种真刀真枪的干，别到处乱跑！就是被一个女人追着跑，丢不丢人？陈红秀，快干掉他！”周围观众也是大呼小叫，气氛十分热烈。而此时擂台上，田一光依旧是游刃有余，还有时间朝着台下喊道：“你们懂什么？本公子被女人追惯了，当然要……哎呦！”一个不慎，差点一刀砍中他，吓得他连忙后退。而此时的陈红秀却并未追赶，而是将左手探入了缠绕在腰间的腰带上。看飞刀！话音刚落，3把飞刀变成3才阵势，飞速地冲向了田一光。眼看3把明晃晃的飞刀即将射中他，田一光也是被吓得心神俱震，身形连忙一拧，腰身猛地向后弯曲，以一个极其扭曲的姿势躲过了这3把飞刀。然而还未完，陈红秀向前一步，又是一把甩出，3把飞刀继续击射而来。哎呀，这次田一光终于是躲闪不开了，以一个狼狈不堪的姿势重重地从擂台上砸了下来，狠狠地砸在了地上。暗器！他连忙在身上摸索起来，却只发现了一把木质飞刀，随即苦笑地摇了摇头，起身拱手道：“姐姐好手法，田某人认输。”陈红秀这时才出口道：“整让。”声音有些沙哑，但听多了也很有韵味。贤王爷上台道：“第2场比试，胜者陈红秀。休息1个时辰，崔下武对阵陈红秀，胜者便是金科武状元。”趁着休息的时间，锦衣卫也向正义交上来了关于调查武举4人的具体情况。4人身份背景都没有什么问题，确切的说都有证可查。看完之后，正义却是将目光放在了第1章内容上。有意思，崔下武，崔家支脉之人，却与宗家结仇，还重伤了宗家好几名弟子。正义知晓，这些世家大族主要投资还是科举为官，但也有少数支脉弟子或者是投靠而来的人修行武道，以忽悠家族。而崔下武也是其中一人，本没什么，但却因为其母原身乃是崔家一婢女，
崔家公子酒后将其强暴，才有了他。原本还想着能凭此嫁入崔家分支，却谁知那崔家分支公子是个畜生，为了和其他家族联姻，暗中下手要害死其母。最后还是被其好友相助，才逃脱崔家公子毒手。其母郁郁寡欢，早已落下重病。而他自己呢，则是靠着偷学来的崔家武学，一路走到了现在。全都是人才啊！一个偷学家族武学，一个天生神力，一个罪臣之后，还有一个江湖浪荡子。正义盖上了手中的资料，难道第一次武举也只能吸引到这些人？时间很快就来到了武举状元比试时间，崔夏武、陈红秀二人互相施礼之后，便拉开阵势开始比试。刀光剑影闪烁，拳风掌影交错，端得江玉良才，厮杀了好一会儿，激烈的比斗影的周围观众大声呼喊，不时为二人加油。而正义也是看得津津有味，一品武者哪怕不是生死厮杀，普通比斗也很有观赏性。崔夏武稳扎稳打，不断逼近。陈红秀初期也十分沉稳，但随着时间的推移，刀法逐渐慌乱了起来，最后甚至连飞刀之术都施展出来，但最终还是被崔夏武崩飞，整个人也顺势被逼下了擂台。贤王爷当即宣布道：“胜者崔夏武，金科武状元崔夏武。”话音刚落，在场观众全都兴奋地呼喊了起来。而高台之上，前俩关里的官员们不少人也是面面相觑，但更多的人却是连忙朝最前方几个大臣涌去。恭喜崔大人，贺喜崔大人啊！一门两状元，崔大人不愧是我大禹中流砥柱啊！崔夏昭、崔夏武，崔大人教育后人之事，实在是冠绝朝臣。被众人围住的崔景浩也是喜气连连，不断拱手道：“多谢诸位，多谢诸位，老夫不日备下薄酒，还望诸位不吝赐教。”哈哈，应该的，应该的。一群官员围着崔景浩不断恭维，而在另一旁的卢向清脸色依旧如常，不过眼神深处确实十分难看。这次恩科，他们卢家也出了不少人，可惜别说一甲了，连二甲都没几个人，反倒是崔景浩的族人居然一门双状元。这种事情前无古人，闻所未闻。崔家在朝堂上的势力也要远超卢家。龙椅上，正义也笑呵呵地看着诸位大臣，开口道：“诸位爱卿，尤其是崔爱卿，老当益壮，才能教育处如此龙凤。今夜金榜夺魁状元宴，诸位爱卿可要按时参加呀！臣等遵旨。承恩，奴婢在。去交房殿请崔贵妃，今日他两位哥哥都夺得了状元之身，他可要好好喝一杯。”诺。交房殿，此乃后宫贵妃崔贵妃所居之所，但古怪的是，来往的太监宫女却十分稀少，看上去有些冷清。而此时传令的太监小声快步走来，经过宫人传报之后，很快就被带了进去。奴婢拜见崔贵妃。轻纱素绸之后，坐立一清秀女子，她一手持书，仿佛在苦思冥想。数息之后，才传来了淡淡的疑问声：“何事？”回崔贵妃：“今日乃是武举之日与状元宴之日，陛下传令，崔贵妃两位哥哥崔夏昭与崔夏武分别夺得文举、武举状元，此乃国之大事。今夜赐宴，大宴群臣，特请崔贵妃前往赴宴。”文举状元，武举状元。崔贵妃的声音此时也有些惊讶，疑惑道：“叶夏昭乃本宫长兄不假，这崔夏武又是何人？吾子辈，哪位叔叔伯伯之子？”这小太监迟疑了一下后道：“小人就不知道了。不过听朝中大臣说，崔氏一族一门双状元，实乃天大喜事，不知道多少人都前往崔府恭贺呢。”崔老大人也是笑得合不拢嘴。小太监跪在地上，心里不住的打鼓。这来交房殿传旨的事情，可是他好不容易从干爹刘承恩那里抢来的。若是……你叫什么名字？崔贵妃突然发问。小太监连忙道：“回崔贵妃，奴婢叫马宝。马宝对吧？看上。”怒。素绸后面有小侍女恭敬出来，递给了马宝1块银子。马宝脸上一喜，连忙道：“多谢贵妃，多谢贵妃。下去吧，就跟陛下说，本宫自会前往大宴。”诺。马宝飞速爬起来，退了出去。而素绸之后，崔贵妃也是缓缓站了起来。阳光透过纸窗照了下来，显露出了崔贵妃真实面貌。她一身淡绿色宫装，身材并不是很高，反而有些娇小。一双眸子明若星辰，脸蛋儿也是精致的瓜子脸，脸色微微有些苍白，散发着一股亲切的书卷气息。贵妃娘娘，崔家一门双状元，实乃家族之幸啊！小侍女快步走了进来，对着崔贵妃恭喜道：“恭喜娘娘，贺喜娘娘，有何道喜？”崔贵妃反问道：“那可是状元啊！夏昭公子寒窗苦读10年，终于得偿所愿。还有那位崔夏武公子，咱们虽然不认识，但毕竟也是崔家人呀。一门双状元，这是多少家族求都求不来的事呢？”哎，崔贵妃摇了摇头，
脸上满是担忧。若是下诏哥哥一人的了状元，那当然是好事。可是这位夏武哥哥又是谁？一门双状元，陛下这是将我崔家放在火上烤呀！如此一来，我崔家吸引了朝中大部分官员目光，不知有多少趋炎附势之徒会聚拢而来，成为我崔家附庸。如此下去，我崔家虽然可以显赫一时，但势必会得罪不知多少家族官员。就好比那卢家小侍女也被吓了一跳，那这该怎么办呀？老太爷我听说还很开心呢。崔贵妃也只能无奈道：仙儿，给本宫洗漱更衣吧。我崔家如何，全看陛下如何，万万不可走杨逆老路。本宫的交房殿可不能成了第二座永和宫。诺。轻雾缭绕的浴房内，崔贵妃只露出嫩白如玉的肩膀，沉入温泉之内，闭目沉思。两个小侍女缓慢地为其洗浴擦拭。温泉之下，崔贵妃依旧是眉头紧锁。哎，要保我崔家，就必须教好陛下。但师尊离去前曾经严令，待我未修成炼气3层时，势必不能同房，否则一旦破身，轻则散功，重则重伤，这又该如何？温泉水波荡漾，明显预示着崔贵妃心思慌乱。以前还能借助落水重病为借口躲避进士房挂牌，但今日4年多了，再不与陛下同房的话，别说陛下了，就是老太爷也会气得捶胸顿足。哎，俗世之间实在是容不得修行者修行啊！怪不得当年我百般恳求师尊留下，他也要离去。如今该轮到我了。他长叹一口气，缓缓地伸出了2条嫩白如葱的臂膀。娘娘，好了，为我擦拭更衣吧。诺。粉红色的宫装逐渐套在了他的娇躯上，整个人的气质霎时间发生了改变，由空谷幽兰的清丽蓝，继而转化为了娇嫩如雪的寒梅，说不尽的娇嫩。还好是尊离去前曾经预料到过此事，为我留下了迷神香。此香最善迷惑人心，使人陷入昏迷沉睡，哪怕是先天境武者也无法阻挡。可惜只有3根，以后要省着点用了。宫装穿戴完毕，霎时间一位面容娇嫩但气质孤傲的女子便出现在了交房殿外。殿外轿辇早已等候多时，崔贵妃上轿，一声令下，队伍逶移，朝着太和殿前行。星光稀疏，随着队伍接近太和殿，居然与另一条队伍碰到了一起。崔贵妃的队伍缓缓地停了下来，待认清对方轿辇之后，还站着的人立刻恭敬道：奴婢等见过皇后。这轿辇赫然是当朝皇后卢灵儿的轿辇。轿辇之上，卢灵儿也是一身贵气打扮，不过脸色却有些怅然若失。经过产女一事，皇帝哥哥很不信任他，这几个月来居然没来坤宁宫一次。还好今日乃是状元宴，按照组织他这个皇后必须出席，所以才盛装打扮前来。今夜一定要让皇帝哥哥回心转意。崔贵妃也下了轿辇，恭敬道：臣妾见过皇后娘娘。是你啊，状元宴要开始了，本宫先过去了，崔贵妃可得抓紧了。哦对了，这次恩科你崔家居然一门双状元，先恭喜你哥。说完也不顾站在一旁的崔贵妃，赶紧催着轿夫前往太和殿。娘娘，萧儿凑了过来，奇怪道：皇后今日怎么这般着急，连礼仪都不顾了？崔贵妃摇头道：本宫也不知陛下为何会冷落了皇后娘娘，今日她可能急着要去挽回陛下的心吧。娘娘，萧儿又小声道：我听人说呀，皇后娘娘之前产女好像是想以卢家之孙替代皇子，连太后娘娘都自我禁足，所以才晋升。崔贵妃皱眉道：此事关系到皇家颜面，不可随意嚼舌根，明白吗？诺。侍女连忙道。随后崔贵妃的队伍也是逐渐到达了太和殿。此时的太和殿早已热闹一片，台阶上是朝臣百官在自斟自饮，3两1对说着什么话，而在台下则显得更加混乱。文举世子、武举武者分列两边，互相归属，互不打扰。文举一方世子个个矜持自治，说话也是小声恭敬，一片祥和之色。反观武举这边，一个个大大咧咧的，呼喝声不断，有的人居然踩在桌子猜起了拳，吓得旁边小太监不住地往下拉。主座龙已空着，但是旁边几个重要的座位已然有了人影。太后娘娘礼佛数个月，使得她的气息看上去平和了许多，但不知为何，今日的太后脸色有些苍白，眼神疲倦，脸上抹再多的胭脂也掩盖不了那种疲倦之色。一旁的皇后也是小心翼翼地说着什么，眼神还不断地朝着乾坤殿的方向望去。至于其他座位上，崔贵妃、端妃、德妃、碧嫔、甄贵人几人也分列两边而坐，在他们背后还有各自奶妈抱着婴孩。姑母，您怎么看起来这么劳累？是没休息好吗？太后摇了摇头道：不知为何，这几日经常梦见先帝，也许是本宫老了吧。姑母，您春秋鼎盛，怎么可能会老呢？皇后娇笑道：也不知道皇帝哥哥什么时候回来。
皇帝。太后喃喃道，眼神也有些难看。就在这时，远处有太监高呼道：“陛下驾到！”哗！话音刚落，在场数百位大臣、世子、武者、太监、宫女等全都站了起来。待正义的仪仗队缓慢走来时，数百人影纷纷下跪，山呼万岁。参见吾皇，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整个太和殿内外，也只有伺候正义的太监、宫女以及周围保护皇帝安全的侍卫还站着。正义缓缓抬手道：“朱清，平身，谢陛下。今日国宴，乃庆祝我大禹风调雨顺，文武长生，与国同修，是以朕与天同乐，与民同乐。今日所有人可不必拘束，随意玩乐。朱清，随朕举杯，谢陛下。”又是无数道恭维声，数百人齐齐举杯，山呼万岁。伴随着一道道清脆的编钟声，10余道舞女迅速从两边游出，跳着有礼部专人教授的宫廷舞蹈。这舞蹈专为帝王歌功颂德或歌舞升平，形式上工整华丽，结构也比较严谨。不过嘛，10几个小宫女个个也是秀色可餐，身段也是妖娆，正义也看的是饶有兴趣，不住的点头。皇帝哥哥。就在这时，卢灵儿拉着娇媚的声音凑了过来，手上还捧着一壶美酒。你好久没来灵儿宫里了，灵儿好想你。正义看了眼精心打扮的卢灵儿，今日的卢灵儿虽然也是一身大红凤袍，但可能因为刚生过孩子的原因，身段无比丰腴。原本娇嫩的脸蛋儿，此刻有些婴儿肥，眼神也是垂涎欲滴，如水般温柔。尤其是她此刻位于下手，从正义的角度望去都能看清那2团沟壑深邃，眼神都快粘住了。他好不容易才摆脱了这一刀沟壑，顺眼就发现了卢灵儿小脸蛋上阴谋得逞的光芒，当即眉头一皱道：“灵儿，你还不知错？”灵儿知错了，灵儿真的知错了。卢灵儿连忙道：“啊，那件事是芳草姑姑一人所做，灵儿真的不知晓啊，手下人做错事，身为主子也难逃其咎。”卢灵儿连忙道：“灵儿知道了，皇帝哥哥教训的事。”看着诚心认错的卢灵儿，正义也点头道：“这几日朕还有些事，过些10日再去你那里吧。”卢灵儿眼神当即一亮，连忙道：“是，皇帝哥哥，那灵儿就在坤宁宫等你。”待皇后离开后，正义则是望向了右侧那位一脸沉静如水的崔贵妃。此女名为崔夏冰，乃是如今朝中内阁辅臣崔景浩之孙女，出身显赫。她的长相不是那种娇艳美丽的感觉，反而有一种温柔平静之感。听说此女特别喜欢看书，之前也是京城有名的才女，书卷气息特别浓厚。以正义的眼光来看，此女属于那种学霸类型美女。若是戴上眼镜的话，就更绝了。崔贵妃明显是愣了一下，随即连忙起身道：“陛下，你身子可好些了？”回陛下，臣妾身子已经好得差不多了。那就好，朕还想着宫中那些御医医术不高，无法治疗爱妃之病。陛下言重了，听闻爱妃宫中藏了不少孤本典籍，不知朕可否前往一观？崔贵妃眼神无奈，只能道：“陛下想看，臣妾自会扫榻相迎。”正义满意道：“不愧是爱妃。”话刚说完，自己就感觉到了好几道吃醋的眼神朝着自己身上扫射，尤其是皇后和端妃，离这么远，正义都能感觉到一股酸味。正义只是淡然一笑，他是皇帝，他想去哪个宫里就去哪个宫里，想睡哪个妃子就睡哪个妃子，谁管得了他？谁又敢管？对了，端妃还说要将剑羽献给自己，不知剑羽。眼神下意识地望向了端妃背后，剑羽正俏生生地立在那里。他之前赐予剑羽贵人身份，想着选秀时一同进宫，早知道就不说那种话了，就能提前品尝一下剑羽的味道。不过不急，反正他时间还多着，早晚都能和剑羽共度春宵。也许是感受到了正义火热的眼神，剑羽也下意识地望了过来，随即脸蛋儿一下子红了，连忙低下了头。皇帝答应给自己贵人位分，金口玉言，平时不知被多少姐妹取笑，如今感觉到皇帝炽热的眼神，他心里更加紧张了。舞女翩跹，觥筹交错，天子门生个个盈盈欢笑，频频举觞。正义也是来者不拒，很快就有些醉意。不过他毕竟是一品劲舞者，很快就恢复了过来。宣、文举、武举前3甲觐见。话音刚落，6人纷纷上前。文举状元崔夏昭，榜眼李自阳，探王安石；武举状元崔夏武，榜眼陈红秀，探赵铁山。武举状元钦定后，赵铁山和田义光又比试了一把，胜者便是赵铁山，当即被钦点为武举探。可怜的田义光，此时正在大殿外和几名好友猜拳喝酒，喝的是酩酊大醉。
一旁刘承恩早已拿出了拟定好的太监，大声宣布道：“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赐文举状元崔夏昭，翰林院修撰；赐文举榜眼李子阳，翰林院编修；赐文举探王安石，翰林院编修。望三位爱卿能克己奉公，为国为民。”钦此。三人当即下跪，恭敬道：“学生遵旨。”每届科举状元赐翰林院修撰，从6品官；榜眼、探赐翰林院编修，正7品官。不过这些只是可靠惯例，等在翰林院待上一段时间后，自会各有安排。文举安排完之后，就轮到了武举。三人上前，正义笑道：“三位乃是我大于开朝后第1任武举一甲，也没有惯例可封。”朕便在此时询问，尔等三人可有何想法？话音刚落，周围官员脸色为变。皇帝这么问，这是准备直接给实权官员了？当即就有官员站出来劝谏道：“陛下，金科状元未经考核直接封官，与祖制不合，而且亦没有女子为官的先例。此事虽然有修真之人，亦有强大武者，但朝堂之上依旧没有女子之身为官。”祖制，正义反问道：“祖制可有武举？如今5国扣关，北方6州又有暴民作乱，朕如此做也是为了我大于着想，因时制宜，有何不可？还是说你有解决5国扣关和暴民作乱的更好方法？”这官员脸色当即一红，羞愧道：“臣无能。下去吧。”是。此人连忙退了下去。正义继续道：“尔等三人可考虑好了？”崔夏武当即一步道：“回陛下，臣愿前往北境参军入伍，功名利禄由臣马上而取。”准奏。正义当即道：“勒封你为滨州参将之职，前往滨州边军任职。不过你可要知晓，滨州边军因5国入侵和民乱，建制早已崩溃。你前往之后，需要你亲自组建，可有怨言？”臣绝无怨言。好，朕信你。正义大笑道：“若你能重新组建起滨州边军，便是总兵、将军之位，朕也可封得。这样，朕给你分拨1000禁军与1队锦衣卫，由你为主官前往滨州。”臣跪谢陛下。崔夏武激动得热泪盈眶，大声道：“陛下信任，学生惶恐。学生今日立誓，此生对陛下忠心耿耿，死而后已。战场上亦会奋勇杀敌，马革裹尸而还。若有丝毫不敬之事，人神共泣。”此话一出，周围官员脸色更是变了，议论纷纷。有的为崔夏武轻而易举得到参将一职而眼热，有的则是为陛下的信任而嫉妒。参将可是正3品武职，虽然是武职，肯定比不上文职，但也是正3品啊。什么是一步登天？这就是。而且对于崔夏武的誓言，许多人也是纷纷侧目，尤其是崔景浩等属于崔氏一族的官员，眼神更是难看。正义知晓此时并没有司马是落水之事的变故，是以此世人对誓言一事看得极为重要。一旦发下的誓言没有遵守，势必会引起无数人的唾弃。正义满意道：“朕相信你。”陈洪秀，你呢？就在太和殿状元宴举行得如火如荼，甚至殿外还有大量烟在空中绽放时，远在皇城东北方向的永和宫内，淑妃杨环正一袭青衣，遥望着太和殿的方向，面色悲苦。而在她身侧，有宫女抱着公主，也在一旁艳羡地望着那个方向。娘娘，太和殿那里好热闹啊！听说今夜乃是恩科状元宴，有好几百人参加呢。今年的文武状元可全都是崔家的人呢，实在是太厉害了。崔家。宫女的无心之言，却是引得杨环心思更加悲苦。若是在以前，父亲还未做出那种事之前，能享受这万千宠爱的可是他们杨家呀。如今，哇，嫣爱，环姐姐，你快看！杨雪晴如今已经3岁多了，踉踉跄跄地跑了过来，小脸蛋儿满是兴奋。好漂亮啊！环姐姐，我们能去那里玩吗？杨环终于是撑不住了，一把搂着杨雪晴哭了起来。环姐姐不哭，琪儿不去了。杨雪晴被吓了一跳，连忙抱着杨环的脑袋安慰她。小年纪却早已懂事听话。琪儿，是姐姐无能，是姐姐的错呀。若是当日你随着父亲大哥他们一同去了该多好，就不用受这冷宫之苦。自杨玄素谋反之后，永和宫便视为冷宫，宫内一干宫女、太监等等能找门路出宫的全都跑出去了，不敢有一人待在这里。而随着陛下将这里遗忘，内务府也早已将永和宫的吃穿用度全都减少。如今寒冬腊月，永和宫内连木炭都用不起，只能是靠着衣被取暖。小妹杨雪宁都冻得发烧，还是她用自己以前嫁妆带来的金钗恳求太医院的人来瞧了几次，否则宁儿可能连这个冬天都度不过去。姐姐。这时
1岁多的杨雪宁好像也被吵醒了，踉踉跄跄地跑了出来，望着抱在一起痛哭的2个姐姐，当即也哭了起来。一时间，永和宫内女子哭声连接成一片。娘娘，小宫女也是悲苦无比，她是从小被杨环带大的，是以将杨环视为亲姐。如今这种环境也是不离不弃，足以说明主仆情深。娘娘，我听人说内务府想将我们搬到乾西宫去。乾西宫？杨环止住了眼泪，抱着2个幼妹奇怪道：“那是什么地方？又为何让我们搬过去？”乾西宫可是冷宫啊，里面住着的只剩下3、4个先帝时期的废妃，而且大都疯了。我是听内务府的人说，选秀的秀女们已经进宫了，如今正住在中翠宫。小宫女道：“内务府的公公们今年秀女比较多，若是被陛下看中的话，都会分发给各宫。我们永和宫……”哇呜！话音还未落下，小妹杨雪宁就大哭了起来，好像是被冻的，小脸蛋儿通红的，不住地往杨环怀里钻。秀女！杨环面色悲苦，但眼神中却满是执拗。父亲曾经说过，后宫争斗丝毫不亚于前朝，本宫什么都没争，如今却连住的地方都快没了。父亲，他银牙碎咬，为何你要谋反啊？让女儿在这宫中孤苦无依，受尽折磨，为了生存下去，女儿只能如此了。您曾经说过，那件秘密可保女儿一世荣华富贵，但如今我与晴儿、妮儿连生存都是问题，又何须荣华富贵？只希望陛下能看在女儿玉瑶的面子上，让我等3人能过得好一些。冬儿，小宫女连忙道：“娘娘，请您吩咐，明天去找内务府的刘承恩，就说本宫有要事禀告陛下。”这好吧，娘娘，奴婢知道了。烟依旧，璀璨照耀半空，而在太和殿南侧极远的中翠宫房顶，却站着一道女子身影。女子身穿越白色轻纱长袍，乌发如瀑覆盖在娇躯之上，几乎垂地，脸蛋娇嫩如雪，一双黑白分明的眼睛也是灿若星辰。可惜的是，其脸蛋儿上却是覆盖着一半白色轻纱，将下半截脸蛋儿完全遮挡住。也不知这轻纱之下该是如何倾国倾城之角色。皇宫、正永帝还有文武双举，这就是师父口中我的天命之人吗？女子声音清脆好听，大珠小珠落玉盘，更如琴音一般。大于朝廷结党营私，腐败不堪，官员更是中饱私囊，不思进取，整个大于天下更是门阀世家侵占土地，百姓连饭都吃不饱。这个朝廷本该推翻，但为何师尊又要我入宫辅佐正永帝？难道说……咯？突然一阵娇笑声响起，却见大殿顶端又出现了另一道身影。这道身影与白色轻纱女子完全不同，身上穿着的乃是粉色宫装，但却裸露了嫩白的双臂和小腿、手腕、脚腕上还带着袖珍铃铛。随意一动，便有清脆铃声响起。我当是谁？原来是慈航安的秦仙子。你慈航安不是自诩为正道魁首，愿以女子之身匡扶天下吗？怎么这一届的慈航安秦仙子居然想要入宫侍奉皇帝？若是被武林中那些少侠俊才知道的话……祝婉婉，秦清轩眉头一皱，我慈航安如何做事，与你百门有何干系？不想生死道消的话，就速速离去。生死道消？祝婉婉娇笑一声道：“我倒要看看，今日是谁生死道消？这里可是皇宫哦，我就不信秦仙子敢向我动手。”你……秦清轩眼神更是冰冷，百门妖女入宫又要做什么？借天下大乱之际蛊惑陛下吗？你信不信我立刻向陛下奏明你百门妖女身份？我百门妖女？祝婉婉也是冷声道：“我之所以能入宫成为秀女，你当朝廷不知道我等的身份吗？实话告诉你吧，我与2位师妹之所以能入宫为秀女，都是皇帝下了旨意啊。哥，我百门醉心于房中术，以色侍人，没想到如今却要陪侍当今天子，实在是得偿所愿啊。”你……秦清轩脸色更是难看，这妖女居然大庭广众之下说如此污秽之事，实在是不可理喻。2位姐姐，你们也是来看烟的吗？谁？何人在此？秦清轩和祝婉婉当即暗喝一声，纷纷回头。到底是何人，居然能在他们2人不知情的情况下近身？若是生死厮杀的话……回头一看，却发现大殿顶端飞檐上正坐着一个看上去不过15、16岁的少女，正晃着小脚丫，兴奋地看着天空中的烟。女子并不是绝美之色，但却很可爱，身穿南越族民族服饰，身上还佩戴着些许银饰，眼神也十分明亮。秦清轩率先问道：“你是何人？”哥。祝婉婉却是笑道：“玉妹是南越族的月蝉妹妹吧？实在是我见犹怜，让人怜爱呢。”姐姐也很漂亮呀。月蝉认真的说道：“烟快放完了，你们确定还要继续吵架，不抓紧时间看烟吗？”看烟。2女相视一眼，眼神古怪，但还是微微点头，各自站立在大殿两侧，
遥望远处烟。许久之后，烟消散，月禅拍了拍屁股站了起来，撅着嘴巴道：“中原的烟就是好看，可惜太少了呀。好了，两位姐姐，月禅要去休息了，明天还要继续跟着嬷嬷学习宫廷礼仪呢，实在是太可恶了。你们继续聊天哦。”说罢便从屋顶落了下去，明显也身负高明轻功。秦清轩和祝婉婉再次互视一眼，霎时间觉得索然无味，纷纷离开。整个钟粹宫再次变得一片寂静。太和殿，陈红袖，你呢？正义话音刚落，原本喧闹的大殿内立刻变得一片寂静。只有大殿外武举一侧一群武举人还在大声的笑闹喝酒，声音隐约传来。大殿内诸多大臣纷纷望向陈红袖的方向，眼神沉思。无形的压力当即落在了陈红袖身上。大禹从未有女子为官的先例，最多不过是供奉院、皇城司等特殊部门才会有女性武者的出现。如今陈红袖以武举榜眼之身，若是向陛下要官的话，在无数双审视、冷漠的眼神中，陈红袖缓慢开口道：“陛下，草民愿袭承父亲遗愿，重建萧齐营。”哗！话音刚落，周围就传来了一阵喧闹声。萧齐营被杨逆裁撤的兵营，他怎么知晓？陈红袖，好像有些耳熟。当年萧齐营统领好像就叫陈道，我有印象。当年萧齐营被杨逆以军营哗变、涉嫌谋逆之罪逮捕，满门抄斩，整个萧齐营也分崩离析。他是谁？周围大臣议论纷纷，郑义也开口道：“萧齐营，陈道是你什么人？”陈道乃家父。陈红袖继续道：“9年前，杨逆拉拢我父不成，便冤枉我父涉嫌谋逆，我陈家上下38口全被杨逆所杀，只有草民在外求学，才侥幸逃得一命。萧齐营4000余人，也有800余人被杀，剩下3000余人则被杨逆收入麾下。我父临终前曾飞鸽于我，让我远离京城，一生不得出世，但父母之仇又岂能忘却？草民4年内总共对杨逆发动了7次刺杀，却均遭失败。如今陛下一举覆灭杨逆，实乃我大禹之福。草民愿效仿家父，重建萧齐营，护佑陛下。重建萧齐营。”陈红袖话刚一说出来，周围大臣们又是一阵阵到吸冷气声，还有激烈的议论声。当即就有礼部官员站了起来，大声道：“陛下，女子为官，亘古未有，万万不可。”又有兵部官员站出来，大声道：“陛下，如今五国武举，北疆民乱，军费超支，万万不可再增添兵员。陛下，如今京城内已有禁军、御林军、锦衣卫、武城兵马司、皇城军、神机营等部队驻扎，无空安放萧齐营。陛下，萧齐营全营乃骑兵建制，京城周围并无合适马场以供萧齐营饲养与训练马匹，无法组建，还望陛下三思。”一下子10几个官员跑了出来，跪在郑义面前，拒绝陈红袖之请求。郑义脸色如常，并未有什么表情。陈红袖想要重建萧齐营，郑义一点也不感觉到意外。锦衣卫已将陈红袖这几年所经历之事全都查清楚了。这么多年来一直在北地游历习武，一心为父报仇。如今大仇被郑义所杀，又有先父遗嘱，当即想要报身国家，重建萧齐营。对于这种巾帼女子，郑义十分钦佩。至于军费紧张、兵营满员之类的话，不过是官员们的借口罢了。抄家杨逆，国库丰盈，别说组建萧齐营了，哪怕组建100个萧齐营业绰绰有余。当然了，他不可能不顾这么多大臣的反对，硬要重建萧齐营。他的政令可以下达，但是下面的人阴奉阳违，那就不是他能掌控的了。毕竟现在的他并没有完全掌控朝政。既然诸位爱卿反对，朕也不会强求，但朕也不能言而无信。这样，陈红袖，草民在，朕想组建大内侍卫一职，挑选家世清白、忠君报国之人入宫，护佑朕与诸位爱妃。郑义道：“爱卿身为一品劲武者，如今夺得武举探之位，又是忠良之后，堪当此任，不知爱卿意下如何？”这郑义话音刚落，周围大臣脸色全都微变，有几人还露出了莫名的笑意。什么大内侍卫让女人去当？不过是陛下想找女人的借口罢了。以后四妃不够，挑选天下秀女，如今又要收纳这位武举探，我们这位陛下还真是急色啊！大内侍卫，陈红袖脸色也变了，大禹什么时候有这个职位了？一听到周围大臣低声议论，他脸色一下子变得很难看。这是要收自己为妃，还是说玩物？自己虽然忠君，但一身武艺乃是报效朝廷的，又岂能做那以色于人之事？陛下，草民。陈红袖正在想借口拒绝，郑义早已看出了他的想法，不由得无语。他确实喜欢美女，但也没到生冷不忌的地步吧。宫中美女千千万，
陈红秀并不是绝色美女，相反还有些普通。而且锦衣卫报告，她失踪这几年曾经与义军中男子成婚，她又岂能看得上陈红秀？招揽她入大内侍卫，不过是为祖建萧起因做的一个跳板罢了。陈红秀，大内侍卫一职你不必着急，可回去考虑考虑，朕等你的回信。陈红秀松了一口气，看来此事可谈，当即道：草民遵旨。陛下，陛下，他们都封官了，您看我老赵呢？这时，一旁的赵铁山连忙喊道：崔下武被封为参将，那可是3品官职啊。陈红秀被封为大内侍卫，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但肯定也是天子近臣。不知自己。正义来了兴趣问道：你想当什么官？赵铁山当即说道：陛下，比卑职之前的官大就行了。哦，你之前是什么官职？卑职之前在禁军中，乃是把总。把总7品5官职位，手下管理者100来号人，也是军中中层官职。正义当即道：赵铁山，你天生神力，为人忠厚，不如也来给朕当大内侍卫吧。大内侍卫？赵铁山眨了眨眼道：陛下，我老赵不认识多少字，不知这大内侍卫是何种官职。大于并无大内侍卫，平日里守卫陛下的侍卫全都是由御林军、禁军或者是皇城司按时轮换，并无专职守护皇帝的官职。大内侍卫也算是正义首创。大内侍卫为专职守卫镇之侍卫，不受任何军方统领挟制。朕特设侍卫处，每位大内侍卫由朕亲自挑选。1品侍卫为3品5官，2品侍卫为4品5官，3品侍卫为5品5官。正义虽然并未细说，但是在场大臣已然猜到了什么。这大内侍卫完全是由皇帝统领的一个明面上的武装力量，独立于兵部、禁军与供奉院、锦衣卫之外。综合看来，甚至是集合了这几个组织所有优点为一处的组织。而且整日与皇帝接近，护佑皇帝，也是皇帝最信任之人。如此被皇帝信任，一旦立下大功，势必会外放为官。这样的话，赵铁山没想到那么多，但是一听到3品5官之后，当即道：陛下，老赵我干，哈哈，3品啊，老赵我也是3品5官了。正义笑道：如此甚好。一旁的陈红秀此时也反应了过来，看来陛下是真的要组建一个新的军方建制，而不是为了将他收入房中。来不及惋惜，当即道：启奏陛下，草民也愿意入大内侍卫为官。好。正义当即起身捧酒道：今日朕的文举武举诸位贤良，乃大禹之幸，诸君请满饮此杯。事已至此，皇帝金口玉言，诸多大臣也只能是无奈起身，高捧酒杯道：为陛下贺。深夜，诸位大臣逐渐散去，文举武举诸位举人也在太监的带领下离开皇宫，而正义的轿辇却是缓缓地来到了交房殿，由崔贵妃陪侍。昏暗的灯光下，檀香幽静。也许是酒喝得多了，正义感觉到身体一阵轻松酥软，眼前的崔贵妃也变得极为美丽动人，散发着无尽的魅力。陛下臣妾伺候您宽衣洗漱。正义一个踉跄，一把将崔贵妃抱在怀里。爱妃，你好漂亮，朕。仙儿，快熄灯。翌日，正义正独自坐在乾坤殿龙椅上，翻阅这几日由内阁送上来的奏折。有内阁在，普通的奏折他并不需要看，看的也只是一些重要事件，而且是由内阁已经决定好，只等着批红的大事。不过此时的他眼睛并未看奏折，而是陷入了沉思。昨晚夜宿交房殿，由崔贵妃崔夏冰侍寝。崔夏冰不愧是大家闺秀，不管是气质还是样貌都没得说。但古怪的是，正义对昨晚的记忆一概没有。他只记得进入交房殿后，由崔贵妃亲自宽衣解带，将其抱起之后，然后就没了。是的，没了。他的记忆直到抱起崔贵妃之后的一切事宜全都没了记忆。古怪的是，第二天他居然是睡到日上三竿才起床，在崔贵妃及其贴身宫女仙儿的照顾下穿衣离开。当时他离开时腿都是软的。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他居然没有一丝印象。若是崔贵妃有意害他的话，想到这里，正义当即对交房殿避如蛇蝎。崔贵妃、崔夏冰、崔家到底在搞什么？他心神一动，思绪立刻潜入了识海当中，望向了阴阳宝剑。阴阳宝剑镜面依旧平静如水，但其上却没有一道字迹。也就是说，昨晚他根本就没有与崔贵妃就寝，也并未双修，更别说凝聚先天纯阴之气了。昨天晚上他只是一个人睡到了大天亮。有古怪，
那道檀香味。他苦思冥想，想了很多，最终只能记起进入交房店时闻到的那股特殊的檀香味。当时只以为那是普通的檀香混杂了交房店的焦香味，但是如今一想，却是古怪。迷魂香还是蒙汗药之类的东西？崔贵妃要做什么？不想事情，但是又为了维持崔家的权势，不得不给我下药。还是说崔贵妃心有所属，或者其他秘密？郑义的眼神变得冰冷起来，若是以前的郑永帝，很有可能被蒙蔽过去。但是现在的郑义身负阴阳宝剑，是否和女子双修一看便知。崔贵妃此举实在是大逆不道。郑义正想呼唤刘承恩，但很快又想到了什么。不对劲，我与鸾儿闭合双修至今，武道修为可是一品劲武者，什么迷香、蒙汗药，居然连一品劲武者都能迷倒。若真有如此圣药的话，那岂不是说……郑义想了很快，当即做出了决断。暗影卫大殿昏暗的角落中，当即出现了2道弯腰恭敬的太监。唤2名机灵的女子过来。诺。很快2名宫女暗影卫迅速走了过来。暗影卫莫影莫环，见过陛下。莫影莫环。郑义单手敲打着桌面，最终还是做了决定。朕会知会内务府一声，将你2人送入交房殿崔贵妃处。你2人不许伤害崔贵妃，但是要将她每日的所作所为，吃了什么，做了什么，见了什么人，甚至是何时洗漱，何时睡觉，都要给朕记清楚，明白吗？诺。2女当即恭敬道，随即郑义摆摆手道：下去吧。诺。4人依次退下，而郑义则是长舒一口气，倒在了龙椅上。在没有调查清楚崔贵妃真实身份和目的时，他是不准备再去交房殿了。交房殿，郑义喃喃道：短时间内要想办法蒙蔽他，我初次宠幸于他正是蜜里调油的时候，万一今晚不去的话，被他发觉了的话。有了，承恩，奴婢在。大殿外，刘承恩快步小跑的进来，语气谄媚道：陛下有何吩咐？宣召肃陵进宫，另外准备出宫事宜。诺。啊，出宫。刘承恩很快反应了过来，陛下您要出宫？去一趟金皇鼎，见一见太乙道老祖宗，此事不必瞒着其他人。诺。刘承恩快步前去传旨，而郑义也是拿起了桌子上的奏折。既然不能留宿交房殿，那就想办法出宫。数日前他都准备前往金皇鼎去和太乙道老祖宗会晤，刚好能作为这次离宫的理由。也不知这太乙道老祖宗会给我什么惊喜。随意想着，他便望向了手中奏折。秦中大旱，赤地千里，寸草不生，百姓易子而食。长安府知府刘翔知情不报，隐瞒旱情，致使旱灾扩大，饿死3万余人。大旱，又是大旱。之前青州大旱，如今又是秦中大旱。糟了，我这该不会和明末一样碰到小冰河时期了吧？郑义当即翻到了内阁针对此事的处理方法。长安府知府刘翔斩立决，调任吏部郎中王文为长安府知府。至于对秦中的赈灾事宜，则是免税3年，从关中、蜀中等地调集粮食，用以赈灾。看着这幅奏折，郑义心里突然有了个想法，当即提笔写道：今年恩科一甲进士，半年后调任长安府官正，择其善者为官。一甲状元、榜眼、探3人身负才干，但一直留在翰林院也不是事，让他们提前官正为官，也是培养锻炼他们。就是不知道这3人会干出什么成绩。将这张奏折放到一旁，又查看起了其他奏折。梧州蝗灾，赈灾；江南水患，怒龙江南岸决堤36处，赈灾；云州瘟疫，怎么全是灾情？郑义心中一突，看来这大于天下果然不对劲。这时他又看到了另一张奏折，乃是南越郡龙翔军主官徐玄武上奏的奏折。徐玄武，徐穆君之子，徐青鸾之兄。打开一看，却是奏明南越郡有黑越族人联合了南赵国，侵入南越郡，请求支援的奏折。南赵国位于大虞南方的一个小国，30多年前，南越郡正是大虞和南赵国的边境地带，如今被大虞占据，这30年来一直发生摩擦。没想到居然和黑越族人联合起来了。翻到内阁处理办法，郑义也缓缓点了点头。教好白越族人，以其为锋，镇压黑越族人叛乱与南赵国入侵，同时调集周围郡兵支援龙翔军。郑义看着这张奏折，考虑了一下后，继续抬笔写道：以龙翔军为基础，于南越郡组建南越军区，徐玄武为军区将军，自行培训军队。此番决定乃是将南越郡视为边区，并且将南越郡留下来的龙翔军改造为与滨州边军一样的部队，
不同的是，将边军改为军区，更能加强对南越地区的统治。其他奏折林林总总也有许多问题，他有的改，有的并未更改。毕竟内阁那几人都为官数10年，一些管理国家的经验肯定比他要强。他所擅长的不过是用前世的经验来做出一些更合适的查漏补缺。不多时，刘承恩返回，背后还跟着赵素龄。启奏陛下，供奉殿金牌供奉赵素龄带到，请他进来。诺。很快，仙风道骨的赵素龄便大步走了进来。陛下，赵真人不知前往金黄鼎需要几日？赵素龄已经得知了正义的打算，当即道：回陛下，金黄鼎位于冀州南部，陛下教辇前往的话，大概需要7日时间。7天，一来一回差不多大半个月嘛，时间差不多。正义当机立断道：赵真人，朕今日就启程前往金黄鼎，请赵真人带路吧。赵素龄也惊讶道：陛下，这么快？择日不如撞日，就此时吧。诺。赵素龄退了下去。正义又道：承恩，启程吧。诺。刘承恩迟疑了一下，还是说道：陛下，刚刚永和宫派人来传，说是有要事要禀告陛下，祈求意见。永和宫？淑妃？正义皱眉道：他说了什么事吗？并无，只是说要事，等朕从金黄鼎回来后再说吧。诺。陛下离宫，正义虽然在催促，但是该有的仪仗队一点也不缺，林林总总上千人。而趁着这个时间，正义换回了隐藏在慈宁宫内的血月谷，同时将已经祭炼成熟的另一只血月谷送入了慈宁宫，就是那只凶残成性、喜好吞食同类的血月谷。其他嫔妃派来询问的宫女太监也被他打发了回去，也有不少大臣派人来询问。当得知正义是准备前往金黄鼎太医道，又有大量太医道弟子相随之后，当即退了回去。在正义离宫之前，就已经有不少快马信鸽飞速离开京城，飞向了冀州各部。沿路官员驻军势必要保证陛下安危。刚一出宫，正义还觉得有些新奇，不过看多了之后也就那样。因为是大队出行，是以随行的人员很多，禁军、锦衣卫，还有大量宫女、太监等等，队伍逶迤数里之长。除了宫中人之外，还有30余位太医道弟子随行。这些弟子全都是在军中、锦衣卫或者供奉院任职的弟子，1品禁武者2人，剩下的全都是2品、3品禁武者。再加上千余禁军，暗中随行的暗影卫，正义本人亦是1品禁武者，再加上足以威胁先天禁武者的数支血月谷。同行的还有新晋成为大内侍卫的陈洪秀、赵铁山2人，再加上先天禁的贤王爷随行，单纯的先天禁武者就有2人。更重要的是，前往冀州这一路上属于经济地区，治安条件很好，基本没有什么不长眼的人前来骚扰队伍。而且这么强大的实力，正义也实在想不通会有什么人会来刺杀他。陛下，家师真名为赵熙正，康乐2年入道，永昌17年为太医道掌教，建康27年卸任掌教，于金黄鼎闭关，至今已有97年。皇帝教辇上，正义特意换来了赵素龄，来为他介绍即将见面的这位老天师。第一句话就让正义无比震惊。正义暗自估算，这位赵熙正老天师居然传承4朝，活了将近160岁。160岁啊，妥妥的世外高人。哪怕是前世医疗条件、生活条件那么好，也没人能活160岁。更别说这个古代封建社会，除非此人真的身怀修真秘法。正义直接问道：老天师，你可知这位老天师是否真的身怀修真秘法？赵素龄摇头道：陛下，臣真的不知。我太医道确实有延年益寿之法，但大多是朝饮清露、修身养性之法，所谓的修真秘法，微臣并未接触过。不过老臣年轻时确实听同门提到过师尊所住金黄鼎有仙人飞舞、仙鹤飘摇，至于真假，老臣到现在也并未查明。仙人吗？正义闭目沉思，不管赵熙正手中有没有修真秘法，自己前往金黄鼎也不会损失什么。拜见一位活了160岁的先天禁武者，也算是不枉此行了。至于赵熙正是否发现自己真实身份，正义一点也不担心。原因很简单，以前的郑永帝也并未见过赵熙正。队伍前行，正义偶尔待在教辇之上休息，亦或者培育血月谷。如今的10只血月谷已经全部培育完毕，和那只母虫一般，凶厉残忍，能匹敌先天禁武者。兴致来了，纵马狂奔，好好领略古时候的大好河山，锦绣风光。一天一天过去，正义大部队很快便进入了冀州，接近了岱宗山。岱宗山大于5岳之一，其景巍峨雄奇，幽傲俊秀，无比雄伟。见此高山，正义便下令诸多禁军把守诸多路口，
亲自带人踏上了岱宗山上的太医道，前往金皇鼎。与此同时，南越郡龙翔军军营中，徐玄武看着手中的军令，满眼疑惑。帐中还有7、8幕僚，军官坐列。有人问道：“少将军，朝中有何军令？你们看吧。”徐玄武随意将手中军令递给了旁边幕僚，其他人也是轮换观看。组建军区？何为军区？让我们自行招兵。粮草军械呢？周围郡县郡兵，他们又有多少战力？几人议论纷纷，最终有一文士打扮男子起身道：“恭喜少将军，贺喜少将军。”哦，喜从何来？徐玄武望着此人，很快就想起了此人的身份。李文幽，原为唐王府中幕僚，唐王谋逆之后出本人外，其余7族、子族等被判诛9族，而此人却不知用了什么法子逃到了南越郡。在一次与白越族人冲突时被龙翔军救下，自投于龙翔军麾下，以其机敏毒辣之谋，很快受徐玄武赏识，添为徐玄武幕僚。李文幽道：“朝廷此举乃是效仿滨州边军所制，不过却是将权力下达军方，以少将军为主，组建护卫南越郡区域内的军部组织。而且此军令中言明少将军可以自行招兵，也就是说，我们手中有多少粮草，便可以招揽多少兵员。如此下去，龙翔军军力大涨，少将军也将成为朝廷重臣，至少也是封疆大吏，就如前朝周穆一般。想必此事也和淑妃娘娘有关，陛下宠爱淑妃娘娘，才会如此信任少将军您。”徐玄武眼神一亮，但又皱眉道：“军令中说明朝廷会派遣钦差大臣监察，如此。”呵呵呵。李文幽冷笑道：“钦差大臣又如何？南越郡距离京城极远，哪怕是快马狂奔，也许2月有余。天高皇帝远，我等。”说着，他突然停了下来，环视一圈，默然无语。徐玄武当即道：“先是请说，在场之人君是我之亲信，必不会有人传播出去。卑职想问，少将军志气如何？”哦。徐玄武眼神一动，道：“先生何意？若少将军只想做封疆大吏，替朝廷镇守边疆，那便按照军令中所说，以龙翔军为基础，招揽军民，组建军区，绞杀黑越族人和击退南诏国入侵。如此10余年之后，少将军便会如同徐穆军大将军那样，声威煊赫，为大禹立下滔天战功。然后……”说着，李文幽冷笑道：“飞鸟尽，良弓藏；狡兔死，走狗烹。”话音刚落，周围将士脸色全都微微一变。徐玄武眉头也是一皱，问道：“还有呢？”李文幽道：“若少将军再想进一步，位极人臣，甚至是想逐鹿中原。”大胆！话音还未落下，就有一人站了起来，抽出长刀直指李文幽。“少将军，此人妖言惑众，蛊惑少将军与朝廷之目，卑职这就将此人斩杀。”噗！话音还未落下，旁边一军官突然抽刀，一刀就从背后捅进了他的肚子。“老王，对不住了，老子实在不行待在南越郡这鬼地方了。大好河山，老子也想裂土封王。”哈哈哈！噗！鼓鼓，鲜血喷涌。这将士不可置信地看着周围同僚，随即怒视徐玄武，咬牙道：“徐玄武，你徐家满门忠烈，怎会做这大逆不道之事？”哼！徐玄武冷笑道：“满门忠烈，满门忠烈就该守在这南越不毛之地，数年不得动弹。满门忠烈就要乖乖等着10余年之后被皇帝以莫须有罪名诛杀。满门忠烈就要目视自己挚爱女人入宫为秀女。这种满门忠烈不要也罢。如今天下大乱，正是我等的好机会。叛贼，我杀了你！”他踉跄2步，最终还是无力挣扎，扑通一声栽倒在地，没了气息。周围军官、幕僚目视此人，眼神逐渐冰冷，无一人为其求情。徐玄武冷声道：“诸位，此人乃是朝廷插入我龙翔军探子，如今被诛，实在咎由自取。大禹不道，朝廷不公，天灾人祸不断，此哪天亡大禹？于是其路，天下共诛之。诸君若假以时日，玄武能平定天下，为天下之主，诸位均可封为王侯。”话音刚落，都是徐玄武心腹的几人纷纷拜倒在地。卑职领命，少将军天威。徐玄武满意道：“李先生，您可以继续说了。若想争霸天下的话，又如何？很简单。”李文幽淡声道：“养匪自重，黑越族人和南诏国不能不打，但又不能一竿子打完，要边打边养，从朝廷手中拿到所有能拿到的好处，再派人联络端妃，通过其让给皇帝越发信任我等，然后静待天时。”李文幽眼神阴森，语气也缓缓变了。卑职近些年来一直在搜集天下大事，如今天灾人祸不断，而朝廷苛捐杂税又极其繁多，哪怕朝廷因为剿灭杨玄素得了大量钱财，开始减免赋税，但是朝廷减朝廷的，下面收下面的，百姓依旧苦不堪言。如此下去，最多3年时间，天下必然大乱。届时便是我等的机会。呼，陛下离宫去了岱宗山金皇鼎，
又是为了求取仙道吗？交房殿，崔贵妃听着手下人来报，心里不由得安稳了许多。昨日以迷神香迷惑陛下，使其陷入沉睡，并未同房。即便如此，她还是在正义身侧照顾了许久。望着正义的脸庞，崔贵妃也是感慨良多。若非不是碰到师尊，此刻是她已然是陛下的宠妃了吧？可惜仙路崎岖，她只能独行。4年前，她被册封为贵妃，回乡省亲的时候，在半路上碰到了一位道姑。她轻松就迷晕了随行宫女、太监和侍卫，言明自己身负上品灵根，乃是如今绝灵之地最为优秀灵根，与她有师徒之情。随后便展现仙家秘法，自己大开眼界，同时也是心甘情愿拜其为师。道姑自称为玄机子，乃修真之人，为求大道云游天下。偶然碰到崔夏冰，见其为上品灵根后，主动收其为徒。而后崔夏冰便跟随玄机子修行，甚至将其带入皇宫入交房殿。可惜在教导了崔夏冰2年之后，玄机子便再次云游天下，寻找机缘。同时告诫崔夏冰，他这一门名为玄机门，所修功法则为素女阴煞功，只适合女子修炼，且修炼时不得破身，否则一身功法将会被完全破除。只有自身修为达到炼气3层时，才可交够。自此之后，修为便会迅速提升，也算是双修秘法之一。可惜师尊离去前曾言明，若是想依靠素女阴煞功双修的话，最好还是找男性修士。普通男子一旦利用素女阴煞功的话，短时间内会将其精力吸收，百害而无一利。唉，想到师尊离去前说的那些注意要求，崔贵妃不由得暗叹了一口气。3年修真，她的修为才在炼气2层，辜负了师尊的教导。但师尊也曾说过，1000年前天地大变，灵气溃散，仙路断绝。能在这绝灵之地以3年时间修至炼气2层，已经算是天才了。我身负修真秘法，陛下一直在求仙问道，我却因为师尊的教导无法说出口。崔夏冰苦恼道，而且陛下只是普通男子，若是与我双修素女阴煞功的话，势必会伤及龙体，这又该如何？娘娘。正在他苦恼时，萧儿走了进来。娘娘，陛下送来了好多东西，蜀锦、丝绸，还有玉佩、珍本古籍，您看，还有您最喜欢的蓝。崔夏冰勉强笑道，多谢陛下眷顾，萧儿将这些东西收下来吧。诺。萧儿喜滋滋的让手下人把陛下御赐的东西收起来，崔夏冰却是望向了他们背后。那里有2个太监和2个宫女站在一旁，他却并不认识。萧儿，那4人是何人？萧儿道，那是内务府新分配来的宫女太监，2个太监擅长养，这几盆兰就是他们种植的。奴婢小桌子、小凳子见过贵妃娘娘，起来吧。崔夏冰道，既然是内务府分配来的，你们2人以后就住在交房殿后面的园内，没有我的命令，不得来前殿，明白吗？诺。他又望向了这2个宫女，萧儿连忙解释道，娘娘，这2个宫女擅长调香，也是内务府特意为娘娘准备的呢。调香？崔夏冰想了下后道，也罢，让他们留下吧。你们叫什么名字？2个宫女连忙上前，先后开口道，回贵妃娘娘，奴婢彩云。回贵妃娘娘，奴婢彩月。见过贵妃娘娘，起来吧。崔贵妃想了下后道，我这人喜欢清静，你们只能在前殿活动，不得进入房间，明白吗？诺。好了，本宫罚了，你们下去吧。是，贵妃娘娘。众人鱼贯退下，崔夏冰又是愁眉苦脸，也不知如何面对陛下，最终只能是长叹一口气。唉，先修炼吧。阴阳玄素谋逆之事，我已经快1年时间没有修炼吧，趁着陛下外出，赶紧修炼。崔夏冰摇了摇头，来到了那是他特意打造的密室内，开始修炼。按照师尊说法，此事没有灵石，灵气稀薄，也只能依靠水磨功夫凝聚灵气，也不知我何年何月才能突破炼气3层啊！金黄鼎。正义在一干太医道弟子簇拥下，缓缓地走了上来。此刻大日刚刚从云海中升起，原本乳白色的蕴含在大日的照耀下，居然显露出了璀璨的金光。阳光之下，万物生机，云海翻滚，金光照耀，目力之极，就连空气中的水分都看得一清二楚。远望红日，骄阳映世，如此美景，正义也不由得看呆了。此事实乃仙境啊！一旁赵素林也是笑道：“陛下，大日初升，云海翻腾，此乃我岱宗山最著名奇观。若是陛下有意，可以在岱宗山多住几日，观赏美景。”果真，正义笑道：“那就多多叨扰太医道诸位了。”哪里，陛下至此，我太医道蓬荜生辉啊！一群人继续前走，
如今已经是寒冬腊月，但是金黄顶上却依旧翠绿一片，大都是松树、柏树、梅等等，还有更多正义根本叫不出名称的古树，端的是翠绿盈盈，让人流连忘返。最奇怪的是，此地居然还有10余只仙鹤在游走，时而低头吃食，时而展翅翱翔。金黄顶如同仙境，想必这位赵西正老天师亦是神仙中人。正义说着，周围几个太医道的人脸色却有些古怪。赵素玲也连忙在前面带路，陛下请，前面便是师尊闭关之地。拐过一道山路，正义的脸色微微一变，就连旁边的贤王爷也是奇怪道：“陛下，什么声音？”几人耳边仿佛传来了一阵轻微的咀嚼声，就好像什么动物在啃食食物一般。再走几步，眼前豁然开朗，大日初升，照耀天地。眼前则是一片开阔山谷，周围种植着大量银杏树，地面上也是厚厚一层银杏叶。阳光透过银杏叶落下，照耀在了一位身穿紫袍的白胡子老者。这白胡子老者发须皆白，但是面色却如同婴儿一般红润。此刻的他正在抓着一只鸡腿大口啃着，手上胡子上满是油腻和肉渣，旁边地上至少扔着7、8根鸡腿骨头，以及其他诸如烤乳猪、烤鸽等烧烤，大快朵颐。正义嘴角一抽道：“这就是真要见的赵西正老天师。”赵素玲也是捂了捂眼睛，不过还是无奈道：“陛下，这位便是微臣师尊。”师尊，他又连忙上前躬身道：“这位便是大禹当今陛下，还请师尊。”皇帝来了。赵西正猛地抬头，嘿嘿一笑，望向了正义，眼神仿佛有一道漩涡旋转，身形一晃，居然出现在了正义身前，出手如电，在他身上连点3下，速度之快，连旁边的贤王爷都没反应过来。呼！他大喊一声，声音还未落下，却见赵西正老天师以比之前更快的速度暴退了回去，耳边还传来了一阵阵刺耳的嗡鸣声。哎呀，陛下，老道是跟你闹着玩的，快把你这几只虫子收回去！哎呀！赵西正老天师不断大喊，众人这才发觉赵西正老天师身前居然飞舞着数只血红色的虫子，逼得他不断后退。在正义身前更是漂浮着一只婴孩拳头大小的血色飞虫，明显在指挥着这些异虫。正义这时也终于是反应了过来，连忙换回了血月骨。赵西正什么意思？第一次见面就要对自己动手，若非不是有血月骨守护。不过他也看出来了，这赵西正根本就不是这几只血月骨的对手。自己祭炼着10只血月骨，果然有大用。血月骨被召回，太医道的人全都是面色惊惧，下意识地跪倒在了地上。陛下饶命！陛下您没事吧？陛下！只有贤王爷护在了正义身前，脑海却在回忆刚刚从正义身前飞出来的那数只飞虫。他能感觉到，那些飞虫他也不是对手。正义长舒一口气道：“无事，都起来吧。赵老天师，你是何意？”这时他也感觉到了赵西正对他根本没有杀意，反问道：“你们下去吧。”赵西正摆摆手，随行而来的数位太医道弟子互视一眼，纷纷退下，就连赵素玲也是恭敬行礼，退了下去。皇叔，你也下去吧。贤王爷道：“陛下，微臣在这里还能保护你。”不用。正义摇头道：“朕想有赵西正老天师在此，无人能伤得了朕分毫。”嘿嘿嘿，那当然了。赵西正也是嘿嘿一笑道：“一位初入先天的武者，不错不错，看来大禹王室还没那么堕落。”贤王爷神情一暗，还是拱拱手退了下去。正义这才道：“赵老天师，有什么话可以现在说了吗？”他也算是看明白了，这赵老天师对他根本没有杀意，一切行为如同小孩子一般，老顽童罢了。赵西正摇头晃脑地走了过来，不过动作明显忌惮了数分。那几只血月骨可是对他也能造成威胁的。郑家的小皇帝，老道我呢听徒子徒孙说过，你要求先问到对吧？赵西正掏了掏耳朵，随口吹调道：“别求了，你没戏。”哦，这是为何？正义一点也不生气，奇怪道：“请赵老天师言明。”赵西正凑了过来，嘿嘿一笑道：“如果我说了，你能否把你炼好的红色虫子送我一只？绝灵之地啊，你居然能祭炼出如此奇虫，实在是匪夷所思。”正义眉头一皱，随即松开道：“血月骨可是朕耗费了大量财力和物力炼制成功的，你的筹码不够。”赵西正当即抓耳挠腮起来：“那怎么办啊？老道我拿什么跟你换？长春宫不行啊，你不是会吗？朝气紫霞宫也不行啊，你又练不了。哎呀，麻烦，不如把太医道掌教之位传给你吧。”正义嘴角一抽，他已经是大禹皇帝了，要太医道掌教之位有什么用？
赵老天师，你只需要告诉朕为何朕无法求仙问道，以及这绝灵之地的秘密，便可以从朕这里换一只血月虎。绝灵之地的秘密？赵西正奇怪道，以大禹皇室不是有记载吗？口口相传，你忘了？郑义心中一动，不过很快就反应了过来，父皇驾崩前已然病重，说话含糊不清，朕并未听清楚。如今从老天师这里获知，也算是做个验证。这样啊，没问题。赵西正嘿嘿一笑道，这可是老道我占了便宜啊。绝灵之地啊！赵西正随意找了块石头坐了下来，郑义也没有丝毫架子，坐在了另一块石头上。此举之后，赵西正眼神更是满意了。要提起此事，就要从1000多年前，不对，大概3800多年前说起。根据我太一道典籍记载，那段时间天降血雨，陨石崩溃，大地消散，灵气潮汐。赵西正娓娓道来，郑义也是用心聆听。时间逐渐度过，太阳也是来到了金黄鼎正中央。一番讲解之后，郑义也得知了何为绝灵之地。按照赵西正老天师所说，3800余年前，此地还是修真之地。修真者虽然不多，但也不少。随后天地大变，有流星坠于四地，天降血雨，而后便是灵气消散，最终再无灵气。原本繁荣昌盛的修真界也开始了大变。刚开始还感觉不到什么，但随着时间的推移，修真者修为无法寸进，灵草被消耗之后无法生长，灵石矿脉挖一颗少一颗。不过短短数百年时间，整个修真世界便随之崩溃。为了争夺仅剩的修真资源，无数宗门修士开始了厮杀争夺。到了最后，哪怕是一颗只有10年份的黄金，都会遭到元婴修士的抢夺。那段时间，修真界无比混乱，无数高门大派被无数散修联盟攻陷，就连被誉为修真圣地的神州大陆，也被无数高阶修士联手打碎，变成了数座大陆与数万座大小不一的岛屿。甚至于元婴修士也有可能因灵气消散，法力无法弥补，接连大战之下被炼气修士偷袭致死。又是1000年过后，修真者终于绝迹，不再出世，而凡人国家也随之诞生，组建了一个又一个皇朝，开始占据整个天下。原本纵横天下的修真者销声匿迹，数百年来都没有出世。一个又一个秘辛从赵西正口中说出，让郑义也是心潮澎湃，无法生自持。若是自己穿越至3800年前那修真盛世时，又该如何？不过有很大概率只会成为万魂幡中的一员罢。赵西正喝了一口美酒，又说道，累了。你们大禹王朝所占之地，以前是一个叫做伏游宗的山门，整个大禹王朝，甚至连南边的南诏国、山国和虞国，以前也是伏游宗的势力范围。我记得现在武林中可是有个叫伏游楼的杀手组织吧，那就是伏游楼残留修士组建的，目的就是为了刺杀你们这些皇帝。嘿嘿嘿。赵西正笑道，1000多年前啊，有上百个散修联盟和修士家族居然联起手来，趁着伏游楼高阶修士和山海宗修士大战重伤时，攻陷了伏游宗山门，灭了伏游宗。之后整个伏游宗以前的势力范围就被仅剩的10几个修士家族所占据，夺走了许多伏游宗的传承。可惜啊，几百年后还不是便宜了你们郑家和其他几个王婶。郑义心中一动，突然道，赵老天师，你可听闻过东云家族？东云家族？有啊。赵西正白了郑义一眼道，那不就是被你们郑家灭了的家族吗？当时东云家族只剩下了3位炼气初期的修士，被你郑家以人海战术淹死，这才创了大禹王朝。大禹立国300多年了，也不知道如今天下是何种地步。郑义也懒得搭理他，还在梳理着今天从赵西正口中所获得的情报。数息后，他突然又问道，刚刚赵老天师说朕求仙问道没戏，这又是为何？很简单啊。赵西正又是喝了一口美酒道，刚刚见面我就检查了你小子根据百战血煞刀练得不错，居然已踏入一品劲武者之列。这种武道天赋，除了你大禹开国皇帝郑明森外，没人有你的天赋强。不过嘛，你没灵根，是没办法修真的。灵根？郑义眉头一皱，道：何谓灵根？灵根啊，你就当成是武道天赋吧。没有灵根，无法感知和凝聚灵气，当然无法修真了。在赵西正的解释下，郑义很快就了解了灵根的特殊之处。凡人想要踏上修真之途，就必须要拥有灵根。其中以5行灵根金、木、水、火、土最为普遍，风、雷、冰、炎、光、暗、血等为异灵根。然而凡人当中与生俱来拥有灵根者万中无一。灵根资质又有下品、中品、上品、极品之分。5灵根者，其修为最高只为炼气后期，又被称之为伪灵根。4灵根者，仅有极小几率突破筑基期，是为下品灵根。而4灵根者，
也是修真世界数量最为庞大的群体。不管是宗门，还是家族，或者其他势力，值得他们培养的也只有3灵根及其以上。3灵根为中品灵根，双灵根为上品灵根。至于单属性，则被称之为极品灵根，也被称之为天灵根。天灵根修士对天地灵气感知极为出色，能在极短时间内突破瓶颈。只要修真之路没有什么意外，踏足元婴期也只是时间问题，甚至化神期也有极大几率冲击。可惜天灵根者数量极为稀少，哪怕以这个世界数以千万计修士计算，其中天灵根修士的数量也不过是2掌之数罢了。赵熙正刚刚亲自出手对正义做了检测，他并无灵根，与修真无缘。没有灵根，真的就不能修真吗？这句话他并没有问出口。正义没有根骨，无法修真。虽然有些遗憾，但他并未气馁。他有阴阳宝剑，有先天阴阳之气，哪怕无法修真，也能达到长生之境。就算是费千年万年，他就不信寻不得无灵根修真之法。而且阴阳宝剑还有许多秘密他并未完全挖掘出来，比如利用10道纯阴之气生下10位女孩之后会有什么效果，又比如利用纯阳之气诞下男子之后又会如何，这些都还等着他探寻。也许这其中就存在着无灵根也能让他修真的秘密。还有南越郡月蝉，南越郡白越族人献上了一位名为月蝉的女子，此女子身负修真天赋，这天赋也就是灵根。呼，他长舒一口气，心念一动，一颗血月骨就从衣袖爬了出来。一旁的赵熙正眼睛都直了，想要又不敢接近，只能眼巴巴地看着正义。正义道：赵老天师，最后一个问题，如果令朕满意的话，他就是你的了。好，你问，如今的修真界到底在哪里？正义郑重问道：修真之人又藏在哪里？修真界啊，在海外。赵熙正无所谓道：3000多年前，仙路断绝，一部分修士为了争夺最后资源，掀起杀劫，利用同道之力来弥补自身所消耗。毕竟死道友不死贫道嘛，嘿嘿嘿。另一部分嘛，则是带着门人弟子，或者是独自动身，前往遥远的无尽之海内，寻找拥有灵气的岛屿暂住。上千年的开发寻找，总算是让不少修士找到了灵气稀薄的小岛，居住了下来。虞国？不是，比虞国还远。赵熙正道：听说当年那群修士有飞行之法，也飞了3年之久，陛下还是别妄想前往修真界了。海外修真界都如此遥远，更别说这边了。不过嘛，据我所知，这些小岛周围环境特别差，灵气也是日益稀薄，高阶修士根本没几个，只靠着低阶修士维持。低阶修士在外连斗法都不敢，就怕法力消耗完了没有灵气补充。赵熙正扯了一根鸡腿道：海外群岛还好，有些人迹罕至的小岛上还会生存着些许灵草灵药，甚至有可能找到灵砂。但是大陆这边就不好说了，灵气稀薄，很少有修士存在的，就算是有，也大都躲在人迹罕至的名山大川深处，避世潜修。有的嘛，则是躲在先祖所立的阵法内，苟延残喘。老天师可认识火灵子浮游楼副楼主？当然认识。听素灵说，他参与叛逆，被陛下击退了。不错，此人修为几何？炼气后期，在如今的修真界也算是一方巨擘了。正义突然问道：赵老天师可是修士？这算是另一个问题。不算，就是有些好奇。正义随手将血月骨扔给了赵熙正，引得他手忙脚乱，连忙接住。老天师，这血月骨阵只有祭炼之法，并无控制之法，而且是以镇之精血所炼制。正义道：你得了他可得看好，否则被他跑了就不干我的事了。赵熙正拿出一件古怪的玉瓶，将其收了起来，随后满意道：小小灵虫，老道岂能让其跑了？老道我还是告诉你吧，老道我今年157岁，炼气后期。赵熙正唏嘘道：此生筑基无望。正义眼神一闪道：老天师何不下山相助朕？朕愿以国师之位相赠。赵熙正白了他一眼道：别，老道我还想多活几日呢。我道门一派最喜清静与逍遥，下山入世势必要沾染凡尘之气，于修行不利。小皇帝你还是找其他人吧。正义打折随赶上道：大老天师何不介绍几位修士入朝为官？朕想这么多年过去了，有不少修士应该已经厌烦了这种生活，不如来朕这里，朕保证其荣华富贵享之不尽，学成文武艺，或与帝王家。朕想修士在清高，他们也要吃喝拉撒，也要享受，只要是凡俗中有的，朕都能给，如何？这赵熙正迟疑了一下，还是摇头道：此事不妥，修士喜好不一，脾性不一，万一做了什么违法乱纪的事，伤到了陛下，那就请老天师介绍一些脾性温和、不善争斗之人。正义抓紧道：
只要老天师能介绍来一位，朕愿以血月谷相赠。普通血月谷吗？只要他有无限寿命，便能无限祭炼，费不了多大事。但若是能引来1、2位修士的话，那也算是好事。而且他要求的乃是脾性温和、心性良善、不善争斗之人，造成不了大麻烦。再说了，按照赵熙正所说，如今的大陆修真界全都是低阶修士，亮那火灵子已经是其中的佼佼者了，也会被徐慕君所败。如今他皇宫内可是有2位先天境武者，再加上5道纯阴之气的存在，后期势必会出现更多的先天境武者，比如说赵素玲、端妃徐青鸾，再加上火药之力，届时就算是火灵子亲至，也要让他吃不了兜着走。血月谷，赵老天师挠了挠脑袋道：“我要这么多血月谷干嘛？斗区吗？算了算了，我写信给几个老友问问吧。不过他们去不去，就不是老道我能控制的了。”正义当即道：“多谢老天师，此事不管成与否，朕都算是成了老天师的情。太一道有何要求，朕自会答应。算了，老道我还想安稳一段时间呢。”赵熙正摇摇头，拒绝了正义的好意。时间不早了，陛下下山去吧。正义起身拱手道：“如此就麻烦老天师了，朕这就告辞，别急着走吗？”老天师贼笑道：“你多住几日，让给我好好研究一下你的血月谷。此炼谷之术，我若是没猜错的话，应该是浮游宗的一项传承吧？不知陛下用了何种法子，居然在还未入先天时就将其祭炼成功。就是这虫子有些奇怪，老道我还从未见过。”虫子？正义当即道：“此虫乃是白月族人献上的月光谷。月光谷啊，怪不得南越郡那群越人以前可是专职为浮游宗弟子饲养灵虫的虫仆，族中也有不少好东西啊。”老天师道：“以利用精血祭炼月光谷，体质受损，气血稀薄，哪怕有珍稀药物弥补，也是虚不受补。这几日，老道我教你一些修身养性法子，也能助你恢复气血。”正义心中一动，当即道：“多谢老天师，既然如此，朕就在太一道多住几日吧。”随后几日，正义便留在了太一道，与赵熙正老天师论道。别看赵熙正老天师外表不正经，但是对于道之一途有着惊人的见解，尤其是对于修身养性之法更是擅长。甚至于赵熙正老天师连他自己修炼地功法朝气紫霞功都为正义稍微解释了一番。朝气紫霞功，真正的修真功法，每日寅时起身，趁大日东升那一刻，吸纳朝阳间一丝紫气入体，以精纯灵气涌动，继而炼化为法力，储存自身。可惜的是，按照赵熙正老爷子所说，如今哪怕是戴宗山上灵气也十分稀薄，他每日吸纳的紫气只能炼化一丝，聊胜于无。在戴宗山都如此，更别说其他地方了。俗世间很难有灵气产生，更别说被俗气最盛的京城，几乎没有一丝灵气，很少有修士前往居住。不过即便如此，正义还是目视着赵熙正写了3份书信，交给太一道弟子与锦衣卫5人一组，护送这3份书信前往了大隅各处。这3份书信便代表着3位修士的隐居之地。在这几日，正义还问了个问题：太一道内除了赵熙正外，还有没有其他修士？其他修士当然有了。赵熙正耸肩道：“老道我的朝气紫霞功怎么可能断了传承？早已在太一道内寻得了合适的弟子传了下去。至于是何人，正义却死活问不出来。无奈何之下，只能在居住了半月之后便打道回府。大部队顺着戴宗山下山之后，正义却是碰到了焦急等待了数日的锦衣卫。参见陛下。这锦衣卫神情十分紧张，见到正义之后当即跪倒在地。何事？回陛下。这名锦衣卫憋着气，一字一顿道：“燕王被刺客刺杀，轰了。”什么？正义心中惊讶，当即道：“以最快速度回宫。”诺，燕王死了，是陈连仓和小桂子做的。那岂不是说燕王真的有谋反之心？此事必须找陈连仓等人问个清楚。时间推回1月前，燕城，此乃燕王所住之地，亦是北境幽州住所。天色刚亮，燕城大门洞开，7道身影如鱼儿一般混入人群，潜入了幽州。他们手中的录影都没有任何问题，看直的城门官并未在意。7人入城之后，迅速在城北悦来客栈汇聚。卑职见过贵公公，见过丁大人。贵公公，小贵子。丁大人则是锦衣卫一位千户，名为丁昌，2品禁武者，与贵公公乃是旧相识，此次任务特意将其调任而来。多余的话咱家也不想多说，只要记住了，完成这次任务，你们就是咱家东厂的人了。荣华富贵，黄金美玉，漂亮女人儿，想要什么
咱家就给你们什么，明白吗？诺。卑职等一定尽心。4人跪下，当即表了忠心。很好，丁大人，剩下的事就交给你吧。贵公公拍了拍丁昌肩膀，丁昌当即直起了身子。诸位，此次任务便是调查燕王谋反一事。话音刚落，4人神情全是一变，但随即便是狂喜。藩王谋反，这可是大案，一旦确定，他们的奖赏绝对不少，荣华富贵唾手可得啊！当即兴奋道：“丁头，你吩咐吧，兄弟们都听你的。”对，丁头，兄弟们相信你。我们先做什么？丁昌满意的点点头，如此做也是为了在贵公公面前刷点好感和展现实力。听说陛下要组建东厂，权力极大，自己若是有机会的话，可干咳几声，当即道：“洞子，你去燕城粮铺、肉铺之类的地方转转，看看燕城的盐价、粮价和肉价有没有涨价。”知道了，丁头。小程，你去铁匠铺查查，看台铁器涨价没？没问题。燕王如果真的要反叛的话，势必要搜集粮草军械，这几样东西肯定会随着他们的收购而涨价。只需要查询这几个地方，就能从侧面查清燕王麾下有无大量物资流动的动向。陈峰，你在咱几个里面长得最俊俏，你去妓院查查。嘿嘿嘿。叫陈峰的小白脸嘿嘿一笑道：“丁头放心吧，兄弟我一定会将这事办得漂漂亮亮的。张超，你去查查城内的军马，有什么事情随时报告。行动。”诺。几人起身，依次对小柜子行礼，而后快步走了出去。而小柜子待几人离开后，也是回身恭敬道：“老祖宗，此事已经安排下去了，您看。”黑暗中，陈连仓的身影缓缓出现，眼神冷漠。干得不错，这几人也是精干之人。嘿嘿嘿，那可不，这几人都是小人精挑细选的，以后可是东厂骨干。陈连仓缓慢点头道：“先让他们调查清楚，剩下的事就交给咱家吧。”诺。几人都是锦衣卫中精干之人，很快便乔装打扮，隐姓埋名混入了燕城之内。燕城粮价、盐价、肉价、铁价等等，很容易就被他们查得清楚。而这几日，燕城也流传出了一个消息：燕城最大妓院千悦房中来了个土财主，一掷千金，包了千乐房3位头牌3日时间，撒下来1000两白银，不知现杀了多少人。3日后，几人再次回到了悦来客栈，神情都十分激动。洞子率先道：“丁头，2位公公，查清了，燕城粮价半年前还是400文一担，不过之后价格突然暴涨，700文、800文，如今已经涨到了1500文一担，足足翻了4倍。盐价更是如此，官盐300文一斤，不过却没有多少人买，私盐价格直接涨到了800文一斤，而且还都是质量最差的海盐。”丁昌点了点头：“小程，你呢？”小程也道：“丁头，没肉。没肉是什么意思？我走遍了燕城大小71条街道，居然没有见一个卖肉的。昨日早晨，我特意去北门蹲着，发现进城卖山货的山民、猎人全都被挡在了城外，所有猎到的肉全都被燕城守城军给买去了，肉类居然被消耗了如此之多。”小桂子也是惊讶道，连忙问道：“其他情报呢？”陈峰率先道：“回公公，小人这几日在千乐坊从几个头牌口中得知，这半年来他们接待了不少外来的士卒将军，听说还有一批行迹可疑的大汉，趴在他们身上就跟野狗见了肉一样，一晚上都在孤勇。一晚上，乱民必是乱民，只有这些整日见不到女人的泥腿子才会这么逛妓院。燕王居然和乱民勾结，不一定，也许是为了利用乱民。”这时张超也道：“丁头，2位公公，卑职这里也有发现。”“哦，什么发现？”“军营。”张超道：“小人打扮成收夜香的，发现城北30里地外的山谷内多出了30余座军营，至少5万余人。燕王果真要谋逆，这可是天大的情报啊！我等该如何？”“丁头，贵公公。”4人语气都急促起来，眼神火热。“贵公公，这……”丁头也害怕而又激动地望向小柜子。激动的是发现了藩王谋逆大案，害怕的却是这件事一旦被捅出去的话，那可是天大的案子。小柜子嘴里也有些发干，正想说些什么时，陈连仓却是站了起来：“你们几人查的已经够多的了，收拾行李，分拨出城，在城南15里外的老鸭岭等咱家。老祖宗，您这是？”陈连仓淡漠道：“我会亲自潜入燕王府查看，你们速速离开。明日午时，我自会前去找你们。若午时我还未到，你们就速速返回京城，明白吗？”“诺。”几人纷纷离开，乔装打扮，奋波走出燕城。而陈连仓却是趁着夜色潜入了燕王府。燕王府位于燕城城南，占地极大，殿宇成群，侍卫如雨。但即便如此，也拦不住身为先天境武者的陈连仓。
他身形在燕王府内游走，如同鬼魅一般，居然无一人发觉他的身形。燕王府内无先天劲武者，一品劲武者1、2、5、6位。燕王居然拉拢了6位一品劲武者，可惜啊！他身影迅速，很快便发现了燕王的身影，居然在和幕僚商议军队调遣与联络乱民之事。陈连仓并未冲动，而是趁着凌晨之后，趁燕王沉睡，悄悄潜入。燕明正身之后，一击毙命。整个燕王府今夜居然无一人知晓燕王被刺之事。做完这一切之后，陈连仓飘然出城，天色刚亮，便已然赶到了和小桂子、丁昌等人约好的老鸭岭处。老祖宗，公公！眼见陈连仓出现，几人连忙走了出来。陈连仓点头道：“无事，我已经拿到了燕王谋逆的证据了，返回京城吧。”诺！几人反身收拾行李，只有小桂子眼神有些奇怪。老祖宗，陛下的命令不是查明燕王谋逆之后就……噗！他话音还落下，就见陈连仓身影如鬼魅一般掠向了丁昌等人。鬼掌漫天，当即就将丁昌等人另爪在其中，惨叫几声，纷纷毙命。公公，为何？我等快逃！啊！几息之后，5人尽数被杀，只剩下了浑身巨震的小桂子。老祖宗，为何要杀他们？他们可是为陛下办事啊！燕王谋逆，却被陛下下令刺杀，此事一旦传出去，对陛下极为不利。陈连仓冷漠道：“为陛下着想，咱家只能送他们上路了。那我闭眼吧，咱家会用典力，不会让你感受到痛苦的。”不！小桂子突然嘶吼道：“我对陛下忠心耿耿，陛下是绝不会杀我的。”你说的不错，陛下并未下令杀了这几人。陈连仓毫不犹豫道：“杀你们是咱家的想法，看在你忠心于陛下的份上，咱家会好好照顾你的家人的，安心上路吧。”话音刚落，陈连仓便如鬼魅般飘了上来。不！噗！正永5年1月15日，新年在即。正永帝皇书，先皇4兄被刺客刺杀，轰于雁城王府内。是时，雁城连续7日所城宵禁，10万将士围城，捉拿反贼刺客。辛苦你了，陈老。京城乾坤殿，通过陈连仓的述说，郑义才了解了他们在雁城发生了这么多事。燕王果真要谋反，还好自己没有妇人之仁，直接以陈连仓等人为首，暗中刺杀燕王于雁城，干净利落，没有留下任何证据。此事虽然有些不光彩，但毕竟掩饰了燕王谋反的大事，保证了大禹的稳定，正义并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同。对了，陈老，小桂子他们呢？被奴婢杀了。什么？杀了？正义惊讶道：“为何？”小桂子此人对朕忠心耿耿，且是为朕办事。陛下，陈连仓恭敬道：“做大事者不拘小节，刺杀燕王之事干系重大，奴婢不得不小心。小桂子此行一共带去了5位锦衣卫，一旦消息泄露，恐怕对陛下不利。为陛下与大于天下着想，奴婢只能做此决定。陛下放心，奴婢做得很干净。小桂子等一干人等尸体早已被山野野兽吞食得一干二净。”数息之后，正义只能是长叹一声道：“事实至此，也只能如此了。传令下去，以衣冠冢厚礼安葬这几人，抚恤金着重发放，明白吗？”陈连仓心中一紧，当即道：“陛下，陈老前往燕的1月有余，可否查看到幽州民乱？回陛下，如今寒冬腊月，多数乱民都聚集在广安城、四平城、顺城等几个被占据的城市内休养生息，等待来年。”陈连仓道：“整个幽州只有雁城、渔阳城、临水城几个大城还在官兵手中，如今掌管幽州军马的是谁？公孙伯，此人乃幽州本地大族，兵马娴熟，手下更有6000龙马骑兵。此时正随徐牧军大将军于苍龙江与5国军马对峙。龙马骑兵，龙马乃是幽州出产的骏马，传闻体内有龙族血统，高7尺有余，且身负500斤，如履平地，日行千里，乃是极其罕见的良驹，身高2米多，能载重500斤的马匹。5国，又是5国。”正义眼神微微一眯，眼中杀意一闪而过。想要彻底平定民乱，就必须先将5国打出去，否则的话，徐牧军大军一直被5国牵制着，北疆6州的民乱何时才能解决？最主要的问题还是北疆各州藩镇割据，世家势大，大部分乱民都和这些人有着千丝万缕的关系。想要从京城调集重兵镇压乱民，不切实际。既然如此，只能宣斩亮。诺。陈连仓快步离开，半天后，风尘仆仆的斩亮出现在了正义身前。微臣斩亮叩见陛下，起来吧。正义微微抬手道：“朕问你，兵工厂如今产量如何？”斩亮神色兴奋道：“回陛下，
有御剑山庄3000余位熟练铁匠加入，兵工厂每日产量至少翻了10倍啊！如今兵工厂内存有霹雳雷23000余颗，红衣大炮72门，神火喷筒、毒龙神火喷筒3000余架。这些红衣大炮因为有御剑山庄冶金技术的提升，不管是威力还是坚固程度，都要远超之前。并且在工部同僚的努力下，我们终于研发出来了最新款的火绳枪。火绳枪研发成功了，正义眼神猛地一亮，他有前世经验，是以直接舍弃了火铳、鸟铳等方案，直接将火绳枪的方案交给了工部。数个月的研究，终于是让他们研究出来了一些东西。是的，陛下。展亮道，此火绳枪长约3尺，外直，内有管，由金属制成，内部贯通，底端封闭，一侧有曲杆，为通火之路。此枪射程约30丈，披甲尽碎，就连铁甲也能击破，实乃大战利器。好，正义当即道，诸君辛苦了，朕自有封赏。多谢陛下。如今乃是正永5年初至4月份之后，你兵工厂可研发出多少霹雳雷，多少红衣大炮？这展亮在心中默算，数息后道，回陛下，若原材料足够，3月后兵工厂可研制出霹雳雷10万发，红衣大炮200门，其余火器1万架左右。10万发霹雳雷吗？足够了。若是能在3月后交上这么多火器，工部左侍郎之位便是你的了。展亮当即激动地跪下，大声道：多谢陛下，多谢陛下，下去吧。诺，承恩，奴婢在。传陈洪秀、赵铁山。诺。很快，2位新晋大内侍卫先后走了进来。卑职陈洪秀、赵铁山见过陛下。平身吧。正义抬手道：朕这里有一个任务要交给2位爱卿，不知2位意下如何？陈洪秀当即道：陛下请吩咐，不管任何事，卑职都会尽心尽力完成。赵铁山也紧随其后，俺也一样。正义笑道：很简单的任务，并不是让你们去杀敌什么的，而是练兵。练兵？不错。正义点头道：朕私下设立了一座轻兵，名为神机营，其内都是军中精英，虽然只有100余人，但却配备了我大余朝最先进的火器，足以以一敌百。火器？那是什么？赵铁山一头雾水，而陈洪秀眼神却是一亮道：敢问陛下，那火器可是攻破御剑山庄之天雷？不错。正义继续道：朕有意将神机营交给你2人率领，不知你2人意下如何？陈洪秀当即跪地，大礼参拜道：多谢陛下信任，卑职必将尽忠尽责，为陛下肝脑涂地，死而后已。赵铁山也是挠了挠头，干脆也跪倒在地，大声道：陛下，俺也一样。哈哈哈。正义被赵铁山这憨厚的表情搞得哈哈大笑，道：神机营如今只有100余人，朕需要你们在3个月内将其扩充到3000人，并且要经受朕的特殊训练，以便于掌控火器，明白吗？诺。3000人是正义对神机营的初步计划，在前世不过是一个加强团的规模，但是在大余装备了先进火器的神机营却是所有军队的噩梦。哪怕面对3万人、30万人的冲锋，3000神机营也能将其完全抵挡。毕竟先进的火器对于普通军队来说实乃屠杀利器，哪怕是武者在面对火器围攻时也会陨落。就是不知道一品劲武者、宗师劲武者乃至先天劲武者会不会死。接下来几日，陈洪秀、赵铁山2人便以正义之命令开始在京城禁军、锦衣卫乃至京畿地区周围的冀州、幽州等郡兵中抽选合格士兵，组建神机营，继而开始训练掌控火器。而正义也是投身于神机营建设当中，将前世现代一些训练手段，比如最简单的军训方式、锻炼方式和3-3制战术等他所知道的一切现代军用知识，全都传授给了陈洪秀和赵铁山2人。陈洪秀虽然不甚明白，但还是努力的在学习和记忆，而赵铁山完全是放任自流了。这小子在见到霹雳雷和红衣大炮之后，震惊的无以复加，而后每天都混在神机营当中，熟悉火炮、火绳枪操作方式，直呼过瘾。最夸张的一次，他全身附带铠甲，于100丈开外以肉身硬抗红衣大炮。千钧一发之际连忙躲开，但也是被火炮气浪轰中摔了个狗吃屎，满身狼狈。红衣大炮，红衣大炮，这简直是仙家手段啊！事后赵铁山激动道：哪怕是我老赵挨上一炮，不死也残啊！正义大肆组建神机营，并且发展火炮的事情，还是隐瞒不住，流传了出去。但在陈连仓的暗中掌控下，火炮之秘并未大规模流传出去。一些想要调查的探子也被他轻松解决。有些大臣知道郑永帝建立了神机营和兵工厂，但是具体做什么却并不知晓。至于御剑山庄之事，都以为是仙家手段，以讹传讹罢了。东极市场还是建立起来了，以陈连仓为场都，笼罩整个大余的恐怖组织逐渐形成。不过如今他们最重要的任务
还是以保护兵工厂、杜绝其他势力探子查看为主。半月后，新年在即，却又有一件大事发生，让郑义不得不从神机营返回，举行大朝。正永5年2月1日，燕王三子郑元涛在未得到朝廷诏令情况下，居然杀死燕王世子郑元元与燕王二子郑元江，自立为燕王。其麾下居然聚集了超过10万大军，开始在幽州攻城略地，占据地盘。盘踞在周围大城中的乱民也开始汇合在郑元涛麾下，短时间内已经占据了幽州1/3城市。其一边在幽州攻城略地，一边又快马向朝廷献上将表，以为父报仇、守卫边境等之职，让朝廷承认其地位，请封燕王，并且恢复其诸侯之大权。在郑义看来，大禹的藩王制度其实和前世明朝差不多，藩王在各自封地并无军权和政权，甚至会被当地郡兵、常侍等挟制。幽州地处边境，与吴国、魏国接壤，是以藩王的权力稍大，有拱卫东北边疆之职，是以手上有些许军权。他没想到的是，让人刺杀了燕王，熄灭了燕王谋反之意。他3个儿子为了争权夺利，居然在幽州厮杀了起来，各起大军，互相攻伐。短短大半个月的时间，燕王三子胜出，杀死2位皇兄，自立为燕王。这个燕王可不是普通的藩王，而是真正的诸侯王。太和殿大朝会，诸多大臣已经吵翻了天，个个唾沫横飞，表达着自己的意见。有的主张尽起大军征伐，活捉燕王三子郑元涛。幽州自古都是大禹之地，而且距离京城极近，绝不能假他人之手。有的主张同意燕王三子要求，封其为燕王，让你带领军队与徐牧军联手抵挡5国大军。还有的人居然说要迁都，差点被诸多大臣唾沫给淹死。看着热闹如菜市场的朝堂，郑义也是无奈地摇了摇头。如今的大禹风雨飘摇，相比较于前世的大明，简直不要太相似。天灾人祸，世家大族，藩镇割据，还有外敌入侵。北疆有5国，南疆又有南诏国，再加上内部民乱，郑义仿佛已经能看到王朝末年的景象了。郑义相信，如今的大禹天下13州区域内，亦有大量隐藏起来的不安分子，只需要一个火星，整个大禹都会炸开。贪官污吏，世家大族，地主豪强，土地割据，藩王藩镇。大禹立国300多年，王朝末年该有的末日景象到处都有。燕王谋反不过是个影子罢了。不同的是，他并不是崇祯帝，大禹也不是大明。大禹有强大的武者，有隐藏起来的修仙之人，而他呢，也有阴阳宝剑，亦有被他看中的火器。只要给他一定时间，他就能平静战乱。不管是强力弹压，还是说放任自流，再造天地，300多年的发展，阶级矛盾实在是太大了，根本无法全部解决，只能是先乱起来，而后再平静下来。前世5000余年历史可不都是这样。封建私有制，土地分配不均，分久必合，合久必分，死上一批人，空出一片地方，才能再次迎来天下太平之日。足足一炷香之后，整个朝廷终于是平静了下来。郑义也揉了揉脑袋，道：“诸位爱卿，可否讨论出什么好办法了吗？”卢象卿当即起身道：“陛下，燕王三子郑元涛此举，实乃大不敬，亦是叛乱，微臣主战，调遣朝廷禁军，与冀州、徐州等地大军，剿灭伪燕叛军，不可。”卢象卿话音刚刚落下，就遭到了崔景浩的拒绝。他裂身而出，恭敬道：“陛下，燕城距离京城实在是太近了，若是我等主战，伪燕骑兵不出3日便可飞奔至京城之下，届时何人可挡，何人可战？是以微臣建议，先同意燕王三子之请求，封其为燕王。燕王被封之后，势必会感激朝廷，而后朝廷再命其拔军前往苍龙江，与徐大将军一同抵御5国入侵，此乃上上策。臣等附议。”崔景浩话音刚落，就有7、8位大臣站了出来，出声附和。随后又吵了起来。郑义感觉头有点大，都说3个女人一台戏，但特么的这群男的也不安稳，还是一群老头子。最主要的是党争。卢象卿代表的卢家以及崔景浩代表的崔家，终于是站在了对立面，为了各自的利益争权夺利起来。此举对国家不利，但却是郑义乐见其成的。说着说着，还特么动起手来，打的那是不可开交。郑义也懒得想了，饶有兴趣地看了起来。其中打得最兴奋的，当属吏部侍郎田文镜。
此人身处吏部，居然没有被杨逆谋逆一事波及，实乃奇迹。此时的他正抓着一个主和派的官员，一边打一边大骂着：“我塞你妈！韦燕谋逆，尔等居然还要承认其地位，将陛下置于何地？将大禹置于何地？我大禹百万雄师，岂可任凭韦燕在卧榻酣睡？”打着打着，田文镜脸上又被抓出了2道血痕，不过他还是怒声道：“陛下，万万不可同意韦燕请求啊！我塞你妈！踢老子下3路，老子弄死你！”正义忍俊不禁，终于大笑了起来。哈哈哈哈哈哈！快把诸位大臣分出来！一声令下，周围太监、侍卫连忙冲了上去，将打在一起的大臣分开了。不少人脸上都带着血痕，朝服散乱，怒视对方。地上还留着不知道谁的靴子，一片狼藉。正义拍了拍桌子，道：“好了，诸位爱卿，朕知道尔等都是忠君体国，不过朕已有打算。”他起身道：“我大禹以武立国，至今已有300余年，何曾向外地低过头？朕虽不才，但也要效仿先祖，寸土必争。从今日起，要将朕这句话传下去：有余一朝，不和亲，不割地，不赔款，不纳贡，不称臣，恪守天子守国门，君王死社稷之教导。凡有违背者，天人共诛之。”朝堂下诸多大臣中，震撼有之，激动有之，不屑有之，但最终都分列2旁，拱手道：“臣等遵旨。陈万年，微臣在。”陈万年原神机营统领。正义将陈洪秀、赵铁山2人调入神机营之后，此人便再次被调回禁军，成为禁军3大统领之一。整顿禁军，肃清城内，凡城内作奸犯科、探子谍营者，尽数抓获。一旦查明其身份者，斩立决，以保证京城之安危。诺。另外，派遣游击外出巡逻，时刻关注郾城韦燕军队动向。诺。召集冀州、荆州、豫州等地郡兵马娴熟者，重建禁军。正义要重组禁军，并且将禁军数量增加到10万人。卢象卿突然列出道：“陛下，是否召回徐大将军？有徐大将军坐镇，京城万无一失。”正义点头道：“此事徐大将军早已知晓，已然派遣一路军马向韦燕郾城进发，牵制齐军。如此甚好，陛下深谋远虑，吾等不及也。礼部尚书何在？微臣在。”孔祥思立刻站出，恭敬道：“替朕拟旨，发往韦燕郾城。”正义道：“告知郑元涛，此举天人共愤，责令其速速撤销王藩，解散军队，自此为民，前来京城听候发落，否则王氏必将踏破郾城，将其挫骨扬灰。”孔祥思立刻道：“我退朝。”大臣退去，正义也在诸多太监、宫女簇拥下，朝着乾坤殿行去。行至半路，他突然发现有个小太监一直朝着他这边张望，而且有些眼熟。暗影卫招招手，示意其过来，又示意其他太监、宫女远离。奴婢暗影卫暗合，见过陛下。何事？在交房殿做事的莫影娇上来一本册子，让奴婢务必亲自交给陛下。交房殿，正义心中一动，崔贵妃。拿上来。诺。一本记载了关于崔贵妃之事的册子被正义一把抓在了手上。崔贵妃，你到底有何秘密？郑元涛自立为燕王，此事不止朝堂上在激烈议论，就连民间也是有无数人在激烈的讨论着。破口大骂有之，义愤填膺有之，心怀敬佩有之，还有极少数人不知为何居然前往投效，只为了博一个前程。酒馆、茶馆、妓院等地方全都是议论此事之人。燕王自立，这可是大禹立国300余年来第一次发生的事啊！朝廷上那群老爷会有什么办法？还能有什么？不过是下旨斥责罢了。难道朝廷真的敢和韦燕开战？是，就凭禁军那群老爷，禁军都快废了。2年前杨逆谋逆，和御林军发生冲突，死的可都是禁军精锐啊！如今的禁军能战之士有个2-3千人就烧高香了。嘘，老爷们下朝了，有新消息，朝廷主战居然要召集京城周围4州郡兵组建禁军。不知道我能不能去干？我可是听说了呀，武举第4名那个田义光，如今可是禁军校尉，正在招兵呢。禁军校尉还真是一步登天啊！武举状元，如今可是滨州边军游击，手底下好几千人呢。武举榜眼探，听说如今是神机营统领，也在招兵，听说条件很苛刻，只要力气大、剑术特别强的。神机营那是干什么的？不知道啊，听说是直属陛下的亲军。招兵？怎么还在招兵？朝廷有这么多钱？嘘，你忘了，陛下将杨逆抄家，听说抄了好几亿2白银呢。我怎么听说抄了10多亿？格局小了。我邻居的姑母的哥哥的小妾的二叔的儿子在宫里当太监，听他说抄了100亿。哇！民间各色消息乱飞，流言繁多，几乎每一天都换一个说法。这其中有的是真实情报，有的却是被有心之人放出来的幌子。有郑永帝，有韦燕探子，也有其他势力的人，
几乎都齐聚京城，十分热闹。韦燕乃谋逆，我大于自该调集重兵，以雷霆之力将其剿灭。翰林院内，新任翰林编修王安石起身激动道，双手摇晃，仿佛在发泄自己的怒气一般。而在他旁边，则是新任翰林院修撰文举状元崔夏武、榜眼李子阳二人。他们三人同科一甲，同时入翰林院为官，有同窗之意，是以经常聚在一起商讨国家大事。今日韦燕自立一事传来，早已引起了无数同僚的热议，他们三人亦是如此。大量翰林院官员、博士聚在一起商议，散会之后，他们三人又是聚在一起。三人中，王安石虽出身寒门，但却早知民间疾苦，是以对韦燕自立一事深恶痛绝，一力主剿。而另外两人却有另外不同的看法。拿什么剿？崔夏昭摇头道：如今北方6州都有民乱，朝廷剿了2年都没有完全剿灭，如今又有韦燕自立，致使北方更乱，朝廷拿什么剿？晋军因杨逆谋逆一事，直到现在还没有恢复，靠云州郡兵还是其他郡兵？在我看来，朝廷还不如承认燕王之位，借燕王之手剿灭乱民，再前往苍龙江，与徐大将军一同抵御五国，此乃上策。承认韦燕为王。王安石皱眉道：如此一来，朝廷法理何在？若是承认燕王的话，那其他王爷又该如何？明王、亲王都已成年就藩，再加上陛下皇叔的晋王、陈王、蜀王、姜王等等，如果他们都要自立，朝廷又该如何？王安石咬牙道：尔等难道忘了，我大于立国初期乃诸王之乱，300余年前大于出力，开国皇帝郑明森分立诸王，拱卫京城。谁知他驾崩之后，诸王为了争权夺利，居然掀起叛乱，围困京师。还好当时有武王出世，灭诸王，驱外族，将整个大禹稳定了下来。自那之后起，郑武王立下王令，非正信者不得为王，且分封诸王无兵权、无政权，只有当地封地供养之权。而现在伪王郑元涛居然想以此来要挟朝廷，立他为诸侯王。若是由此开端，天下必将大乱。此乃权宜之计。崔夏昭长叹一口气道：只有靠燕王平定民乱之后，再将其王爵撤销，如此便可。如此天下必将大乱。王安石冷笑道：分封出去的王爵，又怎好意思收回？崔兄，你可实在是太天真了。崔夏昭硬着头皮道：王兄，如今燕王必定是陛下兄弟，只需……哼！王安石冷喝一声，摇头道：如此妥协，又将大于朝廷脸面置于何地？今日朝堂之上，听闻崔兄之祖父居然也主和，难道他不知道此事一旦施行，乃是我大于国难？大于已至如此为难之境，尔等居然还想着党争？王兄！崔夏昭怒声，却被一旁的李子阳拉住：二位长兄都别急，我等只是讨论此事罢了，又何须上升到党争之事？朝廷诸公都乃朝廷肱骨之臣，我们能看到的方面，他们又岂能看不到？我等如今只是个6、7品小官，若是终有一日，谁能成为那1、2品大员，甚至进入内阁议事，再有此事，还不是诸位说了算？三人当中，李子阳年纪最小，自小都有神童之称，而其人出身江南士族，家资颇丰，在朝中也有不少势力。他嘿嘿一笑，继续道：累了，朝中准备让我等3人前往长安郡观政，二位兄长可想好了去处？唉。崔夏昭摇了摇头道：长安郡大旱3年，听说境地十分凄惨，家父说过，我等3人前往长安郡观政乃陛下钦点，拒绝不得。若是我去的话，必选长安郡衙，以自身所学助长安郡赈灾，拯救万民于水火之中。长安郡衙，王安石眼神更是不屑：崔兄去那里，可否是看长安郡衙最为安全？你王兄！李子阳连忙拉住了王安石，道：小弟准备前往渭南县，听说此地有赤龙翻身、妖人出没之故，小弟准备去查一查。王安石想了下后道：我去延长郡。延长郡！二人惊讶，纷纷望向了王安石。延长郡，那可是雍州干旱情况最为严重的地方，传闻那里灾民百万，河流干涸，百姓易子而食，十分凄惨。隐约间已然有了明辨的情况。王安石起身，眼神无比明亮道：此乃吾之大愿，吾必将誓死而追。二人肃然起敬道：王兄大义。王安石回礼道：不过还好，陛下深明大义，已然拒绝了韦燕请求自立之提议，实乃我大于之幸。大于复兴，全赖陛下一人之身，吾若有机会，必定竭尽全力报效吾皇。二人纷纷起身道：我等亦是如此。深夜，崔府，崔景浩招来心腹管家，沉声道：将燕城送来的东西全都退了吧，记住，一个也不要留。管家当即道：是，老爷。可是那些东西……我说的话不起作用了吗？不是老爷，那些东西中有10根千年紫参，乃是滋补圣品，老爷您的身子骨。崔景浩迟疑了一下，还是摇头道：千年紫参罢了，千年紫参留下，其他东西统统送走。老夫在朝中已经为他们说过好话了，
这10根千年子餐便是报酬。陛下已经打定主意要战，老夫身为内阁辅臣，自该与陛下站在一起。是，老爷。管家离去，崔景浩也是摇了摇头，返回了大厅。大厅内亦有7、8位官员等候多时，都是朝中紧随崔家的3品官员。崔景浩招招手，示意所有人都坐下。丫鬟奉上茶水，当即就有人迫不及待地问道：“崔老，陛下如今主战，我等又该如何？”崔景浩闭目沉思道：“陛下已然拒绝韦燕，如今诸位要做的便是回去好好为接下来的大战做准备。”哎，又要打仗了。燕王三子郑元涛，他到底是怎么想的？居然自立为燕王，我现在都在怀疑燕王是不是被他给刺杀的。嘘，晋升，此事不可讨论。底下人议论纷纷，崔景浩则是淡漠道：“诸位，老夫知道韦燕早已向诸位府中送上了大笔钱财，听老夫一句劝，趁早退了吧。”话音刚落，地下沉默数分，终于有一人开口道：“叔公，我崔家主家与大片家产距离燕的极近，而且家中亦有不少弟子与燕的有着贸易往来，若是贸然退了，损失极大，不弱。”此人乃是崔家之人，官居3品言运转运司，权力虽不大，但却是个肥差。不若如何？这场仗打得越久，对我等生意越好，不管是韦燕还是朝廷，只要能拖下去。崔景浩闭目沉思，其他人也不敢打扰。盏茶时间后，他终于睁开双目道：“陛下厉兵秣马，韦燕又势在必得，开春之后必会有场大战。3个月，老夫最多撑3个月，让手下人迅速将手上生意做完。届时不管是陛下大胜，还是韦燕自立，我崔家都有好处可拿，明白吗？”是，还是叔公想的周到。崔景浩又是摇摇头道：“陛下如此，穷兵黩武，天下大乱将至矣。冰儿也不知为何贵为贵妃，直至现在腹中居然无一儿半女。若是冰儿能为陛下诞下皇子的话。”大厅内众人议论纷纷，而在大厅外漆黑的角落，正有一家丁打扮的平凡青年贴近纸窗前仔细倾听。待诸多官员离开后，他又仔细记清楚几位官员的样貌，随后偷偷地回到了自己住处。从火炕底下拿出特制的纸张和墨水，家丁快速在上面写道：“正永5年2月6日，有盐运转运司崔光庭、光禄寺卿于崔景浩大人家中密谋。”写完之后，便将其藏于领口内。第2日告假外出，将写好的密信放于城隍庙内土地爷神像背面。不多时，就有要饭的乞丐来到此地，趁人不注意时，将这张密信拿走，又送到了某处隐秘之地。这封密信兜兜转转，最终流入到了城南一处景哀皇宫的机构。锦衣卫，锦衣卫组建2年时间，早已将城中诸多6品以上大员府中尽数见识，尤其是2品以上大员，一府中至少有3、4个锦衣卫的摊子。这些官员晚上睡在哪个小妾房中，吃的什么饭，乃至穿的什么亵衣，锦衣卫都一清二楚。之所以还未动他们，完全是因为还没到时机。而就在今夜，乾坤殿内，郑义正查看着手中的小册子。这是他离开京城前往金皇鼎之后，2位暗影卫监视崔贵妃一举一动而汇集而来的情报。郑义翻起来查看，眼神逐渐从平静转移到了奇怪，又从奇怪转移到了猜测，最终则是变成了疑惑。正永4年11月21日，崔贵妃于寅时洗漱，前往交房殿外静坐，午时用餐，戌时就寝。正永4年11月22日，崔贵妃于寅时洗漱，前往交房殿外静坐，辰时看书练字，戌时就寝。正永4年11月28日，崔贵妃于寅时洗漱，前往交房殿外静坐，辰时看书练字，午时用餐，戌时就寝。看着这些记录，郑义眉头皱成了个川字。这些流水账式的内容就是崔贵妃的一天，也太规律了吧。寅时洗漱，随后交房殿外静坐，之后辰时看书练字，不愧是书香门第人家。不对。郑义眼神突然移动，仔细查看记录，基本上都是凌晨4、5点起床静坐，但吃饭呢，他一天只吃1顿，而且还是隔4、5天才吃1顿，怎么回事？这些记录的内容中，崔贵妃大多数时间都是在静坐、看书、练字，偶尔前往御园等地散步。但是人最主要的吃饭仪式次数十分稀少，基本上4、5天才吃1次，而且吃的都很简单。郑义知道，不管是低频武者还是高频武者，都必须通过进食来保证自身精力旺盛，气血充盈。有的武者1顿饭甚至能吃下20斤牛肉。只有吃得好，才能将食物中的精华转化为自身气血和精力。而这崔贵妃并不是武者，她确实不用吃太多的东西，但也不能吃这么少吧？这么少，人早都饿死了。除非
辟谷。正义想起了什么，只有传说中的修仙之人才不需要经常食用凡俗食物，只需吐纳天地灵气便可。像赵西正老天师那样闭关数年，甚至不需要一口吃食。他破关而出吃东西，不过是为了满足自己的口腹之欲罢了。而且他还有辟谷丹，服食一颗颗保证7日不饿。难道说崔贵妃也是一位修真者，利用辟谷丹或者其他方法才能做到4、5日只吃一顿饭？还有那晚我莫名其妙的睡着，也是他搞的鬼，利用修真之物让我昏睡了过去。到现在正义只能如此猜测。还好他对我并没有恶意，否则那晚我都会出事了。崔贵妃是修士，这件事对于正义来说无疑是个天大的消息。至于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就看崔贵妃的目的了。不过现在看来还不算是坏消息。崔贵妃她是修士，藏在宫中有什么秘密？大隐隐于市？不对。正义皱眉道，按照赵西正老爷子来说，后宫地处凡俗，灵气稀薄，根本无法供给修士修炼。不对，我的纯阴之气，陈镰仓贤王爷都能依靠纯阴之气突破至先天境，他身为修士怎么可能察觉不到？除非……正义喃喃道，崔贵妃这个修士身份是个厨，也就是个菜鸟，他也是意外获得修真传承，又因为贵妃的身份才不得不待在后宫，而且他入宫已有4年了，一切表现得很正常，没有一点修饰的模样，深居简出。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一切都说得通了。正义长舒一口气，他寻仙2年一无所获，没想到自己身边居然藏着一位修真者。崔贵妃，首先确定的，他不会谋害于我，是想与我和平相处吗？还是说舍不得凡俗中的荣华富贵？正义心中已经慢慢有了对崔贵妃的处理方式。一个菜鸟修真者而已，其实力最多也是和陈镰仓等人相持平，而且对自己也没有恶意。这种人完全可以逐渐接触。他的身份毕竟是贵妃，皇帝的妃子。不行，还是有可能出事，我得先提升我的实力。正义当即道，我若是进阶为先天境强者的话，再有陈镰仓在侧，还有10只血月谷，也不用惧怕崔贵妃。选秀，利用选秀秀女提升自身实力。正义眼神明亮道，看来得催一催内务府了，选个秀怎么这么难？年后便大封后宫，让秀女进宫。也不知道这批秀女中有没有令朕满意的女子。百门朱婉婉，慈航安晴清轩，南岳月禅，还有太医道出身的那位女官。数日前交房殿，本宫这是突破瓶颈了。特意被空出来的坛高台上，崔贵妃缓缓地睁开了双眼，满眼的不可置信。在她身上有稀薄的灵气波动，如湖水波浪一般，缓缓地朝着周围荡漾。她很快反应了过来，连忙收敛心神，将这些来之不易的灵气吸收了进来，随后又赶紧闭目调息，稳固修为。直至2个时辰之后，她才缓缓地松了口气，站了起来。这股气息果然突破了，太好了！到底什么情况？崔贵妃苦思冥想，没用破阶丹，也没用聚灵阵法，更没有师尊提到过的灵眼灵拳，我这是怎么回事？天赋异禀，本宫果然是天才。师尊曾说过，凡人拥有灵根者万中无一，我可是拥有双灵根修士，哪怕是在修真时代，也是所有宗门都求之不得的弟子啊！这个好消息一定要告诉师尊。可是师尊到底跑哪去了？崔贵妃朝着寝宫走去，心里却不断的在想着什么。师尊说是前往东海之滨为我寻找灵砂还有法器，这都3年了还没回来，不会出什么事了吧？可惜师尊临走前只留下了3道小法术法诀，让我进阶炼气3层之后才可修炼。如今我已经是炼气3层了，可以修炼师尊留下来的法术法诀了，也不知道和先天境强者相比有何区别。崔贵妃神情无比兴奋，随即眼神又是一暗。炼气3层可以侍候陛下了，要不要去找进士房挂上牌子？皇命不可违，上次利用迷神香迷倒陛下，若是让陛下知晓的话，我崔家可就大难临头了。算了，一切还是等师尊回来再说，先让御膳房做点好吃的吧。辟谷丹虽然能让我几天不吃饭，但一点味道也没有。就在这时，他眼角突然看见不远处有道身影晃过，连忙道：“谁在那里？”一个宫女连忙跪倒在地，恭敬道：“回贵妃娘娘，奴婢莫影。”莫影。崔贵妃奇怪道：“你在这做什么？”奴婢听从小凳子公公的话，来此地挖一些特意种植兰的泥土，不知贵妃娘娘在这，还望贵妃娘娘恕罪。种植兰的泥土，崔贵妃一眼就看见了放在一旁的小桶泥土和小铲子，当即点头道：“既然挖完了，就速速回去吧。”诺。莫影赶紧站了起来，缓缓退去。记住，下不为例，以后没本宫的命令，不能进入此地。遵命。莫影又连忙恭敬行礼，快速退了出去。不多时，崔贵妃唤来了萧儿，皱眉问道：“本宫不是让你守在坛门口吗？
怎么会放墨引进来？忘了本宫的话了。萧儿神色也有些奇怪，不过还是开口道：回娘娘，奴婢没看见墨影啊。啊，对了，昨晚奴婢好像吃坏肚子了，刚刚去了太医院求了一份汤药，可能那回墨影刚刚来了吧。娘娘，墨影进来做什么？没什么，说是来挖一些种植兰的泥土。崔贵妃摇头道：以后注意，没有本宫的命令，任何人都不能进入此地，明白吗？是，娘娘。咸福宫今夜由端妃侍寝，一番活动之后，端妃便再也不动了。陛下。徐青鸾美目连连，搂着正义的胳膊道：臣妾不堪征伐，还望陛下恕罪。没事，朕也刚好有些口渴了。正义道，拿起桌子上的茶水抿了一口。陛下，让剑宇进来吧，他也等了好久。不必，朕想和你说些悄悄话。正义摇了摇头，随即问道：鸾儿，和你父亲还有书信往来吗？还有不少。徐青鸾低声道：父亲说与五国战事依旧十分焦灼，他也没有必胜的把握。正义点点头，每月从徐慕君那里发送来的战报他也一直关注。徐慕君伤势虽然已好，但是面对五国大军以及阴山老祖，还是没有必胜的把握。再加上北方6州民乱沸腾，粮草运输不易，他现在只能依靠苍龙城为根，勉强阻挡五国大军而已。而上个月的战报显示，五国大家已经开始奋兵，朝着苍龙城周围城市散去，想要攻略其他城市，将苍龙城视为一座孤城。面对此种情景，徐慕君也不得不奋兵驻守，以抵御五国大军。对了，陛下，徐青鸾突然道：要不让玄武带军去支援我父亲吧？玄武麾下还有2万龙翔军，再加上其他兵马，足以凑齐10万大军。徐玄武，徐慕君之子，徐青鸾之兄，其人早已是一品劲武者，如今也许已经突破至了宗师境，而且从少年时期开始就一直追随徐慕君南征北战，兵马娴熟，也是一位纵横沙场的大将。正义摇了摇头道：朕也有此想法，不过南越郡也不太平，南赵国联合黑越族人大举入侵，徐玄武动不得，陛下不必为此忧心。徐青鸾伸出嫩如细葱般的胳膊，用小手按摩着正义的脑袋道：父亲还说了，您上次派遣去的那位崔夏武将军也是一位猛将，刚到滨州就突袭了为五国大军运送粮草的辎重队，杀敌2000余人，焚烧了大部粮草，致使五国大军损失惨重。父亲可是对此人大加赞赏的。崔夏武，正义喃喃道，想起了数月前封赏的这位武状元，不愧是崔家的人，哪怕只是崔家分支也如此优秀。不过通过锦衣卫调查，此人与崔家关系紧张，曾言明此生不再做崔家之人，是个可造之才。徐青鸾乖巧的并未插嘴，陛下在考虑人事任免，而且还是崔家之人的时候，他不管说什么都不合适。陛下想告诉他，他就听；不想告诉他的话，他当然不会说话。沉默数息后，徐青鸾又道：陛下，此番秀女已经入宫，有礼部派人教导皇家礼仪已经结束，您看什么时候带他们入宫？怎么，爱妃不吃醋？徐青鸾撇嘴道：宫中女子这么多，臣妾若个个都吃醋的话，那臣妾的咸福宫岂不是都是酸味？正义大笑道：那爱妃觉得什么时候入宫如何？臣妾原本定的是上元节之后，陛下您看如何？如今我大于战事在即，臣妾的意思是不用大张旗鼓举行仪式，只需要陛下于御园内接见秀女，按照陛下您的喜好挑选留任，再赐予封号及宫殿，不知如此安排可好？那就一切按照爱妃之意。正义又搂了搂徐青鸾，对了，这次选秀有多少人？徐青鸾如数家珍道：回陛下，此届秀女通报全国13州，共选出5000余位品行端正、面貌秀丽者入京，经过3轮考核，如今只剩下了532人入宫，由礼部教导皇家礼仪。这其中有300余人都是从各级官员家眷中挑选出来的官员之女，100余人则是由各州官员推举出来品质高尚者，再有50余人出自各级武官之女。说到这里，徐青鸾则是做起身，用亵衣盖住娇躯道：陛下之前心心念念江湖女子只有17人，其中1品劲武者4人，2品劲武者6人，3品劲武者7人。陛下真的想让这些江湖女子入宫为妃？正义问道：有何不可？徐青鸾摇头道：陛下，太后之前曾说过，江湖女子多情也多怨，万一她们在宫中惹是生非，该如何处置？此事朕也有所考虑。正义道：所以挑选的都是与朝廷紧密相连、有共同利益的宗门，比如太医道、慈航庵等等，也就是江湖中人所说的名门正派。这些名门正派女子身负皇恩与师恩，一身荣辱干系到宗门兴衰，是不会对朕不利的。既然如此，那就只能听从陛下之命了。徐青鸾只能无奈道：对了，陛下，太后这段时间身体不好，一直在请太医治疗。选秀女当日，太后是否前往御园？正义心中一动，如今已经是寒冬腊月，就算是大殿内也能感觉到丝丝寒意。上元节之后，乍暖还寒，天气虽然转暖，但也十分寒冷。既然如此，那就更需要了。此事乃是太后所定，
当然要请他了。正义道：明日朕就去太后慈宁宫请安，一切遵从陛下之命。徐青鸾脸蛋儿突然红了起来，一把抓住正义的大手，哀求道：陛下，臣妾是真的不行了。剑宇，快进来，来了娘娘。门外传来剑宇疑惑的声音，正义也不由得食指大动，下意识地望向了门外。陛下，徐青鸾凑了过来，吐气如兰道：剑宇可是陛下钦定的贵人，其他秀女臣妾不管，不过陛下您可千万不要忘了剑宇哦。正义当即道：放心吧，爱妃，朕岂能做那负心之人？明日朕就赐剑宇贵人位分，未与贵人就住在朕想想咸福宫。徐青鸾连忙道：臣妾与剑宇情如姐妹，而且咸福宫还有好多空位，剑宇住下臣妾也不觉得冷清吗？正义心中一动，刮了一下他的穷鼻道：过几日朕为你搞几个小玩意儿，省得你们在宫里闲着。女人就不能闲着，一旦闲着就容易出事。身为嫔妃，当然不可能随意出宫。既然如此，那就搞几个小玩意儿，让他们自己玩耍，省得到时候在宫里玩起了宫斗。吱啊一声，房间门被人推开，剑宇高挑的身形走了进来，脸蛋通红，脑袋都快挨到熊上了，一点也没有平日里的英姿飒爽。陛下，娘娘，不知唤剑宇有何要事？徐青鸾捂着胸口想要起身，却被正义一拉拦住。啊，剑宇，快叩谢陛下，陛下封你为宇贵人。剑宇连忙跪下道：奴婢跪谢陛下天恩，奴婢一定会好好照顾陛下和娘娘的。还说什么奴婢？以后要自称为臣妾，明白吗？臣妾领命。今夜你就留宿这里吧。剑宇，带陛下去你房中。正义一拉住徐青鸾，又用眼神示意剑宇过来。鸾儿这什么急？今夜夜长，一起留下吧。呀！第二天一大早，正义便坐着轿辇前往慈宁宫向太后请安，同时说明上元节之后于御园挑选秀女之事。当然了，正义的真正目的还是想看看太后如今如何了。月前他在前往岱宗山金皇鼎前，曾经留下一只血月骨于慈宁宫。太后为卢家利益，居然想到狸猫换太子来欺骗正义，保证卢家权力的时候，还想谋夺大位。此事是正义绝不能忍受的。为此，太后自封于雨台礼佛，说是自封，但暗中已经被正义所软禁。同时，身为苦主之一的皇后卢灵儿，正义也不知道她是真的不知道还是假的不知道。但不管如何，连同卢灵儿一起也被软禁在了坤宁宫。没想到的是，他居然暗中说动贤王爷，想要获得自由，放他出来，继续在宫中搞风搞雨。这是正义绝不能忍受的。你不想体面，那朕就给你体面。当然了，太后不能突然暴毙，难免会出现什么意外，只需要利用血月谷逐渐吸收他的精力，并长年累月让其陷入心悸、昏睡乃至重病之下。如此慢慢几个月之后，就能顺理成章的重病而亡。如此操作，任何人都察觉不出问题。还有，血月谷身为灵虫，行踪隐秘，哪怕是先天境强者都很难发现他们的存在。就算世贤王爷亲自去向陛下请安，也绝不会察觉。现在正要做的便是慢慢等候。想到这里，他再次闭上了眼睛，心神沉入脑海，望向了阴阳宝剑。果不其然，一行行字迹出现在了镜面上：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9；吸收阴之气，百战血煞刀，内力加100；吸收阴之气，根骨增强。剑宇果然也修行了百战血煞刀。徐青鸾和剑宇二人一同侍请正义，会使得他的百战血煞刀内力飞速增长。心念一动，又是一行字迹出现：命主正义，天赋阴阳，寿命2582，功法白莲轮回降世神功，第2层7651000，百战血煞刀第3层556841000000，综合实力1品，先天灵气进度1阶5%。之前他为了培育那10只血月谷，共消耗50点精血，如今得了剑宇19点寿命，总寿命再次来到了82岁。教念很快来到了慈宁宫，宫外太监一见到正义，连忙小跑了过来。奴婢见过陛下，去通传母后，就说朕向他来请安了。两个太监犹豫了一下后说道：陛下，太后娘娘还在昏睡，还请陛下稍等。还在昏睡？正义皱眉道：阿蛋，母后身体抱恙，为何无人通报朕？让开，朕要亲自去看看母后。一脚踢开挡路的太监，正义带着人就闯进了慈宁宫。叩见陛下，叩见陛下，叩见陛下！一行来的路上，到处都是太监，
宫女。一看到正义身影，当即连忙跪下，神情激动而又慌乱。正义眉头一皱，这些太监宫女为何如此慌乱？难道说有其他人？想到如此，他速度更快。一品禁武者，哪怕他没有特意修行过轻功，速度也要超过这群太监宫女无数倍。待来到慈宁宫寝宫之后，却见太后寝宫房门紧闭，门口2个小太监连忙跪下。刚想出声，却被正义伸手阻拦。他走进寝宫房门，仔细倾听，却听见房间内有低声呼喝声，还有2个人的声音。其中一人赫然是太后，至于另外一人，声音却有些沙哑，还带着一股奇怪的韵味。居士，哀家这病真的会好吗？太后娘娘，请放心，您不过是受梦魇困扰，只需被本尊为您祈福，灭除梦魇，便可恢复。随即这道声音又响了起来。太后娘娘可知在梦中看到了什么？梦中看见太后喃喃道：哀家好像看到了虫子，还多虫子。对，血色十分狰狞的虫子，还有王贵妃、丽妃他们不是哀家杀的，为何要纠缠哀家？太后娘娘不必激动，本尊已经开坛做法了，只需7日时间，便可彻底扫清梦魇，还太后娘娘您一个安全。砰！听到这里，正义再也听不下去了，一脚就将房门给踹开。巨力袭来，寝宫大门虽然在里面锁住，但还是被正义一脚给踹开，木渣碎屑随处乱飞。而房间内的2人也是惊愕回头，根本不敢相信有谁敢在慈宁宫内撒亚。皇帝看清来人之后，太后当即慌乱道：你怎么来了？哀家没事。正义眼神冰冷，淡漠道：朕来给母后请安，没想到居然见到母后在施行巫蛊之术。果然。随即又望向了另一人，居然是一位身着五彩服饰，头戴高冠，脸上涂抹着黑红2色的祭祀。在他身侧还恭敬站着2位相似打扮的童子，眼神慌乱。此人眼见被正义发现，却丝毫不乱，反而是单手行礼道：方外之人寨方见过陛下。太后也稳定了心神，连忙道：皇帝，这位是寨方大师，十分有本领，哀家的病就是在他的治疗下越来越好了。对了，皇帝，你不是一直在搜寻奇人异事，想要寻仙吗？这位寨方大师就掌握着仙家法术啊。哦，仙家法术？正义神情一动道，上下打量着眼前此人，不过神情中的疑惑却是越来越重。仙家法术是这种样子，亦或者是巫术？还有，此人的名字为何如此熟悉？巫蛊。正义当即道：朕对大师你的仙家法术道真有几分兴趣，若真是如此的话，那么朕就饶了你大不敬之罪，而且还能赐你一场荣华富贵。多谢陛下。寨方起身道：陛下，草民最善养生之术与御史灵虫之术，且看。话音刚落，寨方一拍腰间葫芦，就看见一只白青色的小虫子爬了出来，身上分泌出一丝粘液，空气中当即出现了一丝异香。此乃幽香蛊，可散发幽香，且有药用之效，将其置于身上，可使得自身3丈之内充满幽香，还能强身健体。它又是一抖，又有一只整体黑红色的虫子爬了出来，如同甲壳一般。陛下请看，此乃狂暴蛊，将其服下，可使得武者在短时间内爆发出3倍力量，对1品境之下的武者都有效用。寨方道：服下此指狂暴蛊，1品境武者都可在短时间内对付宗师境武者。话音刚落，正义的眼神终于是动了。狂暴蛊增强1品境武者3倍力量，若是此蛊能在大鱼军中传播开来的话。又有一只虫子爬了出来，形如小蛇，速度极快。此乃长寿蛊，所谓长寿蛊，便是可增强人之寿命。寨方语气突然变得蛊惑道：服用1只长寿蛊，便可增添1年寿命；10只长寿蛊，便是10年寿命，增强寿命。这下子正义眼神更亮了，能增加寿命？真的假的？此虫真可增加寿命？一旁的太后低声问道，眼神渴望。千真万确。寨方继续道：本真人偶获仙家秘法，以特殊手段炼制出长寿蛊，共13只。蛊乃天地之精，只有这世间身份最珍贵之人才有福享用。此虫便是本真人特意为陛下与太后准备的长寿蛊。正义问道：朕如何得知你这长寿蛊是真是假？若是害人的蛊虫，陛下岂可怀疑本真人？寨方反而气呼呼道：本真人身负仙法，此乃天定，陛下还请。正义也懒得和他纠缠了，当即道：来人，在！4位大内侍卫冲了进来，这4人都是由陈红秀、赵铁山2人特意挑选出来的同僚，在他们没在的时候护卫陛下，均是2品武者之境。若真人还不想展示仙法的话，那就别怪朕无礼了。拿下！话音刚落
4位大内侍卫便抽出长刀，朝着寨方围去。呵呵呵，陛下，区区凡人也敢向本真人刀剑相向，看本真人的天火之术！却见他身形速退，嘴巴一张，一只小虫飞入了其口中，随即深吸一口气，朝着4个锦衣卫扑来的方向狠狠一吐。呼！霎时间，他口中居然吐出来了一道炽热火焰，为首大内侍卫下意识朝着侧面一闪，轰的一声，火焰落在寝宫正中央的八仙桌上，当即将这八仙桌给撞飞。陛下，如何？此乃我什么天火之术，不过是南越的赤火蛊罢了。为首大内侍卫怒喝一声，又是凝身扑上。寨方脸色微变，居然有识货之人，眼神随即变得冰冷起来。冥顽不灵，那就别怪本真人心狠手辣了。话音刚落，一条黑色小蛇突然从其领口探出脑袋，朝着大内侍卫的方向猛地张开嘴巴，传来了一阵嘶鸣声。嘶！下一刻，4名大内侍卫身形便猛然一顿，下意识用手捂住脑袋，强忍着眩晕不倒地。噬金蛇！为首大内侍卫猛地一咬舌尖，以舌尖剧痛惊醒自身眩晕，大步上前，暗喝一声，一刀就朝着寨方斩去。噗！寨方身形暴退，但是宽大的衣物也被此人给一刀斩开，露出干瘦的身躯，十分狼狈。胸口那条小蛇也被一刀斩成2半。原本惊慌眩晕的几人当即苏醒了过来。太后慌了，皇帝，快让人住手！寨方大师是为了哀家治病而来，朕看母后身康体健，何来病症？正义冷漠道：“来说此人不过是以南越蛊虫招摇撞骗的骗子罢了，何须留下？此人格杀勿论！”诺，尔等找死！寨方当即怒了，一拍手，一只黑色如同西瓜虫一般的蛊虫从他怀中飞出，落入了手中。本来不想动用此蛊，但尔等既然如此无礼，那就别怪本真人了。龙蛇蛊，给本真人出！是。手中蛊虫发出一连串惊叫，几人连忙停了下来，仔细观察，又害怕出什么意外。但古怪的是，几人什么变化也没有，就连寨方也没有什么变化。只不过他手中所谓的龙蛇蛊突然在手中转动起来，滋滋滋的怪叫着。什么？此地没有紫蛇蛊？不可能！之前杨相说过，郑永帝早已吃下了老夫特制的龙蛇蛊，只要老夫催动母龙蛊，郑永帝就会受老夫控制，除非你不是郑永帝。话音刚落，几个侍卫没什么反应，正义的眼神却是微微一变。正义更是冷笑道：“江湖骗子，无所不用其极。朕想起来了，你是杨逆残党，居然敢污蔑朕，就地格杀！”诺！为首大内侍卫大喝一声，惊醒了3位同僚，当即持刀先后冲向了寨方。苦也！寨方暗骂一声，双手突然一指两侧，给本真人拦住他们！噗噗噗！突然，原本已经逃到房间边缘藏起来的2个小童子突然怪叫起来，全是变得一片漆黑，有黑色鳞片从其皮肤上生长而出，居然化为了半人半虫的古人，朝着大内侍卫扑了过来。而他本人则更是一抖身上佩戴的葫芦、皮带、腾笼等东西。刹那间，数十只形状不一的蛊虫落了一地，沙沙沙地朝着正义冲了过来。正义心神谨慎，后退一步，4道小太监的身影也从外侧出现，护在了正义身前。正当这群蛊虫快要接近正义的时候，他身前衣物一阵鼓动，一只血红色的虫子突然钻了出来。血月蛊！是！血月蛊突然发出了一连串尖锐的鸣叫声，原本正在蔓延的蛊虫身体突然全都猛地一震，停了下来。有些弱小的蛊虫居然翻倒身子，口中传来怪叫，脑袋液体横流，一下子居然被吓死了。蛊王！寨方脸色大变，惊呼一声：“你怎么会有蛊王？不对，是灵蛊！你居然有灵蛊！”正义眉头一皱，当即一甩手，是！血月蛊当即激射而出，化为一道血色闪电，一下子就冲到了寨方身前。该死！寨方身形再退，身形一晃，身上又是出现了数只明显更强的蛊虫，可惜全都被血月蛊一一咬死。是！噗！突然，半空中的血月蛊张口一吐，一刀血色弯月光芒闪烁而出，一下子就射在了寨方眉心。月光从寨方眉心穿透而过，站在他背后墙壁上，居然也射出了一道明显的弯月状洞口。遭此重创，寨方身形晃了晃，最终还是狠狠地砸在了地上，没了气息。秒杀！血月蛊第一次出手，便秒杀了身负古怪蛊虫传承的寨方。没了寨方的控制，那2个古人也是惨叫一声，先后被大内侍卫斩杀。把尸体抬出去，身上有何东西，全都给朕搜集起来。诺！几人迅速将寨方的尸体抬了出去，清理地面。是！血月蛊也是飞了过来，
对着地面上的蛊虫就开始大快朵颐。它毕竟是蛊虫，最喜好互相吞食同类。虫子，好多虫子，好多出虫子！太后突然间叫了起来，抬起手颤颤巍巍地指了指正在吞噬同类的血月蛊，身体一晃，直接晕了过去。太后，正义连忙抱住了太后，唤人进来，将其放在了床上。传太医，诺。太医很快到来，为太后诊治。而正义却是眉头紧皱，来到了慈宁宫大殿，将慈宁宫所有人都唤来。诺。很快，慈宁宫大大小小太监、宫女、姑姑跪了一地。正义冷漠问道：阿寨方乃是杨逆残党，到底是何人将其带入宫中？回陛下，奴婢不知道。奴婢也不知道啊。好像是芝姑姑，有人见他悄悄出宫，带来了个黑衣人。对，就是芝姑姑，我也看见了。芝姑姑，正义皱眉道：他在哪？不知道啊，刚刚还在这里啊。找。诺。大内侍卫、太监们开始在偌大的慈宁宫内找了起来，很久有所发现。陛下，找到了。不多时，就有侍卫快步走了进来。回陛下，卑职等在慈宁宫后院湖水中发现了芝姑姑的尸体，从其尸体判断，死亡时间大概是在1个时辰之前，正好是我等击杀逆贼寨方之时。线索到这里就断了。正义脸色变得极其难看，当即道：还有何讯息吗？禀陛下，没有。正义深吸一口气，望着眼前的侍卫道：你叫什么名字？此人便是率先认出寨方手下蛊虫，并且亲手击杀寨方的大内侍卫。侍卫压抑着心情激动，连忙道：回陛下，卑职唐城。唐城，你是如何认得蛊虫的？回陛下，卑职出身蜀中，曾前往南越郡游历3年，是以对一些常见的蛊虫十分熟悉。正义点头道：很好，以后你便是一品大内侍卫了，统帅所有大内侍卫。多谢陛下。唐城当即道：卑职必尽心尽力护卫陛下。就在这时，太医小心翼翼地走了出来，跪地道：陛下，太后已经醒了。哦，太后她老人家身体如何了？回陛下，太后娘娘忧思过甚，夜梦常多，心悸气短，致使心烦意躁，致使五脏如焚。如今又遭受重创，恐怕如何？恐怕需常年静养，不能再过劳累与忧思。正义道：太后可否中了蛊毒？中了蛊毒？太医惊讶道：陛下，太后怎么？一看到正义冰冷的眼神，这名太医终于反应了过来，连忙改口道：是陛下，今日太后遭刺客刺杀，中了蛊毒，昏迷不醒。微臣这就为太后调制汤药。很好。正义点头道：太后被刺客所害，慈宁宫所有宫人都罪责难逃。承恩，奴婢在。急匆匆赶来的刘承恩连忙道：陛下要如何处置这群宫人？太后遇刺，慈宁宫所有宫人脱不了干系。主谋之姑姑虽然已死，但朕怀疑慈宁宫宫人中还有同党，发放内刑司，严加拷问，不得朕之命令，不得放出，不得任何人探视。诺。话音刚落，在场太监、宫女全都哭了起来。陛下饶命！陛下饶命啊！陛下，奴婢检举！奴婢啊！太后娘娘救命啊！一阵阵惨叫声响起，这些宫女太监全都哭喊着不去内刑司。可惜门外的侍卫早已等候多时，将这群太监、宫女全都拉了下去。内刑司乃是掌管后宫女和太监刑法的机构，其中刑法、刑具数量骇人听闻，没有一个宫女、太监能完整的走出那里。可以说，内刑司就是针对太监、宫女们的天牢。很快，慈宁宫太监、宫女被一扫而空。正义又道：承恩，让内务府再派遣一批宫人入住慈宁宫，好好照顾太后起居。诺。后宫中只有太后的慈宁宫被他掌控的如水桶一般，平时他想把暗影卫插进去都没有办法，而这次借助寨方一事，便可清理慈宁宫，将其所有宫人换成自己人，再将暗影卫插进去，至此整个后宫都将置于正义掌控之中。正义重新进入寝宫，太后正在一位姑姑的伺候下喝水。见过母后，正义行礼道：母后觉得如何了？太后神情还是有些萎靡，不过还是挣扎着坐了起来。华儿，那个刺客如何了？母后请放心，刺客已经伏诛，母后身体不适，还要多多休息。正义道：刚刚太医言明，说母后中了那刺客蛊毒，这几日才会觉得忧思过度，心悸多梦，母后以后还要多多注意，万万不可被有心之人所害。唉。太后苦笑道：哀家知道了。原本哀家这几日就觉得失眠多梦，只说他认识一奇人，浮水治病，药到病除。哀家看太医院开的药不起效用，才让之将此人带入宫中，没想到却是个刺客。正义安慰道：母后洪福齐天，那蛊毒只是普通毒药，太医完全可以解决。这几日太后就在慈宁宫休息吧，后宫一切事宜有端妃处理，母后可以放心。而且那只已经畏罪自杀。什么？之自杀了？唉。
太后摇了摇头，突然道：“对了，皇帝，今日为何突然来慈宁宫？”母后，端妃主持选妃事宜已经完善，只剩下最后的选妃环节。正义道：“朕来慈宁宫，就是想请母后出马。上元节之后，便在御园举办选妃之礼，为孩儿把关。”说到此事，太后眼神微微一亮。此事母后责无旁贷，到时自会前往。多谢母后。正义道：“母后多多休息吧，待会太医送药来，朕会命人亲自替母后喂养的。”太后点点头，正义走了出去。很快，整个寝宫内就寂静起来。福哀加起来。盏茶时间后，太后出声，一旁的姑姑连忙搀扶起了太后。太后，您身体。太后摇头道：“福哀加起来。”诺。太后颤颤巍巍地来到书桌前，闭目沉思，道：“嬷嬷。”诺。姑姑嬷嬷。太后沉思数息后，提笔写道：“贤弟亲启，吾大于立国已有358，祖宗在上，江山社稷尤甚。陛下贤明，少年天子，诛谋逆，震天下，实乃中兴之主。然近些时日，忽有传言，当今天子之身有异。”写到最后，太后突然顿了一下，最终还是咬着牙继续写了下去。还望贤弟在外多多查访，以护我大于江山，不会落于有心人之手中。写完之后，太后喘着粗气，最终还是将其折了起来，慎之又慎地交给了姑姑。草，你拿哀家手谕，趁夜出宫，将其交给贤王爷手中，明白吗？草一顿，他并未看清太后写了什么，但还是点头道：“记住，一定要亲自交给贤王爷，其他任何人想要看信都不允许。”诺。数个时辰之后，已至凌晨，草拿了太后手谕，悄悄出宫。刚刚走出慈宁宫，突然就被一道人影给拦了下来。仔细一看，居然是皇帝身边的亲信大内侍卫。草柳眉倒竖，厉声斥责道：“尔等是何人？居然敢拦我的去路？你可知我是谁？”唐城冷笑道：“卑职当然知道你是谁了，不过陛下有令，慈宁宫所有宫人都与刺杀太后有关，为太后安全着想，慈宁宫所有宫人由内刑司处置。”什么？大胆！拿下！放肆！我可是太后的人啊！快来人啊！捂住他的嘴！拿下！快拿下！两个大内侍卫冲了上去，2、3下就将草拿下，按在地上。而唐城更是从其腰间取到一封信封，上有火漆密封。他不敢擅自做主，迅速来到乾坤殿，将其递了上去。回陛下，果然不出陛下您所料，慈宁宫有宫人借助凌晨悄悄出宫，正是贴身伺候太后的草公公。唐城恭敬道，并且卑职从其身上搜到了一封密信。接过密信，看着密信上的火漆封口，正一点点头，将其打开，一目十行，将这封密信看完。想要找贤王爷，可惜啊，没机会了。说着，便将手中密信放在蜡烛上点燃，火焰跳动，很快变化为了灰烬。唐城，你干得不错，朕自有封赏，好好看着慈宁宫。诺，卑职遵命。幽州燕地，韦燕燕、王郑元涛看着手中的信件，年轻英质的脸上满是杀意。拒绝了姑的好意，姑想要称王，又何须大于朝廷承认？如今天下大乱，天下之主兵强马壮者为之，他乃燕王三子，但却天赋异禀，武道修为一日千里，如今更已经是一品之境。其背后更有数个武道宗门和世家支持，早已有了篡位之心。北方6州乱民迭起，大禹朝廷腐朽不堪，此时正需要一位中兴之主来重振大禹。郑元涛自认为自己便是大禹的中兴之主，为此他暗中拉拢燕地诸多官员与兵马，臣服者赐予高官厚禄，反对者直接按下杀手。在他的怂恿下，父亲心中野心也不断升起。谁知他居然被人给刺杀了。如今追究刺客从哪里来，已经不现实了。父亲轰了那日，他立刻召集部下，以雷霆手段击杀大哥和二哥，独占整个燕王府，自此成了燕地真正的主人公。京城距离燕地只有3日路程，只要他愿意，3日便可快马冲到京城，行那诸军之事。可惜大雪封山，他麾下兵马超过一半都是北的骑兵，大雪封山之下，根本无法快速行军，只能是不断派遣探子探寻京城周围环境。很快，一个身披铠甲的大将迅速走了进来，卷起一阵风雪。王爷，探马传来消息，虎山关、白沙、沣河渡口3路全都有大雪，骑兵无法出席，想短时间内到达京城并不现实。郑元涛负手而立，望着漫天大雪道：“天降大雪，难道这是老天爷对姑的警示？姑这一步是不是走得太过险峻了？若按照姑的意思，至少还得3年才能举事，没想到却是如此急切。”王爷，背后有一幕僚突然道：“正所谓谋事在人，成事在天，遇见山庄突然被朝廷查封，这次逼得我们不得不提前举事，而且老王爷突然暴毙，
属下猜测与那郑永帝脱不了干系，不然遇见山庄那边刚刚出事，老王爷就遭到刺杀，属下实在想不通，还有谁有那么大能力做出这种事？随即又有人说道：“不错，王爷，郑永帝麾下有一新的谍影组织，名为锦衣卫，收拢大于江湖人士，以金钱诱之，而且能在戒备森严的王府内刺杀老王爷，其武道修为最低也要在宗师境以上。整个天下能请动宗师境武者行那刺杀之事的人，除了郑永帝之外，属下实在想不到还能有谁。”郑永帝，郑元涛咬牙道：“大于皇帝，天下之主，没想到居然行那小人之事，以刺杀手段刺杀我父，此仇不共戴天。”承德有幕僚当即起身道：“属下在，你以郑永帝刺杀我父为主，写一篇讨地檄文，故要让天下人都认清郑永帝的真正面目。待大雪停歇之后，便派出2万龙骑兵，马踏京城。”诺。承德答应一声，随即又道：“王爷，正所谓瑞雪兆丰年，此雪对我等虽然说是掣肘，但是对于北地6州的黎民百姓来说却是祥瑞。此诏也预示着王爷您举兵之政，受万民拥护。否则的话，为何大半个幽州、滨州都在下雪，却只有京城未下一丝冰雪？”闻言之后，郑元涛哈哈大笑：“哈哈，不愧是孤麾下第一幕僚，承德之言甚合孤心啊！此乃天意，郑永帝必死无疑，我才是大禹真正的皇帝。”整个雁城伴随着郑元涛的命令开始活动起来。就在这种情况下，数只信鸽从黑夜中飞起，遥遥飞向了南方。京城乾坤殿，正义看着手中锦衣卫递过来的密信，眼中杀意一闪而过。大雪停歇，便是韦燕动手之日吗？2万龙骑兵，幽州军阀公孙伯手底下也只有6000龙骑兵啊！韦燕实力居然如此之强。卢练、卑职在，继续监察韦燕军队动向，一旦有任何异动，立刻飞鸽来信。诺。卢练迅速退下，而正义却是起身遥望着韦燕方向，想以龙骑兵闪电战突袭京城吗？可惜你打错了算盘，朕等着你来。这时刘承恩又悄悄地走了进来，低声道：“陛下，何事？”淑妃派人求见。淑妃吗？正义喃喃道：“寨方此人乃是杨玄素残党，淑妃会认识寨方吗？他已经被幽禁永和宫将近2年时间，为何突然又要见自己？难道说他认识寨方，知晓寨方和太后之事？”一时正义居然有些心烦意乱。淑妃杨环是自己第一个心动的女人，也为自己生下了第一个孩子。不过他父亲犯下了大错，不管他做什么都泯灭不了这个事实。思考数息后，还是摇了摇头道：“就说朕有要事，过几日再去永和宫摆驾咸福宫。”诺。正义叫撵朝着咸福宫行去，背后假山后有永和宫宫女被拦住，正义全当看不见。这几日他新晋收了剑羽为贵人，他也身负百战血煞刀，3人共同修炼，其进度居然是单人的数倍之功。他的百战血煞刀熟练度正在以飞快的速度增长着。永和宫看着又是一无所获的贴身宫女返回，杨环的眼神不由得有些绝望。陛下，真的如此无情？娘娘。宫女跪在地上，带着明显的哭腔道：“是奴婢没用，见不着陛下，奴婢已经去了7、8次了，陛下还是不肯见娘娘您。”不关你的事，是本宫的错。他踉踉跄跄地走到了床边，轻轻抚摸着床上的小女孩：“儿，你父亲如此绝情，母亲该如何呀？”呀！瑶池仿佛在做梦，粉雕玉琢的小脸蛋儿突然一笑，如百绽放。杨环也是无比爱恋地抚摸着瑶儿的小脸蛋。前几日瑶儿高烧不退，他差点给门外的太监宫女跪下了，将最后一件首饰给了看门的太监之后，才换来了太医。否则的话，瑶儿很有可能出大事。选秀上元节之后的选秀是本宫最后一次机会，那天大部分太监宫女都会前往御园伺候，那时候我才能悄悄溜出宫去，找机会见到陛下。为了瑶儿，哪怕冲撞了皇帝，我也顾不得了。上元节乃是大余年俗中最后一个重要节日。是夜，整个京城都有明灯升起，将大半个京城照耀得如同白昼，瑰丽非常。行人如织，熙熙攘攘，与民同乐。而皇城内也是热闹非凡，宫女、太监全都在各自主子的命令下点起灯笼，由此祈福。大量宫女更是聚在各自宫殿的溪水边，放置河灯，笑闹不绝。而正义也是唤来了太后、诸位后妃等，聚集太和殿，大宴群臣，一直玩闹到了半夜。这一夜很平静，什么事都没有发生过。上元节之后，天气罕见的放晴，微风徐徐，但还有丝丝凉意。但即便如此，也熄灭不了一群衣袂飘摇、娇艳如般少女们的热情。
一大早，他们就在各自教习姑姑的催促下，洗漱打扮，前往御园静候。今日乃是陛下的选秀大典，500余位秀女经过大半年的挑选、训练和暗中争斗，终于是走到了这一步。他们500余人中，也不知道有多少人会留在宫中。哪怕无法留在宫中成为皇帝宠妃，也可以分配给其他宗室成员，一辈子荣华富贵，享之不尽。若是母族势力够强，而且自身也是讨人喜欢，或者是有一技之长，被陛下看上，就有可能一步登天，封为嫔妃。这可是无数女人一辈子都争不来的福分啊！御园中凡似锦，娇嫩欲滴。如今已是初春之日，亦有大量朵含苞待放。但是相比较于这么多仙，这500余名少女更显娇嫩，有的大气，有的娇艳，有的清纯，也有的天真无邪娇憨。姐姐，你的衣服真好看，妹妹也很漂亮呢，不知道多少男人看了都会喜欢。普通男人算什么啊？我只想成为陛下的女人哥哥了。你才多大呀？知道什么是陛下的女人吗？哼，我当然知道了，母亲偷偷教了我好多东西呢。什么东西？哼，不告诉你。母亲保佑孩儿一定要被陛下选中，陛下乃人中龙凤，母亲放心，孩儿一定会努力的。有点冷了呀，你看那几个女子怎么穿那么少的衣裳，成何体统？嘘，小点声，她们可是百门的人，人家都是武者之身，自不惧这点严寒。咦，那怎么还有个道士？什么道士？那是太医道的女官，听说可是太医道的内门弟子呢，没想到也来了。好多人，整个御园内500多个秀女叽叽喳喳的如同鸟群一般，议论纷纷，十分吵闹。但是10几岁少女的声音却又如同百灵鸟般清脆，让人忍不住想多听几声。不过这500多人却是隐约按照身份势力、母族势力等隐隐分成了数个组织，其中又根据母族官职、自身喜好关系等等，再次分成了数10个更小的团体。势力最强大、人数最多的，当属文官集团以及世家家族的女儿们。他们从小就教导皇家礼仪，琴棋书画样样皆通，为的就是一步登天，成为皇帝女人。第二个组织便是以军户、军方之女的组合，他们和文官集团子女一样，但也隐约被排斥。第三组织便是民间女子，她们母族没有势力，往往都是因为自身美貌、品德等名气，被当地主官挖掘而出，被送往京城，以求得一丝晋升之资。第四个人数最少，隐约被所有人孤立的组织，江湖女子。她们只有17人，但眼神望向周围女子却满是不屑与冰冷。这17人中武道实力最低者也有3品境，如果发起狠来，一人都能将在场其他500人杀得一干二净。当然了，这群人都是名门正派，心性也从小被师尊掌门调教，不可能做出这种事情的。他们之所以入宫为秀女，有的是心甘情愿，想要博一个荣华富贵，有的则是师尊之命，不得不入宫为妃，暗地里则是为了宗门求得一丝利益。这17人出身的门派，则是太医道、百门、慈航庵以及另外3个武馆之女。这些宗派距离京城最近，是以最先响应。像其他真武教、龙虎山、蜀山剑派等宗门距离实在太过遥远，是以这次选秀并无这些宗门之女。天色渐渐大亮，太阳升起，天气还暖。就在这时，御园大门口有一大群太监出现，伴随着刘承恩高昂的嗓音，一连串巨大而又精美、散发着皇家威仪的轿辇出现。陛下驾到，太后娘娘驾到，皇后娘娘驾到，端妃娘娘驾到，4人轿辇依次进入御园。按照组织，陛下选秀以陛下与太后为主，皇后为辅。而这次选秀因为特殊原因，皇后被禁，一应事务都是由端妃主持，所以这次陛下选秀，端妃也参与到了其中。参加陛下，参见太后娘娘，参见皇后娘娘，参加端妃娘娘，500余位少女齐齐跪倒，山呼万岁，听得郑义心中都有些小激动。这么多小美女，全是朕的呀！只要朕愿意，他们其中随意一人都能为她宽衣解带，婉转承欢。平身吧。多谢陛下。他强忍着激动，带着太后、皇后、端妃来到了早已搭建好的看台内入座。除了他们外，周围还有内务府、司礼监、户部、礼部等官员，专门为秀女登记造册、查明其身份的任务。端妃辛苦了。坐正之后，面色有些苍白疲惫的太后首先开口道，语气如常。徐青鸾当即起身道，能为太后、陛下分忧，是臣妾的幸事，你别自谦了。哀家礼佛这段时间，发现宫中在你的管理之下井井有条，工人向善，
并无大事发生，你做得很不错。太后料赞，臣妾愧不敢当。坐下，坐下说话。诺。两人说这话，一旁的皇后卢灵儿却是满眼怨气。主持秀女之事，原本应该是她主持的，还有管理后宫，那可是皇后的差事。都怪她，都怪徐青鸾。看着徐青鸾得意的样子，卢灵儿心中就暗暗嫉恨，不过表面上却显得也很佩服，笑语盈盈道：“妹妹如此本事，姐姐很是羡慕呢。”好了，时候差不多了，开始吧。正义一句话打断了几个女人的小心思，当即就偃旗息鼓。而太后眼神却是有些不安，不时的在正义脸上打量，心里一直嘀咕：操，到底将信送到了八弟手中了没？一个官员上前恭敬道：“叩见陛下，微臣户部主事庄云奇，乃是此次陛下选秀主持，诸位秀女早已备好，不知陛下。”好，开始吧。诺。庄云奇起身，迅速来到庭边，掏出早已备好的书册，高呼道：“陛下选秀开始！”待秀女在一位位太监的带领下，站立最前方的5位秀女依次走了进来。嘉兴知府下郑云之女，夏如何年？17。第一位身穿粉色宫装秀女，笑颜如，躬身行礼。通政司副使傅安之女，傅华年16。第二位美女明显稍小一些，都不敢向前看，只是微微行礼，脸蛋通红。吏部主事田郑云之妹，田如玉年15。第三个美女更小，就跟个小孩子一样，虽然有哥哥教导，但还是偷偷的朝着皇上方向望去，跟个小机灵鬼一样。户部主事曹英和之女，曹香玉年18。第四个美女明显更加端庄之趣一般，行礼一板一眼，大家闺秀。步军营副统领林大军之女林清河年17。最后一位美女则是将门之后，体型挺拔，眼神明亮，十分大方的向陛下、太后等人行礼。坐台上，太后道：“皇帝，这几位都是朝廷大臣之女，个个知书达理，容貌秀丽，不知皇帝看上哪几位了？若是看上了，就赐予香囊，留宿宫中。”正义也缓缓点头。率先出场这5人并不是绝色，但也是秀色可餐，放在前世足以称为班之类。他也清楚，后宫选秀并不是要选出最为漂亮妖媚的女子，大都是一些样貌端庄、心性成熟之女，怕的就是狐媚惑主。而且率先出现的这几女，家世也并不是多么显赫，那些朝中1、2品大员、世家之女还在后面，这几人不过是打头阵的女子罢了。正义微微点头道：“都留下吧。”什么？太后愣了一下，不过还是很快反应了过来，微微点头。看来端妃这次做得不错，这些女子都符合陛下心意啊。庄云奇立刻道：“赐香囊。”5个太监上前，将5个造型相似的红色香囊赐给了这5人。5女当即激动的跪地叩谢：“多谢陛下，多谢太后娘娘。太好了，我被选上了，哥哥了，以后我就是陛下的女人了。”妃子。娘，我做到了，我入宫了。激动的5人被带了下去，而马上又有5位小美女在太监的带领下走了上来。庄云奇将手中文件翻了一页，当即喊道：“瞻阳县城兰怀之女兰陵容，年17。为首之女，气质孤傲，但其身上服饰却有些简陋。虽然都是官宦人家之女，但相比较于其他女子，却有些相形见绌。最主要的是，她头戴的乃是银钗，周围有仙点缀，并不像其他女子一样戴着金钗，有金珠、宝石、珍珠点缀。民女兰陵容见过太后，陛下，愿太后、陛下身体康健，永享仙福。哦，兰陵容只是一句简短的话，就引起了大堂中所有人的注意。原因很简单，在场秀女全都或紧张、或激动、或恐惧、或好奇等等，不敢开口说话，而只有她一人，在户部侍郎庄云奇喊到她名字时，却躬身请安。按例并无此例，但也并无禁止。太后率先道：“好孩子，你还能记得哀家，不容易啊。”皇后语气却有些嫉妒，如此庄重大礼，你却无圣上之令随意出口，虽是吉祥话，但却明显是将你列为了众矢之的，也是个狐媚主。兰陵容脸色微变，只能低头不敢说话，娇躯微微颤抖。罢了，正义率先道，上下打量着兰陵容道：“你确实不错，有胆量，也有见识，可会什么技艺？琴棋书画之类的就不必表演了。”兰陵容心中一喜，连忙道：“回陛下，娘亲曾教导过我昆曲，是以臣女也会几首。”哦，昆曲吗？让朕听听。诺。兰陵容低声道，随即起身，清晰一口气唱道：“恨向建德池，愿归去的急。柳丝长欲葱南细，恨不欠疏林挂住斜晖。”她音调本就清脆，如今唱起昆曲来更是悠扬婉转，
灵籁全运，如泣如诉。整个大殿内几乎所有人都在认真倾听，哪怕是皇后卢灵儿也不由得撇撇嘴。胡妹子唱得还可以。盏茶时间后，曲调停歇，众人全都下意识地望向了正义，只有正义还在拍打着桌面，回味悠长。好，正义点头道：不错不错，歌声优美，美人儿更是柔美。恨向见得迟，你既然苦心入宫，那朕便成全你。山阳县城兰怀之女兰陵容，秀外慧中，清秀丽人，特封兰贵人。诺！内务府官员立刻躬身答应。而兰陵容如今更是兰贵人，当即跪地道：多谢陛下，多谢太后娘娘，多谢皇后娘娘。听到如此之话，太后正义并未有所反应，反而是皇后卢灵儿暗暗点头。不错嘛，这小丫头片子。谢了本宫，没有谢续青鸾那个大狐妹子。正义开口道：起来吧，自香囊。多谢陛下。庄云奇悄悄示意其他户部官员过来，让其外出传话。非太后，陛下之命，任何秀女不可随意出声。兰陵容此举引得旁边4个秀女脸色难看，眼神嫉妒。此举直接将他们4人视为了陪衬，实在是可恶。若是有机会的话，那可是贵人之位啊。按照大禹选秀规定，每年选秀中除了早已内定的数位妃位、嫔位外，其他秀女只能获得夫人、美人与贵人位分。而贵人位分无疑是嫔妃之位下最高一等，不说分位，单纯的每月月俸都要比他们高出不少。而且日后在宫中见了面，还得躬身请安，实在是可恶。兰陵容自作聪明，虽然获得了贵人位分，但却得罪了不少同僚。以后在宫中举步维艰啊。金吾前卫校魏夏薇之女夏秋香，年17；德州知府王天宇之女王倩，年16；陈仓知县警战风之女景泽华，年14；陈仓郡卧龙县城罗宾之女罗云，年15。其余4女纷纷行礼。正义瞥了一眼，全都是普通女子，不过颜值尚可。毕竟是选秀女，早已经过了层层筛选。能剩下来的女子，其他不说，单纯颜值、样貌这关绝对过关。别说朕不给你们机会，尔等4人可有其他记忆？4女互视一眼，纷纷低头，不敢说话。正义摇了摇头，旁边刘承恩正想喊撩牌子时，突然又听正义说道：都留下吧，赐香囊。啊！刘承恩愣了一下，怎么又留？还是正义瞪了他一眼，赶忙示意其余太监端上香囊。赐香囊，多谢陛下，多谢陛下，臣女多谢陛下，愿陛下洪福齐天。我也入选了，嘿嘿嘿。5女被带了下去，趁着这个间断，刘承恩赶忙招呼来了内务府的人，拜见刘公公。不知刘公公有何吩咐？刘承恩低声道：今日陛下兴致高昂，恐怕会留下不少小主，我们准备的香囊少了，速去内务府让人准备香囊。诺！小太监连忙道：不知要准备多少香囊？有多少秀女就准备多少香囊。诺！果然不出刘承恩所料，接下来的10几波秀女全都留牌子赐香囊，没有一个人落选。陛下，这也太龙精虎猛了吧！500多个秀女，陛下全部要留下来。其他人或震惊或奇怪，但却丝毫泯灭不了正义的兴趣。一波又一波美女被带了下去，他兴趣依旧高涨。前世 KTV 选美女可没这么爽啊，一次只能选几个，而且还都是歪瓜裂枣。30多岁的大妈比比皆是，而在这里全都是17、18岁的少女啊，莺莺燕燕，娇嫩无比。随着100多个小美女走过，整个大殿都弥留着一股清香味。又一波少女被带了上来，这次就连正义的眼神也是微微一亮，下意识坐直了身子。咦，旁边稍显疲惫的太后、皇后等也是下意识地望了过来。这5人中央居然站着2个不管是服饰还是长相几乎都一模一样的少女，以正义的目力望去都无法分辨分毫。庄云奇换了一份名册，开口道：江夏郡参将黄歇之女黄月玲，年17；庐江郡宛县乔玄之女乔启，年15；庐江郡宛县乔玄之女乔云，年15；阳泉县令赵耀之女。臣女见过太后娘娘，见过陛下。5名女子先后行礼，而正义的眼神却依旧放在正中央的这对双生子身上。一个漂亮女子算不得什么，但若是有一模一样，不管是长相、气质，就连说话神情等等都一模一样的女子，那可是稀世珍宝了。这时端妃徐青鸾开口道：陛下，您眼睛都快看直了，这对璧人儿可是臣妾特意为陛下挑出来的，不知陛下可否喜欢？喜欢，当然喜欢了，
哈哈哈。郑义大笑道：“还是爱妃之朕心意，这两女不错，确实不错。尔等可有什么记忆？”选秀到现在，外面等候的秀女都已经知晓郑义的选择习惯。在场秀女好像所有人都会留下来，但留下来的人因位分不一，以后在宫中的待遇肯定也不一样。而陛下所要看重外，除了琴棋书画外，居然还要看有无特殊技艺，舞蹈、诗歌或者文采等等。除了之前的兰陵容以昆曲得了贵人位分外，还有另外2位秀女得了贵人之位。一位乃是当世文豪翰林院教授王明哲之女王如玉，当场做了一首诗歌《龙颜大悦》，赐予贵人位分，封玉贵人。另外一人则是竹溪斜岭冯如松之女冯彩英，年19，已是2品进武者。得知其武道修为之后，龙颜大悦，当场也被封为英贵人。而现在好像又要有2位贵人出世。5人稍等数息，顺位第2的乔起躬身道：“陛下，我与妹妹善歌舞，不知可算？”歌舞，郑义来了兴致是和歌舞。妹妹善琴，民女善舞，我姐妹2人可联合歌舞，请陛下聆听。好，那朕便洗耳恭听。还请哪位公公取我妹妹琵琶来？刘承恩速去速回。诺。在常人脸色一变，刘承恩可是陛下身边老人，只是取个琵琶，居然要让他亲自去。乔云琵琶本就随身携带，放于居住之地，很快就取了回来。2女当即演奏起来，一抚琴，一起舞，湖绿色轻纱长裙如莲叶在水中飘荡一般，衣袂飘摇，绝美无比。而琴音也是悠扬婉转，又如高山流水，姐妹2人一弹一跳，相得益彰。盏茶时间后，一曲缭绕，大殿中仿佛还有回声存在。郑义也是鼓掌道：“不错不错，你2人不管是琴音也罢，还是舞蹈也罢，均是今日之绝。乔起、乔云特赐贵人位分，为乔贵人，多谢陛下。”民女叩谢陛下大恩。2女跪下跪谢恩。刘承恩却是奇怪道：“陛下，2位贵人小主都姓乔，又都封为乔贵人，这名册该如何誊写？分为大乔、小乔吧？”郑义笑道，心里却满是恶趣味。另外2女姐妹情深，朕也不忍让2女在宫中分离，就同住一室吧。诺。台下乔云、乔起2女也连忙跪下谢恩。其他人不知晓郑义在笑什么，只有一旁的端妃徐青鸾想到了什么，俏脸含羞，隐晦地瞪了郑义一眼，眼神中满是羞意。选秀继续，很快便来到了朝中真正1、2品大臣以及世家之女的队伍。清河崔氏、崔景言，年17；范阳卢氏、卢敬轩，年18；太原王氏、王禅，年14；陇西李氏、李玲莹，年17；赵州李氏、李梅庄，年19。5个少女缓缓走了进来，在场诸多官员全都屏气凝息，无人议论。这5女出自于大禹朝最古老的5个世家大族，传承已有300余年。传闻300多年前，大禹立国皇帝郑明森便是在这5个大家族的支持下，才在乱世争霸中建立霸业，成就帝国。是以这5大姓氏有开国之恩，一直流传到现在。整个大禹300余年，几乎有30%官员都出身于这5大家族当中，与其家族有关者更是占据了70%以上。宰相、3公之位、1品大员等等，更是出了数百人。可以说，大禹乃是皇族正室，与这5大氏族之人共治天下。不过近100年来，随着诸多皇帝的不断暗中打压，5大氏族的势力已经弱了不少。朝廷通过扶持南方家族与清流入朝为官，逐渐与这5大家族分庭抗礼，持续至今。民女见过陛下，见过太后娘娘，见过太后娘娘，见过端妃娘娘。这5女不愧是世家出身，不管是样貌、品行还是礼仪都无可挑剔，几乎如同一人一般。不过她们也有自己的特性，梅兰竹菊，各色不一。最主要的是，郑义从她们5人眼中看到了和之前所有秀女不一样的东西——自信。这5女拥有极高的自信，她们来这里也不过是走了过场罢了。早在选秀之事定下的那一刻起，她们就早已经准备好了。妃子就是他们的目标，也是他们唾手可得的位分。郑义当即道：“尔等均是国士之后，与朕亦有良媒，朕心甚慰。传旨封妃。”诺。刘承恩立刻应道，随即拿出早已准备好的圣旨，高声道：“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国士之后，入宫侍奉，天赐良媒，特封清河崔氏崔景言为景妃，居承泽宫；范阳卢氏卢敬轩为敬妃，居静安宫；太原王氏王禅为禅妃，居锦绣宫；陇西李氏李玲莹为银妃，居金泽宫；赵州李氏李梅庄为梅妃，居丹霞宫。民女
谢主隆恩，愿陛下、太后娘娘身体康健，鸿福齐天。舞女就连谢安也是十分相似，仿佛一个模子里刻出来的。他们之所以一进宫就能为妃，且有单独宫殿居住，完全都是因为他们的身份。趁其谢恩之际，郑义也仔细地看了一眼这舞女，不说绝色，至少也是倾城之色。毕竟是要入宫为妃，这几个世家胆子再大，也不敢找普通女子来滥竽充数。而且这5位女子，就算不是主宗，也是主宗之外最为显赫的分宗之女。舞女被引了下去，很快又有舞女带了上来。这舞女与那5位世家之女有几分相似，但却也有不同。周围户部、礼部官员见此，纷纷低声议论了起来。好像是督察院左副都御史张国安张大人的小女儿，我好像见过她，就是她，还有云州总兵苗修的女儿，大理寺少卿袁大人的孙女儿。这次上来的5人，全都是朝中2、3品大臣的亲眷。身为朝中大臣，府中但凡有适龄女子者，都会入宫参与选秀，择其善者入宫为妃。当然了，他们入宫之后，并不是真正的妃子，而是嫔位。只有在后宫立下大功，比如说诞下皇子或者皇女，或者是母族有人立下大功，才可封妃。吏部侍郎田文静之妹田文文，年13；督察院左副都御史张国安之女张灵英，年17；云州总兵苗修之女苗月生，年16；大理寺少卿袁芳之女袁松，年18；礼部尚书孔祥思之孙女孔令芳，年17。面对这5女，郑义也并无为难，只是微微点头。刘承恩立刻拿出圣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吏部侍郎田文静之妹田文文为文嫔，居文成宫；督察院左副都御史张国安之女张灵英为阴嫔，居圣阴宫；云州总兵苗修之女苗月生为月嫔，居广乐宫；大理寺少卿袁芳之女袁松为松嫔，居松鹤宫；礼部尚书孔祥思之孙女孔令芳为芳嫔，居监家宫。这5女全都封为嫔，只若于妃位一级，却远在贵人、美人、夫人之上，也有资格掌管一宫。当然了，他们乃是和其他贵人、美人、夫人同住，并不能和妃子一样独住一宫。臣妾多谢太后娘娘，多谢陛下。大殿已经过去了大半天，毕竟是500余人，郑义都有些疲乏，更别说身体1日不如1日的太后了。虽然背后有侍女为她按摩捶背，但也是抵挡不住这长时间的劳累。之所以能坚持这么久，全都为了妃嫔之位的选择。他就担心他不在时，皇帝会乱点妃嫔谱。如今看10位妃嫔位子全都定了，当下安心，开口道：皇帝，哀家觉得有些乏累，剩下的就全凭皇帝你的喜好了，哀家要回慈宁宫了。郑义当即道：既然母后累了，那就先回去休息吧。臣老，奴婢在。陈莲苍如鬼魅一般出现在了郑义背后，太后眉头下意识一挑。送母后回慈宁宫。诺，母后回去后好好休息，万万不可随意操劳。哀家知道了。太后点点头，在宫女的搀扶下缓缓离开。皇帝哥哥，趁着太后离开，卢灵儿突然凑了过来，娇声道：你这次选秀怎么选了这么多嫔妃啊？世家之女和官宦之女自不必说，但怎么好多民间女子也被封为美人、夫人了？她们都是粗手粗脚的，怎么伺候皇帝哥哥您？万一手脚不干净，到时候冲撞了姑母和皇帝哥哥您，又该怎么办呀？郑义无奈道：朕如此所做，还不是承太后之命？你等虽然怀孕生子，但却都是5个公主，朕当然喜欢公主了。只不过母后她老人家一心想要皇子，为此朕才不得不出此下策。可是，卢灵儿脑袋有些乱，下意识道：可是这也太多了吧，500多个秀女呢？皇帝哥哥，你的身体……郑义当即正色道：怎么，灵儿不相信朕的实力？那今夜朕就去坤宁宫，好好让你瞧瞧。真的？卢灵儿眼神猛地一亮，认真道：君无戏言，臣妾这就回去准备。说罢也不顾选秀大典了，连忙带着侍女跑了回去，跑到半截还回头招手道：皇帝哥哥，灵儿等你哦。郑义无奈地摇了摇头，终于把这妮子给忽悠走了。这几日他一直在咸福宫就寝，与鸾儿剑雨双修，可惜2女这几日均来了月事，否则的话还轮不到卢灵儿。就在这时，又有太监带着5位女子走了进来，郑义的眼神再次亮了。这5女均做不同打扮，其中3人身穿粉色齐胸纱裙，双臂、双腿均裸露在外，露出大片春光，俏脸明显经过精心打扮，十分精致而又妖媚，眉目含春，眼神如波，一进来便含情脉脉地盯着郑义，仿佛无时无刻都在挑动男人一般。最主要的是，这3人眉心还均刻有一点红色连钿，更显娇媚诱人。另外2女
一人普通侠女服饰，拂柳腰身，腰臀比极为夸张。相比较于率先走进来的三女，长相却远远不及，只能说是清秀。第五女却将全身笼罩进一袭白色轻纱中，甚至连头上都带有白色斗篷，无人能看清她的样貌。五人进来之后，纷纷在教习姑姑的指引下行礼参拜。民女见过陛下。平身。一旁庄云奇立刻拿出名册，开口道：百门祝婉婉，年16，一品劲武者；百门林七儿，年17，二品劲武者；百门荣面儿，年17，二品劲武者；白鹤武馆，白飞鹤，年18，二品劲武者；慈航安，秦清轩，年16，一品劲武者。话音刚落，大殿内的诸多官员就低声议论起来。百门居然穿着如此大胆，实在是有伤风化。16岁的一品劲武者，武道天才啊！祝婉婉和秦清轩居然都是一品劲武者，万一伤到陛下又该如何？这五人居然全都是二品劲以上武者，实在是太恐怖了。众人议论纷纷，正义却是上下打量着这几人。穿着大胆，有伤风化。在正义看来，这三女的打扮已经很普通了，好吧？相比较于前世那些热裤短袖，这根本算不得什么。最主要的是，百门这三女一看就是那种让男人疯狂的尤物。尤其是现在，一边含情脉脉地望着自己，还一边用眼神挑逗。以锦衣卫传来的情报来看，百门传承数百年，最擅长的便是如何挑动男人的欲望，让男人欲罢不能。而其中的亲传弟子却只是挑动男人，丝毫不会现身，单纯以情欲游乐人间，玩弄男人，区区几句话便能让男人为他们付出一切。而眼前的祝婉婉三女，无疑是这一届百门中最优秀的3位弟子，却因为正义一番圣旨，乖乖地被送入宫中。而等五人均为名声响彻江湖的武者女侠，可有何等技艺能令朕大开眼界？又是同样一番话，不同的是，他话音刚落，3位百门弟子便纷纷向前一步。为首祝婉婉微微回头，林七儿和荣面儿身躯微微一颤，最终还是退了回去。回陛下，我等师姐妹最善天魔舞，此舞乃我百门传承100年之舞，蕴含一丝天魔之意，可挑动男子情欲，不知陛下是否喜欢？天魔舞，正义眼神大亮道：好，好，好。尔等3人献舞吧，若能让朕大开眼界，朕自有奖赏。诺。祝婉婉轻哼了一声，背后林七儿和荣面儿明显有些不服气，但在其气势之下，不得不露出娇笑，纵身向前。三女单脚一点地面，整个人身形便如同飞燕一般掠到了大殿中央，衣袂飘摇，舞姿绝美。与宫中舞姬舞蹈不同，祝婉婉3人的舞姿更加的开放大胆，不时莞尔一笑，不时回眸含情。林七儿和荣面儿更是以祝婉婉为中心，不断变换舞姿，舞姿之快，甚至产生了幻影。嫩白的肌肤，娇嫩的手臂玉足，都在不断的诱惑着正义。周围的宫女官员眼睛都看直了，没想到舞蹈还能这么跳，甚至就连在一旁伺候的太监也忍不住死死地盯着大殿中的3人，呼吸开始加速，浑身燥热。反观被3女一直含情脉脉或者是挑逗眼神注视的正义，此刻也是有些按捺不住。和特么根本就不是舞蹈，而是欲望。3女身上虽然都穿着衣服遮住了大半娇躯，但在正义看来却又像是什么都没有穿一样。一曲终了，3女停歇，呼吸丝毫不喘，连香汗都没有一滴。祝婉婉眉目含情，娇笑道：陛下，我等姐妹3人的舞姿可否入得了陛下之眼？妙妙妙！正义拍手道：不愧是百门这一届最优秀弟子，适合朕之心意。传旨，祝婉婉、林七儿、荣面儿舞姿绝世，最合朕之心意，赏赐100功。多谢陛下。100功，1功之主，这是嫔妃之位啊！果不其然，正义声音继续响起：婉者，祖寿也，上古先民结绳记事，此乃国之大事。长安陌上无穷数，唯有垂杨婉别离，封祝婉婉为婉妃。话音未落，台下的祝婉婉眼神就已经亮了，心里还在默念这句古诗。陛下，好高的文采！封林七儿为清嫔，封荣面儿为妙嫔。3人很快反应过来，林七儿和荣面儿虽然心有不忿，但还是恭敬谢恩道：谢陛下隆恩。正义随即又望向另外2人白飞鹤、秦清轩，你2人可有何计议？白飞鹤苦笑一声道：陛下，民女技不如人，甘拜下风。白鹤武馆乃是京城内一普通武馆，馆主白掌英乃是一品劲武者，最善鹰爪功，在京城打下赫赫威名。2年前杨逆谋逆，也曾经拉拢白鹤武馆，但当时的白掌英并未参与，而是带着家眷远离京城。如今杨逆被诛9族，白掌英又带着家眷返回京城，重建白鹤武馆。
而白飞鹤便是他的女儿。小小年纪便已经踏入二品武者之境，在整个京城武者圈当中都拥有极高人气，不知被多少武馆的大师兄、小师弟暗恋。但没想到，此刻的她居然踏入了皇宫，成为秀女一员。在京城武者圈子当中，她可能十分优秀，但是相比较于百门、慈航安等名门正派之女，她还是相形见绌。秦清轩，郑义又望向了秦清轩，道：“面见朕，为何还要轻杀这面？”回陛下。秦清轩行礼道：“师门有令，此生只有民女夫君才可面见草民之样貌，还望陛下宽宏大量，请恕草民无礼。只有你的夫君才能看你真正样貌。正义来了兴致，那朕不算你的夫君吗？民女为秀女，陛下当然是民女的夫君了，那为何还不以真面目示人？”秦清轩环视了一眼周围，平静道：“此地还有其他男子。”原来如此，正义恍然大悟，当即道：“除宫女太监外，所有人转身回避。”诺。所有户部、礼部官员虽然心有部分，但还是强忍着观看的欲望，转过了身子。正义身侧两位大内侍卫迟疑道：“陛下，我等转过身，若是发生意外。”无妨。正义道：“慈航安乃名门正派，想必不会出什么意外的。”诺。两位大内侍卫只能无奈答应，转身回避。如此可好？秦清轩道：“陛下隆恩，民女愧不敢当。”说罢，便起身伸出纤纤素手，缓缓地揭下了遮挡在脸部的白色轻纱。看着秦清轩的真实面貌，正义也不由得倒吸了一口凉气。他并不是那种一眼望去就绝美的模样，反而每个部位看上去都很平常。但就如此平常的面貌，却让正义心中升起了一丝不可亵玩的古怪感觉。完美标准的鹅蛋脸，吹弹可破的肌肤，琼鼻微微高耸，脸蛋儿上还有淡淡的粉色光晕，一双瞳孔如湖水般静谧，散发着如水般的光芒，睫毛也是微微卷起，透露出一丝淡薄的目光。仙女，实在是太仙了，可远观而不可亵玩。秦清轩一眼望去，就像是从书画中走出来的仙女一般。这种女子，这世间到底有何人能配得上？和祝婉婉不一样，祝婉婉样貌确实是绝美，而且一瞥一笑尽是诱人，让人升起浓郁的撕裂欲望，就想着将她蹂躏，将她毁掉。而秦清轩的美却是让人升起浓郁的保护欲望，就像是一尊翡翠菩萨像一般完美、精致、无瑕。正义当即道：“传旨，封秦清轩为秦妃，赐青霞宫。”多谢陛下。这下子就连祝婉婉的眼神也不一样了。我累死累活拉着两个师妹跳了天魔舞，还比不上你一个揭下面纱的动作，实在是太气人了。舞女被带了下去，这时由礼部侍郎赵俊出列，开口道：“陛下，何事？今日封妃数量已然超过祖制，还请陛下三思。”赵俊继续道：“而且如今后宫殿宇空闲数量并不多，陛下若是继续大封嫔妃的话，恐生非议。”哦。正义道：“此事赵卿不必担忧，杨逆谋逆时毁掉了朕的交泰殿与不少殿宇，朕早已命工部修缮后宫，多建了不少殿宇，如今已然完工，安置朕的这些妃嫔是完全足够的。再说了，这次选秀所入宫女子，除了妃位有单独宫殿外，其余女子甚至连嫔位都与他人合住一宫，朕此举也是为了大于江山传承着想。”赵俊无奈道：“陛下圣明，选秀继续。”又是5人被教习姑姑带了上来，这5人也都是出身江湖，秀丽朝气，与之其他秀女相比，无疑有着更奇特的气质，也是让正义颇感新奇。接下来的10位江湖女子都被封为贵人，引得周围官员侧目。江湖女子都被封为贵人，这对于其他女子来说，无疑是一个天大的消息。看来陛下最喜江湖女子。最后一批队伍则只有2人。当最后这2人被带入大殿内之后，在场官员再次传来了一阵议论声。最后只有2位女子，此女是南越人，不错，此番打扮正是南越族民族服饰，应该是白越族人。第2人居然是位女官，气质出尘，风姿楚然。太医道居然舍得此种弟子入宫侍奉陛下。我听说啊，太医道那位老祖宗出关了，也是在他的授意下，才让这位太医道女官入宫为妃的。此女让我想起了戴宗山下的姑子，实在是妙不可言啊！嘘，晋升。底下人议论纷纷，正义也饶有兴趣地望向2女。2女一娇俏可人，眼中满是新奇，不断地打量着周围。另一女子则是道姑打扮，非仙妓，气质清静淡泊自然，不假于外物。民女方外之人，见过陛下。庄云奇也是愣了一下，随即打开名册道：“南越郡白越族人，月禅，年16。”太医道：“玉衡真人，年18。”
推荐一本朋友的书《脑洞爽文》，非常有意思，喜欢这类的可以去看看。沈夜的手机上突然出现了一个神秘的万界直播 App， 里面的每一个直播间都对应着不同的异界和人物。1号直播间，快要饿死的末日少女；2号直播间，魔法世界的圣女；3号直播间，仙侠世界的幼年女帝。一开始，沈夜还以为是另类的养成游戏，抱着随便玩玩的心态，他先给魔法世界的傻白甜圣女发送了教学资料，然后又给末日世界那个快要饿死的少女打赏了1桶泡面。没想到第2天就收到了末日妹子的感谢回礼，丧尸金盒1枚，以及魔法世界教皇的血泪控诉卑鄙的邪神。你给圣女看了什么？她才15岁啊！沈夜正义仔细地打量着两女。月蝉属于可爱型小美女，圆圆的脸蛋儿，眼睛也是乌溜溜的，眼中满是新奇的光芒，不断地打量着周围。身高也不是很高，4、5尺左右，妥妥的小萝莉。她身穿南越族的民族服饰，身上还带着不少银饰和松玉宝石，显得娇俏可人，看上去就像个小孩子一样。但与她小孩子面容不一样的，则是她的前胸十分浑圆，也有几分挺翘。用前世话来说，便是童颜巨 RU， 心里间都在颤抖。他身侧的玉衡真人却完全不一样，身形高挺削瘦，长腿就差不多占了身子的一半，面目白净而又淡薄，眼神清澈如湖水，仿佛什么都不在意一般。正义问道：月蝉、玉衡真人，你2人可有其他记忆？2人仿佛早已知晓了正义的恶趣味。月蝉歪着脑袋问道：大鱼陛下，我的蛊术算吗？大胆！他话音刚落，赵俊就出声道：尔等南越人如今已是大鱼一份子，要称呼陛下，为何要加上大鱼2字？而且你身为秀女，自该称呼民女或者妾，你居然以我字简称，实乃大不敬。月蝉奇怪道：我自小都这么称呼的，有什么问题吗？这位老爷爷，你胡子都要竖起来了，跟我爷爷一样。哈哈哈！赵俊气得浑身发抖，而正义却是大笑了起来。老亲，何必跟一个小孩子计较呢？月蝉，朕恕你无罪，以后想怎么称呼就怎么称呼。呢？月蝉道：我从小就在南越长大，只会爷爷和大祭司教给我的蛊术，陛下你要看吗？蛊术？正义想起了锦衣卫的报道，眼前这小女孩身负3种不同的蛊虫，最主要的还有情蛊。一旦自己被种下情蛊，此生就只会爱她一人。而且她身份修真秘法，拥有传闻中的灵根，这种女子才是真正可远观而不可亵玩。你有何种蛊术？醉香蛊。月蝉说着便伸出纤纤细手，很快一只形如天牛但是腹部却臃肿的小虫子爬到了他的小手上。嗡嗡嗡，醉香蛊发出一阵嗡嗡嗡的声音，随即一股淡淡的古怪香味突然从其身上传来，弥漫到了周围。好香的味道，酒香味？不对，药香。我头有点晕。很快，站在月蝉周围的太监、宫女等全都晕晕乎乎的晃了起来，有2个小太监还一下子栽倒在了地上。就连不远处的户部、礼部官员等也开始头晕发软，站立不住。但奇怪的是，站在月蝉身侧的玉衡真人却仿佛无事一般，依旧静静地站在一旁。好了，月蝉，把醉香蛊收起来吧。正义笑道：你很不错，朕很喜欢。月蝉也欣喜道：大鱼陛下，你身上也有很奇怪的气息。月蝉也感觉到很亲近呢，那种感觉就好像在面对威严的父亲一样，好奇怪。正义心中一动，他身上有奇诡的气息，和威严的父亲一样，难道是血月蛊？面对月蝉的发问，他只能想到如此。血月蛊毕竟是由南月月光蛊血炼而成，本就是蛊虫，如今被他血祭成功，肯定会有所不同。而且前日奈寨方被杀之时，曾经高呼蛊王灵蛊之类字眼，语气无比惊慌。难道说他的血月蛊是普通蛊虫的克星？强如寨方也不得不避其锋芒。正义当即道：南越郡白越族人月蝉，天真烂漫，娇俏可人，朕欣喜之。南越郡为我大鱼救土，如今回归无大鱼怀抱，朕自诩为悉心照看，让南越白越族人心悦诚服，终生效忠我大鱼，特封南越郡月蝉为蝉妃，赐名月宫。话音刚落，在场诸多官员、太监全都望向了月蝉。妃子，区区南越郡女子，居然能得受天恩，成为陛下妃子，这实在是走了大运啊！而反观月蝉，还在奇怪地打量着周围。一旁的教习姑姑连忙拉了他一把，示意其行礼。谢谢你了，陛下。月蝉嘻嘻一笑道：大祭司来到时候都告诉我了，我会好好做你的妻子的。当然了，我也希望你好好做我的夫君，不要去招惹其他女人。话音刚落，周围人的眼神全都变了。
做你的妻子，不要招惹其他女子。你以为你是谁啊？大于皇帝，怎么可能只有你一个妻子？实在是太傻了。正义也笑道：“你这个要求可太高了。不过朕答应你一件事，在你的明月宫中，朕只是你的夫君。”月蝉撇撇嘴，一旁的教习姑姑疯狂地拉扯着她的衣袖，她也只能无奈道：“好吧，好吧，就先这样了。姑姑，你别拽我衣服啊，我这衣服可是由金丝玉蚕丝所制，刀枪不入，水火不侵，你一个普通人是扯不开的。”哈哈哈。见此情景，正义笑得更大声了，随即又望向玉衡真人道：“玉衡真人，老天师如何？”回陛下，师尊身康体健，多谢陛下关心。师尊。正义惊讶道：“你居然是老天师的弟子，和赵素玲乃是一辈。平尼本是5代弟子，道号玉衡，数月前师尊破关之后，才收弟子为徒。”玉衡真人道：“具体因为如何，平尼也不知晓。刚刚收你为徒。”正义心中一动，难道说这玉衡真人也有灵根？否则的话，赵熙正怎么可能会收一介凡人为徒？你可有何技艺？七星剑法。玉衡真人道：“平尼自幼修习七星剑法，如今已到天人合一之境。”天人合一。正义惊讶道：“可否剑舞一关？”玉衡真人长叹一口气道：“一下，平尼此剑法乃是困敌杀敌之剑法，如今无对手，实在无法施展开来。而且平尼又不想伤及他人，还望陛下恕罪。困敌杀敌，七星剑法。”正义心中一动道：“你所修何种内功？”本教正派秘籍长春功。果然如此。正义当即道：“玉衡真人乃大于国教太一到2代弟子，由赵熙正老天师亲传弟子，品行高远，情景淡泊，如今入世修炼，历经红尘，实乃朕之大幸，封玉衡真人为玉妃，赐玉衡宫。”玉衡真人俏脸一动，当即恭敬行礼道：“平尼臣妾多谢陛下。”随后，此次参与选秀的秀女中，被封为妃、嫔以及贵人的诸多秀女，再次在太监的带领下来到了大殿内。瑾妃、静妃、婵妃、莹妃、梅妃、婉妃、秦妃、婵妃以及玉妃9位妃子，还有文嫔、英嫔、升嫔、松嫔、芳嫔等数位贵嫔。之后则是羽贵人、兰贵人、玉贵人、殷贵人、乔贵人等10余位贵人站在大殿内，而剩下400余名美人、夫人等等却只能站在大殿外。太后、皇后先后离去，大殿内只有端妃起身，对着诸多新晋妃嫔道：“尔等今日得以入宫，实乃大幸。之前身份如何不甚重要，从今日起，尔等只有一个身份，那便是陛下嫔妃。希望尔等以后在宫内恪守妇德，亲近姊妹，友善待人，侍候陛下，不得妒忌，争风吃醋。尔等可否明白？如若有误，国法不容。”话音刚落，500余人便齐行礼道：“臣等谨遵端妃娘娘教诲。来人，带他们下去吧。”诺。数百位宫女、太监连忙来到了各自小主跟前，带着他们前往各自的宫院内。而妃嫔之位的10余位女子，则是由内务府派专人带领，乘坐轿辇前往各自宫院。一时间，整个后宫全都热闹了起来，到处都是女子的议论声和娇笑声，莺莺燕燕，好不热闹。哇，这就是皇宫啊，好大呀！御园好美，如今季节居然还有迎春绽放。那当然，这里可是皇宫啊，天底下最高贵的地方。凭什么我只是美人位分？论长相，我丝毫不逊于那几位嫔妃。假以时日，我一定能成为妃子。我也是，我也是。诸多妃嫔离开后，正义牵起了端妃的小手道：“兰儿，这次辛苦你了。”臣妾不辛苦。徐青鸾道：“为陛下分忧，本就是臣妾的本分。不过，陛下，此次选秀您将所有秀女全都留下，朝中非议不说，您的龙体为重，以后还是要多多节制。”节制？正义笑道：“朕龙体如何，需不需要节制？爱妃还不知晓吗？”徐青鸾羞笑，连忙转身道：“陛下好不知廉耻，居然大庭广众之下谈论此事。嘿嘿嘿，这不是爱妃你喜欢的吗？谁喜欢了？”徐青鸾猛地抽回小手，恶狠狠道：“陛下还是去找你的皇后妹妹吧。”哼！说罢便拉着剑羽的小手快步离去。剑羽，快走！过几日我们不让这负心人进门。哼！爱鸾儿、雨儿，正义呼唤几声，两女却越走越快，正义也只能无奈地摇了摇头。刘承恩趁机小跑的过来，嘿嘿一笑道：“陛下，时间已不早了，去哪位小主的宫中吃晚膳？婉妃、秦妃、婵妃还是玉妃？这4位妃子今夜都登记在册，并无越事，可照顾陛下。”他也看出来了，正义对这几位江湖侠女十分喜欢，不然如何会被封为妃子？比那几位朝中大臣女眷都要高出一等。正义想了下，还是摇头道：“罢了，今夜答应皇后去她的坤宁宫，不能食言。”诺。摆驾坤宁宫。轿辇刚刚出了御园，门外突然一个人影窜了出来，一下子扑到了正义的轿辇之下。陛下，何人？护驾，快护驾！守在正义轿辇前的太监和大内侍卫吓了一跳，连忙护在身前。
稳定下来一看，却发现只是个小宫女，正跪在地上，双手趴在正义的轿辇前，声音悲戚。刘承恩也被吓了一跳，发现只是个宫女后，当即怒声道：“你是何人？居然敢冲撞圣驾，不怕满门抄斩吗？”陛下！谁知这宫女对于刘承恩的怒斥丝毫不惧，反而是抬头盯着正义，压抑着哭声道：“陛下，瑶儿已经1岁多了，还未见过她的父皇，夜夜在梦中惊醒。陛下，您去看看瑶儿吧。”正义眼神一动，死死地盯着眼前的宫女。不是宫女，而是淑妃杨环。淑妃，你为何在此？自杨逆谋逆，已经过去了将近2年时间。这2年时间内，淑妃杨环一直被幽禁在永和宫，非召不得相见。当然了，这近2年时间内，正义也从未见过淑妃杨环。没想到今日所见，居然是在这种情况下。他以嫔妃贵重之身，假装为宫女，趁着选秀大典举行，后宫调集了大量太监来御园伺候，从而悄悄地来到了御园。守卫永和宫的太监也被调到了御园，是以才能被他找到空子，悄悄而来。陛下，您以前一直唤我为环儿的，怎么？杨环满眼悲痛，一把抓住了正义的裤脚。陛下，求您看看臣妾昔日的情分上，能去看一眼瑶儿吗？瑶儿，她如何了？自入冬以来，瑶儿一直高烧不断，臣妾与其儿、宁儿日夜照料，然臣妾却找不到太医。大胆！正义眼中寒意一闪而过，瑶儿乃朕长女，朕囚禁淑妃，以此惩罚，但瑶儿必定是无罪的，为何要受此种苦楚？摆驾永和宫，诺，摆驾永和宫。而正义也是牵起了杨环的小手，让其坐在了自己的轿辇上。环儿，你辛苦了。杨环本就绝美，平日里穿着繁琐高贵，刺眼夺目，而近日的她为了见自己，居然以宫女服饰打扮，更显青涩。正义心中一动，这不就是最古老的制服诱惑？当即搂着杨环置于轿辇之上，轻声安慰。轿辇一路行走至永和宫，沿路的太监、宫女全都看见了，不少秀女、贵人、妃嫔等也纷纷侧目，不断的下跪行礼。参见陛下，参见陛下！待正义轿辇离开，不少人又低声议论起来了。陛下怀中抱着的是哪位宫女？一步登天啊！嘘，那不是宫女，是永和宫的淑妃啊！淑妃？哪位淑妃？小主晋升，淑妃乃是杨逆之女，被幽禁永和宫已经2年了，没想到今日居然借此机会重获恩宠。淑妃这都能重新翻身，这宫中又要大变呀！淑妃再厉害又如何？她乃是罪臣之女，能保证自身安全就已经万幸了。不错不错，淑妃还是不足为虑。不过，我想伺候永和宫的那群太监、宫女可就糟了。哦，为何如此说？我听说永和宫总管太监康大海私自克扣了淑妃的月俸，连冬日的木炭、暖壶、热水等都克扣了。什么？这奴才如此大胆？呵，这算什么？康大海还是看陛下1年多没来，才敢如此做的。没想到却是碰到了淑妃重获恩宠。嘘，快走快走，不要议论主子们的事。宫女太监们议论纷纷，而正义却已经带着杨环来到了永和宫内。见过陛下！永和宫内仅剩的2个宫女连忙跑出来跪地请安。见过陛下！2个小萝莉也跪在一旁，奶声奶气地说道。这是……一旁的杨环连忙道：“陛下，这是晴儿和宁儿，是臣妾的族妹，杨雪晴、杨雪宁，快晴儿、宁儿过来，见过陛下。”哦，正义想起来了，当时他答应杨环带出2个小女生，看来就是这2人了。陛下哥哥，你好高呀！陛下哥哥，您就是华儿姐姐的夫君吗？2个小萝莉扬起脑袋，天真无邪地问道。这2个小萝莉，一个5岁多，一个3岁多，正是让人怜惜的时候。但她们却身穿好几层单薄的小衣服，脸蛋儿也是被冻得红彤彤的。乖，晴儿、宁儿，朕就是你们的姐夫。正义捏了捏2个小女孩的脸蛋，眼神阴沉。冰的。如今虽然已是初春，乍暖还寒，但这2个小女孩的脸蛋儿却是冰冷冷的。不仅如此，她刚刚进来时就感觉到了，整个永和宫里里外外都透露着一种冰冷感觉，一点也没有其他后宫嫔妃宫中的暖和。看了一眼火盆，依旧是冰冷的，没有一丝温度，连木炭都没有。最主要的是，晴儿和宁儿对自己的态度并没有怨毒之类。看来杨环并未将他们的身世告知。小孩子是最藏不住情绪的。瑶儿呢？在里面。内间，一个小孩子正躺在木床上沉睡，空气中还弥漫着一股浓郁的草药味。瑶儿。正义快走2步，仔细地观察着瑶儿的情况。此刻的他正在沉睡，
粉雕玉琢的小脸蛋上眉头却是紧皱，摸了摸他的脑袋，却有些发烫，嘴唇还是干燥的。怎么发烧了？传太医。诺。刘承恩答应一声，迅速跑了出去。瑶儿发烧了，杨环也是急忙走了过来，心疼道：我走之前还好好的，怎么？一个宫女道：娘娘，小公主的病一直都没好，发烧反反复复，奴婢等也没有办法呀。呜哇哇！许是众人的声音大了，将郑玉瑶吵醒，当即啼哭了起来。瑶儿乖，瑶儿乖，母妃在这里，母妃在这里。杨环连忙将郑玉瑶抱在了怀里，轻声拍着她的肩膀，安抚着她的情绪。对了，你快看谁来了，是父皇哦，你不是一直喊着要见父皇吗？漱息后，他将郑玉瑶放在了臂膀上，让她的小身躯靠在自己臂弯里，面向了郑义。刚刚睡醒的郑玉瑶脸蛋通红，一双水汪汪的大眼睛上还有几滴泪滴，可爱的就像是一颗小苹果。她也发现了一个陌生的男人正站在自己眼前，殷切地望着自己。哇，还没看几秒，瑶儿又是咧着嘴哭起来了。乖呀，瑶儿，乖是父皇哦。杨环紧张起来，连忙安抚着他。郑义也是满心无语，这还是他第一次，不算上出生那日起，应该是第2次了。没想到这次见面居然哭成这样了，他当即伸出手，轻轻地拍了拍。瑶儿乖，不哭不哭，是父皇。也许是听到了郑义的声音，原本还在苦恼的郑玉瑶居然停了下来，小脑袋藏在杨环的胸缝中，偷偷地露出一只眼睛望向了郑义。父皇，父皇，抱抱抱抱。说着还尝试着向郑义伸出了小手。哈哈，乖乖哈。郑义大笑一声，将郑玉瑶抱了过来。小女孩身子柔弱无骨，仿佛什么也没抱一样。郑义毕竟包裹其他4位公主，示意还是知道怎么抱孩子的。但是相比较玉环、玉霞其他公主，玉瑶显得更轻也更小。哥，父皇你来了，瑶儿很开心，瑶儿很开心呀。郑玉瑶娇声道，引得郑义更是捏了捏她的小脖子，眼中满是心疼。瑶儿，你冷吗？他这才发现郑玉瑶身上也至少穿着4、5件薄衣，和杨雪晴几人一样，小脸蛋儿还是有些通红。不冷哦。郑玉瑶伸出小手在郑义面前点了点，不过晚上有些冷哦。瑶儿就抱着母后还有琪儿姐姐、宁儿姐姐就不冷了。郑义心中一顿，抱着华儿和琪儿姐姐、宁儿姐姐。也就是说，为了御寒，他们晚上睡在一起。永和宫太监实在该死。其他小公主吃穿用度一应俱全，寝宫暖和无比，平日还有蜜水伺候。而她的长公主，她用脑袋顶了顶玉瑶的额头，小声道：父皇脑袋热不热？不热呀，瑶儿脑袋才热呢。郑义更是心疼，将她搂得更紧。这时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陛下，太医院太医带到。刘承恩最会揣摩圣意，直接带来了3位太医院中医术最高也最擅长幼儿科的圣手。参见陛下。郑义点头道：为公主瞧瞧病吧，务必看好。诺。3个太医当即围在了郑玉瑶身边，为她把脉看诊。而郑义却是换来了如今还留在永和宫的2个宫女，沉声道：以2人叫什么名字？回陛下，奴婢香草。回陛下，奴婢锦鲤。朕问你们，永和宫伺候的太监宫女呢？左侧想到，眼中满是愤恨，当即道：回陛下，都被内务府的人调走了。娘娘，永和宫内本来有12位太监，8位宫女伺候的，小公主年纪尚小，本来还有2位奶妈伺候的，可惜后来全都被调走了。尤其是首领太监康大海，不但把人调走去巴结其他嫔妃，还将我们永和宫的吃穿用度全部截留，就连冬日里的木炭也不给足量。若非不是娘娘让奴婢悄悄出宫变卖嫁妆首饰，我们早就被冻死了。郑义神色一冷，也懒得查明，此事在宫中本就常见。不受宠妃子或者被打入冷宫的妃子，都会被内务府乃至其余嫔妃、太监首领等欺辱，这已经是不公开的潜规则了。不过既然被自己发现，就只能是从重处罚了。刘承恩，奴婢在，传令原永和宫所有太监、宫女，不管因何缘由离开永和宫，一律杖毙。诺。置换内务府内管领处人选，原内管领处下内行司，重罚。诺。朕内务府重新安排宫人入住永和宫，令。他迟疑了一下，还是开口道：命进士房，重新悬挂淑妃牌子。刘承恩身形一震，当即道：这时太医也退了出来。公主如何？为首太医道：回陛下，瑶池公主只是普通的邪风入体，只需驱寒散表，不受寒气侵扰，不出半月便可恢复如常，开药吧。诺。另外主管永和宫医是太医，
是何人？太医院内医正刘晨太医。太医院内医正刘晨玩忽职守，不遵皇命，致使长公主绵延病榻数月，赐自尽。3位太医身形一颤，当即道：“下去吧。”3个太医颤颤巍巍地退了下去，杨环也是激动地走了出来。多谢陛下，瑶儿好像好多了。正义牵着杨环的小手道：“环儿，你辛苦了。”杨环心中激动，脸色也有些发红，不过还是说道：“这些都是臣妾应该做的。对了，陛下，臣妾前几日经过钱儿的提醒，想起了当日臣妾奉命询问父，询问杨逆时，他曾经说过另一件关于那火灵子的事情。”哦，正义下意识用力捏住杨环的小手，问道：“何事？”坤宁宫。卢灵儿将自己洗得白白的，还用了陛下上月御赐的香粉，轻轻一闻就能闻到浓郁的香味。也许是温泉水的滋润，整个人的脸蛋儿十分娇嫩红润，吹弹可破，如同剥了壳的鸡蛋一般。尤其是胸前的一双，为了保持身材和修身养性，卢灵儿从未亲自给女儿郑玉环喂过母乳，都是4位奶娘代劳。而她呢，也是在宫中姑姑的教导下，一直用珍贵的东西温养身体，只待陛下前来好好伺候。正当她在铜镜前梳着头发时，总管太监快步走了进来。奴婢叩见皇后娘娘。卢灵儿连忙转头：“卢福，陛下来了，快去给陛下端银儿雪莲羹。”皇后娘娘。卢福喊住了卢灵儿，道：“陛下去了永和宫。”永和宫。卢灵儿脸色微微一变，怎么可能？永和宫不是罪妇杨环居住的地方吗？那地方已经成了冷宫，太监宫女都跑完了，陛下去那里做什么？回禀皇后娘娘，今日杨环趁着御园举行选秀大典，调用了看守永和宫的太监，他偷偷装扮成宫女的模样，跑到了御园冲撞了陛下轿辇，以长公主瑶池公主病重原因叫走了陛下。贱人！卢灵儿咬牙道：“居然敢抢走本宫的恩宠，杨环这个贱人怎么还没死？长公主病了，那就去请太医诊治。杨环身负大罪，陛下最多只是看一眼瑶池公主就好了。”卢灵儿继续道：“卢福，你去永和宫守着，一旦陛下出来，立刻带到本宫这里来。”皇后娘娘。卢福继续道：“奴婢一直守在永和宫门口呢，陛下大发雷霆，杖毙了所有离开永和宫的宫人，而且赐死太医内医正刘晨。”哼！卢灵儿冷哼道：“一群吃里扒外、攀附权贵的奴才罢了。淑妃哪怕犯下再大的过错，只要陛下没有惩处，她便是妃子。一群奴才居然敢欺辱妃子，实在是该死。”然后呢？他语气又一转到：“处理完这些，陛下该离开了呀。杨环毕竟是罪臣之后，陛下没理由今夜在永和宫就寝的呀。你速速去永和宫待着，陛下说了今夜要来坤宁宫就寝，一定要将陛下带过来，明白啊？”诺。卢福迟疑了一下，还是说道：“皇后娘娘，我们以后是否要小心淑妃？”小心淑妃？为何？陛下在永和宫待了如此之久都不见出来，万一淑妃重获恩宠，那……不可能！卢灵儿咬牙道：“杨环可是罪臣之后啊，怎么可能会重获恩宠？”娘娘。卢福又道：“宫中女子哪个不想着削尖了脑袋往陛下龙床上钻？就好比今日选秀时那几位女子，今夜陛下去了永和宫，难保淑妃不会施展浑身解数，万一让淑妃重获恩宠。”卢灵儿眉头一皱，当即道：“淑妃，杨环，卢福，你先去永和宫看着，有任何变故随时通知本宫，本宫要好好思量一番。”诺。看着卢福离开的背影，卢灵儿眉头紧皱。陛下收了这么多女子进宫，难保不会发生什么意外，为陛下后宫稳固，为大于天下长久，本宫不得不做一回恶人了。还有淑妃杨环，她的身份注定了她不可能是本宫的对手和敌人，除非陛下糊涂了。永和宫。杨环靠坐在正义怀里，痴痴地望着正义的脸庞道：“陛下，不是环儿故意欺骗您，实在是环儿实在活不下去了。若非不是瑶儿、晴儿、宁儿他们还小。”正义亲了亲杨环的额头，道：“环儿放心，以后朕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们的。”杨环轻声道：“陛下，臣妾好幸福，哪怕明天让臣妾去死，臣妾也心甘情愿。”别说什么死不死的。正义又是将他搂紧道：“你是朕的女人，没有朕的命令，谁都不能让你死，明白吗？”臣妾明白了。刘承恩早已将房间内的人赶了出去，如今整个寝室内就只剩下了他们2人。正义耐着性子安抚着杨环，足足盏茶时间后，杨环才坐起了身子，整理了一下散乱的宫衣。陛下，他正色道：“我父，他曾说过，那夜浮游楼副楼烛火灵子之所以会帮助他，是想让他在攻城之后做一件陛下您绝对不可能答应的事。”哦，何事？正义来了兴致问道。朕之前也纳闷，那火灵子身为修士，还有何得不到？就算是得不到，完全可以来找朕，朕必会满足他的愿望，又何苦寻找你父亲帮忙？杨环认真道：“陛下身为大禹之主，4海之内竟皆是陛下的，陛下想要做什么都能做到，但是这件事，陛下还真有可能做不到。”正义皱眉问道：“何事？”我父说过，那夜火灵子向他提了一个很古怪的要求。杨环道：“攻城之后，他要让我父协助他挖了皇陵。”挖了皇陵？正义语气古怪，
眼神也是猛地一亮，道：挖了皇陵，挖了皇陵，他可说要挖哪位皇帝的陵寝？是啊，这么久了，他怎么没想到？大禹乃是踩在浮游宗的尸体以及那数10个修士家族的尸体上建立起来的皇朝，开国大帝郑明森本人就有可能是一位修士，最不济也是和其他修士家族有所合作的。若不然，他怎么会囚禁东云家族后裔？或者说，那东云家族原本就是大禹之前的统治者，却被郑明森推翻，建立了大禹，而他的陵寝内势必会有修真秘事的记载，也许是修真器物，也许是修真秘法，这都有可能啊。怪不得火灵子会找杨玄素合作，怪不得杨环说这件事朕绝对不可能办到。是啊，若是真的郑永帝，还真的不可能办到。开玩笑，身为皇帝，居然要挖了皇陵，这件事要传出去，别说朝廷了，整个大禹都要乱了。那些分封在各地的王爷、诸侯等等，只要有野心者，都会第一个起兵反抗朝廷。大禹虽然不是以孝立国，但是孝道在大禹中也处于一个十分高超的地位，只在中之下。但是自己又不是郑永帝啊，只要自己愿意，完全可以挖了皇陵，没有一点心理负担。只不过要做得更加隐秘罢了。杨环皱眉道：并没有，不过臣妾后来查询了一下我大禹21位皇帝的生平，发现那火灵子的目标不外乎3位皇帝，第一位便是我大禹的开国皇帝明武帝了，他扫灭修士统治，建立凡人王朝，手中势必有修士之物。第二位便是我大禹王朝第3位皇帝景文帝，传闻他在位时励精图治，休养生息，整个大禹才会逐渐稳定下来，走向繁荣。而再据史书记载，景文18年时，有仙人自东海东渡而来，被景文帝奉为国师，而景文帝也因为这位国师在位41年，乃是我大禹皇帝中至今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第3位。说到这里，杨环抬头看了一眼正义道：就是先帝了。先帝？正义喃喃道：岂不是郑永帝的父亲了？杨环使劲地点了点头道：先皇天启帝，他在位时重用徐牧军，还有我父以及云州总兵苗修等人，拉拢南越郡白越族人，驱逐了对我大禹持敌对态势的黑越族人，扶持白越族，自此占据了南越郡，为我大禹开疆拓土。传闻当时天启帝御驾亲征，镇杀了一位操控漫天飞虫的南越族人。自那之后，天启帝返回京城后就大兴土木，建造陵寝，持续了18年，最终建立了一座庞大的地下陵寝。6年前先帝驾崩，便葬于那座陵寝之下。先帝天启帝，正义喃喃道，眼中满是思索之意。数息之后，杨环小声道：陛下，陛下。何事？臣妾说的这件事对陛下可有用处？有，当然有。哈哈哈。正义又是将杨环抱了起来，哈哈大笑。美人在怀，还想什么死人的事情？不管如何，火灵子既然想要挖皇帝陵寝，那就代表着陵寝中肯定有他觊觎的东西。如今他重伤逃遁，不知道在哪休养生息，那么皇帝陵寝中的东西就是朕的了。至于孝还是不孝，我又不是大禹正室的人，为何挖不得？至于挖那座陵寝，不管了，全挖了再说，朕就不信找不到火灵子要找的东西。不过该怎么挖，什么时候挖，还要瞒着诸多大臣，得想个好办法。爱妃给朕办了件大事，华儿你说要朕奖赏你什么？杨环靠在正义宽大的肩膀上，由衷地说道：臣妾不要什么，只要陛下在百忙中抽出一点时间来看看臣妾和瑶儿，臣妾就心满意足了。华儿。正义捧起了杨环的脑袋，望着他那已经有些憔悴的绝美脸蛋，心中满是感动和可怜。承恩，奴婢在。房间门被打开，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传旨，淑妃杨环柔家诚信，殊慎持恭，动邪横配之和，克贤于礼，尽领素宵之节，弥谢于情。奉杨贵妃。刘承恩身形一震，眼中满是震撼。贵妃？淑妃被封为贵妃了，这简直是天大的事啊！不过他很快放了过来，连忙跪地道：奴婢遵旨，下去吧。诺，陛下。刘承恩退下，杨环则是满眼激动地望着正义，眼眶中满是泪水。陛下大恩大德，臣妾无以为报，只愿以此蒲柳之身，万心万意伺候陛下。环儿，你辛苦了。一把将杨环抱起，大步走向了寝室。一时间红烛翻滚，凤啼满屋。而永和宫外，刘承恩也是满脸古怪地走了出来。这淑妃杨环到底是给陛下灌了什么迷魂汤，居然被封为贵妃？贵妃品阶只在皇后
皇贵妃之下呀。他一个罪臣之后，怎么？刘公公，黑暗中一个弯着腰的人影快步走了过来，顺手将一颗金元宝塞进了刘承恩的衣袖中。陛下何时动身？皇后娘娘还在等着陛下用晚膳呢。借助昏暗的灯光一瞧，坤宁宫总管太监卢福又掂量了一下袖口中的金元宝，迟疑了一下，还是说道：“卢福，你也是宫中老人了，听咱家一句劝，让皇后娘娘早点歇息吧。今夜陛下留宿永和宫。”啊！卢福惊讶道：“这是为何？”淑妃杨环被赐杨贵妃。什么？乾坤殿正义正在闭目养神。昨天于永和宫就寝，淑妃如今应该是杨贵妃因兴奋过度，只是2次便晕了过去，正义也不得不只是搂着她睡了一夜。杨环、杨贵妃昨夜还是太冲动了。杨环毕竟是谋逆之后，正义心中思绪万千，一直在想昨夜和杨环的交谈。不过此事也算不得什么，暗里皇帝可有2位贵妃，如今2位贵妃之位都已决定，也就息了其他人的小心思。再说了，想要封谁为贵妃，这是朕的家事，谁也不能说什么。当务之急还是关于皇帝陵寝之事，大于皇朝那20位陵寝中隐藏着修真秘法，不管如何也要挖开。这时他眼神突然一亮道：“烈了，朕好像记得去年发布寻仙令时，好像有个盗墓贼假扮风水师来看过，好像叫胡八一，真有这人？”承恩，刘承恩快步走了进来，恭敬道：“陛下有何吩咐？你可记得去年有一位假装风水师的盗墓贼前来骗取奖赏，如今可在？”刘承恩想了下后道：“回陛下，此人还在锦衣卫狱中，并未放行。身为陛下贴身太监，他的记性一向都很好的。若是陛下想要知道某件事，你一时间答不上来或者说错，那岂不是犯了欺君之罪？带入宫中，朕有事相询。”诺。刘承恩快步离开，而正义依旧在回想着此事。大半天后，刘承恩带着一个换了衣服，但脸色依旧苍白无比，腿还有些瘸的中年男子来到了乾坤殿。一路上，刘承恩还在不断地吩咐着此人：“等下面见陛下，不可直视陛下，不可随意乱看，明白吗？”“明，小人明白，小人明白。今日陛下有可能会赦免你的罪证，忘记你在诏狱中吃的苦头，否则谁也救不了你。”“是，小人多谢公公教导。”很快2人便来到了乾坤殿，刘承恩直接带着他走了进去。“禀陛下，人已带到。”话音刚落，他就连忙扑了过去，趴在地上，屁股高高顶起。“草名胡八风，见过陛下，愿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胡八风，正义想起来了，这人名字就叫胡八风，不是胡八一。“起来吧。”“是。”“陛下。”刘承恩快步走了上来，手中还捧着一卷卷宗。“陛下，这是锦衣卫从胡八风口中掏出来的卷宗，是关于他这些年来所犯下的所有罪案。”正义瞥了一眼，示意放在眼前。能从锦衣卫诏狱中活下来，看来这胡八风也是个机灵的主。只要将一切罪责说出来，虽然免不了皮肉之苦，但至少命是保住了。他翻看起了胡八风的卷宗，而胡八风则是跪在地上，心中忐忑不安。而此时的正义却是啧啧称奇。按照卷宗记载，这胡八风乃是北派盗墓魁首之一，曾盗挖了超过30余座古墓，获利10余万两白银。最善以风水之术寻找大墓、古墓，继而呼朋唤友，或者是独自动手盗挖古墓。可惜这次被猪油蒙了心，在其他人的怂恿下入宫，想要以风水之术骗取天子奖赏，最终被正义与赵素林识破，下大狱。而他的徒子徒孙等人在见到胡八风被下大狱之后，仓皇逃离，现在都不知道跑哪去了。胡八风，良久，胡八风都感觉膝盖没知觉了，才听到正义唤他，连忙道：“陛下，小人在，你是个人才，朕很欣赏你。”正义直截了当道：“朕这里有个任务要交给你，办得好，朕可赦免你的欺君之罪，甚至可保你为官，荣华富贵享之不尽，甚至可以衣锦还乡，成为宫门之人。你可愿意？”衣锦还乡？胡八风猛地抬头，要不是活不下去了，谁愿意做盗墓贼？想起家中父母老妻因为他的原因饱受村民欺辱和看不起，心中激动道：“陛下，草民愿意，草民愿意啊！若真的按照陛下所说，能做官，能发财，还能衣锦还乡，傻子才拒绝呢。”很简单，正义道：“朕需要你为朕挖掘一座古墓。”盗墓？正义皱眉道：“是保护性挖掘，明白吗？”是，小人知错了。胡八风小心问道：“不知陛下需要小人保护下挖掘哪座古墓？”正义并未直接回答，而是敲打着桌面道：“到时候你就知道了。朕现在特封你为不京校尉，为4品武官。”什么？四品武官？胡八风当即愣住了，
连忙跪地不断的磕头道：“陛下如此看重小人，小人实在感谢，无以回报。以后陛下就算是让小人去死，小人也绝不会皱一下眉头。”正义道：“不会让你去死的，你死了，真的是谁来干？你的摸金校尉乃朕首创，为单独军种，专职保护性挖掘各种古墓，由朕亲自统帅。现在摸金校尉麾下就你一个人，你需要亲写书信，将你所认识的同僚、好友、弟子一一换来，换来的人数越多，你手底下的人也就越多，朕给你的奖赏也就越多，明白吗？”“是，小人。哦，不对，卑职明白了。下去吧，何时开挖哪座古墓，朕到时候自会告诉尔等的。”“是，卑职明白。”胡八风连忙站了起来，喜不自胜地朝着殿外走去。承恩，陛下，换2个暗影卫和锦衣卫看着他，为他在宫外安排住所，有何异动，当即拿下。诺，今日就让他书写信件，召集天下盗墓者，但此事不可大张旗鼓宣传，朕有大用。诺，今日大朝。诸多大臣惊讶地看着龙椅上的正义，已经有大半个月没开大朝了。前几日陛下刚刚选修完，怎么今日有空开大朝？难道说有什么大事要宣布？有事启奏，无事退朝。话音落下，大殿内沉默了数息，随后有礼部官员突然出列，恭敬道：“陛下，淑妃杨氏乃杨逆之后，不可封为贵妃。臣附议。”很快又有好几个官员站了出来，附议此人所说。正义瞥了一眼朝臣最前面的几人，如向清、崔景浩2人并未表态，当即道：“此乃后宫之事，自有太后、皇后、端妃处置。尔等身为前朝大臣，自该将目光放于天下，此事不必在意。”这中间几人傻眼了，只能无奈道：“遵旨。”又有翰林院官员站出来道：“启奏陛下，臣有本。说新科状元榜眼探尚书想提前入雍州观政，不知陛下是何意？”提前观政。正义道：“这3人可有选好地方？”有。新科状元崔夏昭前往长安郡，为长安郡主簿；榜眼李自阳前往渭南县，为渭南县县令；探王安世前往延长郡，为延长郡推官。正义思索熟悉后道：“非常之实行，非常之事，准奏。3人观政3年，届时凭各自政绩考核为准，酌情分配。”诺。又处理几件小事后，正义突然道：“诸位爱卿，朕这里还有一件事与诸位爱卿商议。”听到正义这么说，在场大臣全都屏气凝息，认真倾听。朕准备为自身修建帝陵，诸位爱卿以为如何？修建帝陵？诸多大臣面面相觑。虽然帝王活时为自己修建陵寝乃是正常之事，但这也太快了吧！卢象清当即出列道：“陛下春秋鼎盛，何苦耗费民力物力修建陵寝？当务之急是镇压北方民乱与5国入侵啊！还有韦燕自立一事，陛下。”“是啊，陛下。陛下您亲政不过5年，春秋鼎盛，不宜修建陵寝。陛下，先帝在世时耗费18年修建帝陵，耗资甚巨，望陛下三思。”10余位朝臣明显反对，也有一部分朝臣明显持观望态度。正义道：“5国入侵与北方民乱，韦燕自立一事，朕自有打算。朕深知建造帝陵并不是一朝一夕所能办到的，是以先期只是做一些侦查绘制之事，不会耗费民力物力大肆修建的。”这卢象清等人迟疑了一下，而这时崔景浩却是站了出来道：“陛下，帝王陵寝乃国之大事，可保我大禹龙脉与社稷稳定。臣附议。”很快又有不少大臣表达支持，一时间两方人马吵得不可开交。正义一拍定音道：“此番修建帝陵，朕意已决，诸位爱卿不必再劝了。如今北方民乱，5国入侵，韦燕自立，使得国库紧张，朕不会调用国库财力与征调民夫，由朕设立的摸金校尉禁军新兵主持，一切用度由内库所拨。”听到正义这么说，在场大臣得知正义心意已决，便不再争辩。而卢象清听见修建帝陵是皇帝自己出钱，当即不再说什么，退后道：“臣等附议。”最后工部尚书贾永绍突然出列道：“禀告陛下，宫中殿宇均已修建完毕，主殿交泰殿亦已完工，然交泰殿之前被毁，此名沾染不详，请陛下为此宫殿重新命名。”建好了。正义略微思索，当即道：“今建宫宇，赐名白玉京，乃朕修行与就寝之用。朕让你修建的特殊房间，可以建好。”贾永绍脸色微微一变，仿佛想起了什么，眼中满是震撼与羡慕。回陛下，交泰、白玉京陛下交代的一干事务均已修建完好，今夜便可投入使用。善。天色刚暗，刘承恩便带着10位刚入宫祭天的小主朝着白玉京走去。这10位小主大都是美人封号，个个青春靓丽，活泼可爱，此时却是压抑着心中激动，亦步亦趋地跟在刘承恩背后。为首的女子则是这10位美人中唯一一位贵人。
兰陵容，兰贵人。当日选秀时，主动向陛下、太后请安，并且以一首昆曲打动陛下，被封兰贵人。她出身山阳县，母亲乃是山阳县城兰怀之妾，同时她还是山阳县城内的当红艺妓。兰怀到任山阳县城之后，便被强纳入府中，成为宠妾。而这位宠妾为了巩固在府中地位，不断的和其他妻妾争斗，最终却是因年老色衰被兰怀嫌弃。兰陵容就是在这种环境下长大的。母亲对于她的教导，她一直记在心中。身为女人，一定要懂得争取，否则会苦一辈子。容儿，切记男人都是一样的，只喜欢年轻漂亮的，所以你一定要在年轻的时候抓住一个男人的心，让他一辈子都忘不了你。在这种教导下，兰陵容成为秀女，踏入了皇宫。也因为胆大心细，从而第一位被封兰贵人。今夜却又被公公带出来，那是为了他快走2步，从怀中掏出一根离家十娘亲赠予自己的玉钗，咬咬牙来到了刘承恩身前。刘公公，不知这么晚了，带我们去什么地方？说罢，便悄悄地将这根玉钗递了过去。公公辛苦。刘承恩瞥了一眼玉钗，想了下，并未接手，而是低声道：“小主收起来吧。今夜带诸位小主前来，乃是陛下之命，恭喜小主，贺喜小主。今夜乃是小主侍寝之日。侍寝。”兰陵容眼神猛地一亮，他们秀女入宫不过3天左右时间，还从未听说有哪位秀女前去侍寝。她是第一个？不对，要真是侍寝的话，为何会带其他秀女？他背后这9个女子当中，有几人他也认识，都有美人未分。他不解道：“公公，我来侍寝，那他们怎么斗？”刘承恩眉目一翻道：“陛下龙精虎猛，武道昌盛，尔等今夜都是前来侍寝的。你是第一位贵人小主，其他小主都不过美人罢了。我……”兰陵容当即觉得一股委屈感升起。他好歹也是贵人啊，怎么侍寝还要跟其他女子一起？陛下也太荒淫无道了吧？当然了，这句话他不敢说出来，脸上却无比纠结。怎么，小主不愿意？刘承恩瞥了他一眼道：“陛下今夜有命，让奴婢带来10位小主，奴婢可是看当日兰小主您胆子大才第一个选您的，您背后那9位小主被奴婢选上的原因也和此差不多。您若是不愿，奴婢这就送您回宫。嘿嘿嘿。此届可是有500余位小主入宫的，如果这次你不来，那下次可就不知道要等到什么时候了。”这时兰陵容脸色才变了，又想起母亲在兰府过的凄惨模样，以及另外几位失宠姨娘的表情，当即咬牙道：“多谢公公看重，陵容感激不尽，孺子可教也。”刘承恩笑道：“以后小主发达了，可千万不要忘了奴婢啊。”公公言重。兰陵容施礼道：“以后陵容在宫中有什么事，全赖刘公公了。”好说。很快10位小主便被带到了一座巨大的宫殿前。相比较于其他比较老旧的殿宇，这座宫殿明显要大上数倍，而且一看就是新近建成的。大殿最前方是10余根足有3人合抱的巨型柱子，连续排列至2侧。整个大殿有3层，一层一层堆积而成。柱子上雕龙画凤、朱红飞檐，上刻有貔貅、麒麟等祥瑞，无比的尊贵和凶威。大殿顶端布满了琉璃瓦，此时月光照耀，居然散发出了一圈圈琉璃色的光晕，十分好看。窗户中透露出来了明黄色的光芒，几乎使得整座大殿如同一座会发光的巨型玉玺一般，辉煌而又大气。10位小主是第一次见到这种巨大的建筑，下意识地抬起头来，单纯的高度便足有20丈左右。人站在最下面抬头望去，甚至连大殿顶端都看不到。好大的宫殿啊！这是哪里？大殿门口有字：白玉京。白玉京。刘承恩踏上台阶，看着10个震惊的小主，眼中不由得出现一丝得意。这座大殿可是陛下亲自指使工部建造的，光是千年橡树木料便用了50余根，耗费2年建成，更别说其他大理石、翡翠石、黑曜石等珍贵石材。单纯的大殿便耗资上千万两白银。诸位小主，此地便是陛下寝宫白玉京。刘承恩开口道：“以后诸位小主侍寝，便是在此地。此殿宇面积极大，没有陛下手谕，不可随意乱走。且诸位小主只能留宿于白玉京1层、2层、3层以上，万万不可随意入内，明白吗？”我等知晓，麻烦公公了。10人中，兰陵容位分最大，此时也算是10人的小首领。刘承恩淡淡点头，率先踏上了台阶。跟进咱家，不要乱跑。诺。10个小美女乖乖地跟在刘承恩背后，踏入了白玉京内。
虽然低着头，但他们还是悄悄地打量着这座巨大的宫殿。雕龙画凤，飞金极玉，富丽堂皇，几如仙境，他们已经没有词语来形容这座大殿的雄伟了。脚底下的陌生石料十分透明，甚至能看清自己的身影。周围墙壁上也是刻画着精美的壁画，还挂着一幅幅珍贵的字画。屏风、瓶、书籍摆放的到处都是，透露着一股幽静的美意。刘承恩带着众人转了几圈，随即命人打开了一座大门。霎时间，一股温暖又带着古怪香味的气息从其中涌了出来。10位小美女瞪大了眼睛，却见这座大门内居然弥漫着一股浓郁的雾气，朦朦胧胧，飘飘忽忽，几如仙境。九位，不知哪位小美女突然说道，其他女子也是使劲的嗅了嗅，脸蛋当即有些发红。刘承恩低声道：“几位小主，请进吧，陛下在里面等着你们。”10个小女生傻乎乎的走了进去。刘承恩一个眼神，门外的太监缓缓地推动厚重的大门，将大门关闭。大殿内，周围虽然弥漫着浓郁的雾气，但是一旦适应了之后，视线还是不会受阻。眼前居然是一座足有1人多高的巨大玉质大池子，如同澡堂中的浴池一般。不同的是，这座巨大的浴池全都是由蓝田玉所制。正所谓蓝田日暖玉生烟，蓝田玉乃是暖玉，保温效果极好，也是制造皇家浴池的最顶级原材料。不同的是，这座浴池面积极大，几乎占据了整座大殿的1/3，目测都足够40-50人在其中沐浴了。奇怪的是，在蓝田浴池周围，则是一排排挂在木质架子上的细嫩烤肉、水果和蔬菜。一位位只穿着半透明轻纱亵衣的宫女，正在仔细地炙烤着烤肉，还不时地端着烤肉、水果朝着浴池内走去。除了这些以美食、梅肉、水果构成的特殊小林子外，在周围墙壁上还有着另外几座巨大的大门，紧紧关闭着，不知其背后有什么。抬头望去，却见这座房间的顶端也是以特殊玉石制成，泛着淡淡的青色光芒。在其表面上还刻画着大量影影绰绰的人影，这些人影有的呈飞天状，有的纠缠在一起，还有的仿佛在练武一般。细细看去，这些根本就不是什么普通的笔画，而是春宫图。所有图画都线条分明，分毫毕现，在水雾的蒸腾下更显神秘。10个小女孩震惊地看着这些，最终还是为首的兰陵容深吸一口气，鼻翼中满是酒香。她鼓起胆子踏上了玉质台阶。不过10余层台阶，她便发现了什么。原来这弥漫整个大殿的酒香味，居然是从眼前的蓝田浴池中传来的。这浴池当中不是什么温泉，而是美酒。灌满整座浴池内的美酒，单纯的闻上一口，都能让几个小女生头脑发晕，不知所措。其他小姐妹也紧忙凑了上来，水雾弥漫间，正好看见他们正前方的浴池内，正斜靠着一位面如冠玉、英俊非凡的男子。正义。此刻的他正泡在美酒温泉当中，旁边还有美貌宫女伺候。美酒、烤肉、水果，应有尽有。在发现10位新入宫美人来到之后，正义一眼就看见了为首的粉衣少女兰贵人。陛下！兰陵容听到正义声音，连忙跪了下行礼。她背后的9个小姐妹也被吓了一跳，纷纷跪倒在地。但是浴池边缘本就狭窄，有2个小女生一个不慎，居然从台阶上滚了下去。还有另外2人脚下一滑，居然掉到了水池子里面，吓得他们奋力挣扎，连忙爬了起来。咯咯咯！周围肉林中传来几道小宫女的娇笑声，还有另外几个小宫女连忙游了过来，将掉入浴池中的美人给搀扶了起来。小主小心哥，此地湿滑，还请小主当心。几个美人心中大窘，连忙爬上岸边，诱人的身姿清晰可见。咳咳，正义轻咳一声，吸引了所有人注意。兰贵人以及其他美人，从今日起，此地便是尔等候侍寝之地，此乃酒池肉林，极乐世界。在此地，尔等可忘却一切忧愁烦恼，纵情享乐，游戏人生，早享极乐。正义猛地站了起来，不顾自身光亮，大步朝着兰陵容走了过去，一把将其抱了起来。美人儿，与朕共登极乐世界。翌日清晨，正义的身影出现在了白玉京2楼，静坐在书桌前闭目沉思。白玉京是他耗费了大量心血和白银建造而成，特意为他修炼而建。第1层乃平日活动、娱乐、双修所用，除了30余间房间外，还有10余座所谓的娱乐室，其中最大的便是酒池肉林。
占地足有5亩地左右，中间是一座由蓝田玉制成的大浴池，足够30余人在其中玩乐。酒池周围则是肉林区域，搜集了大于13州内各自有名的珍贵水果、药材、烤肉，以供白玉京内的妃子、女人食用。为了减少入酒池肉林女子的警惕心和羞耻之心，除了大量酒香味，郑义还特意命太医制作了拥有催情效果的香料，于酒池肉林中点燃。在酒池肉林周围，则是其他的娱乐房间，比如4周甚至连天板地面都是透明镜子的琉璃天空房，铜镜并清晰。工部的人在郑义的提醒下，以砂石为原料制造出来了这种透明的镜子，以供郑义享乐。除了镜子外，这座琉璃天空中还放置了大量半透明的水晶、钻石、琉璃等等，以供郑义与嫔妃们玩乐。还有的房间则是他特意分出来的换装房，广袖流仙裙、马面裙、齐胸落裙等古裙装，乃至偏向于前世现代的 JK、护士、秘书、丝袜等服饰，也在他的授意下被宫内的绣娘缝制了出来。当然了，原材料用的都是最顶端的丝绸、蜀锦等等，面料上等，最善保护皮肤。其他房间也有相似的功能，不一而俱。第2层则是郑义用来办公、学习的地方，储存了大量书籍，大部分都是大禹王朝从境内搜集而来的武林秘籍、医道秘籍等等。第3层乃是皇宫内高度最高的房间，站立在第3层便可瞭望整个皇宫，甚至是整个京城。如今工部正在打造望远镜，一旦望远镜被打造好，不知可否望到城外。第3层则是郑义用来举行宴会、舞会之类的聚会场所，整体便是一座完全由玉石构成的巨大露台，宽广巨大，足够上千人在此地聚会。这3层乃是白玉京的地面建筑，而在地下还有这2层地宫，更是拥有其他作用。此刻的郑义真正观看着脑海中的阴阳宝剑，果不其然，经过1夜的双修，一层层字迹正在镜面上流动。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7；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9；吸收纯阴之气，寿命加18；吸收纯阴之气。10位新入宫的妃嫔为他足足贡献了187年的寿命。玩乐至深夜时，也许是酒香味以及含有催情香料的因素，最后就连那10余个伺候他们的小宫女也没有逃脱正义的魔爪。421年寿命，这是他昨晚所获得的寿命总额。呼，他长舒一口气，缓缓地睁开了双眼。昨夜他并未唤那17位江湖女子过来，江湖女子性情高傲，一时间接受不了这么先进的玩法，弄巧成拙了反而不好，还是将这些普通女子一一收服之后，再招惹那群江湖女子吧。500余名新入宫妃嫔，就是不知道将这群女子全部收服之后，朕的寿命会增长几何，实力又会提升到何种地步。3日后，最先进入白玉京的10位美人被人送走，随即又有另外10位美人、夫人被送了进来。不同的是，这次还多了一位女子，兰陵容。因在酒池肉林中表现最后，被正义特批成为酒池肉林的管理者。任务呢，便是管理白玉京第1层，以及教导每位第一次进入白玉京的妃嫔该如何做事，如何侍候陛下。为了奖励其，特封为兰嫔。一时间，兰陵容在整个后宫内风头一时无两，不少女子全都赶来巴结，以期望早日进入白玉京内伺候陛下。甚至连有几位嫔妃见其面时也要低头数分。白玉京内女子每3日一换，陛下来了兴致也是5日一换，力保照顾到每位女子。有女子合称心意者，也会数次相招。但是大部分女子只是来过一次白玉京之后，便再未被召唤。心念一动，一只血红色的小虫子爬了出来。血月谷，如果我继续用精血培育血月谷的话，不知又会发生什么变化。又过了数日，正义带着刘承恩、陈连仓、胡八峰以及大量侍卫等人，以祭祀先帝之名，出现在了京城北郊的天寿山下。天寿山乃皇家园林，更是大禹王朝驾崩皇帝的陵寝所在之地。大禹王朝20位皇帝，连同开国皇帝郑明森一起，尽数被葬于天寿山之上。在天寿山周围还居住着数量达1000余人的护林军。陛下，守护在此地的太监头领穆青恭敬道，监地陵寝位于天寿山北路，在其旁边则是景陵、献陵、泰陵等等。正义点点头，这些皇帝都是葬于此地的其他皇帝，也是郑永帝的爷爷、祖爷爷等等。浏览完毕之后，正义
特意让其余人退下，留下了胡八风。胡八风，此地如何？胡八风此刻眼神都有些飘忽。陛下带他来这里，目的不言而喻。陛下之前曾说过，要让他挖，不对，是保护性挖掘的目的，居然是历代先帝的陵寝。这件事一旦被捅出去，别说他的9族了，就是有90族也不够砍的。陛下！胡八风脚下一软，扑通一声就跪在了地上。此地墓葬，挖不得呀。正义瞥了他一眼，随即摇头道：“胡八风，起来吧，你初到此地，如此反应，实属正常。但是朕也不得不如此啊。”胡八风满头雾水，陛下在说什么？正义单手背负，遥望北方道：“胡八风，你可知如今我大于北方6州是何场景？”知道。胡八风咽了咽唾沫道：“他毕竟出身被封，盗墓祖籍也是踏遍了北方6州，是以对北方6州的环境比较了解。北方6州至今年已经大旱有5年之久，田地颗粒无数，百姓流离失所，大片地盘更是被乱民所占。而我大于朝廷，却大都被一群尸位素餐、贪污成性的官员所占据。滨州边居居然便粮饷都收不到，朝廷没钱啊！朕想赈灾，居然没有钱粮可用。正义道：为保我大于天下稳定，更是为了救助天下黎民百姓，朕不得不向诸位先帝借钱了啊！借钱！”胡八风被吓了一跳，迟疑道：“陛下，这里葬的可是历代先皇啊，万一……那又如何？”正义暗喝一声道：“为了天下子民能吃饱饭，朕做一回大逆不道之人又如何？况且朕又不是向全部皇帝借钱，只是找2、3个先祖借一笔而已。等天下安定之后，朕加倍奉还啊！”这胡八风糊涂了，但是又被正义的异想天开所镇定，一时间不知道说什么好。胡八风，以后这里便是尔等摸金校尉的驻地了。正义一拍定音道：“此地的护林军，朕会全部调走，改由神机营驻守。神机营全是忠于朕的勇士，足够保护此地的机密，明白吗？”胡八风神情一凛，连忙道：“卑职领命。另外，正义盯着胡八风道：“为了你在此地安心为朕办事，朕已经将你之家人尽数接到了京城内，赐予其房屋与田产，并赏赐了大量钱财银两。他们的安全，你不必担心。你的2个儿子也在城北私塾内入学，有朕看着，他们万无一失。”胡八风感动得一塌糊涂，当即跪地道：“多谢陛下，陛下隆恩，卑职结草衔环以报。”起来吧。正义将其唤起，道：“以召集同僚之事做得如何了？”回陛下，卑职之好友地龙属陈岩石、金靴子杨大山、听风燕子王妃都已答应前来，最多半个月便可到达京城。胡八风连忙道：“这3人最善分金定穴、侦测土壤、解除陷阱暗器，有此3人在，陛下所求之事必会万无一失。”地龙属陈岩石。正义喃喃道：“让他换个婚号吧。”胡八一神情一边，讪讪道：“是陛下。卑职回去就给他写信。”他又望了一圈天寿山，迟疑道：“陛下，不知我们第一个找哪位先帝借钱？”正义望向了天寿山最顶端，喃喃道：“想要借钱，当然是要找最有钱的人了。开国大帝郑明森啊！”胡八风离开了，去准备挖掘古墓的事宜，而正义独自一人站在天寿山顶端，开国大帝郑明森的陵寝前，淡漠地望着这座陵寝。之所以选择郑明森的陵寝，是因为他预定的3座陵寝当中，他的墓穴中拥有修真秘法的几率最高。毕竟是开国皇帝，300多年前势必和当时的修士有过交集。他的墓穴中哪怕没有修真秘法，也必有其他修真之物。除了这个考量之外，还有300多年时间过去了，他的墓穴中一些机关、暗器等大概率已经失效，更有助于挖掘。陛下，这时陈连仓悄悄地来到了正义背后。陛下，您真的要挖掘历代先帝陵寝？正义摇了摇头道：“并不是所有，而是有选择性的发掘。如今天下大乱，朕需要陵寝中的财宝以为军饷粮饷，若大于天下倾覆，他们陵寝中的财宝也保不住。再一个，正义喃喃道：修真秘法，先祖墓下势必会有修真秘法。”陈连仓迟疑道：“陛下，此举一旦传出去，陛下可否想好了如何面对朝臣与天下之人？”朝臣与天下之人，正义冷笑道：“朕问心无愧，又有何惧？再说了，陈老，难道你也不想看看先天境之后是否还有武道境界？”话音刚落，正义便感觉到了陈连仓的呼吸加速了。哈哈，陈老，只要你助我挖开历代先皇陵寝，若有修真秘法或修真之物，朕势必会与你共享。狂风袭来，吹得正义身上龙袍咧咧作响。而站在他身侧的陈连仓，一时间居然从正义身上看到了一丝顶礼膜拜的韵味。不知为何，他下意识跪倒在地，低头道：“奴婢谨遵陛下之令。”哈哈哈！正义大笑着将陈老扶了起来：“陈老这是做什么？你可是先天境强者，以后见朕可不必参拜。”
奴婢虽是先天境强者，但却更是陛下奴仆，这一身境界也是观未央公主降世而侥幸突破，自是成了陛下之功。奴婢这一生只为大禹，只为陛下。陈老言重了。正义眼神大亮，突然问道：陈老，暗影卫如今如何了？回陛下，去年至今年一共搜集了300余位5岁至7岁之间的孩童，男孩232人，女子116人，共348人，如今都在地宫内教导武艺，打熬体魄，其中优异者最少也得需要5年左右时间才能为陛下办事。朕不急。正义道：陈老，朕这里有一个新的想法，想和陈老合计合计。陛下请说。朕准备将暗影卫搬到台面上来，形成一个新的组织，不单纯的只是死士，为朕做一些见不得光的事。陈连苍奇怪道：陛下，死士本就隐秘，生活在阴暗之下，不知陛下想如何处置？正义摇头道：你也说了，死士见不得光，只能处理一些刺杀或是保护之事，能做此种事的人，朕手下不缺。朕缺的是一群位于阳光之下，却对朕有着无限忠诚，且愿意为朕、为整个大禹奉献一切的有用之人。比如说朝廷中的官员、军中武将、富甲天下的富商、饱读诗书的读书人，甚至是一些贩夫走卒、草民侠客等等。陈连苍奇怪道：不知陛下有何想法？正义喃喃道：朕想建造一个组织，暂时以黄卫军命名，全都是对朕有着超高忠诚，愿意为朕奉献一切的年轻人构成。年轻人热血冲动，但却有着极强的干劲和动力，原以为朕以及大禹安稳抛头颅洒热血，这些黄卫军到时候将会是朕最忠诚的卫士。同时朕还要组建帝党，吸收拉拢一切有着共同目标，同时又忠于朕的人进入。想入帝党者必须在朕的党徽下宣誓，愿意为朕奉献一切，而且必须要设定好帝党的纲领和条件，让进入帝党者拥有先天性的服从性和目标性，让他们终其一生都要为帝党服务。关于帝党的纲领和条件、行事准则等等，朕自会让人组建。正义所说的这一切，陈连苍只觉得虽然听懂了，但却又不是很懂，只觉得心中蒙上了一层雾气，想要破开，但却因为见识、眼光、三观的原因，怎么也看不通。不愧是陛下，他心中只能出现了这么一句话：陛下，您所说的这些老奴并不是很懂，您只需要告诉老奴该如何去做。很简单。正义眼光灼灼道：如今在地宫内培育的300余位暗影卫，除了教导他们武艺与刺杀之术外，还有请人教导四书礼仪、军法韬略、忠君思想，尤其是忠君思想。正义认真道：连日修行课程，睡觉吃饭时必须口念感谢朕之天恩，习武教场、私塾、寝室内必须有朕之画像，亦或者是代表朕之形象徽章。朕要让这300多个孩童从小就在心中刻上朕的影子，如此培育5至10年。可别小看这些很普通的习惯，等习惯一旦成为本能，那就是一辈子的枷锁。这群人便是帝党、黄卫军的第一批人员。如此5至10年之后，挑选其中优异者可入朝为官，或者科举考试，甚至可以入军为将。等待这群人成长，缓慢接触权力之后，便会成为朕手中最锋利的刀子。正义继续道：还有搜寻一些忠君、有着共同利益的年轻官员、将士加入朕的帝党，只要加入帝党，朕自会看重，赋予他们权力。年轻人热血无惧，但又有报国的热忱之心，以此残躯为国为民。他们想要报国，很简单，以誓言效忠朕便可。尤其是朕身边的大内侍卫，所有人必须宣誓入帝党，不愿宣誓者不可接近朕身边。如此慢慢发展下去，整个大禹便如同铁通一般。陈连苍倒吸了一口气，听着正义的描述，他的脑海中已经缓缓能想到10几年，不，甚至是3、5年之后的朝堂该如何热闹了。他心悦诚服，跪倒在地，衷心道：陛下一席话，老奴才知这天下之大。陛下真乃神人也，老奴领旨。待正义在大量太监侍卫的簇拥下从天寿山下来时，却发现有神色紧张焦急的锦衣卫被侍卫拦着。一看见正义，这位锦衣卫便着急喊道：陛下，陛下，卑职这里有紧急军事相传，陛下放他过来。侍卫让开，锦衣卫迅速跑了过来，双手恭敬地递上来了一封密信。陛下，韦燕探子密信，燕地大雪已经变小，韦燕王强令麾下2万龙骑兵出动，杀奔京城而来。什么？正义接过密信查看，一目十行，很快看完。原来燕的持续了1个多月的大雪有了变小的迹象，而韦燕王郑元涛更是借助这个机会，命自己麾下最强的龙骑兵出动。不过大雪还未完全融化，直接杀向了京城。他的目的很简单，就是以最快的速度冲入京城，拿下皇宫与朝廷重臣。除了龙骑兵外，还有100余位他招揽的江湖好手，其中也有数位一品境，甚至是宗师境武者。为首者便是号称北燕第一武将的程德。郑元涛，好险的手段，好强的野心，他就不怕一旦京城陷落，天下大乱吗？
守护京城的禁军经过杨逆一事之后，早已腐败不堪，这2年一直在重建。不过想让这群新兵去对付2万精锐龙骑兵，简直是痴人说梦。哪怕是让他们守城，可能都有些困难。而冀州、司州等地的秦王之兵，短时间内也无法到达京城。郑义当即翻身上马，朝着京城方向赶去。传陈洪秀、张铁山。半天后，郑义的身影出现在了白玉京第2层，而陈洪秀、张铁山也风尘仆仆地从神机营驻地赶了回来。参见陛下，参见陛下，2位爱卿免礼。郑义抬手道：“朕长话短说，韦燕动手了。2万龙骑兵正星夜赶往京城，因大雪未消，原本3日的路程，大概还需要5日到达。魏养动手了，太好了！”张铁山攥着拳头道：“哦，卑职等他们很久了，终于能打仗了！哈哈哈！老赵，胡说什么话呢？韦燕动手算什么好事？”陈洪秀白了他一眼，当即拱手道：“请陛下吩咐，我等谨遵皇命。”啊，对，陛下您请下令，老赵我这就去把韦燕往脑袋扭下来。郑义自动忽略了赵铁山的话，望向了陈洪秀。2人当中，陈洪秀熟读兵书，兵法韬略远超赵铁山。隐约中，2人居然是以陈洪秀为主。他已经被郑义视为了帝党第1批人选。朕问你，如今神机营配备的枪炮火药如何了？回陛下。陈洪秀毫不犹豫道：“如今神机营共配备红衣大炮200座，火绳枪6700把，火药无算，霹雳雷57000发，神火喷筒、毒龙神火喷筒1万余架。神机营将士训练如何？”回陛下。这次轮到赵铁山说了，神机营扩充到了3000人，都是挑选禁军中精干与民间壮士，每日粮饷是普通士兵的3倍，对陛下忠心耿耿，而且还有100余位3品境之上的武者。所有人都已经熟悉火绳枪使用方法，可连续发射3颗铁弹，射程达100余丈，威力远超普通弓箭。2枪轮换使用，可在短时间内发射6颗铁弹。红衣大炮也早已熟悉，公布新近配备的最新款红衣大炮，射程足足有800丈。说到这里的时候，赵铁山严重满是惊惧和震撼。看来红衣大炮的威力早已征服了这几人。还有霹雳雷，普通士兵能扔出15丈左右，而军中武者则能扔出50丈。听闻如此，郑义还是摇了摇头。诸多热武器中，红衣大炮的研制最令自己满意。可惜枪支的发展，因为当代技术的限制，还无法研制出碎发枪。还有更先进的雷拱之类，也无法研制出来。看来得增加工部预算，让他们尽早研制出更方便也更强的火枪。郑义道：“陈洪秀、赵铁山听令，末将听令。你2人携神机营前往虎山关狙击韦燕龙骑兵，朕会命陈万年为尔等略阵。”郑义道：“此战，朕要令韦燕龙骑兵尽数覆灭，成为炮下飞灰。任何胆敢违逆朕之旨意者，杀无赦。”诺！2人迅速离开，准备拔营事宜，前往虎山关。不多时，刘承恩突然走了进来，低声道：“陛下，太后身边的人传来消息，太后病重，如今卧床不起，太医也瞧不出什么病症。”哦，郑义眼神一亮，太后病重，还真是双喜临门啊！正永5年4月初1，韦燕郑元涛暗中集结2万龙骑兵，突袭帝都。同日，太后病重，太医院所有太医云集慈宁宫。3日后，虎山关，此关位于帝都东北侧，300余年前乃是天下第1雄关。城墙高达10丈，周围又有群山阻拦，名为虎山，中间只于一条小道，以供人马通行。传闻300余年前大禹立国之战中，曾有仙人于此地生死厮杀。一战之后，虎山关山河异变，大地崩裂，周围群山崩塌，化为一地沟壑与丘陵。而位于虎山中央的虎山关，却成为了一座孤城。300余年来，此地作为京城连接滨州、幽州等地的交通要道，也慢慢变得繁华起来。城内游人如织，商贩满城，城外亦是百姓云集，车马如潮。而今日西北处却是突然出现了大量乱民，惊慌失措地朝着虎山关跑来。骑兵，好多骑兵，快跑啊！韦燕骑兵杀到了，快关城门，快开城门，让我进去啊！踏踏，城外10里处，一队全身漆黑、全副武装的骑兵正在飞速前进。骑士铠甲整体呈玄黑色，其上还隐约纹有蟒纹。胯下战马身高足有8尺之高，皮毛呈暗红色，雄壮无比。此马便是名震天下、北地无敌的龙血马。燕王麾下亲兵，龙马骑兵。驾！2万龙骑兵在骑兵统领程德的带领下飞速狂奔。禀将军，一位游骑兵从侧面掠了过来，前方10里发现虎山关，正有百姓朝着虎山关内撤离，
虎山关关门已然关闭。哼！程德冷哼道：“此事王爷幕僚早已猜测，我等今日任务乃是威逼京城，不必管虎山关，将其留给后续步兵兵团对付。传令下去，所有骑兵绕行虎牢关，后日午时必须到达京城之下。”诺！由骑兵传令，很快整座骑兵部队阵型微微变化，化为一道斜方向箭矢，从虎山关南侧掠过，绕行虎山关。与此同时，虎山关南侧一座隐蔽丘陵上，斥候身穿黑色皮甲，迅速在茂密的丛林中穿行。丛林空地上早已出现了一队队全副武装、准备许久的兵马。这群士兵都有着年轻的面孔，明显是入伍不久的新兵。他们腰间别着腰刀，背后扛着的并不是弓箭，而是一把把长枪。古怪的是，在他们阵地前却摆放着一排排巨大的黑色巨炮。红衣大炮，200架红衣大炮已经是如今公布的所有存货了。在他们背后，则是运送红衣大炮的马车，一箱箱炮弹、火药、子弹整齐地排放在空地上。报将军！斥候迅速来到为首2人身前，敬礼道：“陈将军、赵将军，韦燕骑兵已至虎山关10里处，最多半个时辰便可途经此地。正义早已更改了神机营的训练方式，都是以前式现代训练方式训练。最简单的军姿、负重跑、越野跑等，尤其是军令，也做了稍许修改。此法可简略军中规矩，上令下达，十分方便。不仅如此，正义还特意命令宫中上衣间按照前世的军装进行改良，最简单的裤子、上衣等等，以供军中所用。颜色选择黑绿2色，在野外最不容易被发现。这种款式的衣物不但得到了神机营上下士兵的欢迎，就连其他兵种、京城内的达官贵人也十分喜欢，争相模仿。哈哈，果然不出陛下所料。赵铁山大笑道：“韦燕骑兵以闪电战，对，陛下说的闪电战，以骑兵突袭京城，对于后方的城池能绕则绕，这里山路宽广，最适合骑兵行军，刚好是我们的机会啊。”一旁的陈红袖则是问道：“可查清韦燕出动了多少骑兵？其背后有无其他部队？”回将军，韦燕骑兵约有2万余人。斥候答道：“其背后确实有韦燕其他部队，但是距离极远，刚出燕山关呢。看来我等此次对付的只有这伙骑兵了。”陈红袖道：“继续侦查，随时掌握韦燕骑兵动态。”另一处隐秘山林中，陈万年正听着手下的回报，点头道：“本将军知晓了，你去继续侦查。”诺。斥候离开，陈万年背后的副官突然道：“将军，此战我们真的能赢吗？韦燕骑兵可是有2万余人啊，我们最应该做的不应该是待在京城守城吗？怎么跑到野外来了？”另一个游击也是附和道：“是啊，将军，如今禁军人数虽然有3万余人，但大都是只训练过几个月的新兵，骑兵也只有5000余人，怎么可能抗衡韦燕的龙骑兵？”陈万年摇头道：“你等不懂，陛下手中有霹雳雷，传闻此乃仙家宝物，任何兵马在霹雳雷轰炸下都会被炸为齑粉。”说到这里时，陈万年眼中满是惊恐和震撼。1年多之前，正是他带领着当时只有100余人的神机营，以热气球加霹雳雷突袭了御剑山庄。整个御剑山庄3000余位武者呀，一晚上便全军覆没，就连御剑山庄大半个山庄都被炸成了平地。那一战之后，陈万年已经深深知晓了霹雳雷的恐怖之处。可惜后来他被调离了神机营，成为了权力更大的禁军统领。但是对于神机营的强大之处还是心有余悸。尤其是这次出征时，他看到神机营背后单纯的辎重队都有500余人，更有500余架马车运输物资时，就知道神机营中又掌握了比霹雳雷更恐怖的武器。霹雳雷，仙家宝物，怎么可能？陈万年摇摇头道：“等下，尔等就知道了。记住看好骑兵马匹，万万不可令其受惊。”手下副官虽然疑惑，但还是齐声道。时间过得很快，不多时众人就感觉到脚下大地一片震动。有斥候爬到树上，朝着东北侧遥望，很快便喊道：“韦燕骑兵来了！”很快，诸多士兵目力远及之处，一队队身穿玄甲的骑兵出现，一张张韦燕军旗在风中猎猎作响。为首者正是被誉为燕地第一统帅、宗师境强者程德。来了！陈万年一眼就认出了韦燕骑兵的模样，立刻道：“传令下去，所有人隐蔽，没有我的命令，任何人不得出声。”诺。命令传达，陈万年手下禁军立刻后退，隐藏在了山林之中。轰隆隆，轰隆隆，不多时，大地震动开始变得明显起来。一队队韦燕龙骑兵从他们山下大地通过，烟尘漫天，大地震动。也许是为了争夺时间，也许是自恃骑兵兵强马壮，程德只是派遣了一小队斥候对着前方进行侦查。那些斥候并未发现隐藏在2侧山峰内的陈万年等人，一队队的通过他们的埋伏之地。
禁军中有不少新兵，听着地面的震动，满心恐惧。有人悄悄抬出脑袋望去，却见一队队龙骑兵如海浪一般，不断地朝着前方涌动。这些骑兵面容肃穆，眼中战意滔天，一看便是身经百战之人。不少人见此军容，心中更惧。这么强大的兵马，他们这群训练了不过几个月的新兵，真的能战胜吗？足足一炷香之后，2万余尾雁骑兵终于是从他们身下完全经过，留下了一地烟尘。不少人长舒一口气，眼中满是劫后余生的光芒。都走光了吗？我们现在怎么办？将军还要等吗？继续等。陈万年直起了身子，朝着尾雁骑兵离去的方向望去。以他的目力，只能看见一条黑龙朝着远处席卷。就在这时，远处一道沉闷而又爆裂的轰鸣声猛地在他耳边炸响。轰！随后接连不断的炸响猛然从远处传来。轰轰轰轰！原本正在狂奔的尾雁龙骑兵阵型猛地一阵慌乱，尤其是位于最前方的骑兵，有不少人下意识的猛地一拉龙马缰绳，使得龙马高高跃起。下一刻，轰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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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轰！整齐的尾雁龙骑兵阵型中，当即升腾起了上百座巨大的爆炸和轰鸣。一队队尾雁龙骑兵连人带马被炸得飞起，鲜血内脏、残肢断骸更是被炸得四处飞舞。淅沥沥，无数龙马乃是第一次听到这么炸裂的响声，齐齐受惊。淅沥沥，嘶鸣之下猛地抬起身来，将身上的骑兵掀翻在地，随即漫无目的的四处乱窜。尾雁骑兵原本整齐的骑兵阵型当即变得无比慌乱，有的骑兵漫无目的的狂奔着，有的则是躺在地上大声的呼喊着。第一批红衣大炮轰出的炮弹只有200颗，造成的杀伤力并不强，死伤可能也只有700-800人。但是这种闻所未闻、见所未见的作战方式却还是他们第一次见到。尤其是胯下的龙马，更是第一次听到这么狂暴的爆炸声，以及不断在他们身前炸响的炮弹。无数只龙马受惊之下，更是让整个阵型躁动起来。稳住队形，快稳住队形！第7队，杀马，制止住他们！承德不愧是身经百战的将军，此种环境之下，也让他迅速找到了应对方式。那便是杀掉已经受惊的战马，稳定住阵型，还有一战之力。但是迎接他的又是第2轮红衣大炮的轰炸。轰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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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轰！相同的爆炸声再次从他们耳边和身前炸响。第一次轰炸也有着校对位置的作用，而第2次轰炸则已经找准了准头，200颗炮弹稳稳地落在了尾雁龙骑兵阵营正中，被炸得4分5裂，中心开。又是一大批残肢断骸混杂着鲜血四散飞舞。这下子身经百战的尾雁龙骑兵终于是支撑不住了。他们可以接受与敌人生死厮杀，也能接受与受备于己的一族拼命，但是绝对忍受不了这种见不到敌人却被莫名炸死的环境。古代军队大部分死伤在到达30%的时候就会崩溃，而今日尾雁龙骑兵所面对的环境比之更加恶劣。天雷，是天雷！雷公发怒了，快撤，快撤呀！我的腿，我的腿呀！快拉我出来啊！整个尾雁龙骑兵阵型终于是乱了起来。这种乱象，哪怕是承德以及他身边的亲兵亲自出手，也无法镇压下来。轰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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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轰！一弹指间，第3轮炮弹再次落了下来，又是数百个尾雁龙骑兵被炸死。这下子，整个尾雁龙骑兵终于是崩溃了。无数战马在接连轰炸中四散奔逃，而位于阵型最后方的龙骑兵们更是转身就跑，心惊胆战之下撤离了战场。整个大地上一片狼藉。正当他们以为逃出升天的时候，两侧山峰上突然传来了一阵冷喝声。射！嗖嗖嗖嗖！下一刻，漫天箭雨从天而降，又是将无数狼狈逃窜的龙骑兵给射翻在地。3波箭雨之后，陈万年一马当先，从山坡上冲了下来。杀！杀！杀！无数禁军高呼着口号杀了出来。他们神情兴奋，战意滔天，之前的轰炸声早已令他们心神大振。仙家宝物，陛下，有仙人护佑，此战必胜。冲入敌群后，早已被吓破胆的尾雁龙骑兵根本不敢恋战，稍加抵抗后边仓皇逃命，而陈万年等人也是紧追不舍。将者不杀，将者不杀，将者不杀！